好你个大耳贼，鼠目寸光的家伙！我呸！你不仁，那就休要怪我不义。眼前这个人叫虾仁，作为一个穿越者，当然知道将来会是魏蜀吴三分天下。于是经过一番深思熟虑，虾仁决定去投奔刘备，原因就是今日奏乐，今日舞。正所谓领先一步是才能，领先三步是疯子。有着现代思想的虾仁，很多想法都跟刘备相悖。两人经常会争得面红耳赤，火爆脾气的张飞看不过去，趁着一次酒醉，给了虾仁几个大逼斗。结果虾仁告到刘备那边，刘备这厮竟然还偏袒张飞。还好这些农作物种子之类的东西没有交给刘备，不然老子可真是亏大发了。某乃曹公帐前大将曹洪是也，你是何人？求见我家主公是为何事？在下虾仁，还请曹洪将军去通报曹公一声，就说我能解决他当下的困扰，他一定会见我的。此刻曹操刺杀董卓不成，逃回陈留县，正在招兵买马，准备召集各路诸侯前去讨伐董卓。在下虾仁见过曹公。听子莲说，先生自称能解决我目前的困扰。既然如此，那先生不妨先说说我目前的困扰是什么？以后能不能在曹营混下去，成败在此一举。困扰曹公的想必是军资之事吧？你是如何得知的？老曹啊，老曹，你这不是废话吗？起兵造反这种事，当然是需要大量的启动资金了。那不知先生有何妙计，可助我解决眼下的困扰？此事说来倒也简单，曹公只需成立一队考古人马，并设考古校尉一职。考古校尉？校尉一职曹某是知道的，但考古校尉却从未听闻。敢问先生，考古校尉的职责是什么？为何能解决我军军资短缺？曹公务要疑虑，且听我细细讲来。当年文景两位先帝休养生息，百姓安居乐业，国泰兴安，经济繁荣，以至于厚葬之风盛行。那这地底下嘛，埋的可都是金银珠宝。曹公只需派出考古校尉去将那些钱财取来，莫说万人大军，就算组建起10万人大军，也不是难事。什么狗屁考古校尉，这他妈不就是盗墓贼吗？此等大逆不道的行径，你怎敢提起？来人，将此贼赶出军营！先生，盗墓之事不仅为世人所不齿，朝廷更是以重刑处置盗墓者。先生提出如此胆大包天的计策，难道就不怕我砍了你的脑袋吗？不怕。为何不怕？成大事者当不拘小节，曹公求贤若渴，又怎么会因为在下献计而砍了在下的脑袋？子莲，末将领命。打死你个龟孙儿！你想干什么？匹夫，我是说将这位先生带下去，在你军中安置下来。卧槽，跟着老曹混，以后我就是人妻瞎了。刺激！主公，此等鼠辈为何要留在军中？袁绍，你不要小看他，此人谈吐不凡，倒像是有才之人。我军中正好缺少这样的人才。况且他的计谋虽然大胆，但却并非不可行。主公，你莫非真的决意派人去盗墓？错，不是盗墓，是考古。此事交给你们2人去办，切勿泄露出去。你暂且先在这里住下，从今往后你就负责看管粮草物资。看守物资好啊，里面个个都是人才，讲话又好听，又不用上前线打仗。某还以为是什么大菜，原来就是一个盗墓贼。虾仁可不管曹洪怎么想，因为在他看来，只要曹老板答应把他留下来，那从今往后曹老板的这张床他睡定了。吃饭、睡觉、打刘备。很好，这就是我以后的人生3大要事。见过先生。你是何人？回先生的话，某教典韦，子莲将军将我调来，听从先生的调遣。哦，这样啊。你叫什么？某教典韦。典韦，你可是曾经为朋友报仇，在闹市中杀死刘勇的陈留己无人典韦。怎么了，先生？你认识某？卧槽，曹洪随便给老子安排的打工仔，竟然就是大名鼎鼎的典韦。典韦何许人也？一吕二赵三典韦，他武力卓越，仅在吕布、赵云之下。有了这么一个大块头当保镖，在这三国乱世之中，老子岂不是可以横着走？典韦兄弟，你的事迹我早有耳闻，可以说是真男人。我跟典韦兄弟一见如故，不如咱们今天就拜个把子吧。先生，这个咱们是不是发展的太快了？快吗？一点都不快。可是先生，你我见面还不到一盏茶的功夫。那不如这样，你我比试一番，我若是赢了，你就认我当大哥，如何？怎么个比试法？我嘛也不欺负你，咱们就比谁力气大。行，那就按先生说的来。小样，看我不轻松拿捏你。典韦兄弟，你这力气不行，还是得练啊。先生，这算什么比试？力气就算再大，如何能把自己给搬起来？
谁说不行的？今天我就刀割屁股，给你开开眼。说完，虾仁便从旁边找来一支枪杆和一根绳子，又准备了一块比自身重20斤左右的石头。典韦看得一头雾水，不明白虾仁要干什么。这怎么可能？你这是取巧，咱们说好的比试力量，你这跟力量压根就不搭边。怎么不搭边了？难道你没听过知识就是力量吗？典韦兄弟，这下看来是你输了。从今以后，你就认我做大哥吧。只要你跟着我，我不会亏待你的。虽然在典韦看来，虾仁是在耍诈，但典韦的性子直，输了就是输了。尽管心中有10000个不乐意，他也只得捏着鼻子认下来。您就是虾仁先生吧？不错，你是何人？回先生的话，我是曹公的亲兵。今日曹公外出打猎，收获一头野鹿，特命我给先生送过来。哦，看来曹老板这是采纳了我的建议，请转告曹公，虾某多谢他的美意。典韦，去将这头野鹿洗干净，晚上大哥请你吃正宗的淄博烧烤。这是什么东西？为什么这么香？太好吃了！这是某出生以来吃过最好吃的食物。虾仁刚才拿出来的粉末，便是穿越时一并带来的辣椒粉、孜然粉等调料。面对虾仁用后世的调味料精心制作出来的烤肉，很快典韦就将面前的鹿肉消灭得一干二净。这个，先生，你看能不能再给我点？给你没问题，但你打赌输给了我，甚至不愿意叫我一声大哥。从今往后，某人认先生为大哥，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大哥，二弟，早知道一顿烧烤就能把典韦诓骗到手，我还跟他比是个鸡毛啊！二弟，你喜欢喝酒吗？当然喜欢，这要是有美酒相配，那是最合适不过了。大哥，这是何物？此物名为虾岛啤酒，喝了之后可以勇闯天涯。典韦接过啤酒，学着虾仁有模有样的喝了起来。美味，某还没有喝过这么好喝的酒。那是当然了，当世所有的酒都无法跟我的虾岛所媲美。要不是念在你是我二弟，我是不会拿出来的。大哥对弟当真是好，想到自己先前还不领情，真是该死。某先自罚3杯。事情办得怎么样了？回孟德兄，考古队异常顺利，我们共挖了3个诸侯墓，金银珠宝足足有上百车。孟德兄，有了这些钱财，咱们就能再招募一支大军。不错，眼下我手中不过5000人马，有了这笔军资，起码能再扩大1倍。到时候讨伐董卓，咱们也有更大的胜算。子廉，你去把这些钱财换成粮草兵甲，切记低调行事，不可声张。遵命。对了，那个虾仁最近几日如何？我安排让他看守粮草物资，他也没什么怨言，最近几日也没什么动静。如今看来，这虾仁虽然大胆，但提出的计谋却也是可行的。先前咱们对他的态度有点恶劣了。不错，孟德兄，依我看，咱们应该重重赏他。不急，先用着再说。不知先生在营中住的可还习惯？习惯，当然习惯。不知将军今日唤属下前来有何要事？先生果然聪慧，什么事都瞒不住你。事情是这样的，前几日先生不是向曹公献计，让他成立考古校尉来着吗？不错，莫非曹公已经成功了？诚如先生所言，曹公获得大量钱财，并交由我处理，负责购买粮草、兵甲之类的物资。但这笔钱财数目不小，调度起来甚是麻烦。我手底下都是粗人，这几日账目弄得已是混乱不堪，所以想请先生助我一臂之力。哦，算账是吧？我还以为是什么难事，区区小事何足挂齿。先生果真大才，还请先生教我。法子嘛，我倒是有，可以一劳永逸解决账目的难题。这种老式的记账法太复杂混乱，不利于统计。咱们可以把账目分为2册，一册用来录物资的消耗，一册用来记录物资的入库。日后对账的时候，只需减去消耗物资的数目，就可以得出剩余物资的数目。曹洪负责物资粮草的调度，在这方面多少有些经验，所以一下就看出来虾仁这种记账法的妙处所在。除此之外，将军可以用阿拉新的数字符号来进行记账。新的数字符号，那是什么？原本主已联络各镇人马，将于酸枣会盟，共商讨伐董卓之事。时日也已不早，我军当速启程。尔等可有意见？吾等并无意见。很好。子廉，我军如今后勤物资情况如何？此言一出，众人面色都有些同情，因为曹洪是一位十足的莽夫，管理的账目漏洞百出。每次曹操询问起后勤物资情况时，曹洪都免不了一顿训斥。回禀主公，
按照我军共有12000人，500匹战马的数目而言，剩余粮草15万担，足够1年所用。另外剩余5000万钱财，可供主公调用。自某陈留起兵，散尽家财，招募人马也不过5000，但现在却轻松拉起1万多人的队伍，以及500匹战马，粮草充足不说，还有余钱。这一切都多亏了考古队。子廉将军，你今日账目怎么算得这么清楚？主公，实不相瞒，这一切也是亏了虾仁先生。此话怎讲？前几日主公不是获得大批军资吗？你也知道，末将不擅长这些东西，为此头疼不已。于是末将就去找了虾先生。曹洪把自己向虾仁求助的事情一五一十的说了出来。当听到新的记账法和数字符号后，曹操心头一动。子廉，把账目拿来我看看。不错，这法子倒也简便省事。由此可见，这虾仁却是个人才，可以重用。只不过我对此人还没有彻底放下心来。主公是否多虑了？也是，那我今晚便去跟他见上一见。好了，尔等去准备一下，明日一早拔营，前往酸枣与袁本初等人会合。什么人？瞎了你的狗眼！这是曹公，哪里来的毛贼，还敢冒充曹公？我你妈！好生无礼！袁让，我就是曹操，不知这位壮士如何称呼？说出无名，吓汝一跳。我乃典韦是也。那还请典壮士告诉虾先生一声，就说我曹孟德前来拜见。主公，这厮不过一名小卒，如此蛮横无理，你怎么对他还这么客气？袁让，此人相貌魁梧，气势彪悍，一看就不是普通人，我爱死他了。曹公，这是我的结拜兄弟典韦。进入营帐后，曹操下意识地将目光看向典韦，而虾仁的话意思也很明确，典韦是我的人，曹老板你就别打他的主意了。先生，你误会我了，曹某岂会夺人所爱？要不是穿越来的我，差点就信了。夺人所爱，那不是老曹你的专利吗？先生前些日子献计，让我成立考古校尉，又帮助子廉将军理清军中账目，可谓是劳苦功高。曹公客气了，执军之路，忠君之事，属下既效力于曹公，自当居功尽瘁，死而后已。好一个居功尽瘁，死而后已。二人一番商业互吹之后，曹操朝夏侯惇使了个眼色，示意他先去帐外等候。虾仁见状，也让典韦离去。先生，明日我们即将开拔，前去与各路人马会合，讨伐董贼。但不知为何，曹某总觉得心神不宁，因此特来请教先生。敢问曹公为何要去讨伐董贼？当然是铲除奸雄，匡扶汉室。曹公有如此大志，着实让属下佩服。但可惜的是，此去讨伐董卓，结局不会那么乐观。先生此言何意？此番酸枣会盟，除去曹公外，另有17路人马。但这17路人马的首领虽然都自称是汉臣，但实则与诸侯无异。他们彼此间勾心斗角，貌合神离。除曹公以外，更多的人都是心怀鬼胎，想让别人出头，自己捡便宜。如此一来，就算联军兵强马壮，又怎么可能击败董贼？先生这番话确实有些道理，但毕竟还没跟董卓交手。先生怎么就如此肯定联军无法击败董卓？还有，先生怎么会知道酸枣会盟会有多少路人马？曹公若是不信，咱们静观其变就是。也好，那咱们换个话题。不知先生对于天下大事又有何看法？天下分久必合，合久必分，先有黄巾肆虐，接着又有群雄割据。如此看来，大汉气数将尽。只不过嘛，天下群雄虽多，但能一统天下、横扫寰宇的，唯有一人。那人是谁？远在天边，近在眼前。说到这里，曹操心头猛地一跳，他万没有想到自己在下人心中地位如此之高。曹公胸怀大志，富有良谋，又唯才是举，知人善任，绝对称得上英雄，所以虾某才来投奔曹公，略尽绵薄之力。过誉了，先生如此大才，区区看管粮草物资一职，实在是委屈先生了。不如先生出任我军行军司马如何？别了吧，我在这待的挺好的。开什么玩笑，老曹啊！别看你现在手底下只有几个大将，但等日后发展起来后，内部各方势力错综复杂，派系林立，一个不小心，老子就很有可能粉身碎骨。还不如当个看管粮草的小官，给你老曹出主意，打打刘备。等你做大做强之后，我就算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好好享受荣华富贵不香啊！此人虽胆大包天，言行举止跳脱，但却虚怀若谷，处处为我考虑。如此看来，并非是董卓派来的人。也罢，且看此番征讨董卓是否如他所预料的那般。若是真让他说中了，再好好赏赐他便是。
今日就是18路诸侯会盟的日子，曹操率领人马早早就踏上了前往酸枣的道路，当然也带上了虾仁。大哥，曹公要给你当官，你为什么不同意？为什么要当官？我这样不是挺好的吗？男子汉自当在沙场上奋力厮杀，建功立业当大哥，岂能一辈子当马仔？哟，你这憨憨用词学的倒挺快。也是，要是没有我的出现，估计这会你已经担任曹操的贴身护卫了，也不会像眼下只是担任一名后勤小兵。二弟，你想立功吗？那是当然。好，既然你是我二弟，我就送你一桩天大的功劳。大哥，你说的是真的吗？经过几日的路途，曹军终于抵达了酸枣。将军队安顿好后，曹操便带领亲信前去拜访袁绍等人。虾仁闲着无事，便带着典韦在军营中溜达起来。当日先生不告而别，被心中甚是不舍，还派人去找过先生，没想到会在此地遇到先生。二弟，咱们走。你这厮，我大哥跟你说话呢，你怎么这么无礼？难道你还想再尝尝皮肉之苦？敢对我大哥动手，找死！这厮好大的力气！再敢伤我大哥，休怪我手中兵器不长眼。干得漂亮，我二弟天下无敌。贼子，安敢伤我三弟，拿命来！住手！你们是何人？为何要在军营中厮斗？本初，这2位都是我的属下。先生，这是怎么回事？回禀曹公，我与这3人原本就有间隙，今日在营中遇见，他们更是出言不逊，因此才会大打出手。原来如此，此事既然是孟德兄占理，那就理应处置这3人。来人，把他们抓起来。盟主且慢。盟主，这位是刘备刘玄德，他是我的同门师兄，另2位是他的结义兄弟。这孟德兄，你看。孟德兄，想必这其中定然是有什么误会，能否给我一个薄面？我定当亲自设宴，向曹公和这位先生以表歉意。先生，此时不宜深究此事。不过你放心，我定当让公孙太守和刘玄德给你个说法。既然公孙太守出面，在下又岂会咄咄逼人？二弟，咱们走。见过曹公，我家主公命我前来请您跟虾先生前去赴宴。先生为何一直盯着他看？莫非他有什么特殊的癖好？如此看来，我以后得离他远一点。敢问阁下尊姓大名？先生客气了，在下赵云，字子龙，乃是公孙太守手下白马一从的一员小将罢了。卧槽，常山赵子龙。不对，赵云此时应该还在河北，尚未投奔公孙瓒，怎么会在这里遇到？先生，有什么不对吗？哦，没有，主公，走，咱们去赴宴。玄德，瞧曹孟德对那虾仁的态度，甚是看重。等下他们过来，你可要好好向他赔礼道歉，将此事接过去。兄长好意，玄德自然清楚。虾仁那个混账，早知道俺当初就一矛捅死他。三弟住口！等下见了曹公和虾仁，万不可再这般无礼，不然你就给我回去。在刘备心中，虾仁其实算得上人才，只是可惜虾仁跟张飞不太对付。在虾仁跟张飞之间，刘备最终还是选择了自己的结义兄弟。孟德兄，虽说玄德跟你的属下虾仁先前有些不愉快，但俗话说得好，冤家宜解不宜结，还望咱们2家能够冰释前嫌。不归，此事与我曹某无关，主要还是得看先生的意思。那先生的意思呢？既然公孙太守出面说情，那此事就此作罢。不过在下有一个要求，还望公孙太守能够答应我。只要咱们2家能够和好如初，有何要求，先生尽管提。久闻公孙太守身边的白马一从，个个都是精锐，战无不胜，攻无不克，在下斗胆，想问太守，要一人作为随从，不知太守可否割爱？我原本以为这厮要么会让刘备3人赔礼道歉，要么会要些钱财作为赔偿，没想到他只是要1员兵士，区区小事，何足挂齿。先生尽管去挑，看中谁了只管说一声便是。是你让我挑的，那我就不客气了。刚才公孙太守派去的赵子龙，我觉得他就挺不错的，不如公孙太守将他送给我如何？没问题，子龙，从今日起，你便跟随在这位先生身后，听从他的吩咐。属下遵命。为何我总感觉失去了一些什么？这次赴宴，虾仁本就是为了赵云而来，在一番商业互捧后，虾仁便找了个借口，领着赵云回去了。不过是收下1员小将，先生为何如此兴奋？老曹啊，老曹，这就是你鼠目寸光了。可惜赵云已经被我成功拿下，不然日后他在长坂坡7进7出，捅得你就难受了。曹公，你觉得我二弟典韦如何？先生的义弟威猛异常，以曹某看，就算袁让、妙才等将军都不如他，堪称当世一流豪杰。实不相瞒，这位赵子龙的水平丝毫不在我二弟之下。
子龙兄弟，其实今日之事是公孙太守的不幸，却是你的大幸。先生何出此言？很简单，公孙瓒有眼无珠，竟然没有重用子龙兄弟。你继续在他手下效力，也不过是白白浪费时光。我跟公孙瓒不同，一眼就能看出子龙兄弟你是有能力之人。只要你愿意真心追随于我，咱们可以共同携手，共创一番事业。不得不说，虾仁的这番话语还是颇具感染力的。自从赵云投奔公孙瓒后，一直郁郁不得志，却没想到虾仁竟会如此看重他。承蒙先生不弃，赵云愿意从今往后追随先生，刀山火海在所不辞。哦，可以进行下一步了。子龙不必客气，你若不嫌弃，从今日起咱们就结拜为兄弟，你看如何？一切皆听先生的。你个憨憨，别吃了，快去焚香。什么情况？大哥怎么见人就结拜？皇天在上，今日我虾仁，我典韦，我赵云，结为异姓兄弟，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只愿同年同月同日死。皇天厚土，实践此心，背义忘恩，天人共戮。大哥、二哥、大哥、三弟、二弟、三弟、三哥、大弟。大耳贼啊，大耳贼！你有关羽张飞，我也有典韦赵云，咱们走着瞧。随着18路诸侯全部到齐，联军便浩浩荡荡地向洛阳出发。跟历史一样，江东猛虎孙坚为先锋，一路攻城拔寨，打到泗水关门下。奈何袁术起了点小心思，故意不发粮草，以至于孙坚大败。华雄兵强马壮，武艺高超，先前大败鲍中将军，如今连文台将军也不是他的对手，不知诸位可有对策？孙坚之所以败在华雄手里，就是因为袁术不发粮草。这种情况下，他们除非是傻子，才会主动请战。不错，果然如先生所料，这些人彼此之间勾心斗角，暗怀鬼胎，根本就不是诚心匡扶汉室。报，本盟主华雄率领西凉大军在营前叫骂。哼，好一个华雄，真是不知死活！难道是当我联军无人不成？谁敢前去迎战华雄？我叫愿望拿下华雄故土。那吾等就静候于是将军凯旋。报，本盟主预设不过3个回合就被华雄斩于马下。没想到这个华雄这么厉害。曹公，现在还早呢，待会还有更厉害的。如虾仁所说，紧跟着无双上将潘凤请战，不出意外也是被华雄斩杀。区一个华雄就这么难对付，若是吕布到来，那该如何是好？可惜了，我手下大将颜良、文丑不在，不然哪里轮得华雄嚣张？先生，你此话何意？哼，可惜了，我手下大将颜良、文丑不在，不然哪里轮得华雄嚣张？乐弟，此刻正是你主动请缨斩杀华雄，一战成名之时。好，启禀盟主，我二弟典韦有万夫不当之勇，斩杀华雄不在话下。没想到把大耳贼关羽温酒斩华雄，你这辈子恐怕是见不到了。原来是孟德兄帐下，你二弟现居何职？他目前在我手下，负责看守粮草物资。那华雄可是西凉猛将，你二弟不过是一名小小的杂兵，怎么敢主动请战？英雄不问出处，我二弟天下无敌，如若不胜，请斩我项上头颅。既然我家先生这么有把握，不妨就让他二弟试上一试。二弟，只要你今日斩了那华雄，那就是天大的功劳，这可是名扬天下的好机会。大哥放心，我不会让你失望的。来人，斟上一杯热酒，给典韦壮士送行。曹公勿急，等我斩了华雄，再回来饮酒。先生，你就那么有把握，你二弟能够拿下华雄？曹公尽管把心放在肚子里去，绝对不会出岔劈的。来将报上姓名，说出无名，吓入一跳。我乃……那就别说了。回禀盟主，在下幸不辱命。一众诸侯看向典韦的目光充满了诧异。华雄威名在外，连斩联军2员大将，结果这么快就被典韦斩杀。典韦壮士辛苦了，来，此酒上温。多谢曹公的好意。先生可真是有一个好二弟，今日这温酒斩华雄，也不失为一桩美谈。曹公严重了，严重了！典韦斩杀华雄之后，大出风头，就连虾仁也是名气大增。一众诸侯纷纷上前示好，目的就是想拉拢虾仁，从而让典韦为他们所用。曹操见状，立刻挡在虾仁身前，生怕虾仁被他们诱骗走。华雄死后，联军打扫完战场，便继续向西进军。董卓很快得到消息，随后便调动大军20万，亲自镇守虎牢关。老曹，咱们可别做出头鸟，这家伙不好对付，咱们先往后退。
吾乃吕奉先，尔等谁敢上前迎战？吕布小儿休得猖狂，我方愿前来会会你。斩杀方越后，吕布趁此机会带领西凉军便冲杀过来。只见吕布在战场左突右冲，所到之处无一合之敌，联军当即溃败，一路朝后方撤去。不愧是人中吕布，马中赤兔，方天画戟，专宠义父。这吕布是真猛啊！没想到吕布这厮竟如此威猛。刚才若不是先生提醒，只怕此刻我曹某早已身首异处。曹公勿虑，吕布虽然威猛，但却并非是无敌。我有一计可破吕布。先生，典韦壮士虽然厉害，但只怕也无法击败吕布。不错，但再加上我三弟子龙呢？跟公孙瓒喝酒不过是前几天的事，先生怎么又多了一个结义兄弟？只不过子龙壮士看着相貌清秀，甚至带着一丝儒雅之气。先生，吕布之威猛，不是人多就能赢的。曹公放心，赵子龙之勇不在我二弟典韦之下，他俩人并肩对阵吕布，绝必是手到擒来之势。到时候吕布一败，曹公可趁机掩杀，如此曹公可得破董手功，必定名传天下。尽管虾仁这么说，但曹操还是有些半信半疑，只是眼下也没有别的法子。那就依先生所言，我去知会袁绍，令典韦和赵云出战。吾儿奉先天下无敌，这些联军在你面前真是土鸡瓦狗，不堪一击。义父过誉了，孩儿还是仰仗义父威名罢了。奉先，义父不会亏待于你，此战之后重重有赏。谢义父。丞相，大事不好，那联军又再度杀了过来。哼，慌什么？这些手下败将还敢回来，当真是活得不耐烦了。义父，孩儿去便来。尔等手下败将上次侥幸逃脱，眼下竟还前来送死。曹公，你按我说的做，先刺激刺激他。好，吕布，你这三姓家奴，休得猖狂！你狗叫什么？拿命来战！先生，曹公莫慌，二弟交给你了。大哥放心。好家伙，倒有几分武力。俺大哥说俺天下无敌，看招！我操！我操！二人在原地战至一团，彼此你来我往，谁也没想到虾仁的结拜兄弟典韦竟然能跟吕布抗衡。二弟虽然勇武，但他精于步战，并不擅长马背厮杀。子龙，是你登场的时候了。小弟遵命。这是谁的部下，竟然如此勇猛？好像是孟德兄帐下虾仁先生的两位结拜兄弟，一个叫典韦，另一位叫赵云，三姓家奴，看招！三弟小心，这三姓家奴的确是厉害。二哥勿忧，再吃我一枪。这个大块头已经足够难缠，此时又来一个，我恐怕不是对手。难道要撤？典韦跟赵云二人一左一右，分别朝吕布攻杀，战局瞬间扭转。场下的联军众人早已经看的是目瞪口呆。要是将这两人从先生身边要过来，岂不是？不必，典韦和赵云都是先生的结拜兄弟，只要我留住先生，典韦和赵云仍可为我所用。没想到这赵子龙如此厉害，我竟把他送给别人，真他妈血亏！三姓家奴休走！曹公快下令出击！此时正是乘胜追击，拿下虎牢关之时。杀！吾乃石家庄赵子龙示意，三姓家奴休走。快进城，关上城门。兄弟们，建功立业的时候到了，随我杀入关内。奉先无儿，你这谁能把你伤成这样？义父，孩儿无能，败给了那些反贼。如今反贼的大军已经趁势杀入关内。此话一出，堂内众人一片哗然。勇冠三军的吕布，此刻竟然败了。你这废物，枉费我对你这般信任。丞相息怒，想必是反贼狡猾多端，奉先将军一时不察，这才战败。眼下咱们不是计较的时候，反贼大军既已攻入城中，咱们还是要早做打算。那依你所见，眼下该如何是好？丞相，袁绍人马并不多，咱们关内人马也有10万之数，就算正面对上，也未尝不是对手。话虽如此，但连奉先都败于反贼之手，此时交战恐有不妥。依我看，咱们还是撤吧。丞相不可，虎牢关可是洛阳的门户，兵家必争之地，一旦拱手相让，联军就可以长驱直入，直攻洛阳。我意已决，尔等无需多言。丞相。随着董卓仓皇出逃，联军不费吹灰之力，轻松拿下虎牢关。当夜袁绍便命人设下酒宴，庆祝今日之大胜。猛的，你部今日击退西凉军，拿下虎牢关，可谓是大功一件。来，我敬你一杯。盟主客气。其实今日之胜完全归功于虾仁先生。虾仁先生，
大哥，最近天天打仗，吃的都是干巴巴的军粮，嘴巴都淡出鸟来了。这也是在这的最后一餐了，咱们得多吃点。来，子龙，谢大哥。哦，曹公太客气了，这一战是我军上下齐心协力，又有我二弟典韦三弟子龙击退吕布，方才有此大胜。哦，对，今日之大胜，典韦和子龙两位壮士功不可没。来，我敬两位壮士一杯。哼，有什么好神机的？若是换了我跟二哥，照样也能做到。三弟不可胡言，得亏没想到这位叫赵子龙的壮士竟如此勇猛。酒足饭饱之后，曹操带人回到营帐，他将左右都平退，唯独只留下了虾仁。先生真乃我曹某的福星，今日若不是你，也不会这般轻松拿下虎牢关。盟主刚刚赏赐不少钱财，等下我派人给你送去，你好分给你的两位兄弟。多谢曹公。先生不喜欢做官，看起来对钱财也很不在乎，真不知道先生喜欢什么。完了，老曹的疑心病犯了，这也难怪，不追名逐利，压根就不像正常人。实不相瞒，曹公，属下喜欢女人。这个好说，回头我赏赐你几名女人便是。曹公误会了，在下喜欢的是美人。美人？那先生，什么样的女人在你眼中能够算得美人？这个嘛，王允王司徒府中的一女貂蝉，蔡中郎织女文姬都是可以的。没想到先生在看女人方面的眼光，竟然跟曹某相差无几。这二人当真算得上角色，只是他们二人此刻都在洛阳城中，等拿下洛阳后，说不定先生还有机会。那我就借曹公的吉言了。对了，曹公，你觉我二弟典韦怎么样？典韦壮士勇猛无比，实乃不可多得的虎将。曹公说的一点也不错，让他跟在我身边，只会委屈他的一身本领。曹公若不嫌弃，我想让他追随在曹公身边。我正愁不好意思开口，没想到你自己却送上门来了。不嫌弃，不嫌弃，我怎么会嫌弃典韦壮士呢？既然如此，那我就任命他为校尉，担任我的亲兵队长。先生，你看如何？如此甚好，贾某替二弟谢过曹公。先生太客气了。先生今日立下如此大功，我也不能厚此薄彼。不如这样，先生就担任运粮官，另外我再给先生500精兵，交由先生的三弟子龙率领，如何？我操，运粮官啊，这可是曹营中最危险的职业，随时都可能被老曹砍头记起呀！拿下虎牢关之后，联军便一鼓作气，重整兵马，直扑洛阳城而去。只可惜董卓在李儒的建议下，裹挟着天子和文武百官，还有城中的百姓朝长安撤去。临走之前，他更是一把大火，将有着古老历史的洛阳城付之一炬。大哥，咱们怎么不去灭火？这么大的火，灭个鸡毛啊！三弟，你跟我来，我带你去找好东西。穿过一片废墟，一行人很快来到皇宫。虾仁吩咐随行士卒守在门口，自己和赵云单独进入了院子。如果史书记载的没错，应该就是这里。子龙，快把他衣服解开。大哥，此女上温，你该不会是想……你在想什么呢？我是让你检查一下这具尸首，看看他身上有没有什么木盒子之类的东西。在赵云的一番搜寻之下，确实找到一个精致的木盒。受命于天，既寿永昌。大哥，这个莫非就是传国玉玺？不错，此物正是始皇帝流传下来的传国玉玺。子龙，这可是传世国宝，代表着皇权的和氏璧。孙坚老哥，这传国玉玺的水很深，你把持不住，我就提前替你拿走了。子龙，传国玉玺的意义非凡，要是传出去的话，恐怕会惹来杀身之祸。这件事你可千万别向外人透露。放心吧，大哥。在达成目的之后，虾仁便带着赵云一行人离开皇宫。刚回到营寨，就被曹操派人请了过去。真是庶子不足与谋，可气可气。曹公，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你为何如此动怒？先生有所不知，方才众诸侯在营中议事，某极力劝说联军，让他们一同去追击董卓。毕竟西凉军刚刚战败，士气低迷，又裹挟着上百万的民众，若是趁此良机追击，定能大败西凉军，将天子迎回来。可袁绍并没有追击董卓的意思，只是说不可轻举妄动。这个啊，曹公莫非看不出这些人不过是想坐收渔翁之利罢了？是啊，果然如先生当初所言，虽说联军此番击退董卓，但天子仍在他的掌控之下，这样的结果与失败无异。先生，我打算独自领军西去追击董卓，不知你意下如何？
老曹啊老曹，你有几斤几两，心里就没点避数吗？曹公不可，西凉军败而不溃，仍有20万兵马，更有吕布、李傕等猛将。以曹公你的实力去追击董卓，实在是有些不自量力。先生所言极是，曹某自知不是董卓的对手，但就这样做是董卓离去，曹某实在是有些不甘心。哦，既然如此，曹公大可以去试一试。先生此言何意？曹公，有些事嘛，努力了不一定有结果，但不努力一定没有结果。努力了不一定有结果，但不努力一定没有结果。好，多谢先生。来人，即刻整顿人马，追击西凉军。随着曹操一声令下，曹军上下立刻行动起来，准备去追击董卓。除去必备的口粮外，一切辎重粮草都留在洛阳城，交由下人看管。曹公，不管战事如何，保命要紧。先生放心，请先生在洛阳静等我归来。大哥，曹公此去怕是会无功而返啊！何止是无功而返，简直是大败而归，险些把小命搭上。那大哥为何不阻止曹公？三弟，现在的曹老板就是一个热血小青年，一心只想匡扶汉室。只有当曹老板遇上董卓大军，进了社会吃过亏，才能彻底醒悟过来。大哥，何为热血小青年？曹操追击董卓，一路来到荥阳地界。然而就在曹军刚刚绕过荥阳城外的山雾时，只见前面大路上横着一队人马，领头之人正是吕布。哈哈，果然让李儒说对了。猴贼，拿命来战！不好，中计了！主公，快退去，某来给你断后。呼儿汉勇，典韦兄弟当心！曹操没有迟疑，立刻调转马头，朝荥阳的方向奔去。典韦手持双戟，掩护曹操且战且退。穿红袍的是曹贼，追杀曹贼！常然者是曹贼，追杀曹贼！我你妈！短然者是曹贼，追杀曹贼！我你妈！猴贼，拿命来！我曹孟德难道今日要葬身于此了吗？贼子休得猖狂！这厮好俊的枪法，来将报上姓名。吾乃石家庄赵子龙，吾乃包头吕布。将军，曹操的援军来了。此二人勇猛，不可力敌。撤！主公，你没事吧？一点，就差一点。子龙兄弟晚来一步，无命休矣。大哥算到主公有此一劫，特命我来营救主公。先生料事如神，悔不听先生所言。原本的1万大军，如今只剩下6000余人。像那个婉转的咖喱，我手一笔品尝你的美，留下唇印的醉意。先生。多谢先生救命之恩，若不是先生派出赵云去接应，只怕某昨夜就要死在吕布之手了。曹公没事就好，我已命人做好饭菜，快进去歇息，咱们边吃边谈。好。胜败乃兵家常事，曹公不必往心里去。先生所言极是，是我太急于求成，才会有此大败。那依先生看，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办？这个嘛，其实很简单，在下送曹公6个字。哪6个字？稳住发育，别浪。此言有理。如今众诸侯各自暗怀鬼胎，群雄割据，天下大乱，汉室气数将尽。要想重整秩序，安定天下，也只有先积蓄实力，徐徐图之。先生这稳住发育，别浪6个字，可谓是言简意赅。曹公过誉了，能为曹公效力，是属下的荣幸。不过话虽这么说，咱们该去哪里发展呢？东郡，这是为何？先生可知东郡太守乔瑁刚被刘岱杀死，想必再过不久，东郡就会落入刘岱手中。此时去东郡，只怕会跟刘岱爆发冲突。主公莫急，且听我把话说完。东郡地理位置优越，北上冀州，南下兖州、豫州，向西可进军司隶州，东晋则是青州。陈留跟东郡相邻，其太守张邈又跟曹公交好，可交相呼应。历史上的曹操就是在进入东郡后耐心发展。后来黄巾冲到兖州，杀死刘岱后，他被兖州官员迎为刺史，之后大败黄巾军，这才成功站稳脚步。确实如此，可咱们该以什么名义进入东郡呢？这个好说，曹公只需向袁本初求助，让他上表朝廷，任命你为东郡太守便是。有了他撑腰，刘岱明面上也不敢对曹公怎么样。袁本初恐怕不行，此人贪财慕势，没有好处，他不可能为我出面。曹公也说了，袁本初贪财慕势，若是把传国玉玺送给他，主公觉得如何？传国玉玺，先生，
这不是在天子手中吗？为何会在这里？不，说来也巧，前几日我与子龙带领人马去洛阳城中灭火，意外在枯井中发现了传国玉玺，只是还没来得及告诉主公。曹操没有说话，只是紧盯着传国玉玺，眼神中满是狂热、兴奋、贪婪之色。匹夫无罪，怀璧其罪。曹公，这玉玺说到底不过是死物，对于你来说，它远没有真正的实力重要。先生说的是。曹公，此物留在咱们手中不过是鸡肋罢了，咱们大可以将此物送给袁绍，以此换来他的大力支持。有了他的支持，咱们就可以在东郡站稳脚跟，再谋发展。好，就按照你说的做。孟德，今天怎么这么有空？本初兄见笑了。昨日我率军追击董卓，却惨遭大败，心情郁闷，所以今日来找本初兄排解心头郁闷。胜败乃兵家常事，孟德不必往心里去。本初兄所言极是。实不相瞒，今日我前来找本初兄，是有一宝物奉上。哦，是何宝贝？还请本初兄过目。这是传国玉玺，此物怎么会在你手中的？实不相瞒，前些日子我手下士卒在洛阳城中灭火时，意外获得此物。我思来想去，如此重要的东西，交给本初兄保管才是最合适的。此番讨伐董卓，袁绍也意识到大汉的气数将尽，随之滋生出野心。曹操此时献上传国玉玺，对袁绍而言，不可谓诱惑不大。呵呵，孟德所言极是，如此贵重之物，暂且就交由我来保管，待到日后从董贼手中赢回天子，我再将此物送还天子。如此甚好，省着点，用完可就没了。好香了，这才哪到呢？等会拌着酱吃，那才叫一个香。先生，好消息，我刚这是古董羹，为何会如此之香？不，我加了一点调料，曹公若不嫌弃，不妨一起吃。先生哪里话，能与先生共食，那最好不过。哇！妙啊，不仅入口即化，而且香的让人十分舒适，一点都不腻。这水平甚至比那些宫廷御厨都更要高啊！美，这味道实在是美。先生果然不同于常人，就连做出的古董羹也是如此美味。我做的嘛，当然是美了。那曹公刚才说有好消息，都怪先生手艺太好，让我把正事给忘了。先生果然神机妙算，在我把传国玉玺献给袁本初之后，提出的条件他全都答应了。这可是象征着天子身份的传国玉玺，有了它才能够名正言顺的登基为帝，袁绍不可能不动心。先生如此相助，曹孟德定当铭记于心。先生请放心，日后我若成大事，定然不会亏待先生。没过几日，袁绍派去长安城的信使就带回了朝廷的公文。毕竟包括东郡在内，兖州、豫州等地基本上都已经脱离了朝廷的掌控。与其跟袁绍、曹操闹得不痛快，董卓还不如做个顺水人情，以此来安抚他们。刘岱得知此事，想必心中对咱们是恨之入骨了。放心吧，曹公，刘岱不过插标卖首之辈，何足挂齿。咱们到东郡后，只需耐心发展即可。先生说的是，东郡位于兖州，以前也是土地肥沃，人口众多，只不过近些年来的战乱，一路上大多都是土地荒废，人烟稀少，想要安心发展，恐怕不容易。经过1日行军，曹操带领人马终于抵达了东郡治所濮阳县。见过曹太守。怎么回事？我家主公作为一郡太守，今天第一次上任，莫说郡中大小官员，就连当地的豪族世家都应该派人前来欢迎。怎么城门处一个人影都没见到？其他人呢？回太守的话，大人们都公事繁忙，因此抽不出空来。什么公事繁忙？分明是不把太守放在眼里。我看你们是活得不耐烦了。子廉，你去通知县衙的所有官员，就说我曹操片刻就到，凡是没有在场的官员，一律立之下酒。走，咱们进城，直奔县衙。郡城何在？回禀太守，属下在。我上任之前，对东郡的情况也有些了解。虽然经历过几次战火，但东郡也还算富饶，人口众多，可账簿上所登记的人口和土地、赋税，连早些年的30%都不足。你确定这账目没有问题吗？回禀太守，先前乔太守在时，账簿就是这样的。这些混账竟敢糊弄于我，回头找个机会把他们全砍了。典韦，你去把虾仁先生找来。
先生怎么会提前知晓账目的事情？曹公有所不知，我已经把濮阳县内的情况摸了个七七八八。郡城提供给你的账簿其实没有问题，只是大部分的土地、人口都在士族手中。东汉末年，皇帝昏庸，土地兼并之风严重，士族豪门通过各种手段对百姓手中的土地巧取豪夺，并且利用士族豪门的身份免税免役。若是如你所说，官府们每年所收取的税赋自然越来越少。前任太守乔瑁为了维持军队，只能被迫跟士族们打好关系。他军中的粮草物资都是由士族提供，而作为交换，士族子弟们也大多在军中担任官员。与其说东郡是朝廷所管辖，倒不如说是被士族所把持。不错，这种情况不单单是发生在东郡，类似的情况在天下13州比比皆是。正因如此，越来越多的农民生活不下去，才会有了先前的黄巾造反，导致天下大乱。那先生可有良策，助我解决此困扰？濮阳县城内的士族豪强，其中家底最为殷实的便是黄家。此时黄家家主高坐堂上，由于他排行老四，人们大多称他为黄四郎。呵呵，听说新上任的太守曹操，其孙脸都气绿了。气他也好，要让他曹阿瞒知道，东郡是咱们的天下。不过曹孟德也算是有能力之人，你们说他该如何回应咱们呢？家主多虑了，就算曹阿瞒再怎么有能力，难道他还敢跟咱们这么多世家叫板？就是，这都是东郡，他要是向咱们低头，那最好不过，不然就等着滚出去吧。老爷，不好了！老爷，刚刚小人发现县衙门口张贴起了2张告示，一张告示上写着但凡有才能之人，不问出身，皆可以来官府做事；另一张告示上写着但凡愿意开垦荒地者，可以主动向官府申请，官府会提供农具、耕牛、种子，只是垦荒出来的土地无法交易。不好，曹孟德这在针对咱们。唯才是举，重用寒门子弟，这倒也罢，他竟然还鼓励百姓们开垦荒地。如此一来，百姓肯定都个个去开垦荒地。曹阿瞒竟然如此不当人！黄老爷，你可要给咱们想个法子。既然他曹阿瞒不仁，那就休怪咱们不义。你们回去吩咐族中子弟，让他们即刻辞去官职，再派出人手去阻挠那些贱民，不让他们开垦荒地。等下联系朝歌县的黑山军，让他们做好准备。士族的法治措施确实给曹操带来了麻烦，不过随着一系列的利民政令实施，曹操深得郡中百姓的拥护，民心所向之下，曹操决定杀鸡儆猴，拿黄家开刀。先生，你说咱们该以什么借口对黄家下手？这个好说，不是经常有黑山贼流窜到东郡内为非作歹吗？咱们就以黄家勾结黑山贼为借口，将他们满门抄斩。先生手里可有证据？没有，曹公办事还要证据吗？不错，先生所言极是。曹某断案不需要证据。典韦，你即刻带领1000精兵前往黄府，将黄家上下满门抄斩。对了，黄四郎的妻妾留下。末将领命。随着曹操的一声令下，黄府被围得水泄不通，而黄四郎提前就在府中的暗道私下逃脱了。太守大人，我们不是自愿的，我们都是被人家逼来，饶了我们吧。快说，谁逼你的？我妈逼来。你妈的？是我妈来，是我妈来。对，他妈来。主公，黄府上下都已被擒获，但黄家家主黄四郎却是从暗道逃了。你说什么？黄四郎跑？你是如何办的差事？那黄四郎的妻妾呢？禀主公，他的妻妾倒是抓到了，现正关押在内室。那就好，一个小小的黄四郎不足为虑，逃就逃了吧。典韦，这里的事情就交给你了，我还有要事。仅仅一个黄家就从他们府上抄出来近50亿钱财，早知道这样，曹某就不需要考古队了。有了这些钱财，想必曹公不会再为军资发愁了。先生所言不错，有了这笔钱财，咱们又能重新组建起一支大军。于首领，你可要帮帮我！新上任的东郡太守曹操，把我们一干士族的家全都给抄了，请于首领纠集大军，杀进东郡，灭了曹操。这如此贸然杀入东郡，却进攻一座县城，实在是有些冒险。于首领请放心，先前讨伐董卓时，乔瑁被刘岱杀死，其部都被刘岱吞并。如今整个东郡只有曹操的5000人马，只有5000人马。若是如此，来人，去将白绕、虽固与弗罗几位首领都请过来。
对于黑山贼那边的情况，曹操和虾仁并不知晓，他们此时正在大力发展内政，招募新军。看来这曹孟德倒是颇有能力，竟然在组织百姓们垦荒。你看他们拿着的农具，跟咱们以往见的好像不太一样。文若雄果然慧眼如炬，这些农具好像开垦起土地来更加方便。听这些农夫们说，这些农具和耕牛都是官府免费提供给他们的。如此政策不仅能遏制住那些地主豪强，更能惠及百姓。看来曹孟德此人不仅是爱民如子，更是颇有智慧。听文若兄这么说，看来是有意去投奔曹孟德了。投奔与否，也要看此人是否值得我追随。三位便是来自颍川的文若先生、智才先生和凤啸先生吧？久闻三位先生大名，今日相见，可谓是相见恨晚。三位先生莫要离去，待曹某设宴，今夜不醉不归。吾等正有此意。啊，来人，为三位先生安排一下住处，切不可怠慢。文若兄，你觉得这曹孟德如何？袁绍虽然号称英雄，广聚人才，但却无法量才任用。比起袁本初，曹孟德更值得咱们追随。你们的意思呢？曹孟德礼贤下士，如今他帐下又缺少谋士，咱们若是投奔而来，定能得到重用。我倒是不反对投奔曹孟德，只是有一事我倒是想不通。凤啸，有何事不妨直说。曹孟德虽为雄主，可重用寒门，改进农具，鼓励百姓开荒，这一切都不像曹孟德的做派。你的意思是说，他帐下另有谋士？不错，而且此人极具才华，绝不在你我之下。既然如此，那咱们就更要投奔曹孟德，好好认识这位人才。先生可还记得先前你所提到过的荀彧、郭嘉、系之才三人？当然记得，这三人都可称王佐之才。他们刚刚前来拜访，却如先生所言，都是极具才华之人。按照历史发展，荀彧应该明年年初才会来投奔曹操，系之才是经过荀彧推荐才成为曹操的谋士。至于郭嘉嘛，是系之才去世后方才顶替而来的。难道是穿越引起的蝴蝶效应改变了历史的走向？我已经将他们三人留下，今晚设宴招呼他们，先生是否一同出席？别，千万别！像这种文人谋士，起码有800个心眼子，我还是更喜欢摸鱼划水。当夜，曹操便设宴，亲自招待荀彧三人。得知三人原本是效力于袁公帐前，但袁绍之人却不善用，因此三人便离开冀州，意欲投靠明主。三位若不嫌弃，不妨留在东郡辅佐我曹某如何？吾等正有此意。次日一早，荀彧三人便走马上任。曹操将原本的郡城辞去，任命荀彧担任自己的副手。郭嘉、系之才二人被任命为军师祭酒。你们发现没有，主公手下的官吏使用的都是这种名为华夏数字的技术方法。文若兄，你还别说，这种技术方法比起平时所用的法子简洁紧凑，明白易懂，更是方便统计。不但如此，他们统计后勤物资时的方法也跟咱们往日不同。他们是将收支分开，用2本账簿来记载，查账时只需分别计算2本账簿，最后进行汇总，再跟库房的物资对比即可。我问过那些小吏，他们都说是太守发明的。嗨哈，昨晚宴会时，咱们问起利民政策时，曹公不也是言不由衷吗？依我猜测，给曹公提供利民政策和发明这2种记账方法的，乃是同一人。凤啸此言有理，主公手下一定另有一名谋士，此人行事低调，不喜出风头，先前的计谋也都是他所献上的。听你们这么说，我倒是想跟此人结识一番。在荀彧、郭嘉、系之才三人的加入之后，东郡的发展速度陡然加快了许多。曹操欣慰的同时，也没忘记虾仁的功劳。每次有新鲜的曹氏盖饭，都是命典韦给虾仁送过去。然而这样的好日子没过多久，曹操就收到黑山贼入侵东郡的消息。汝等有何看法？主公，依属下看，如今即将入冬，黑山贼没有士卒的救济，根本无法度过这个冬天。此番黑山贼来袭，定是因为先前主公抄家士卒的缘故。咱们大可据守城池，入冬之时，他们便会不攻自破。凤啸此计虽然稳妥，但却将东郡百姓陷入水深火热之中。主公爱民如子，怎能忍心看到这样的事情发生？文若所言正跟我所想的一样，咱们是稳妥了，但东郡的百姓该怎么办？主公的爱民之心，属下敬佩。其实我另有一计，可破黑山贼。凤啸有何妙策？快说来。主公，黑山贼坐拥10万之众，来势汹汹，防守与迎敌都绝非上策。咱们大可以主动出击，避开黑山贼的主力，直奔老巢，此乃围魏救赵之计。凤啸此计确实精妙，可若是黑山贼不肯回师，执意攻打东郡，那又该如何？
你们暂且先退下，容我考虑一番。走个鸡毛啊！照我说，曹公可率精兵直扑黑山贼老巢，并且在他们回援的路上，曹公可再设下一支伏兵，对其发动突然打击，届时定当大获全胜。先生居然和郭奉孝的想法不谋而合。可若是黑山贼不管不顾，继续攻打东郡，那该如何是好？这个嘛，曹公若是信得过虾某，可将濮阳交由在下把守，虾某用荔枝担保，曹公大军归来之前，濮阳绝不会失守。此战若败，那曹某的一切根基便不复存在；此战若胜，将黑山贼吞并，曹某的实力也能迅速壮大。好，既然先生如此有把握，那就依先生所言。曹公，属下还有2个要求。先生请讲。第一，将我二弟典韦调来，交由我差遣。第二，对外辩称县城是由我二弟典韦镇守。次日一早，曹操便召集荀彧、郭嘉、夏侯惇等人，率领仅有的6000精兵，准备突击黑山贼的老巢。奉孝，我实在想不通，主公为何会将守城之责交给典韦？这货只不过是一个亲卫队长，四肢发达，头脑简单，可谓是十足的莽夫。咱们都懂的道理，难道主公不懂吗？表面上看，主公是把守城之责交给典韦，但万一他暗地里另有其他安排呢？你是说那个隐藏在暗中的高人？不错，濮阳和东郡是主公的根基所在，他岂会如此冒险？文若兄，此番征讨黑山贼，我跟智采都要随主公出征，你留守濮阳，正好借此机会找出那人。好，3位先生在聊什么呢？闲聊而已，闲聊而已。哇哇哇哇哇！不得了，不得了，不得了！属下见过典韦将军。大哥、三弟，你们这是在笑话俺？我们哪里笑话你了？你如今可是城中最高长官，我们当然要向你行礼了。你这就过分了，大哥，主公走之前明明说过，一切让我听你吩咐。吩咐嘛，也没什么，只要你按照我的法子去做，守住濮阳，轻而易举。放心吧，大哥，一切都包在我身上。启禀将军，文若先生来了。那我们先走了，等会机灵点，千万别在荀彧面前说漏嘴了。虾仁带着赵云迅速离去。好巧不巧，2人出门时恰好遇到荀彧。见过郡城。你叫什么来着？回禀郡城，在下虾仁。不，原来是你，我有印象，你是典韦将军的结拜大哥，负责运送粮草的。好了，没事了，你先下去吧。卧槽，还好没有露出马脚。是文若先生，来来来，一起吃。整天就知道吃，果然是个憨憨。典韦将军，主公将如此重要的职责交于你，你可不能马虎。郡城多虑了，我典韦天下无敌，日守一个濮阳城，自然不在话下。黑山贼来势汹汹，不知将军有何对策？若有需要的地方，在下一定尽力配合。需要的地方，我想想，对了，请郡城帮我在城中招募4000民夫，我需要他们帮忙守城。这个好说。除此之外，再请郡城帮我收集城中百姓的排泄物。什么？将军要那些东西干什么？连续几日，荀彧都在收集城中百姓的排泄物。领导你来去指挥。手脚麻利点，别撒的到处都是。这个憨憨竟然给我这么一个差事，等主公回来，我定要参他一本。这几日典将军在干什么？禀郡城，典将军手下的军队把县城的4座城门都围了起来，不许任何人靠近。那4000民夫呢？也被分别调到4座城门。这个憨憨究竟想干什么？启禀郡城，黑山贼大军来袭，已经逼近城外10里。10万黑山军兵发濮阳，曹操只有破釜沉舟，直扑黑山军老巢，镇守濮阳城的任务就交给了虾仁和典韦。濮阳城如此高大坚固，短时间内怕是难以攻克。白将军多虑了，根据我安插在城中的探子来汇报，那曹操率领大部队出城，只剩下3000新兵，怎么可能挡得住咱们10万大军？我原本是打算先行回援老巢，击败曹操主力部队后，再继续攻打濮阳城。黄四郎，你的消息最好准确，不然的话就等死吧。我黑山军虽号称有10几万，但其中3成都是老弱病残，无法战斗。想攻破一座固若金汤的一郡之所，只有集中兵力攻其中一门。来人，用沙袋堵住其他3个城门，并挖出深沟，以防止他们出城骚扰。明日开战。
果然让大哥给猜中了，这些黑山贼缺少军械，只能集中优势猛攻一处。看来黑山贼的首领余毒倒也不是个蠢货。那又如何？我典为天下无敌，今日他若敢前来，我定当让他们有来无回。话虽如此，典将军还是不能大意。放心吧，苟活先生，我已做好万足准备。今日看起来黑山军不会进攻了。来，苟活先生试试味道如何？在完成准备工作后，次日一早，黑山贼便发动了对濮阳城的进攻。留守濮阳的3000新兵虽然战斗力孱弱了点，但他们居高临下，占据着地利的优势。尽管黑山贼有人数优势，却也无法轻松突破。一时间，战局呈现出僵持状态。若是这么一直打下去的话，要打到猴年马月了。平时几位头领都不愿意自己的利益受损，勾心斗角也就算了，但此时战事紧急，拿下濮阳才是正事。不如咱们都派出精兵，也好一鼓作气拿下濮阳，如何？好。大哥，咱们真的不用出面吗？放心吧，子龙，凭二弟的本事，黑山贼一时半会拿不下的。大哥，你听，好像是黑山贼撤兵了。确实是撤兵了，不过这可不是什么好消息。第一波进攻是试探性的，下次黑山贼的进攻绝对会更加激烈。子龙，你快去帮助你二哥。我操！三弟，大哥说的没错，这几队人马显得明显精锐许多，他们人人披甲，绝对是黑山贼中的精锐士卒。典将军可需要帮助？苟活先生，你快哪凉快去哪待着吧，这不需要你帮忙。你说的这什么话？城墙都快丢了。丢不了，丢不了，我还有绝招没用呢。正在荀彧疑惑不解时，一股恶臭扑面而来。只见沿着城墙堆放着整整一排陶制的大缸，缸内为何如此恶臭？这里面煮的是什么？等下你就知道了。兄弟们，给我倒！滚烫的液体顺着城墙就流淌下去。荀彧这才看清楚，陶缸里装的不是别的，正是一堆堆的奥利给。正在攻城的黑山贼士卒们瞬间被浇了一头，纷纷发出惨叫。咦，他妈了个鸡！原来这憨憨先前让我帮忙收集城中百姓的排泄物，是为了守城啊。不过这奥利给被加热后，不仅伤害性极高，侮辱性也极强，拿来守城确实不错。这计谋恶心是恶心了点，但却是真的实用。典将军的手段是真的高明。苟活先生，你就放心吧，俺典为天下无敌，有俺在，这濮阳城丢不了。于首领，我日他的，城中的曹军太尼玛狠毒了，他们竟然用烧开的奥利给来守城。你说什么？竟然用粪汁守城？这些曹军未免也太不当人了。首领，赶紧下令撤退吧，兄弟们再怎么悍不畏死，也扛不住奥利给浇一头啊！大哥当真是足智多谋，今天金枝守城之际，打的那些黑山贼哭爹喊娘。少拍马屁，家岛真的没有了，眼下粮食稀缺，我也没办法酿酒。不过嘛，我另有一瓶好酒，等此次守城结束，咱们三兄弟一醉方休。放心吧，大哥，有咱们三兄弟在，濮阳城稳的呀屁。经历第一次攻城失败后，余毒等人经过一番商议，决定直取城门。第二天早上，黑山贼重新纠结起人马，继续对濮阳县城发动了进攻。濮阳城墙年久失修，城门老化，若真让黑山贼撞城门的话，还真有可能被攻破。可看这憨憨神情悠闲，似乎一点也不担心城门被攻破，难道他另有后手？典将军，他们这般撞击的话，城门怕是扛不住的。一旦黑山贼攻进来，只怕城内的人一个都活不了。没事，尽管让他们撞，他们能攻进来算我输。一声沉闷的撞击声过后，年久失修的城门轰然倒塌。看到黑山贼破门而入，荀彧倒吸一口凉气。完了，城池守不住了。然而下一秒，让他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只见冲在最前方的黑山贼脚下的大地陡然一轰，一个巨大的深坑突然凭空出现在众人面前，黑山贼纷纷的跌入深坑之中。苟活先生，我这设下的陷阱如何？典将军，这陷阱是你设计的？机操五六，机操五六，我典为天下无敌。怪不得这么有把握，典将军当真是运筹帷幄啊！有典韦将军在，这濮阳城能守住了。城内竟然还有一个深坑，负责守御濮阳县城的，绝对不是普通人。金枝守城深坑陷阱，能够有这样智谋的，怎么可能是普通人？你不是说曹操手下的大将都跟随他离开了吗？情报上的确是这样的，我也不知道啊。白首领不必为难黄老爷，眼下最重要的还是赶紧攻下濮阳城。哼，算你走运。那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办？要不咱们换一簇城门继续进攻？不可，咱们付出如此惨重的代价才攻破一座城门，若是再继续攻另一座城门，免不了要付出更大的代价。而且你怎么知道另外3座城门后没有深坑陷阱？
那该怎么办？难道咱们要放弃？如今曹操已率大军去进攻咱们的老巢，就算这回撤军也来不及了。眼下咱们只有跟他们拼了，派人去填坑，拿下城池，方有一线生机。好，跟他们拼了，你尽管安排，我们都听你的。大哥，你是不知道，今天那个苟活在见到你让我挖的陷阱后，脸上表情那叫一个精彩。二弟，这2天的战局其实都不重要，真正的胜负手就在明天深坑被填满的时候，你可千万不能大意。大哥，你放心，我按照你的吩咐，明日一定拿下黑山贼。肉肉，我是当鸡肉肉，鸡肉皮，我是当鸡肉皮，曹贼敢与我决斗吗？我是当成鸡肉。鸡肉肉，鸡肉皮，拿命来！曹贼，现在不在你贼，现在不在你贼，曹贼拿命来！全军出击，给我杀进城中，里面有数不尽的钱财，吃不完的粮食，还有漂亮的女人。凡是进城的兄弟，我允许他们劫掠3天。为了能早些攻入濮阳城，余毒把那些死去士卒的尸体都丢进坑内。虽说付出了惨重的代价，但只要能拿下濮阳城，那一切都是值得的。典将军，你不是说还有后手吗？眼下贼军都进城了，你怎么还不下令？苟活先生勿虑，你就守在此地，不要乱动。你干嘛去？哦，我去买2斤橘子。黑山军虽自称是军队，但实则由流民组成，跟山贼没什么两样。一旦遇到大规模征伐，就显得杂乱无章。大哥说的不错，他们都想先一步进城，大肆劫掠，结果却都卡在城门处。时机差不多了，子龙，你去协助二弟，这一次务必要把这群贼首一网打尽。我是他的，你们几个球，快地与首领们让路。如虾人所说，这些流民组成的贼寇，一听到进城可以肆意抢掠，完全没有章法可言，只顾得一股脑的往里挤。余毒虽然心中恼怒，但却也无可奈何。然而下一秒，却突然发生异变。什么情况？余首领，暗门城门左右的2侧城墙上，不知何时突然出现2扇暗门，他们从暗门中杀出来了。暗门，城中的曹军竟然如此狡猾，还挖了2扇暗门。虾人给典韦的3条计谋，精之守城、深坑陷阱都只是示敌已落，在黑山贼放松警惕之时，再发动最终的奇谋暗门，给予黑山贼致命一击。余毒贼子何在？还不快快受死！无乃是家庄赵子龙是也。三哥，大帝吩咐过，擒贼先擒王。小弟明白。不好！你不要过来啊！眼看典韦和赵云如此勇猛，余毒瞬间失去勇气，一扯缰绳就打算开溜。典韦和赵云见状，立刻扑了上去。我操！我操！余毒已死，尔等还不快速速投降！典韦和赵云一直杀到城外20里地，一战击杀7000余黑山贼，俘获4000余人。除去白绕，其余的黑山贼首领全被一网打尽。以伤亡不足1000人的代价击退黑山贼，如此悬殊的战损比，真可谓是大胜。以这个憨憨的脑袋，恐怕想不出这样的谋略，也不知道他背后之人到底是谁。三哥，大帝，你们在捣鼓什么新的知识呢？俺从老远就闻到香味了。二哥，你可算来了！为了庆祝大胜，大哥今天可是亲自下厨，要不是等你，我早就开吃了。哦，那就多谢大哥了。废话少说，3、2、1。二弟，你可派人去向曹公禀报了。大哥，你放心吧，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派人给曹公送去一封书信了。那就好，来继续喝。与此同时，曹操率兵赶到山寨，看着空荡荡的寨子，面色瞬间阴沉下来。主公，刚才我们已经派人抓住几名黑山贼，从他们口中得知，黑山贼此番倾巢出动，意欲拿下东郡。没想到这些贼寇竟会孤注一掷，若是东郡丢了的话，那我曹某的一切根基尽毁。奉孝，现在回师可还来得及？主公，属下也不可断定。濮阳虽是一郡之所，城池坚固，但说到底，城中也只有3000新招募的士卒，就凭那么点人手，能否挡得住10万黑山贼，实难两说。说得不错，但东郡乃根基所在，无论如何都必须回师救援。袁绍，传我军令，即刻起收拾行囊，立刻回师东郡。诺。主公，典将军从濮阳发来军报。莫非濮阳丢了？此时曹操表面镇定，实则心里慌的一批。可看完书信内容后，脸上的阴霾瞬间一扫而空，忍不住大笑。是，典将军果然没有辜负我的信任。敢问主公，军报中东郡战况如何？典将军在濮阳击退黑山军，毙敌7000，俘虏4000，黑山贼大部分的首领也都一律斩杀。
听到这则消息，众人都不敢相信。要知道典韦只有3000新兵，想守住濮阳城已是不易，怎么可能击败10万人的黑山贼，还斩杀其首领？典韦将军好计谋，怪不得能大败黑山贼。是啊，没想到典韦将军平时看着是个粗人，却粗中有细，能想出这般计谋。凤相，你觉得他们说的是否属实？放屁！金枝守城，深坑陷阱，暗门奇谋，这是那个点憨憨能想出来的，绝对是有高人在他背后指点。主公，既然黑山贼败退，咱们大可以趁此机会对他们发动进攻，将他们一网打尽。奉孝跟典韦将军想到一块了。典韦将军在书信中建议，让咱们在黑山军的必经之路设下埋伏，对他们发动进攻。什么？有什么不对的吗？哦，没事。郭嘉勉强一笑，但眼中的失落却是怎么也挡不住的。此时的郭奉孝还是个年轻人，免不了心高气傲，争强好胜。在濮阳大捷这件事上，某已被那位高人压了一头，不曾想这伏击黑山贼的计谋，那位高人竟然也算到了这一步。随即，曹操四下派出探子打听黑山贼所部的动向。在知道他们的撤军路线后，曹操迅速派兵前往，在半途中发起进攻。原本就士气低迷、毫无斗志的黑山贼，面对以逸待劳的曹操所部的伏击，只是稍作反抗，就彻底溃败。文若雄，你真的相信是典韦将军自己想出来的办法吗？哼！这个点憨憨能有这样的脑子，说出去狗都不信。那你们说，究竟是哪位高人在背后给点憨憨出谋划策？哈哈，我知道该如何找出那人了。你们有没有想过，为何主公会将重要的濮阳交给典韦将军来把守？这个濮阳是一郡治所，它的重要性不言而喻。若是换作某来安排，就算不交给夏侯渊、夏侯惇、曹仁这样的大将来把守，也会让李典越境驻守。文若雄说的不错，点憨憨不过是个亲兵队长，于情于理都轮不到他，除非他认识那位高人。不错，如此一来才解释得清楚。文若雄，这几日你可否见过典韦将军跟什么人来往？这个嘛，倒是没有，只是前几日我倒是见过他的2位结拜兄弟，去拜访过他。结拜兄弟？跟负责内政的荀彧不同，郭嘉是负责军事方面的，因此并没有见过虾仁。是呀，典韦将军有2位结拜兄弟，大哥叫虾仁，是负责后勤的运粮官；三弟叫赵云，字子龙。3兄弟是在虎牢关跟吕布一战后成名。那个叫虾仁的，今晚可曾来赴宴？好像并没有来。嗨哈，如此看来，那个人十有八九就是虾仁了。咱们明日去拜访拜访。苟货先生，你们今天怎么来了？我叫荀彧，不叫苟货。哦，苟玉先生。点将军高兴就好。郡城大驾光临，我这寒舍真是蓬荜生辉啊！不知道郡城和2位先生今日大驾光临，有何贵干？哈哈，前几日能够守下濮阳城，全都多亏有先生。我们今日前来就是为了感谢先生。先生这话什么意思？濮阳城能够守下，都是我二弟跟荀郡城以及全体将士的功劳，跟在下有什么关系？奇怪，难道真不是他？嗨哈，先生家里不知为何满屋子酒香。实不相瞒，我二弟好酒，所以虾某闲暇之余会研究一下酿酒。酿酒不错，我这个人天生胆小，对于打打杀杀不太感兴趣，所以就等着哪一天离开军队，好以卖酒为生。先生，男子汉大丈夫，当以平定天下、安顿百姓为志向，怎么能去当看重利益的商贾呢？哦，这个嘛，郡城有所不知，虾某最大的梦想就是当一名富家翁，家有良田千顷，平日里不学无术，没事就领着一群狗奴才上街调戏良家少女。无耻之尤！商贾低贱，或许真的不是他，也罢，回头再慢慢寻找吧。算了，道不同不相为谋，吾等告辞。我尼玛，要不是故意把他们气走，再拖下去就要被发现了。别吃了，跟我去后院看看虾岛啤酒酿的怎么样了。好浓烈的酒香。那当然了，曹公，这毛虾保证除了我，你是这当世第一个喝到的。是吗？我曹操也是喜好饮酒之人，那就让我尝尝先生所酿的好酒。哎呀，行了 ，BGM 停一下，曹公，这酒怎么样？短暂的辛辣过后，接着一阵绵柔，细腻而优雅，回味无穷。这酒堪称玉液琼浆。孟德兄，让我也来尝尝。你们喜欢就好，看来今天我的目的可以达成了。曹公，实不相瞒，属下今日前来，其实另有一事相求。
先生乃我濮阳的功臣，跟我曹某就不必客气了，有事尽管说便是。属下想开一间酒铺来卖酒，还请您同意。由于连番战乱，百姓们流离失所，大部分的州郡都缺少粮食，百姓们饿死的现象时有发生，所以曹操就下令，任何人不得以粮食酿酒。先生曾多次立功，却不为名利，如今为何又打起这卖酒的主意？你的那些赏赐算个鸡毛啊！卖酒赚的可是大钱，等我做大做强，老曹你就找地方哭去吧。哦，这算是属下的一种爱好吧。只要曹公同意，属下愿意献出30%利润。孟德修，此事万万不可！咱们刚刚才收编数万黑山贼，开垦出来的荒田也还没到收成的时候，军中粮食依旧短缺。况且曹公刚下的禁酒令，如今若是同意先生酿酒，只怕别人会说孟德兄朝令夕改。放肆！谁敢多言？濮阳大捷，别人或许不知，但我曹某却是清楚。先生才是大功臣，没有重赏先生，我心中已是颇为不安。如今岂能拒绝先生的请求？那曹公，你是同意了？对了，之前先生说整你的兵法呢。卧槽，老曹啊，合着你在惦记着这玩意呢？虽说郡中人口增加不少，但粮食还是够的。先生既然开口，我又岂能不同意？先生尽管去做便是。好了，你先下去吧。等到虾人离开后，曹操赶忙从怀中拿出兵法，细细的翻阅起来。普通的军队其实比黑山贼强不了多少，大多数督军既败坏，逆风头，顺风浪，所以练兵的第一步必须严格要求士兵们的纪律，磨练他们品性，锻造服从命令。但凡稍微纪律严明，令行禁止，那就称得上是精锐。不错，按照先生所说的法子去练兵，战斗力先不说，但绝对能做到号令如山。敌进我退，敌驻我扰，敌疲我打，敌退我追，此乃游击战。当己方处于兵力劣势时，可采用出没无常、避实击虚、声东击西，能打就打，不能打就走的游击战法，使敌人顾此失彼，腹背受击，疲于奔命。说得好，这游击战术浅显易懂，比起以往的兵法，更适合我军眼下的境遇。妙才，给虾人先生送过去。主公，奉孝先生求见。来得正好，赶紧让他进来。见过主公，属下此番前来是想汇报一下黑山贼被收编成新军一事。奉孝，此事回头再议。你先来看看这本兵书如何？郭嘉不明所以，刚接过兵书，随意翻了几页，神情瞬间就变得凝重起来。奉孝，你觉得这本兵法如何？回主公，这本兵法所记载的内容不同于当世任何一本兵法，其观点之新颖，足以开宗立派，实在是令人叹为观止，甚妙，甚妙啊！对了，主公，这本兵法是何人所著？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据说是一位高人所写，流传下来的。主公如此口不由心，看来定是背后的那位高人所写了。不过不得不承认，那位高人的才华远在我之上啊。奉孝，你回去把这本兵书找人誊抄几份，我打算让袁让、子廉他们都细细阅读。属下明白。奉孝切记，此兵法甚为重要，不可将此书流传出去。在濮阳县城中最繁华的街道，虾人准备了半个月，毛虾酒铺正式开业。走过路过不要错过，毛虾佳酿开业酬宾，你一杯他一杯，喝完一起跳苏威。毛虾佳酿原来是间酒铺。不对啊，太守不是说了不允许酿酒的吗？大家静一静，让我来介绍一下，我们卖的可是上等的毛虾佳酿，百年配方，滴滴都是精华。看着碗内的毛虾佳酿，一旁的众人都惊了。当时的酒都是浑浊不堪，何曾见过如此清澈如水的酒液？这毛虾怎么卖的？这位兄台问得好，因为咱们这个酒酿制比较困难，所以每日只收100坛，每坛售价100钱。我是他的，你这毛虾佳酿卖的也太贵了吧？当时一斗纯酒12斤，也不过才50钱，你这一坛毛虾才1斤，竟然就敢卖到100钱？让开让开！太守驾到，都把路让开！见过太守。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双节棍。好诗，好诗啊！不错，能写出此诗，定然是才华满腹之人。只是不知道是何人所写。你看，连太守大人都来喝毛虾佳酿，想必绝对是好酒。不错，况且最近太守下令，寻常百姓不得私自酿酒，平日里咱们根本买不到。那咱们还等什么？每天只卖100坛，得赶紧备几坛回去。给我来1坛，不2坛。都别抢，都别抢！我家80岁老母最近有喜，今天这里的酒我全包了。
大哥，算清楚了，咱们今天的营收差不多10万钱。三哥，10万钱是多少？二哥，一担的优质粮米是400钱，一亩上好的丰腴良田大概是1万钱，这10万钱大概能买200多担的粮米，或者是10亩良田。你们两个别大惊小怪了，这只是一个小小的濮阳城，将来要是把毛虾酒的生意扩大到东郡，甚至整个兖州，乃至于徐州、豫州、青州，那所得的利润可就是天文数字哦。大哥，那样咱们岂不是发财了？接下来的一段时间里，虾仁带着典韦和赵云不断扩大毛虾佳酿的生意，而曹操这边将黑山贼的数万人收编之后，把老弱病残打发去种田，剩余的青壮劳力则是按照虾仁提供的兵法进行训练。然而就在这时，曹操却收到消息，大批青州黄巾从东入侵而来。一群贼寇竟敢犯我城池！主公勿要动怒，依我看，此事对于主公而言是好事一件。给你大哥送去，切记不可再拌到粮了。是，主公。青州黄巾足有100万人之多，如今气势汹汹来袭，奉孝何以为是一件好事？主公，敢问若是青州黄巾不来犯，依目前的情况，主公当往哪里发展？北方是袁绍所在的冀州，主公如今不可得罪于他，自然不可能往北发展；而南边则是占据大半个兖州的刘岱，往西是河内郡和已经成废墟的洛阳城，往东则是有100万黄巾军的青州。如此情况之下，主公不管往哪个方向发展，都不是明智的选择。继续说。主公，依我看，青州黄巾来袭，他们首要的目标绝对是刺史刘岱，而不是咱们。咱们此刻只需要浑水摸鱼，等待时机，等他们两败俱伤之时，咱们再来横插一脚，岂不是坐收渔翁之利？奉孝言之有理，只不过此事我还要斟酌一番，你们先下去吧。如此良机，主公竟然还拿捏不定，想来应该是要去找那位高人商议了。哈哈，奉孝无需担心，想来那位高人也不会有更好的提议。果不其然，在郭嘉等人退下后，曹操便直奔虾仁的住处，询问虾仁如何看待青州黄巾军一事。曹公，咱们的时机到了，你知道当初我为什么要极力坚持让你来到东郡吗？先生此话何意？当初结束讨伐董卓之后，曹某不想投奔他人，又无法跟别的诸侯争地盘，因此在先生的提议下，曹某才把传国玉玺送给袁绍，从刘岱手中强行占据了东郡。曹公所说只是其中的因素之一，更主要的其实就是为了今日，因为我早就料到青州黄巾军会西进，所以才会选择东郡。先生是如何预料的？请曹公细想，青州的100万黄巾军不是生产，迟早要坐吃山空，所以必须要以劫掠为生，而纵观青州四面，黄巾军只有向西进入富庶的兖州，方才有一条活路。先生所言极是。黄巾军来势汹汹，若是刘岱按兵不动，死守城池，等到黄巾军粮草跟不上，到时候自然不攻自破。不过嘛，依我看，刘岱很难做到按兵不动。这是为何？很简单，因为兖州本地的士族，就算刘岱不想迎战，那些不肯自己利益受损的士族们也会逼着他出城迎战，而我东郡则不同。原来如此，难怪入驻东郡后，先生就提议我先灭了士族，当真是用心良苦。曹公过誉了。不过先生，刘岱不过一酒囊饭袋，以他的能力，如何能对付得了黄巾军？曹公这句话说到点子上了。敢问曹公，一旦刘岱不敌，那他会往哪里搬救兵？先生的意思，莫非刘岱会来求助于我？不错，先前击败黑山贼一战，已经证明了主公的实力，所以刘岱唯一的选择只有曹公你。而只要刘岱请曹公相助，曹公便可以借此机会将其取而代之，届时曹公便可正式成为一方诸侯。刚刚传来消息，兖州刺史刘岱跟青州黄巾军展开激战，最终兖州主力部队溃败，刘岱死于乱战之中。真是天助主公也！刘岱这么一死，兖州便群龙无首。不错，那些士族豪强们若不想让其他诸侯进入兖州，唯一能做的就是请主公出面迎战青州黄巾军。子廉，传我军命，全军准备挥师昌邑。遵命。奉孝，你替我去昌邑走一趟，探望一番局势。遵命。刘岱死后，整个兖州的上层惶恐不安，再加上郭嘉的游说，以及北向报信、陈留郡太守张邈为首的官员派出陈宫迎接曹操，取代刘岱成为兖州牧。对酒当歌，人生几何？譬如朝露，去日苦多。慨当以慷，忧思难忘。何以解忧？唯有毛虾。
从今日起，我曹某才算有与其他诸侯一较高低的资格，能当上兖州牧，绝对离不开先生的帮助。日后我曹某绝不会亏待先生。曹公不必客气，能帮助曹公是虾某的荣幸。不过即便如此，曹公也不能掉以轻心。哎呀，不错，100万黄巾军还在虎视眈眈，吾等亦不能掉以轻心。曹公误会了我的意思，我说的可不是黄巾军。先生的意思，莫非有其他事情比黄巾军更值得警惕？不错，黄巾军虽然看起来是个巨大的威胁，但以曹公的才智，对付他们不是什么难题。真正的威胁就是来自于兖州内部。先生此话何意？曹公莫非忘了刘岱是怎么死的吗？表面上看，刘岱的确是被黄巾军杀死，但实际却是死于士族豪强之手。解决黄巾军之后，只怕曹公跟本地士族们就要起冲突了。曹操跟刘岱不同，眼下有强敌在侧，曹操和兖州士族自然不会有什么问题。可一旦黄巾军被消灭，双方就会避免不了产生矛盾。不过曹公也不必紧张，像张邈、陈宫这些兖州本土的士族，曹公最好不要重用他们。眼下最重要的，咱们还是得先解决黄巾军。先生，孟卓兄也不能信任吧？呵呵，袁本初当年跟张邈也是情同手足的好兄弟，但后来袁绍不照样想杀了张邈？好，请先生放心，某记下了。对了，曹公，我三弟子龙能力不在典韦之下，让他一直跟着我在后勤辎重部队，着实委屈了他。此番对付黄巾军，曹公也需要人手相助，就让子龙跟着你吧。先生言重了，此等好事，曹某求之不得。不如这样，我调来3000人马，名义上是由子龙率领，但实际上一切都听先生指挥。听取了虾仁的建议，第2日一早，曹操便下令采用虾仁的游击战术迎击黄巾军。挽江山于既倒，救苍生于水火，干一番轰轰烈烈的大事。你说什么？主公任命你为前锋大将？是啊，大哥，有什么问题吗？这个老曹摆明了是不想让我躺平，利用你让我出力啊！那大哥，小弟该如何应对黄巾军？既然如此，那我就纱布擦屁股，露一手吧。子龙，明日你领本部3000人马，咱们直击北边的黄巾军。将军，对面只有3000人，咱们为何要驻扎此地，迟迟不前？哼，你们可别忘了，这个赵子龙可是能与吕布交手。他们虽然只有3000人马，但也不可小觑。咱们只需要拦住兖州的兵马即可。吾乃石家庄赵子龙，汝等可敢出来迎战？我他妈只有3000人马，还敢主动迎战？莫非是得了失心疯不成？将军，他们这是明摆着拿村长不当干部，就3000人马而已，咱们直接冲杀过去吧。放屁！你懂什么？先前曹操攻破虎牢关，大败董卓和吕布，他可不是蠢货。告诉手下将士，让他们不得出阵迎战，只需做好准备，不让敌军靠近便可。大哥，对面的敌军不肯迎战怎么办？原本还想来个敌进我退，没想到这个徐和这么不给面子。既然这样，那就只能敌驻我扰了。传令下去，在此安营扎寨。对于曹军在对面安营扎寨，徐和是满不在乎，他的任务只是阻拦兖州军队。然而才刚刚入夜，便听到四周锣鼓喧天，喊杀声四起。出了什么事？是不是曹军攻了过来？回禀将军，曹军刚刚趁着夜色摸了过来，不过他们还未靠近营帐，就被咱们的哨兵给发现了，于是他们便仓皇撤退。你们做得很好，继续提高警惕。徐和叮嘱手下将领们几句，就准备继续休息，但是他才重回梦乡没一会，再次被喊杀声惊醒。什么情况？将军，是曹军又摸了过来，这一次他们靠近营地边，扔进来一些火把，咱们有几座帐篷被点着了。那他们人呢？将军，他们丢完火把就跑了。这些曹军真够烦的，今晚提高警惕，不要让曹军再靠近营地了。不出意外，虾仁和赵云连续几次的袭扰，徐和只觉得一股怒火直冲天灵盖。这些曹军真的是不当人，实在是忍无可忍。传令，全军主动出击。一声令下，徐和立刻点齐人马杀出营地。虾仁和赵云见状，没有丝毫犹豫，带领着3000人马拔腿就跑。徐和追出去近10里，也没追上虾仁和赵云，倒是把自己累得够呛。疼，别追了，返回营地。将军，你看，对面的曹军也累得跑不动了。听令，全军出击，直奔敌军主将的4轮车。接下来的情况便是黄巾军追击，虾仁就撤退。黄巾军停下，虾仁就停在原地引诱黄巾军。徐和此刻彻底明白过来，曹军是在调戏自己。于是徐和无视了曹军的引诱，带领人马回到了营地中。
此时已接近破晓，哨兵们个个困顿不已，甚至有些已经睡着。子龙，时机差不多了。大哥放心，我赵云天下无敌。一骑登天。赵云带着3000骑兵在黄巾军营地内肆意冲杀，其所到之处血光冲天，黄巾军尸横遍野。直到这个时候，才有黄巾军士卒惊醒过来。贼将哪里走？而此时身处后方的曹操并不知道虾仁的战况如何，盯着桌上的鱼图，曹操的面色有些凝重。昨日子龙已经派人传过来消息，说是有3万黄巾军精锐，由黄巾军大将徐和率领，拦住了他们北上的道路。奉孝制裁，你们看咱们要不要去支援赵将军？回禀主公，属下觉得大可不必。子龙将军向来小心谨慎，只要他严格按照主公的游击战术，就算无法击败黄巾军，也绝不会有什么损失的。话虽如此，若子龙无法击败徐和所部人马的话，咱们该怎么继续北上？这个嘛，主公，我三哥派人传来消息，黄巾军已经大败。你说什么？快与我细细道来。在典韦将消息原本叙述出来后，曹操这才回过神来。先生，子龙将军果然没有辜负我的期望。典韦传我军令，全军挥师北上，去跟赵将军会合。此战获胜，多亏先生神机妙算和子龙将军英勇杀敌。曹公过誉了，小小的黄巾军对曹公来说还不是易如反掌。不过探子回报，徐和逃回去后，黄巾军的先头部队开始南下，现在距离咱们已不足100里。来得这么快，看来这次徐和的失利给黄巾军的震动很大。既然如此，那咱们就更应该以游击战术来对付敌人了。哎呀，我也是这么想的。虽说黄巾军9成都是老弱病残，但俗话说得好，以多咬死象。不错，咱们避其锋芒，与其周旋，长此以往，曹公定能不战自胜。渠帅，眼下天气越发寒冷，粮饷也不足1月用度，依属下之见，要不然咱们先把粮草集中起来，优先供给精锐士兵，这样或许还能坚持一段时间。不妥，我军足有100万之多，其中不仅有10万精锐，也包含他们的妻儿老小。要是不提供粮食给那些老弱病残，只怕军心霎时间就会不稳。这曹军也太恶心人了，打又不打，退又不退。我原本打算让你拦住曹军，只是没想到你率领3万大军，会被3000人马的赵云给击败，这弄得本帅很是被动啊。司马敬，你是咱们之中最聪明的，怎么一直沉默不语？禀渠帅，此时曹操的目的很明确，他们就是看我军粮草供给不足，硬是拖着不与我军正面厮杀，这给曹操出谋划策的也是一位高人啊。禀报渠帅，他马来报，曹军的主力部队出现在20里外的一处山谷中。渠帅，这可是个好机会啊！没想到曹军竟然自己送上门来了。奇怪，曹军的主力怎么会突然就被发现了？你把事情经过原本说出来。是，将军。传令兵把事情经过叙述一遍。原来是最近军中缺粮，张饶四下派出不少斥候，一来是劫掠周围的乡县，二来是以打猎来补充粮草。渠帅，有一队斥候为了追逐猎物，误入一处山谷，恰巧发现了隐藏在其中的曹军营地。兄弟们再三确认过，营地中少说有上万兵马，打的是曹操的旗号。渠帅，如此一来，绝不可能有诈，机会稍纵即逝，请渠帅下令吧。那咱们就主动进攻曹军，撤营，除了老弱留守营地，所有人随我出击。如今黄巾军面临着粮草短缺的风险，张饶知道，就算这次是个陷阱，也必须硬着头皮踏进去。按照斥候的情报，张饶率领黄巾军很快来到20里外的山谷。有些不对劲，此地悬崖陡峭，道路极窄，只能容纳5、6人并排通行，恐怕有伏兵。渠帅，那咱们该怎么办？不好，中计了！徐和，速令全军后撤。随着一阵喊杀声响起，只见两侧的崖壁上忽然出现密密麻麻的曹军，漫天火箭倾泻而下，道路两侧藏有火油等易燃物的干草堆瞬间燃烧起来，熊熊大火将黄巾军笼罩其中，凄惨的叫声回荡在山谷内，久久不散。好浓烈的烤肉香味。多亏有奉孝献计，今日才能轻松拿下这些黄巾军。主公言重了，说到底，属下这诱敌之计不过是建立在游击战术的基础上罢了。典韦，你去告诉袁让和妙才，让他们务必守住首尾两端，斩杀张饶，切不可让其突围。不出意外，在夏侯两兄弟的阻截下，张饶被斩落马下，剩余的黄巾军彻底溃败，纷纷选择投降。
此战之后，曹操将肆虐兖州的100万黄巾军全部收编，不仅彻底坐稳州牧的位置，而且越来越有威望。各方有识之士纷纷慕名前来，其中既有程昱、刘烨、毛玠等谋士，又有满宠、于禁、吕虔等武将。吾乃石家庄赵子龙，来将报上姓名。什么石家庄赵子龙，插标卖首之辈，你听好了，我乃池州虾仁犯，贼子休狂，看我梨花开山斧！我大哥，你没事吧？子龙，你这年轻人属实是有点不讲武德了，竟敢偷袭大哥！大伯，你的智谋天下无双，世间还有人能比上你，但你真不是练武这块料。说的也是，有你和二弟在，我也足够自保。虾大，最近毛虾卖的怎么样？回主人，昌邑作为兖州的治所，交通发达，商业兴隆，毛虾的生意一直都很好哦。不过店内最近来了2个人，说是要跟咱们谈合作。什么合作？我虾某人有必要跟外人合作吗？免谈。但他们自称是徐州糜家的人哦。徐州首富糜家，快带我去看看。二哥，你带我来昌邑就是为了喝酒不成？小妹，你懂什么？这毛家佳酿可是上好的美酒，最近在兖州相当火爆，就连咱们徐州那边也开始流传起来。咱们要是能与其合作，把毛家佳酿的生意做到徐州去，定能割一波韭菜。哦，皮肤这么白，还有双桃花眼，也没有喉结，这妹子是女扮男装。在下虾仁，正是毛家佳酿的老板。在下徐州糜芳，字号子方，这位是舍弟糜震。糜个鸡毛的朕啊！不管是历史还是《三国演义》，糜家一共就糜竺、糜芳2兄弟，还有一个刘备的老婆糜珍，哪来糜震这么一号人？没想到阁下竟是大名鼎鼎的梅子方，真是多有失礼。刚才听虾大说，子方兄想跟我们合作毛虾佳酿的生意。不错，确有此事。毛家佳酿在徐州很是受欢迎，所以在下今日特地前来，就是想跟虾兄商量合作的事情。以我糜家的实力，再加上毛家佳酿这样的好酒，咱们2家定然能赚大钱。糜家先祖世代经营垦殖，食客近万人，资产上亿。不过虾仁考虑跟糜家合作，并不是因为糜家实力雄厚，而是因为将来糜家会投奔刘备。那大耳贼3番5次辱我怎么会坐视这样的事情发生？合作嘛，这个好说。商谈之中，虾仁言语中流露对商业的见解，让糜珍很是惊讶，美眸之中异彩闪烁。没想到天下间竟还有如此奇男子。虾兄，不知你是否有意来帮我们糜家做事，待遇方面自然丰厚。是啊，虾兄，你这些关于商业的言论，真的是令在下叹为观止。没想到你在经商方面竟如此有头脑。兄台过誉了。眼下我在曹州牧手下效力，暂时并无其他打算。来，干杯！匹夫庶子，不相与谋。果然如先生所言，在陈宫、许四这些本土的士族眼中，我曹操能够坐上州牧的位置，完全是依靠他们，真是气煞我也。那是当然了，曹公入主兖州之后，非但没有重用他们，反而开垦荒田，重用寒门士子等一系列政策，如此便触动到他们的利益。还没解决黄巾军，先生就已经提前想到了这一步，果然是足智多谋。哎呀！但他们这般抵制，新政根本没办法坚持下去啊！曹公勿虑，我倒是有一个办法。先生有何良策？速说来。杀人立威。杀谁？曹公，正所谓枪打出头鸟，那个叫边让的，不是喜欢羞辱贬低曹公吗？不妨就拿他下手。杀边让？先生，这是不是有些不妥？边让的名气可是非常大的，要是杀了他，岂不是让我曹操受天下人唾弃？我明白曹公的顾忌，但只有来个杀鸡儆猴，震慑住其余士卒，曹公方才能更好的掌控兖州。虾仁的提议很有诱惑，曹操知道，只要杀了边让，不仅能解心头之恨，更能方便自己新政的运行。沉吟片刻，曹操决定听从虾仁的建议，杀了边让，以此来警告那些士卒。那就一切。主公，主公，大事不好了！子莲，什么事让你这么惊慌？不急，慢慢说。主公，您派去见老太爷的人马回来了，可坏了，竟把曹老板他爹这茬给忘了。历史上，曹操入主兖州之后，便派人前去迎接自己的父亲，在半途中被陶谦的部下都尉张凯所杀。我父亲到底怎么了？你快说。主公，老太爷被陶谦的部下杀死，泰山郡太守因少害怕承担责任，也往北逃了。好啊！匹夫庶子，不相与谋。子莲，立刻召集所有人马，我要血洗徐州。主公，老太爷在来兖州的路上，被陶谦的部下都尉张凯所杀。不可能，绝对不可能！
千真万确啊，主公！负责护送老太爷的泰山郡太守殷尚，因为害怕承担责任，此刻也往北逃了。好啊！匹夫庶子，不祥于谋。陶谦狗贼，杀父之仇不共戴天。子莲，立刻召集所有人马，我要血洗徐州。大哥，听子莲将军的意思，这事是陶谦部下所为，与陶谦并无关系。大哥为何不劝阻一下周穆？子龙啊，子龙，你还是太年轻、太单纯了。大哥，这话是什么意思？你想想，能在如今这乱世之中当上一州之牧，陶谦怎么会是憨憨？早在年前，曹公专心经营兖州的时候，陶谦就伙同盗贼阙宣占领了兖州治下的华县和费县。这种情况下，要说陶谦跟曹公父亲的死没有关系，狗都不信。原来如此，大哥果然聪慧。大帝，大帝，门外有一位女子，她自称是徐州糜家的人，说有急事要见大帝你。徐州糜家的女子，那不就是糜真吗？她来找我干什么？二哥，你觉得虾仁此人如何？虾仁，此人在经商方面颇有天赋，不在你我之下。若是能将他招募到咱们糜家，绝对大有帮助。二哥说的不错，只是可惜他是曹操的人。那又如何？大不了咱们给他的待遇丰厚些便是，我就不信他不心动。二哥，你要知道，整个兖州都不允许酿酒，唯独只有虾仁有此特权。由此可见，这虾仁绝对算得上曹操的心腹，可不会那么容易被挖走。这可不好说。若是以小妹你为代价去拉拢他，你觉得他会不会上当？二哥，你说什么呢？小妹别不好意思，你也到了该嫁人的年纪，而虾仁此人一表人才，听他的意思，似乎也没结婚，男大当婚，女大当嫁。依我看来，你俩倒也挺合适。哼，你要想嫁，你就自己嫁吧，我去睡觉了。二爷，不好了！二爷，不好了，官署派人来捉拿咱们了。怎么回事？虽说曹操跟陶谦的关系僵硬，但兖州跟徐州私底下还是有来往的。况且我糜家此行不过是为了跟虾仁合作毛家佳酿的生意，官署凭什么要抓我们？二爷，刚接到消息，兖州牧曹操的父亲被张开给杀了，曹操正在召集人马，准备进攻徐州。不知道这么晚了，糜小姐为何来拜访在下？还望先生帮忙救救我二哥。糜小姐这是为何？快起身！听完糜真说完刚才发生的事，虾仁仔细一想，两方即将开战，曹操下令把从徐州来的人抓起来，也是合乎情理。糜家是徐州有名的世家，你大哥糜竺又是陶谦的得力下属，此时想救出你二哥，我怕是爱莫能助啊。先生，若是先生不肯相救，只怕我二哥性命危矣。只要先生能救出我二哥，真愿意端茶倒水伺候先生。糜小姐，让我想想办法。今日若是能救出糜芳，那就是让糜家欠我一个人情。不过还是要仔细想想，可不能让老曹因为此事而猜忌我。糜小姐，此事我来想办法，你先收拾一下，在我府中住下。谢谢虾先生，真儿，先跪下给您认个错吧。糜小姐别误会，世人皆知我虾某人心中只有大义，绝对不是为了缠你的身子。经过一夜思索，虾仁心里已经有了想法，次日一早便动身前往周穆府。先生过来了。曹公节哀。先生有话不妨直说。曹公见谅，实不相瞒，属下今日来是想为糜芳求情。如今我跟陶谦贼子即将开战，糜家又是徐州当地有名的世家，还请先生告诉我为何要放了糜芳。回曹公，糜家的主心骨是陶谦的别驾从事，也就是糜芳的哥哥糜竺。不管曹公杀了糜芳，或者把他留下，对于战局也没什么影响。与其这样，倒不如大张旗鼓的把糜芳放了。如此一来，陶谦那边得到消息，说不定心中会对糜家生出猜忌。你说的好听，杀父之仇不共戴天。除此之外，属下也是为了自己的私事，我对糜芳的妹妹，你懂的。原来如此。先生没有必要尴尬，大家都是男人嘛，我懂。那曹公的意思，先生今日能亲自上门坦诚相告，这让曹某很是欣慰。先生说的不错，糜芳的人头对我来说没什么作用。既然如此，我曹某倒不妨做个顺水人情。多谢周穆。好了，人也放了，我也该去办正事了。先生就先请回吧。奉孝，军队如何了？回禀主公，大部分的人马都已经集合完毕，最迟明日上午便可发兵。那就好。此次出征徐州，我要让陶谦血债血偿。袁让、曼城、文谦、末将在。你们三人为我军先锋，但凡攻下城池，便行屠城之举。
主公不可，此事乃是徐州。此事我心意已决，任何人不得相劝。荀彧没想到曹操竟会连徐州百姓都不放过，随即也不敢再继续惹怒曹操。但是，一旁的兖州士族们却是趁此机会跳了出来。周穆息怒，令尊被杀，究竟是陶谦指使，还是其属下肆意妄为，仍未有定因。不管是谁所为，都跟徐州百姓无关，还望周穆三思。我刚才说的话，你难道没听到吗？曹阿玛，你太过分了！这位是，对不住，我实在是记不住你的名字了。我乃陈留边让边文里。曹阿玛，你听着，你不过是一介阉宦之后，若不是我们燕州世家相助，你如何成为州牧？而你却不思安定发展，还要劳民伤财，去进攻徐州，实在是太放肆了。原来是边文里，边文里，我看你有几分才能，莫要逼我杀了你。你有本事尽管来杀我。曹公，正所谓枪打出头鸟，那个叫边让的，不是喜欢羞辱贬低曹公啊，不妨就拿他下手。典韦，砍了他。周穆不可啊！边让虽然冲动了点，但罪不至死啊！来啊，有本事你就杀了我，曹阿玛！今日你若不杀了我，我都看不起你。典韦，你还愣着干什么？是主公。我靠！曹孟德，你太过分了。边让这厮先前骂我的时候，也没见你们劝阻他。如今我杀了他，你们都一个个的出来替他打抱不平了啊！奉孝，徐州百姓无辜，我等要不要再劝劝主公？文柔，以主公的性格，一旦打定主意，很难劝其回头。而且主公父亲惨死，正在气头上，劝也无用。那该如何？难道真要看他血洗徐州不成？当然不是，只不过咱们要想个办法。要是像边让那样，肯定不行。如此说来，我倒是有个好主意。你们还记得主公背后的那位高人吗？若是能请那人出面，说不定能劝得动主公。可是咱们压根就不知道那人是谁，甚至都不确定有没有这么个人，该怎么请他？咱们是不知道，但有人知道啊。苟活先生找我何事？典韦将军，我们三人有事情请你帮忙。如今主公要攻打徐州，甚至要血洗城池，如此行径实在是有些残暴。你是想让我去劝主公？这个嘛，我怕是没那个本事啊。我们不是让你去劝主公，我们是想让那位高人去劝曹操。高人？哪位高人？就是发明新式记账法和数字，给主公出谋划策，实施新政，提出游击战术的那位高人。他们竟然知道大帝的存在。你们在说什么？我有点听不懂啊。这个点憨憨还真能装。典韦将军，我只希望你能转告那位高人，希望他能看在那些无辜百姓的面子上，去劝劝主公。告辞。大帝，大帝，苟活先生让我告诉你，你越反抗，我越强壮。告诉你们啊，我下手可黑，你们不要乱来啊！很久没见过这么细皮嫩肉的了，小子你放心，俺们兄弟几个会好好疼惜你的。不要啊！谢曹州牧不杀之恩。不必谢我，要谢你就谢先生吧。虾兄大恩大德，在下没齿难忘。糜兄无需客气，如今兖州不是很太平，你兄妹二人还是早些离开兖州吧。大帝，主公要血洗徐州，苟活先生说让你看在徐州无辜百姓的份上，去劝劝主公。我的好二弟，你可真会给我找事做，我真谢谢你。徐州兵强马壮，实力雄厚，想要轻松拿下不是容易之事。曹公是想以屠城之举作为威胁，震慑徐州的守军。大帝怎么了？你要是觉得为难的话，我就去回绝苟活先生。回绝个鸡毛啊！你都已经答应了，子龙，你在家先考者，我和二弟去便回。我原本以为先生你能理解我，却没想到你跟其他人一样。我当然理解曹公，但我之所以劝曹公，是为了曹公的大业考虑。简要紧的说。曹公行屠城之举，表面上看是为了发泄心头愤怒，但实则是为震慑徐州守军，激励手下人马。不知道我说的对不对？不错，先生还是懂我。可是曹公，打仗讲究天时地利人和，如今咱们刚刚平定黄巾军叛乱，正是休养生息之时，马上又要春耕，不该妄动干戈，因此我军并不占据天时。继续说。陶谦占据徐州，经营许久，我军也不占据地利。若是周穆再行屠城之举，可是连人和也丢了。
曹公，你要知道，为报复仇，进攻徐州，此乃天经地义之事，其他人阻拦你的话，也是说不过去的。但是曹公若一意孤行，非要血洗徐州，不就给了其他势力出手阻拦你的机会吗？曹公仔细想想，是不是这个道理？虾仁的一番话让曹操陷入了沉思，他不得不承认虾仁所说的非常有道理。曹公，你进攻徐州，不单单是为了报复仇，也有想拿下徐州的意思吧？让你说着了。哦，那曹公就不想想，一旦徐州城百姓知道曹公要行屠城之举，势必会让整个徐州城全民皆兵，届时更不利于主公征伐。放肆，竟敢来同我作对！获城之后，徐州城的男女老幼全部斩尽杀绝，一味加赋在天之灵。我们没有那么多的粮食供养几十万战俘。呵呵，那曹公怕不怕兵发徐州之时，张邈、陈宫等人会借机在兖州兴风作浪？先生此话何意？曹公先前杀了边让、张邈、陈宫等人，心中对曹公也是颇为不满。依属下看，曹公攻打徐州之时，他们定然会有小动作。先生说的不错，那依先生看，我该如何？禀曹公，咱们可先派人在徐州境内宣传，告诉当地百姓，曹公此行只为报复仇，但凡主动投降的人，绝不会伤害他们一分一毫。若是负隅顽抗，拿下城池后便会屠城。此言有理，就按你说的办。那张邈、陈宫他们呢？曹公在刘岱被黄巾军杀死后，除了作为陈留郡太守的张邈外，兖州士卒并没有多少人马。他们若想搞什么小动作，很有可能去外搬救兵，而距离陈留郡最近的只有河内郡的张杨和吕布。这2年，司徒王朗通过美人计离间了吕布跟董卓的关系。在吕布斩杀董卓后，被李傕、郭汜给赶出了长安城，现暂居在河内郡。依先生所说，他们很大概率会去联系吕布。主公说的不错，不过也不必担心，主公可派1员大将镇守兖州，并暗中留下1支人马以作应对。那先生觉得留谁比较好？这个嘛，属下以为袁让将军比较合适。也好，袁让为人谨慎，正好也知道先生的身份，留他在兖州，听候先生的吩咐就是。虾仁和曹操又商量了一番细节，决定暗中留下5000兵马，以防不测。此番我去征讨徐州，兖州就拜托先生了。还请周牧放心，属下告退。对了，先生，我给你准备了一份大礼。先生回去就知道了。果然还得加某人出面，才能劝住曹老板啊！这就是颜值的重要性。大河，怎么回事？瞧你这表情，跟便秘拉不出奥利给一样。大河，你自己进去看吧。见过先生。米小姐，你怎么在这里？你不是跟你兄长一块回徐州了吗？先生，当日我和二哥还没走出多远，就被曹州牧的手下给拦住，他们放走了我的二哥，却把我留下来，说是要让我来陪先生。曹老板啊，你可真是太贴心了。你说我是谢谢你呢，还是谢谢你呢？先前我答应过先生，先生若是救出我二哥，便当牛做马伺候先生。既然曹州牧不肯放我离去，那先生不妨就让我留在府上。米小姐使不得呀，男女有别，这恐怕不合适呀。哪里不合适？莫非先生不希望我留下来？这个，那我就住下了，还望先生多多照顾。这么主动，甚妙啊！次日，兖州城外讨伐陶谦的军队已经集结完毕，曹操没有迟疑，便悍然下令朝徐州进军。此番攻伐徐州，兖州就交给袁让和文若了，还请主公放心。对了，昨夜我想了想，屠城之举是有些太过残暴，所以我决定，但凡主动投降的，不追究罪责；但若是据城死守，那城破之后便会血洗城池。主公突然改变了主意，看来点憨憨事情办成了。是呀，没想到主公如此看重这个高人。时候不早了，咱们出发吧。糜真本就出身商贾世家，留下来后正好可以帮助虾仁打理生意。虽然现在只经营着毛虾佳酿，但实则像养猪、种植番茄之类的业务都在陆续筹备中。海王诚不欺我啊！先生，瞎贼！袁让将军，先生，主公临行之前吩咐过我，让我一切都听先生的。但这几日的观察下来，昌邑的士卒并没有什么异动。袁让将军别急，这只是暴风雨来临前的宁静。昌邑的士卒手里并没有军队，他们自然也不会有所举动，所以将军应该盯着的是陈留郡那边。张邈他们很有可能去从河内郡请吕布过来。陈留郡
不好，今天上午张淼借口处理郡内事务，带领陈宫等人离开了。我操！你怎么不早说？先生，要不现在直接派人把他们抓回来。别急，咱们现在并无真凭实据，贸然把张淼他们抓起来，实在说不过去。事情并没有到不可挽回的地步，你让我想想。如果张淼不和吕布联手，光凭借他自己的力量，绝不可能是曹操的对手。所以只要赶在吕布进入兖州前，想方设法破坏他们的联盟，就能避免兖州之危。袁让将军，我倒是有一计。太守还在犹豫什么？如今曹阿瞒东征徐州，正是咱们动手的好机会。这个我跟孟德可是至交好友。太守，曹阿瞒可是咱们把他捧为州牧的，但你看他是怎么对咱们的？他不重用咱们便罢，还大肆打压，这就是恩将仇报。哼，他先前杀了文理先生，日后怎知他不会杀了咱们？如此良机，咱们可不能错过啊！太守，太守，你跟袁绍、曹操都是至交好友，但他俩现在都称霸一方，难道太守甘心如此吗？公台就按照你说的去联系吕布，请他来兖州。真是天助我也！陈留郡太守张邈等人邀请我前去兖州，代替曹操成为兖州牧。温侯，这张邈会不会有诈？若是曹操设下圈套，也不是没有可能。我觉得不会。听说曹操在兖州大力打压士族，还把边让给杀了。张邈、陈宫他们看不顺眼曹操，也实属正常。智叔兄，还请你借我一些兵马，等我拿下兖州后，绝不会亏待你的。温侯客气了，咱们的关系，我再给你5000兵马，如何？不必，我手下原本就有5000兵马，这5000军队追随我许久，都是经历过多次战场厮杀的精锐滨州铁骑。你再给5000，加上张邈的配合，拿下空虚的兖州，绝对是易如反掌。好，那我就祝温侯凯旋获胜。夫人，只要我当上兖州牧，你也就能享清福了。对了，灵起那丫头呢？我也不知道她去哪了，夫君已清楚，她不大喜欢我。这个丫头，夫人请放心，这丫头只是不懂事罢了，等她年纪再大些，就不会这样了。你先去收拾行李，咱们今日就要离开河内郡。温侯，怎么了，文业？温侯，咱们派出的探子刚才遇到几名骑兵，他们行踪鬼鬼祟祟，一见到咱们的人就仓皇逃跑。虽然最终没追上，但是从他们遗落的行囊中，却是发现一封书信。属下不敢大意，于是便拿来给温侯过目。陈留郡太守，那不就是张邈吗？该死的张邈，竟然敢跟曹操一同算计我！温侯，出什么事了？这信是夏侯惇写给张邈的，他与张邈约定，等我抵达陈留之后，就会派出人马跟张邈一同绞杀于我。温侯，此事有些蹊跷。如今曹操正在东征徐州，怎么可能会有心联络张邈一同算计温侯？他难道就不怕弄巧成拙吗？证据都摆在面前，这有什么不可能？温侯，属下的看法倒是跟高顺将军一样，这封书信出现得莫名其妙，倒像是有意送到咱们手上一样。会不会是夏侯惇提前知道了咱们跟张邈的计划，故意派人前来离间？应该不会，如此紧要之事，张邈怎会泄密？温侯，依属下看不如这样，咱们照常去见张邈，但暗中做好警备，以防不测，你看如何？好，就按你说的办。此番进入兖州，对吕布而言是难得的翻身机会，他必须去冒这个险。次日一早，吕布便领军上路，行进半日后，便遇到一队自称是张邈手下的人马。就在双方人马距离越来越近时，吕布才发现上当了。不好，中计了，快撤！三姓家奴，看枪！面对赵云的突然冲击，吕布也是显得有些手忙脚乱。不过虾仁的目的已经达到，赵云冲杀一阵后，便带领军队扬长而去。看着战场上的数十具尸体，吕布气得咬牙切齿。温侯息怒，张邈这个狗贼竟与曹贼合谋害我，这我如何能忍？温侯，我觉得此事有点不对劲。若换成是我，绝对会挑选地形有利的地方设下伏兵。但这个赵子龙却是光明正大的在道路中央，而且似乎并不想跟咱们开战。有什么不对劲的？这摆明是张邈设下的圈套。若不是我从张杨那多搬来5000人马，又提前缴获书信，只怕今天真要折在这里。兵完后，前方又遇到一队人马，他们同样自称是陈留郡太守张邈派来的。赵子龙这厮莫非当我是傻子？同样的计谋要用2次不成？温侯，我倒是有一计。从刚才跟曹军交手就能看出来，兖州兵力空虚，而且士卒大多战力羸弱，咱们手里可是足有1万人马，为何不直接拿下张邈的陈留郡？
文员所言极是，传我军令，准备进攻敌军。禀公台先生，我们刚才已经跟温侯的人马联系上了，他们就在前面不远处。如此甚好，准备迎接温侯的大军。公台兄，你快看！呵呵，不必惊慌，是温侯的军队。张邈狗贼，拿命来炸！不等陈宫反应过来，眨眼的功夫，吕布大军便杀到跟前。张辽手持一柄长刀，迎着陈留郡众人就是重重劈下。看着一边倒被屠杀的战场，陈宫这才惊醒，调转了马头，迅速退去。公台、薛四，不是让你俩去迎接吕布的吗？怎么搞成这副样子了？太守，吕布那混账突然翻脸，下令进攻我们。这怎么可能？太守，此事千真万确，若不是我跟公台兄跑得快，此刻已是吕布大军的刀下亡魂了。太守，吕布突然跟咱们翻脸，这其中想必是发生了咱们不知道的事。吕布的突然翻脸让张邈难以置信，正在三人一头雾水时，有一名士卒急匆匆地跑了进来。太守，不好了，吕布的军队出现在城外10里，正在朝咱们这边行军哦。吕布这厮竟如此不依不饶，公台眼下该怎么办？太守先别急，咱们不妨先派出使者去见见吕布，弄清楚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在下许四，奉太守之命前来拜见温侯。少来这一套，张邈这个混账，派你来干什么？回禀温侯，我家太守真心实意迎温侯入主兖州，不知温侯为何突然对我军发起进攻？张邈如此惺惺作态，当我是3岁小孩不成？本侯懒得跟你浪费功夫，回去告诉张邈，他若不想死的话，就快些投降。文野，送他滚。许四一头雾水地前来拜访吕布，又是一头雾水的被送走。在回去的路上，张辽也将他们如何截获书信，并遭到赵云伏击的经过简述了一遍。卧槽，将军，此事真的跟我们无关，我们绝对没有去联络曹孟德，跟他一同对付温侯。混混，这件事我信不信没用，最主要是温侯不信。依我看，先生还是赶紧回去劝劝张邈吧。依许四所说，夏侯惇已经提前得知了咱们的计划，所以他故意让吕布缴获书信，并派兵伏击吕布，以此来离间兖州士卒跟吕布之间的关系。公台，这夏侯惇是如何得知的？咱们也不过是这几日才下定决心跟吕布联手，除非是夏侯惇提前预料到，否则的话绝不可能反应如此及时。公台说的不错，应该是这样，但究竟是谁呢？郭嘉。不可能，他跟着曹操去了徐州。若是他提前预料到，绝不可能建议曹操去征讨陶谦。荀彧也不可能，他擅长内政，对于谋略方面并不精通。陈宫把兖州境内效力于曹操的人想了个遍，也无法确认究竟是谁如此料事如神。不过陈宫知道，眼下不是想这些的时候。太守，不管夏侯惇怎么知道的，当务之急还是要想想接下来怎么办。要不了多久，此事就会传到曹操耳中，到时候就麻烦了。公台先生，难道你有什么对策？依我看，咱们不妨投降吕布。投降吕布？太守，这一切说到底不过是一场误会罢了。只要咱们献城而降，也就能取得温侯的信任。到时候兵势浅显，咱们依旧能共同对付曹操。况且凭借咱们的实力，太守觉得能挡得住吕布的军队吗？就算咱们真守住了，等曹阿瞒回来，太守又当如何？那就依公台所言，薛四，麻烦你再出城去见吕布，告诉咱们愿意明日献城而降。虾哥哥喝茶。果然如同先生预料的那般，吕布跟张邈翻了脸，接下来他们就该火拼了。叫你多读书，你非要去放牛。别看吕布吃了亏，但只要张邈能够拉下脸来献城投降的话，他跟吕布还是能合作的。那先生，咱们该怎么办？很简单，火上浇油。这个3姓家奴果然跟张邈翻了脸。先生，吕布现已率领大军包围陈留城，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办？袁让将军，别看那吕布吃了亏，但只要张邈能够拉下脸来献城投降的话，他跟吕布还是能合作的。那我们该如何是好？呵呵，很简单，火上浇油。此番计谋正是虾人所想，他吩咐夏侯惇伪造书信，让吕布缴获而去。随后又建议赵云拦在半路上，对吕布发动突然袭击。这一番操作下来，他绝对会对张邈极为愤怒。结果吕布跟张邈的联盟还未形成就彻底破裂。先生不仅有商业头脑，还对局势的预料把控得如此准确无误，简直是世之奇才。也只有这样的人物才配做我的夫君。虾先生，喝茶。你们真的没有跟曹操联手对付我？
温侯明鉴，这都是夏侯惇的计谋啊！为了以表诚意，我们太守决定明日献城投降。温侯看张邈态度如此诚恳，说不定真是曹操那边用的离间计。不错，咱们不妨就等明日。若是张邈并非诚心投降，再去攻城也不迟。好。许四回去告诉张邈，我就再信他一次。明日我会率军前去接收城防。温侯英明。在决定等张邈明日投降后，吕布也就不再急着攻城。当夜，吕布早早的上了貂蝉的床榻，可他们正准备打扑克的时候，忽然从外面传来一阵噪杂声。夫君，这是出什么事了？哪来的喊杀声？不好，你在营帐内等着，别到处走动。文爷，出了什么事？回禀温侯，刚才巡逻兵卒来报，说是遇到有敌军夜袭，不过已经被宣高将军打退了。臧霸，袭营的是什么人？回禀温侯，那些来袭营被杀的敌军尸体上穿的都是张邈军队的衣服。张邈，怪不得这个混账说要明天再投降，原来是想着今晚要袭营。狗贼，竟然敢再度戏赏于我，明日我就摘了他的狗头。温侯，属下总觉得有点不太对劲。有什么不对劲的？高帅，你3番5次为张邈说话，莫非是他许了你什么好处？温侯冤枉啊！属下怎敢有背叛温侯的念头？是啊，温侯，高顺将军为人忠义，怎么可能跟张邈有来往的？最好这样，今晚好好休息，明日一早咱们便攻城。我对吕布忠心耿耿，但他却不重用于我。非但如此，我不过是将心中所想如实汇报给吕布，却换来吕布如此猜忌。或许吕布并非我的明主吧。次日一早，张邈已经准备好一切，于是便派出许四去迎接吕布的大军入城。温侯，我操！全军听令，攻城。这什么情况？我已经答应吕布献城，为何吕布会杀了许四？太守，事情有变，若是让吕布冲进城来，只怕咱们都要成为他的刀下亡魂。赶紧下令关上城门，不得让吕布军队进来。对，公台说的对。大梦谁先觉？平生我自知。元让将军，咱们可以回去了。虾仁先生果然是神机妙算，吕布和张邈也算得上人中豪杰，却被他玩弄于股掌之间。他对人心的把控如此精确，还好他是效力于主公，不然的话，那绝对是主公的劲敌。战事如此顺利，主公为何要无故叹气？自从曹操按照虾仁缴枪不杀的策略来进攻陶谦，战事可谓是相当顺利。可以说曹操拿下徐州已是指日可待。奉孝有所不知，我是担忧兖州的情况。兖州，主公莫非担忧的是兖州士卒？不错，先前我多次打压兖州士卒，又杀了边让，此番出征徐州，只怕他们会蠢蠢欲动。主公不必担忧，兖州有文若跟夏侯惇将军坐镇，想必不会有什么危险。况且也只有主公离开兖州，那些心怀鬼胎之人才会跳出来。说得不错。主公，主公，从兖州来的800里加急信件。兖州出事了。吕布一介匹夫，他哪里来的如此胆识，竟敢偷袭我的兖州？主公，吕布英勇无双，再有张邈等兖州士卒支持，咱们可有些麻烦了。张邈这个不忠不义的狗贼，亏我当初为了他去顶撞袁绍，他竟与吕布联手，共同谋取我的兖州。郭嘉料到张邈跟陈宫会背叛，但却没想到张邈竟会去联系吕布。连让竟然利用离间之计，让吕布跟张邈反目成仇了。鬼才，袁让果然是鬼才，亏他能想出这样的法子。你们怎么都不说话？鬼才夏侯惇，奉孝你听说过没？夏侯惇他是什么人？打仗没赢过，升官没输过，以他那颗脑袋，绝不足以想出这样的主意。我想，一定是背后那位高人了。奉孝，如果换成你在那种情况，能够想出这样的计谋吗？想出此谋的前提，就是必须提前知道吕布跟张邈要联手，否则就不可能有足够的时间去组织应对。我不如他。奉孝，依你看，咱们接下来是回师兖州，还是继续进攻徐州？主公，我建议还是咱们回师兖州。说来听听。原因很简单，兖州是主公的根基所在。如今张邈等兖州士卒集体背叛主公，虽有吕布拖延，但长久下去仍对主公不利。此话有理。
除此之外，探子来报，北海国相孔融、平原刘玄德都派人前来支援陶谦。如此情形，想拿下徐州，需要费一番功夫。好吧，传命，全军即刻回师兖州。另外一边，吕布愤怒，张邈算计自己，下令猛攻陈留城。面对着吕布的精锐大军，不过3天，吕布便率军杀入陈留城，纵兵劫掠。而张邈一干士卒却趁乱逃出了陈留城。而就在这时，曹操也率领军队从徐州急匆匆地赶了回来。袁让，此番能守住兖州，你功不可没。今日任命你为建武将军，多谢主公。有功之臣当赏。现在嘛，便到了处罚的时候。你们说，这些背叛我的士卒该怎么处理？主公，这些人既然背叛，自然就该死。属下以为可将兖州一干士卒满门抄斩，好让他们知道背叛主公的下场。你说的很有道理。程昱，此事就交由你来负责。主公，那张邈跟吕布怎么办？奉孝怎么看？主公，不妨就让他们打下去，等到他俩两败俱伤，咱们再出手也不迟。好，就按照2位先生的话去做。接下来的几日，程昱便奉曹操之命，对于牵连到张邈背叛中的士卒，无不是被满门抄斩。火锅来喽！这位想必就是糜家小姐吧？当真是国色天香，怪不得先生会动心。周穆过誉了。什么情况？此番多亏先生的计谋，才让我保住兖州。若不是先生算到张邈会去跟吕布结盟，提前做好应对之策，以吕布的勇武，加上张邈在兖州的声望，只怕我曹某会沦为丧家之犬。来，先生，我敬你一杯。这几日已将兖州那些士卒收拾得差不多了，我打算对张邈他们动手，先生有何建议？曹公，主公。嗨，偷贼！这位想必就是糜家小姐吧？当真是国色天香，怪不得先生会动心。3、5个娇妻美妾。曹公，老毛病又犯了，先生见谅。来，咱们来说正事。这几日，我已将兖州那些士卒收拾得差不多了，现在打算对张邈他们动手，不知先生有何建议？这个嘛，张邈可以杀，但吕布却能留一留。这是为何？莫非先生觉得吕布勇武，想让我收他为义子？曹公可使不得呀！吕布此人虽然骁勇善战，但却势力多变，忘恩负义。我让曹公留他的缘故，是为了取徐州。我洗耳恭听。曹公如今嘛，虽然占据不少徐州城池，可陶谦的实力并没有受到太大的影响。此番大耳贼出兵相助陶谦，但曹公退兵后，他却没有离去。曹公可知为何？放肆！他刘备不过是一个知悉贩履的匹夫，竟敢来同我作对。曹公，这完全有可能。大耳贼能力极强，若是他成为了徐州牧，只需要稳定发展一段时间，定然会成为曹公的大敌。先生怎么会知道陶谦怎么会把徐州让给刘备？我他妈《三国演义》看了好几遍，我能不知道吗？曹公，请想一想，如今陶谦年事已高，他2个儿子都是酒囊饭袋，不给刘备还能给谁？此话有理。陶谦在徐州的情况跟我在兖州差不多，他并非徐州本地人士，跟徐州士族的关系也好不到哪去。若是有朝一日陶谦撒手西去，整个陶家只怕下场会极其凄惨。所以陶谦若是将徐州让给刘备，一来可以保住徐州平安，二来刘备看在他出让徐州的份上，也会庇护陶家。不错。没想到先生远在兖州，对于徐州的局势竟也能如此洞悉，但这跟让我留吕布有何关系？呵呵，曹公就算现在杀了吕布，就能立刻对徐州发起第2次讨伐吗？青州黄巾刚平定不久，还没来得及休养生息，我为父报仇，对徐州发起了征讨，而这几日又将参与到叛乱的兖州士卒连根拔起，如此一来，起码1年之内无力再对外发起征战。不错，正是如此。大耳贼占据徐州后，也就有了休养生息、发展势力的机会。一旦让他在徐州站稳脚步，只怕日后便会成曹公的心腹大患。先生的意思是让我将吕布驱赶到徐州，以此来牵制刘备。此计甚妙，甚妙啊！倪真默不作声地立在一旁，心头却已然满是惊叹。从虾仁跟曹操的交谈中，不难看出来，曹操对他可谓是言听计从，几乎是把虾仁当作首席军师来对待。
小珍珍，快则半年，迟则1年，曹州务必取徐州。你接下来有什么打算吗？侄儿的大哥糜竺是陶谦的亲信，若是陶谦战败，糜家定然会遭受灭顶之灾。先生的意思呢？刘备如今已经进入徐州，按照历史发展，要不了多久，陶谦就会病重，把徐州让给刘备。虽说糜真在我这，但等到那时，糜家还是大概率会投靠刘备。不行，我得想想办法。很简单，你们糜家投靠曹州牧，以我跟曹州牧的关系，绝对能保证你们糜家的荣华富贵。先生，这等大事我做不了主。我当然知道，所以我希望你能回到徐州去说服你的兄长。先生，你难道要赶我走吗？小珍珍，我这不仅是为了糜家，更多的是为了咱俩，总不能就这样让你一直不清不白的跟在我身边吧？那好，我就听先生的，回去说服我的兄长。还是古代好，姑娘们都单纯。小珍珍，怎么还叫先生呢？爸爸。两人商讨了整整1晚。第二天一早，糜真就收拾好东西，准备回徐州。大弟，嫂子是准备打算回徐州了吗？不错，你去安排些人手护送你嫂子回去。那我现在就去找三哥。真儿，此行一路顺风，最好早日归来。好的，夫君。对了，真儿，那大耳贼刘玄德据说无比好色，你可千万要小心。糜真离开没几天，曹操便集结大军征伐张邈的陈留郡。在吕布的进攻下，张邈原本就有些吃力，随着曹操的加入，他更是无力抵挡。不到3日，除去被吕布占据的几座城池外，整个陈留郡全都落入曹操手中。孟卓兄，你我兄弟一场，为何要背叛我呢？孟德，念在咱们多年的交情，放我一马。陈宫都是陈宫的主意，是他蛊惑我的。张邈，你妈！我操！你若铁骨铮铮，宁死不屈，看在往日的情分，我或许会饶你一命。但你如此没有骨气，留下来也没什么意义。典韦，送孟卓兄上路。不要啊，孟德！我操！公台，你这又是何苦呢？孟德不必多言，要杀要过随便。公台，你难道真不愿意诚心助我吗？也罢。公台，你临死前可有什么遗愿？我有2件事，还请孟德答应我。你说。第一，请孟德多多照顾我一家老小。我曹操能走到今日，你陈宫也有功劳，供养你一家老小，不过分。第二，我想请问孟德，究竟是何人识破我们的计谋，预料到我们会跟吕布联手，并施以离间计的？典韦，去将你大哥请来，记住，不要让旁人看到。见过曹公，不知曹公唤我何事？先生，公台一心求死，但在临死之前，他想知道到底是何人识破他计谋的。公台，这一切都是虾仁先生所出的计谋。曹孟德，我都是要死之人，你还糊弄我不成？公台此话何意？这虾仁我也曾听闻，是典韦将军和子龙将军的结拜大哥，在你这也只是担任一个小小的运粮官。公台，你都说了你是将死之人，那我为何要糊弄你呢？说着，曹操便把虾仁先前所献的计谋、数字、新式记账法、猥琐发育别浪等一股脑的全都说了出来。公台，曹某所言句句属实，虾仁先生完全是虚怀若谷，不在乎虚名罢了。罢了，像虾先生这样没有被世俗利益蒙住双眼，自然远胜于我。我心愿意了，还请孟德送我上路吧。曹操虽然有些遗憾，但陈宫一心求死，曹操无奈，最终对一旁的典韦点了点头。至此，一代谋士陈宫就此毙命。温侯，如此来看，咱们真是错怪张邈跟陈宫了。你现在说这话还有什么用？莫非是想怪罪我不成？属下不敢，属下只是……够了，你下去吧。我曾3番5次劝谏，奈何你不听劝阻。如今张邈已死，仅凭你一己之力，如何能是曹操的对手？汝等可有什么计谋，能摆脱眼下的困境否？禀温侯，如今曹操军队已把咱们团团围住，想要撤回河内郡已是不可能的。既然如此，咱们为何不反其道而行之？如何个反其道而行之？温侯，现如今所有人都觉得咱们会撤向河内郡，曹操的军队也在西边布有重重关卡，咱们完全可以向东进军，曹操定然猜想不到，也来不及派兵阻拦咱们。文远将军说的不错，这倒是个好主意，只是咱们向东进军又该去哪里？去徐州。温侯，陶谦跟曹操有着不共戴天之仇，温侯去投奔他，绝对会受到重用。哈，
就按照文远说的，咱们向东进军。众将领命后都迅速离开，准备突围事宜。此时吕布却注意到手下大将郝萌并没有离开。郝萌，你还有什么事吗？温侯，虽说曹操预料不到咱们会向东边突围，但安全起见，咱们可以派出一支兵马朝相反的方向突围。如此一来，可以将曹操的注意力吸引过去，让温侯安然脱身。主意倒是不错，可这摆明了是去送死，只怕无人愿意吧。呵呵，温侯可以派高顺那家伙过去呀。高顺将军，温侯命我传达军令，让你突围之时朝西去。放屁！咱们不是向东方突围吗？为何温侯要让高顺朝西去？呵呵，这我也不知道。文远将军有意见，大可以去问温侯。还请郝将军回去禀报温侯，就说我高顺领命了。告辞。高顺，此行摆明了是去送死，咱们去找温侯问个明白。不必了，既然温侯想让我去死，那我也只有奉命而去。曹操跟吕布的战斗很快便打响，听取了虾人的建议，曹操并不打算杀死吕布，只是从南北两面进攻，而故意留出东边一条生路。大哥，这个三姓家奴虽然目光短浅，见人就拜义父，但勇武当真称得上天下第一。呵呵，他若不是勇猛无敌，怕是不知道死了多少次了。走吧，吕布的人马大部分已成功突围，咱们也可以回去了。吕布这么一逃，整个兖州的战事彻底平息下来，曹操也就等于真正掌控兖州。接下来就是奉迎汉献帝，攻打徐州。虾仁跟赵云带着500人马回城，途径一片树林时，林中忽然群鸟乱飞，忽然冲出一支200-300的人马，并且个个带伤，看起来狼狈不堪。双方猛地一遭遇，顿时大眼瞪小眼。糟糕，是曹军！现阵营听令，给我杀过去！杀！现阵营，莫非此人就是高顺？吾乃石家庄赵子龙，让我来会会你。飞虎队，跟我上！杀！赵云所率领的500小兵，那都是虾仁亲自指点训练出来的。在曹军之中，这500人绝对属于一流。然而面对已经负伤的现阵营小兵，仍然不占上风。双方小兵厮杀在一块，谁也不肯后退半步，战况一时间极为惨烈。你这 C 好大的力气！哼，再来。一点寒芒先到，随后枪出如龙。陷阵之志，有死无生。不愧是赫赫有名的现阵营，战斗力果然惊人。这个高顺也很是勇武，怪不得吕布对他是又恨又爱。我是不是要想个办法将此人给收服过来？狗贼受死！狗贼拿命来！咦，现阵营为什么会有2个小姐姐？快救先生！我特么，你们来干什么？都给我滚！大海的味道！哼，狗贼，有本事放开我，咱们1对1单挑。哟，够了，我喜欢。吕灵启小姐，我是文人，为何要跟你1对1单挑？你知道我的名字？如此年轻又英姿飒爽，善用长戟，恐怕只有吕布的女儿吕灵启了。身为温侯爱女，我自然有所耳闻。哼，既然你知道我父亲的名号，还不快快把我放了，不然让我父亲知道，绝对饶不了你。呵呵，落到我家某人的手里，哪有那么容易放了你？高顺将军，快令你的手下住手！他是如何识得我的？哼，我现阵营只有战死的士兵，没有投降的士兵，给我杀！现阵营的精锐果然不是吹出来的，这高顺不肯投降，我难不成还要把现阵营的小兵杀光？难办呀！夫人，你也不想你的女儿受什么委屈吧？你想怎么样？不要碰灵启！哼，用不着你管，蛇蝎妇人。对面的美妇不是严氏，那一定就是貂蝉了。夫人，我不想为难令媛，还请你下令让小兵们投降吧。高顺将军，拜托你了。貂蝉也算得上高顺之主，听到他的话，向来忠义的高顺最终也只能无奈地叹了口气。先生，妾身乃是温侯的侍妾，名为貂蝉，不知先生打算如何处置我跟灵启？夫人请放心，等战事平定下来后，我就将你跟吕灵启一同交给曹州牧。曹操和义父还是有着几分交情，要是能见到曹操的话，或许还有一条活路。如此甚好。大哥，这位将军昏过去了。夫人，咱们还是先行回去，赶快给高将军治疗伤势吧。
在回去的路上，虾仁在和貂蝉的交谈中，很快就弄清楚为何会在这里遇到他们的缘故。高顺将军原本是按照温侯的吩咐朝西边突围，可惜侧有大量的曹军驻守，先阵营死伤惨重，无奈之下，高顺将军又率领小兵退了回来。向西突围，呵呵，吕布这是要高顺来当炮灰啊！既然如此，你母女二人为何会在现阵营军中？回先生，温侯向东边突围时，由于局势太过混乱，我跟林启未能跟上温侯，为了躲避曹军，便进入一片树林，随后便与高顺将军碰到了。再后来就是刚才发生的事了。大哥，貂蝉和吕灵启安置好了，就在隔壁的营帐内。很好，子龙，你再找一名大夫来，给高顺瞧瞧伤势，千万别让他死了。好的，我现在就去。大哥，等治完伤后，是不是要把他们交给周牧？不，暂且将他们安置在营内，不要走漏风声。大哥，嫂子才离开你没几日，你可要把持住自己。子龙，合着大哥我在你心目中就是这样的人吗？大哥，难道不是吗？子龙，我把这三人留下来，不是贪图貂蝉跟吕灵启的美色，而是看上高顺了。高顺，不错，此人武艺高强，忠心耿耿，其率领的县阵营更是精锐中的精锐。只可惜他被吕布排斥，不被重用。若是能劝降高顺，以他的能力，绝对能率领县阵营所向披靡。高将军这会感觉如何？好多了，多谢先生为我救治。不必客气，高将军的伤势不算严重，休息几日便能恢复如初。只是不知将军伤势好了以后有何打算？难道先生不打算把我献给曹操吗？我为何要把将军献给曹操？我是温侯手下大将，先生若是将我献给曹操，岂不是能获得赏赐？呵呵，将军忠勇无双，跟你比起来，区区赏赐不足挂齿。多谢先生抬爱，还未来得及请教先生的名号。不，在下虾仁，乃是周牧手下一员运粮官。这位是我的结拜三弟赵云，还有个二弟名叫典韦。典韦和赵云曾联手击败过温侯，此人能与他二人结拜，看来也绝非普通人。高将军，你若是不肯投靠曹公的话，我可以放你离去，但我有2个条件。第一，貂蝉跟吕灵启不可能随你离去。他们与温侯关系匪浅，不放他们离开也是情理之中。那先生的第2个条件呢？第2个条件嘛，就是你不能再去投奔吕布。这是为何？我是温侯麾下的将军，若是脱困，自当前去寻找温侯。呵呵，将军对吕布忠心耿耿，但换来的是什么？如此之人，难道还值得你追随吗？以将军的能力，不管是投靠曹公，亦或是袁绍、袁术之流，都能获得极大的重用，为何要于忠于吕布？温侯对我有知遇之恩，忠臣又岂能是二主？是吗？那此次他下令让你朝西突围，摆明了就是想让你充当诱饵，替他送死。此番算你运气好，遇上了我。既然你没死，就不再亏欠他什么，为何不再转投他人？先生的好意我心领了，只是眼下我也拿不定主意。有计！高将军，我家周牧素来礼贤下士，但凡将军这般有才之人愿意投靠，绝对会予以重用。你可以暂且在这里住下，好好养伤，顺便考虑清楚伤愈之后，若是仍然不肯投奔曹公，我放你离去便是。多谢先生，我会想清楚的。那高将军好好休息吧。子龙，咱们走。此人态度真诚，没有任何恶意，不妨就按照他说的留下来投奔曹操。还是先暂时留下来几日，看看再说吧。高顺身为武将，经过治疗和1夜的休息，他已经能够自如活动，于是便走出营帐，漫无目的地闲逛起来。目睹了赵云练军的全程，高顺心头微微有些震惊。这些曹军小兵军纪严明，令行禁止。你们军队的日常训练都是这位赵子龙将军所负责的吗？回禀将军，确实是子龙将军负责的，不过制定训练计划的却是我家先生。你家先生？没想到此人虽然只是小小的运粮官，却有如此才能。看来曹操手下也是人才济济，这样的人才却只能来负责输送粮草。你们营地内还有猪？那当然了，先生说我们平日训练必须要吃肉，为此还专门成立了炊事班。那你家先生也跟小兵们一起吃饭？那是必须的，我家先生在军队从不搞特殊化，向来跟我们是同甘共苦。我不如他。高将军来得正好，今天可有上好的红烧肉，快趁热吃。先生，我愿意留下来，但却有一个条件。先生，我愿意留下来，但却有一个条件。是降虾不降曹，我想留在先生身边。
我尼玛，老曹这个人生性多疑，所以在击败黄巾军后，我就把那3000人马还了回去。眼下只有赵云跟500运粮兵，要是再把高顺这样的猛将留在自己身边，老曹会怎么想啊？高顺将军，我不过是一名小小的运粮官，手下的士卒加上府兵不过几百人，你留在我身边只会委屈了你。这个。高顺将军，你放心，曹州牧素来信任我，他看在我的面子上，绝对会重用你的。你一身才能，难道就不想大展拳脚吗？也罢，就听先生的，我留下来投奔明公。哦，如此甚好。高顺将军，你我也算有缘之人，不如咱们拜个把子如何？大帝，这是什么情况？怎么动不动就找人结拜？开个玩笑。高将军，以后你我同为明公属下，定当互相帮衬一番。先生请放心，你对我有再造之恩，我绝不会背弃先生。高顺知道，如同虾仁所言，若是遇上其他曹军将领，等待自己的绝对是死路一条。之所以愿意留下来，更多的是冲着虾仁的面子。高顺将军言重了，咱们吃红烧肉吧。好。这位就是高顺将军吗？果然是威风凛凛。周牧过誉了，顺乃败军之将，还望周牧不要嫌弃，收留在下。高将军客气了，你这般猛将愿意留下，我欢迎还来不及，又怎么会嫌弃呢？这样，我给你3000部族兵器，甲乙一应俱全，助你重新打造县阵营。但凡是主公，没有不喜欢高顺这般悍勇武将的，更别说高顺还擅长练兵，一手打造的县阵营威震天下。历史上在白门楼，高顺宁死不降，曹操也是迫于无奈，所以才杀了高顺。而对比曹操的信任，想想先前吕布的提防，高顺心头感慨的同时，对虾仁又多了几分感激。谢主公，属下告退。多谢先生，我才能够收下这么一员虎将，我爱死他了。明公客气了，此乃属下的职责罢了。哦，对了，貂蝉跟吕布的女儿吕灵起仍在我府上，不知明公打算如何处置他们？那就留给先生吧。不对呀，按照老曹的喜好，怎么着也会把貂蝉收入府中，怎么会将貂蝉赏赐于我？先生之前跟我说过，貂蝉属于人间角色，如今我把她赏赐给你，难道你不喜欢吗？多谢明公。那吕布之女吕灵起呢？那自然也是赏赐于你，让他们母女一同陪伴先生，岂不美哉？黑白双煞，日复一日，刺激。对了，还有一事，我想请问先生。明公请说。数日前，曹洪传来消息，我军已成功将吕布逼入徐州，可刘备并没有跟吕布起冲突，反而将他暂且安置在小沛。此事明公不必担心，吕布狼子野心，又岂会甘心局限在一座小小的小沛？咱们慢慢看便是。周牧把貂蝉跟吕灵起都赏给大哥了。是啊，我这不正准备去和他说这事吗？大哥，你可要保重身体。讲什么呢？你大哥我可是坐怀不乱之人。来到房内，当听到曹操将自己与吕灵起赏赐给了虾仁，貂蝉的神情顿时变得黯然起来。我原本以为曹操会在看在死去义父的面子上妥善安置自己，却没想到自己又被作为玩物一般赏赐给了虾先生。他好像不太乐意的样子。夫人若是不喜欢待在这里的话，大可以离去。祖师爷附体36计之绝技，欲擒故纵，先使对方放松戒备，然后再将对方牢牢掌控。不必了。先生为人宽厚，在这乱世之中，妾身能有一安生之所，已是莫大的荣幸。那好，夫人若留下，我自然不会亏待你的。时候不早了，夫人可先歇息了。先生这么着急的吗？大帝，夫人，你误会我的意思了，我可是正人君子，不会强迫夫人的。是我看低先生了。没想到先生是如此正直之人，倒是与我以前所见到的其他人有所不同。大帝，这娘们太不老实了，要我说，直接把她打杀了事。可三哥说让我来向你请示一番，所以就给你绑来了。这绑法谁教你的？有什么不对的吗？很对，很对。哼，贱人，才离开我父亲多久，你又开始移情别恋了？果然是水性杨花。灵起，你怎么能这么说我？我可是你二娘。呸！我可不认你！我告诉你，我现在就要走。灵起，你作为温侯之女，若不留在先生府上，曹公定会拿你作为跟温侯谈判的筹码，怎会轻易放你离去？
先生，林启他被温侯给宠坏了，性格顽劣，还望先生不要责怪他，日后妾身会教育他，让他好好侍奉先生。接下来的几日，一封天子的秦王诏书打破了兖州的宁静。曹操世代为汉臣，在收到天子要求自己秦王的诏书后，有些举棋不定。天子派来使者，说是让我派兵秦王，你们说咱们要不要将天子迎接过来？禀主公，我觉得不必。说来听听。主公，徐州还未平定，韩先、杨凤刚刚将天子迎到洛阳，往北连接张阳。咱们若是去迎接天子，势必要跟他们发生冲突。况且天子到来，势必要多不少麻烦，到时候主公也就成了众矢之的。刘烨此言差矣。主公，天子毕竟是天下之主，主公一向以匡扶天下为志向，岂能因为些许困难就放弃呢？文若先生说的不错，将天子迎来，咱们就有大义之命，还请主公恭迎圣驾，并且一定要赶在其他诸侯之前。你们说的都有些道理，我再琢磨琢磨。差不多到晌午了，你们先回去吧，下午再来议事。典韦，备马。先生，我今日前来是想跟你说一说关于迎接天子的事。那明公的意思呢？虽说我如今拥兵割据一方，可我毕竟还是大汉臣子。如今天子有难，我岂能袖手旁观？明公忠义，令人敬佩。其实我也建议明公去奉迎天子。先生这次的想法倒是跟我不谋而合。呵呵，非也，我是想让明公把天子掌握在手中，挟天子以令诸侯。先生此话何意？禀明公，眼下各方诸侯混战，割据一方，但他们却跟明公一样，名义上还是大汉的臣民。可明公细想，若是将天子掌握在手中，便拥有大义之名，以此来号令天下，笼络四方人才。先生的这番言论不可谓不大胆。天子乃是一国之君，但凡是臣民，都当对天子忠心耿耿。如此作为，我岂不是会落下骂名？呵呵，那明公觉得是天下大业重要，还是区区骂名重要？自然是天下大业重要。那就对了，明公要知道，历史由胜利者书写，只要明公赢了，史书上只会记载是明公于危难之中力挽狂澜，拯救大汉江山。多谢先生指点，就按先生所言，我稍作准备，这就去奉迎天子。哦，对了，明公记住，动作一定要快。袁绍43公占据河北，实力雄厚，手中更有传国玉玺，千万不能让天子落到袁绍手中。我记住了。诸位，我已经下定决心，今日就派兵前去迎奉天子。不久前主公还犹豫不决，怎么这么快就下定决心了？文若兄为人坦荡，难不成是程昱这个小人跟主公说了些什么？只要咱们将天子迎奉过来，我们便可以奉天子以令诸侯。我敕令以至四方。主公，此事万万。我意已决，诸位无需多言，你们都下去做准备吧。午后咱们便出发。程仲德，你若想劝说主公，给主公献计，大可以大大方方的在明面上，又何必在背地里耍些小手段？莫非是嫉妒我的才华？子阳先生，此言何意？君子坦荡荡，小人长戚戚。程仲德，你又何必遮遮掩掩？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要是没事的话，我就先走了。这个程仲德仗着主公信任，竟然不把咱们放在眼里。呸！没想到竟会是程昱向主公进言，只是他为何要私下离去？难道真如刘烨说的那样？我倒不这么觉得。志才，你觉得以程昱的为人，会做出这样的事情吗？虽说这计谋的风格的确是有点像出自程昱之手，但他性格刚戾奔欲，也不是藏头露尾之辈。那凤孝觉得是谁？哈哈，这还用说？当然是主公背后的高人了。自吾等三人投奔主公以来，那位高人屡屡献出奇谋，如今却连他的身份都查不出来。文若兄，你这是怎么了？如此闷闷不乐？主公刚才说奉天子以令诸侯，握敕令以治四方。你们说，主公到底是治世之能臣，还是乱世之枭雄呢？诸位，我已经下定决心，今日就派兵前去迎奉天子。只要咱们将天子迎奉过来，便可以奉天子以令诸侯。我敕令以治四方。奉孝，你说主公到底是治世之能臣，还是乱世之枭雄呢？听取了虾人的建议，曹操要赶在袁绍之前迎回天子，所以当日便整备大军朝西而去。而此时的汉献帝刘协正被李榷、郭汜二人追击，虽有杨凤、韩先护送，但却也是狼狈不堪。看来天子非我莫属了。怎么？主公想怎么办？我的意思是说，看来救驾的非我不可了。
臣兖州刺史曹操叩见吾皇。忠臣呐，患难见忠臣呐！爱卿平身。臣的坐骑羸弱不堪，因此迟到，臣告罪。典韦，爱卿，这是何物啊？陛下，这是刚刚烹熟的鸡汤啊，请陛下揭盖。陛下，这碗鸡汤我家主公可是熬了2年半，你赶紧趁热吃吧。爱卿啊，朕已经半年多没有食过肉味了。就在此时，杨凤、韩先担心曹操无法容下他们，便以追击李郭2人为借口，领命自行离去。至此，天子刘协彻底落入曹操之手。禀陛下，臣有本进奏，东都洛阳眼下已是残破不堪，宫廷庙宇皆为乱军所废，而且洛阳距西凉贼军太近，臣为天子安危所忌，为中兴大汉宗室所想，恳请迁都许昌，重建朝廷，重振朝纲。凡曹爱卿所奏，朕无不照准。迁都于许昌。许城，天子刘协于行宫中设宴，招待文武百官，但此次宴会的主角却并非刘协，而是曹操。此番陛下能够平安归来，一切多亏了大将军。是啊，若不是大将军，只怕天子危矣。大将军真乃我大汉镇国柱石。陛下看看吧，陛下好好看看吧，只有在许昌才能得到这么多精兵猛将的保护，朝廷才能安然无忧啊。朕刚刚逃出狼窝，却又落入虎穴，这可怎生是好？曹操会不会把朕杀了，自己当皇帝？那朕不就成了个弃物了吗？就在刘协脸色难堪之际，杨彪见此情形，眉头微皱，便出来解围。红龙杨氏连续4代人都位列3公，威望丝毫不亚于袁绍的家族，可不能怠慢了。此番陛下能够脱困，全赖大将军，但陛下对大将军信赖有加，让你独揽大权，你可不要学董卓之举。杨彪说完便转身离去，甚至没给曹操说话的机会。这时他才注意到，杨彪、种吉这些忠心于汉室的大臣看向自己的目光颇为不善。原本志得意满的曹操，瞬间被一盆冷水浇醒。陛下，臣感觉有些不适，想要回去歇息。刚才杨彪等人神色有些异常，恐会有不轨之举。典韦，你马上派人去检查行宫周围，看看有没有刺客。诺。很快，典韦便带人调查清楚，行宫周围并没有什么可疑的人物。但尽管如此，曹操还是有些心神不宁。主公，不如你去见见我大弟。也好。这么晚，打搅到先生的美梦了。好，那我就说了。明公多虑了，杨彪若是真敢刺杀明公，那明公的宗亲大将们又岂会饶了他？刚刚安定下来的天子和文武百官，搞不好又要踏上逃亡的道路。话虽如此，但先生有所不知，方才宴会之上，他与一众大臣对我表现的也是极为不满，只怕日后会有很多麻烦。老曹这么一说，还确实提醒了我。尽管老曹掌控朝廷，独揽大权，但朝廷内部还是有很多人反对他，就连先前吃不饱饭的天子刘协，对他也会生出怨恨之心，以至于干出衣带诏这样的事。明公要想避免这种局面的发生，属下倒是有一个主意。先生快请讲。明公可成立一朝廷机构，名为校事府。校事府？敢问先生，何为校事府？校事府嘛，主要对外负责收集军情、策反、暗杀等工作，对内则负责监视，上至王公大臣，下至黎民百姓，就连陛下也要在校事府的监视范围之内。先生，这校事府的权力是不是太大了些？明公，那些老臣们迂腐不堪，而且个个阴险狡诈，明公要不想出什么乱子，就必须成立校事府。此事我需要斟酌一番。只是先生，这校事府一旦设立，该由何人统领何事？校事府权力之大，必须由明公掌控，方才不会出乱子。所以统领校事府的人必须对明公忠心耿耿。这么一说，不如就由先生你来吧。
如此重要的职位，明公还是另寻他人吧。开玩笑，在家观赏黑白双煞，他不香吗？这么得罪人的差事，狗都不干。既然先生不愿意，那我也不好勉强，只不过还需要先生为我举荐一人。这个嘛，此事若是交由郭祭酒，明公以为如何？二人就成立校士府的细节商议一番后，眼看天色不早，曹操便起身离开。次日一早，曹操命人将郭嘉请了过来。奉孝，此番我将天子迎奉过来，虽看起来掌控权势，风光无限，但朝堂之下却是暗流涌动，不少顽固老臣将我视为董卓之辈，恨不得把我碎尸万段。主公今日说话怎么有些奇怪？主公勿忧，吾等定会誓死效忠主公，不会让那些人得逞的。有你这句话，我心安许多。但咱们也不能掉以轻心，毕竟那些人威望和权势都不小，所以我打算成立新的机构校士府。校士府，主公，敢问何为校士府？此机构对外负责收集情报，劝降刺杀；对内则监听文武百官。曹操将校士府的职责缓缓道来，郭嘉听后心头一颤，脸上满是讶然之色。他倒不是惊讶于校士府的权势滔天，而是因为这几日他也有过类似的想法。这个名为校士府的机构，规章制度极为完善，各种手段也是极其高明，这绝不是主公所能想出来的，恐怕还是那位高人。没想到他又抢在我前面。怎么了，奉孝？莫非是你觉得不妥吗？禀主公，其实我也有类似的想法，没想到主公跟我道不谋而合了。如此甚好，那我便将校士府交由奉孝你来负责，你意下如何？属下遵命。在曹操的全力支持之下，校士府很快创办起来。百官们虽然知道有这么一机构，但都只当它是对外收集情报，并没有放在心上。而另一边，虾仁苦心研究许久的花露水也终于制作出来。先生，这是何物？为何如此香气扑鼻？这是我发明的3种香水，最中间的名为六神玉露，不仅香气纯净，还可以驱除蚊虫，更能驱肺止痒，醒神提脑。先生可真是厉害，竟能做出如此奇妙之物。那必须的，如今世人一般用炉子熏香，或是用香囊佩戴在身上，我这六神香水使用方便，只需滴在身上便可以留香持久，所以我打算把它生产售卖，夫人觉得如何？若是如此，定当大受欢迎。那先生，那2种又是什么香水？这是我用玫瑰花瓣制作出的香水，象征着成熟冷艳的女子，我将其命名为空蝉。他竟然专门研究出一款香水送给我，甚至还用我的名字命名，蝉儿。谢谢先生。祖师爷诚不欺我。先生赠给二娘香水，难道就没我的份吗？有，灵启不要着急，这一瓶是我用柑橘制作出来的香水，甜中带酸，正符合灵启你的性格，因此我将它命名为启梦。哇，谢谢先生。半月之后，许都的第一家香水店正式开业，瞬间便引起了轰动。很快，六神香水便在许都风靡开来。夫君，那名为空蝉的香水，如今可是重金难求，你就帮妾身找虾先生要一些吧。先生平日里操劳政务，怎可为了此等小事去打搅人家？不去。夫君，你看这是什么？既然如此，主公，苟活先生让我递交一份书信。典韦，你最好期望此信是要紧的事。这群汝南的黄金反贼，竟敢屡次侵犯我的兖州。典韦，即刻传命，令高顺率领县阵营即刻清剿黄巾军，不得有误。诺。且慢，顺便告诉你大哥，让他一起随军前往。我知道了。夫人，这六神玉露价格亲民，走的是群众路线，而空蝉跟启梦瞄准的是达官贵人，走的是贵族路线，所以要控制好产量，让别人有钱都买不到。妾身知道了。叔父，再用力一点。那先生，今夜让妾身留下来侍奉您吧。大帝，这个憨货整天竟不干人事。大帝，近些日子，汝南黄巾反贼屡次侵犯兖州，主公烦得亚痞，所以要派兵剿灭他们，让我来通知你随军前往。大和，跟张饶的100万青州黄金比起来，汝南、颍川两地的黄巾军只是小打小闹，根本不成气候。主公为什么要大哥随军？这个主公没有说，我还要去通知高顺将军，先溜了。
高顺，等一下，你说这次征讨黄巾军的是高顺？不错，是主公亲口说的。哦，那这就不奇怪了。自从老曹拨给高顺3000士卒，让他重建县阵营以来，已过了小半年的时间，定然要经过血与火的洗礼，才会成为一支强军。大哥，这跟让你随军有什么关系吗？呵呵，当然有关系。高顺归降不久，让高顺独自领兵的话，老曹恐怕心有顾虑，但派其他人一块前去，老曹又怕寒了高顺的心，所以我去最合适。毕竟高顺是我劝降的，这个老曹聪明着呢。除了高顺的3000县阵营外，曹操另外调拨3000骑兵，交由赵云统领，一同前去讨伐汝南黄巾军。典韦也亲率一队亲兵对其进行贴身保卫。无所谓，无所谓，原谅这世界所有的不对呀！大哥唱的这是什么歌？曲调什么的怎么从未听过？从歌词中不难看出，先生用情至深，只可惜先生这个歌声嘛，就不敢恭维了。哎呀，今日阳光明媚，万里无云。子龙，说起来，咱们三兄弟已经很少一同行动了吧？是啊，大哥，二哥比较忙，很少与我们同住。结拜时咱们说好的有福同享，有难同当，可现在他混成了保安队长，咱们两个却还在厨房杀猪宰羊，都怪大哥，我识人不明啊！启禀将军，距离此地不足10里有一处村屋，正在遭到黄巾反贼的猛烈进攻。黄巾反贼有多少人吗？据斥候来报，敌军最少有1万人之多。黄巾军聚集1万大军，仅只是猛攻一座村屋，听起来怎么有点古怪？咱们现在所在的地方叫什么名字？先生，此地名为葛坡。葛坡？哦，那就对了。高顺将军，咱们此番前来就是为了讨伐黄巾军，不过敌势不明，咱们可先去看看再下决定。好，一切皆听先生吩咐。自从黄巾起义失败后，便面临着粮草不足的困境，何以领着数万黄巾军在汝南、颍川一带活动。而许褚此人武艺高超，无比凶猛，许家村也是民风彪悍。早在黄巾之乱初期，他便聚集壮丁和宗族数千，修建村屋，以此来抵御贼寇的侵袭。何以，你手下这些士卒也太废物了！我劝你还是早点回去，莫要自找麻烦。这个狗日的许褚竟然如此难啃！屈帅莫急，咱们足有上万人，就算许褚他是个王八，也要给他绞碎了。没错，今日必定攻破村屋，劫掠里面的粮食。可这许褚如此勇猛，兄弟们都不敢进攻，你们有何妙计？屈帅，许褚就算再怎么勇猛，他也只是一个人。要是能想办法把他骗出来，咱们这么多人，难道还不是他的对手吗？哦。不错，许家村除了许褚外，其他人不足为虑，只要把他骗出来，不愁拿不下他。许褚，我们也不是真想攻打你，只是缺少粮草，马上要饿死了人了，实在没有办法。要是你们肯提供点粮草，我们愿意拿出金银财宝作为交换，并且马上撤兵。听闻此言，许褚有些异动。许家村的青壮加起来不过1000余人，而且急缺甲衣，箭矢几乎已经用尽。此番黄巾军来了足有1万员，继续打下去，只怕还真难守住。不妨给他点粮草，等他退兵后，咱们去兖州投奔曹操。你想要多少粮草？不多，1万担就够了。他娘的，太欺负人了！1万担粮草够万人大军近1月所用，你们怎么不去抢啊？我这里最多给你1000担，想要1万担你就自己进来拿。呵呵，这就上当了。这许褚果然是个四肢发达、头脑简单的莽夫。等下交易的时候，你们听我号令行事。来人，把珠宝送过去。双方交易达成一致，许褚带领一队民兵推着粮食车缓缓走了出来。何仪见此情形，心头暗暗窃喜。就在双方距离不到10步之时，何仪突然动手，打死你个龟孙儿！哼，老子早知道你没安好心，兄弟们，操家伙！你们拖住他们，某去砍了何仪。只要何仪一死，黄巾军定然不攻自破。杀！何仪打着交易的幌子把许褚诓骗出来，许褚也是想着借此机会，凭借个人勇武将何仪斩杀。双方是老鹰对上老鹰，可谓是棋逢对手。杀！你疯弟弟！我扶养。哼，不怕死的尽管来。许仲康，你今日已是瓮中之鳖，若是肯降，我定然给你封个大将军。呸！就凭你们这些反贼，也想招揽我？做梦！找死！兄弟们上，给我杀了许褚，拿下许家村。正当何仪准备发起冲锋时，大地突然隐隐颤动，只见一支如同钢铁洪流般的精锐铁骑朝这边高速奔来。县阵营是曹操的人马。
阙帅，此刻为了拿下徐家村，咱们一时阵型混乱，这个节骨眼上不能与其交战，咱们赶紧撤吧。呵呵，想跑哪有那么容易？高顺、子龙，你们各率3000兵马从两侧绕过去，断掉他们左右撤退的道路，把他们都留在这里。看在虾人的面子以及对高顺的尊重，曹操可是给县阵营做到了全员接甲，从头到脚都被铠甲笼罩，只有眼睛暴露在外。如此大手笔，可是掏空了曹操的家底。夏侯惇、曹洪对此羡慕、眼红、嫉妒，负责政务的荀彧更是心疼的好几天睡不着。当双方人马撞击在一起时，凭借着铠甲的精良，县阵营士卒们没有倒退半步，只是高高举起大刀，重重落下。而反观黄巾军的攻击，根本无法伤到县阵营士卒分毫。双方交手不过片刻的功夫，黄巾军便死伤惨重。高顺练兵的才能果然不凡，吕布还真是有眼无珠，活该你的老婆和女儿都落在我手中。无奈石家庄赵子龙，无奈开封典韦，贼将受死。一边是高顺的县阵营，一边是能跟吕布交手的赵云和典韦，这尼玛个个都是狠人，也太恐怖了吧！我操！我操！一片是的，平乱世，手中持枪，定江山，大风起兮乌龟桥。无奈开封典韦，我操！先生粗略估计，此战黄巾军伤亡3000余人，俘获2000余人，敌军首领何仪、何曼、黄绍皆被斩杀，我军伤亡300余人。很好，毕竟县阵营都是训练有素、全员披甲的正规军，对上黄巾军这样的泥腿子，还不是小菜一碟。大婆，这位便是许家村的许褚，正是他带人挡下的黄巾军。哦。这身形，这逼格，跟点憨憨简直一模一样。往那一站，就透着一股逼王气势，仿佛天地间罕逢敌手。不愧是号称虎痴的许褚。在下亳州许褚，见过先生。不，许壮士不必多礼，在下虾人，乃是兖州牧曹公帐下运粮官。这位是高顺将军，这位是我二弟典韦，三弟赵子龙。早就听闻许壮士英勇无双，今日一见，方才知道盛名之下无虚事，对上上万黄金反贼也丝毫不落下风，实在是令人叹为观止。那必须的，区黄巾军，某还是不放在眼中的。来，你们且随某进村，某要好生招待你们。如此甚好，如此甚好。无奈开封典韦，憨批走了。二弟，你觉得许褚这人武力如何？武力如何我不知道，不过我初次见他，就有一股从未有过的亲近感，好像是一奶同胞的兄弟。不，那你等会跟我打下配合，咱们把他忽悠过来当小弟。哦，我知道了。没酒了，来，我敬先生和几位将军一杯。这叫什么美酒？狗都不喝。我说典韦兄弟，怎么你莫非对某的美酒不满意？哦，对不起，我不是说你的酒垃圾，我是说除了毛虾，其他酒都是垃圾。哟呵，我说你个小逼崽子，请你喝酒还挑三拣四的，一看就是土鳖。也罢，今日我就刀割屁股，给你开开眼。当清澈的酒液倒入碗中，浓郁的酒香四散开来后，原本嗤之以鼻的许褚瞬间面色为之动容。这酒如此之香，莫非就是传说中的毛虾佳酿？不错，正是毛虾佳酿。维哥，维哥，好酒，好酒，典韦兄弟，你说的果然不错，这毛虾佳酿比我家的酒好喝多了。是某的路走窄了。那必须的，许褚弟弟，这酒可是我大哥亲手酿的。这小子还挺上道，如此美酒竟是先生所酿造，不错，正是虾某人。许褚兄弟，你我一见如故，不如咱们就拜个把子吧，只要你愿意，日后美酒定当管够。What the fuck！ 先生，美酒虽好，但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跟某拜把子的。许褚壮士，你这意思，莫非是说我和我二哥是阿猫阿狗？就是，骂我兄弟可以，但是骂我不行。告诉你，我跟子龙联手，曾经可是击败过吕布的。我观吕布不过插标卖首之辈，联手对之也不怕让别人笑掉大牙。这么说你是不把我们兄弟放在眼里了？不如咱们比一比，你若是输了，就给我们三兄弟当马仔。
比就比，那我要是赢了，你就给我当小的。哟呵，出来单挑了，单挑了，单挑了，出来单挑了。跟随虾仁这么久，典韦也变得颇有心计，赢了把许褚收为小弟，输了就把保安队长的职位让给许褚。如此一来，典韦可谓是立于不败之地。典韦兄弟想如何比试？拳脚还是刀剑？拳脚刀剑无眼，容易伤了和气。我看你比我还要壮实，就不欺负你了。咱们比试力气，你看如何？实不相瞒，典韦兄弟，我可是在10里8村出了名。当年我可是曾拽着2头牛的尾巴，倒行上百步。哼，今日你这个小弟我收定了。许褚弟弟，我还以为你有多厉害呢，也不过如此嘛。呸！这算什么比试？谁能把自己给搬起来？你行你来，我倒想看看你的力气有多大。谁说不行的？今日就让二哥给你好好上一课。说完，典韦便去准备长枪和绳子，还有一块比自己重20-30斤的石头。子龙将军，典韦将军莫非真能把自己给搬起来？冷的，说起来，当初我二哥就是这样被大哥骗到手的。怎么样，许褚弟弟，我是不是赢了？你这是耍着？咱们说的是比气力，这算哪门子的比气力？这怎么不算了？我大哥说过，知识就是力量。果然是近瞎者黑。二哥跟大哥相处久了，也变得狡诈起来。子龙，我可是你大哥，有你这么说大哥坏话的吗？不过嘛，这个许褚好像不太乐意。子龙，你去把我的烧烤架拿出来。好的，大哥。这是什么东西？为什么这么香？太好吃了！这是某出生以来吃过最好吃的食物，能不能再给某一些？许褚弟弟，你只要答应跟我混，以后我保你吃香的喝辣的。二哥，四弟，择日不如撞日，咱们就今天拜个把子吧。子龙，快去准备香案。好的，大哥。这一拜，终看一当。我抖音第一深情虾仁饭，我开封多动症典韦，我石家庄白毛赵子龙，我亳州杀马特许褚，结为异姓兄弟，不求同生，但愿同死，皇天厚土，实践自心，背义忘恩，天人共怒。是兄弟，咱们就一起去贪玩，不，一同辅佐曹公，建立一番事业。大哥、二哥、三哥，大哥、二哥、四弟，大哥、三弟、四弟，二弟、三弟、四弟，大弟、二弟、三弟。何以等人身死，余下几万老弱病残的黄巾军也是望风而逃，投奔袁术而去。如此一来，汝南、颍川2郡便彻底落入曹操的掌控。而此时的虾仁也没有在许家村过多停留，隔日便带着众人折返回许都。得知消息的曹操一早便在府中等候。此番能够击败汝南黄巾，诸位功不可没。高顺将军当真是名不虚传，你所打造的陷阵也堪称天下第一强军。明公过誉了，这一切都是明公对属下信任，属下无以回报，唯有尽心尽力啊。先生，这位是？禀明公，这位便是许家村的壮士许褚许仲康，正是他率领村民拖住了黄巾反贼，我们才能顺势拿下何以等人。他跟属下一见如故，已经拜了把子，如今是我们的四弟。自称接天夜叉的何曼就是被他斩的吗？不错，果然是一员虎将。明公，我这兄弟力气猛如虎，而且为人憨厚老实，所以我们都称呼他为虎痴。大丈夫自当建功立业，所以仲康便随我们前来许都，还望明公能赏赐他一番前程。如此英雄人物，自当好好重用。暂且提拔你为都尉，许家村的那些青壮便为你的部下，你与你兄长典韦一同护卫我左右。多谢明公提拔。没想到先生不仅精于谋略，更是善于挖掘人才，有你相助，实在我之幸啊。只是先生淡泊名利，不喜入朝为官，着实有些可惜。糟糕，老曹的疑心病又犯了。明公知道的，属下不喜名利。先生放心，曹某不会多想，回头我就命人四下搜寻美女，给你送到府上去。多谢明公好意。在见过曹操之后，虾仁便带着3兄弟回府了。听到虾仁回来的消息，貂蝉赶忙带着吕灵起前来迎接。见过先生。还叫先生呢？夫君。两位夫人。夫君。大弟，你们等下再亲热吧，我们都快饿死了。
大帝，此行徐州太过危险，要不我和四弟也去吧？是啊，大弟，这么危险的事，为什么只带上三弟，不带我跟二哥？这几日我不在，两位夫人可曾想我？妾身当然想念夫君。你们两个，我说了多少次了，私下里该喊什么？爸爸。大事不好了，大帝，你快出来！憨批，什么大事，非要现在找我？哦，糜芳来了，要见你，说是有要事。他怎么一个人来兖州了？糟糕，憨批，你先去招呼他，我随后就到。多日不见，不知虾兄可还好？子方兄客气了，有话不妨直说。实不相瞒，虾兄，我是随孙乾先生前来兖州拜见天子与大将军的。你是与孙乾一起来的？不错，前2日陶州牧突然病逝，此前便把徐州让与了刘备。此次孙乾先生受命来许都面见天子，是请求天子册封刘备为徐州牧的。孙乾作为刘备的心腹，被派来拜见天子，与曹操为刘备讨要册封徐州牧的诏书，合情合理。但这个糜芳为什么会跟孙乾一块？莫非糜家投靠了刘备？子方兄，令妹最近如何？哦，小妹最近身体健康，一切安好。子方兄，我好歹也算是你的救命恩人，你说起话来为何吞吞吐吐？你不妨直接告诉我，你们糜家是不是把真儿许配给了大耳贼？不论是陶谦去世，还是我糜家跟刘备定下婚约，虽然不是绝密消息，但虾人远在兖州，究竟是如何得知的？虾兄，你对我有恩，有些话我也不瞒着你。小妹虽然跟你情投意合，但婚姻大事要有媒妁之言、父母之命。如今家族是由我大哥当家做主，他打算把小妹嫁给刘备，就算我跟小妹极力反对，也是无用。呵呵，糜家先前不过是商贾之家，正是由于糜竺出任别驾从事后，这才飞黄腾达。如今陶谦去世，为了保证糜家的未来，糜竺当然会将糜真许配给刘备了。至于我嘛，不过是曹公手下的一名运粮官，如何能与徐州牧相提并论？虾兄言重了，我大哥对此也是深感抱歉，于是派我前来向虾兄赔礼道歉。这里是一份礼单。不必了，子龙送客。虾兄，子方兄请回吧。好你个大耳贼，你竟然敢跟老子抢女人！大哥，你也别太难受，这只能说明你跟糜小姐之间有缘无分。子龙，我要是做什么，你们会不会跟着我干？大哥，这是什么话？咱们兄弟一场，不管上刀山下火海，我自然都会追随大哥。那就好，你随我去徐州一趟。大弟，你去徐州干什么？还能干什么？当然是抢亲了。大弟放心，既然要去，咱们4兄弟一起去。此事不可，你2人还需要留下来保护明公。此番只需要子龙随我同行即可。好，大哥既然要去，小弟自然不会推辞。事不宜迟，二弟，你现在就去找明公，就说我有要事相商。刚刚的朝会上，孙乾面见天子，提出刘备想要徐州牧的要求，诸位怎么看待此事？这刘备的胃口可真够大的，上来就要州牧一职，不给他又能如何？仲德此话不妥。说来听听。主公，徐州牧对刘备来说只不过是一个名号而已，咱们给与不给，对于他统领徐州干系不大。最重要的一点，有吕布牵制住他，他就算成为徐州牧又能如何？文若说的不错，还好当初没杀吕布，否则给刘备一些时日，只怕真的会成为心腹大患。主公，哎呀，今日就暂且先到这里，我有些发了，你们都先退下吧。今日先生怎么这么有空？明公，属下今日前来是有事相求。自从结识先生以来，曹某还从未见过先生这般姿态。先生有话直说便是，能帮的话，曹某绝不推辞。明公，我打算去一趟徐州。交谈片刻后，虾人将糜真跟刘备定下婚约一事简单的叙述了一遍。没想到先生竟是为了一介女子。先生乃是大才之人，又岂能因为一名女子将自己身陷险境？若是先生愿意，我大可以再送先生10名8名女婢。弱水3千，我只取1瓢，还望明公成全。此事非同小可。先生，你先别急，我为你书信一封，或许可以让刘备把人送来。呵呵，明公就不要安慰属下了。如今刘备统领徐州牧，自为一方霸主，他怎么会因为一封书信就把人送过来？好，那你要多少兵马？不多，子龙率领500飞虎队足矣。若是此次属下回不来，还望明公能够善待典韦和许褚。应该的。徐州有校士府的探子，先生若有需要，可找奉孝商议，让奉孝配合先生行动。校士府
校士府由郭家负责，这样一来，我的身份不就暴露了？不过事态紧急，也顾不得那么多了。哦，对了，明公，此次刘备不是派人来见天子吗？明公大可以应允下来。先生又有什么妙计？呵呵，明公只要书信一封，让他取吕布的人头作为代价来换取周牧之位。除此之外，明公再派人偷偷通知吕布，就说刘备对他有不轨之举。如此一来，二人必定翻脸。若依先生所言，刘备杀了吕布，那日后讨伐徐州确实能少不少麻烦。即便刘备未能成功，他与吕布也会闹得势同水火。此计可行。商议好细节，虾仁便离开。不过曹操还是有些不放心，毕竟虾仁在曹操弱小时便开始辅佐至今，可谓是心腹谋臣。典韦，去将奉孝先生请来。见过主公。奉孝，孝士府在徐州那边开展的如何了？禀主公，进展很顺利，徐州官署几名官吏已经被成功拉拢过来，愿意对主公效忠。不过主公要是眼下就想进攻徐州的话，有些操之过急了。非也，我并不打算现在就进攻徐州，只是有一件事需要你去办。请主公吩咐。开始曹操心中有些犹豫，以郭家的聪明才智，不难判断出虾仁就是那位高人。不过思考再三，为了让虾仁安全归来，曹操便将虾仁去徐州抢亲一事向郭家如实道来。果然是虾仁，否则主公怎会对他如此看重，允许他私率兵马前去徐州抢亲？若不是此次为了抢亲，只怕他的身份还不会暴露出来。请主公放心，我会吩咐校士府的人对虾仁进行配合。那就好。对了，奉孝，此事最好不要外扬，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属下自是明白的。夏先生哪里都好，说起来，他身边的貂蝉跟吕布之女吕灵起也都算得上人间绝色，怎么会如此想不开呢？嗨哈，主公，您可以换个角度想一想，这也说明夏先生看重情谊，将来若有什么变故，也定会对主公奋不顾身。你说的不无道理，不过无论如何，一定要保证虾仁的安全归来。大帝，此行徐州太过危险，要不我和四弟也去吧？是啊，大帝，这么危险的事，为什么只带上三弟，不带我跟二哥？此去徐州，我的确考虑过带你俩同行，只是如今乱世，别人都吃不饱，你俩这体格未免显得太过扎眼，很容易引起刘备的注意。行了，此番我和子龙不在，府上的安全不可马虎。大哥放心。貂蝉，我的貂蝉在哪里？温侯。原来是文远，来坐下陪我饮酒。温侯，夫人的下落有消息了。刚才有人自称是曹操的使者，秘密投递过来一封书信，此信据说是曹孟德所写。他在信中说貂蝉夫人正在许都，已被他妥善安置。许都完了，貂蝉落入了人妻曹手中。温侯莫要动怒，这是书信，您先过目一下。好你个大耳贼，竟然如此无耻！那糜家的小姐据说也是国色天香，她得了糜家小姐还不满足，竟然还在惦记着我的貂蝉。温侯，按照曹操在信中所言，刘备曾派人向他索要貂蝉夫人，我看此事恐怕有诈。刘备素来宽仁忠厚，又不是好色之徒，怎么可能会向曹操索要貂蝉夫人呢？这有什么不可能？你莫非忘了咱们出至徐州时，关羽、张飞二人对我是何态度？温侯，那你打算按照曹操的吩咐行事吗？是刘备不义在先，如何能怪得了我？况且那曹操向我许诺，只要我帮他除去刘备，便可任命我为徐州牧，并且将貂蝉与灵起送还回来。我吕布狠起来，连自己的义父都能捅，更别说区区一个刘备了。温侯，你要不要去见见曹操派来的使者？那人看起来气度不凡，倒像是胸有韬略之人。闲着没事，倒也可以前去看看。吕布先前还有所怀疑，怕是其他人假冒曹操，但见到赵云以后，心中的疑虑顿时烟消云散。你就是大将军派来的使者，果真是气度不凡。在下叶问，见过温侯，温侯称在下叶师傅即可。原来是叶师傅，呵呵，久仰大名。虽有校士府的配合，但想混入徐州城并且抢走迷针，还是极其困难。经过一番深思熟虑，虾仁决定还是借助吕布的力量。要是让吕布知道貂蝉和吕灵起已经被我收入府中，不知道会怎么想。不知对于我家主公的提议，温侯觉得如何？大将军提议甚合我意，只是想攻取徐州却并非易事，徐图之。徐图之个鸡毛啊！再过半个月就是刘备跟糜真的大婚之日，到时候黄花菜都凉了。温侯此言差矣，刘备如今初得徐州，根基不稳，正是击败他的最佳时机。若是等他羽翼丰满，温侯再想败他，可就难了。
先生言之有理，只不过仅凭我手中的几千人马，想进入徐州城，恐怕也不是那么容易。不知先生有何高见？这个嘛，下个月就是刘备跟糜家联姻之日，徐州境内定然鱼龙混杂，正是温侯动手的好时机。届时温侯可以找曹豹合谋，里应外合，一举拿下徐州。失去貂蝉后，向来纵情声色的吕布不满足只有严氏一人，又将目光看向陶谦手下的将领曹豹之女。曹豹不敢拒绝，只能将女儿献上。君若不弃，不愿拜为岳父。自从刘备入主徐州后，虽说看在陶谦的面子上，对陶谦的老部下也是多加照顾，但说到底，他还是更加偏向于自己的嫡系。如此，像曹豹这样的徐州老人，不免会受到打压。先前便听夫人提及过，曹豹私底下经常会抱怨刘备，若是有这位便宜岳父相助，那夺取徐州确实是易如反掌。温侯可以拿参加刘备婚礼为借口，提前几日率领500精兵前去徐州城。只率500人马，会不会太少了些？万一刘备心有不轨，我岂不是给了他下手的机会？呵呵，温侯有所不知，刘备此人向来惺惺作态，你只带500人马，又是打着参加他大婚的名号，他岂会动手？你若是大军压境，反倒会让他心生警惕。倒也是这么个道理。先生，那然后呢？抵达徐州城后，温侯暗中联系曹豹将军，做好准备，再令张辽另率大军日夜兼程，赶在刘备大婚那日抵达徐州城。内外夹击之下，刘备猝不及防，绝非是温侯的对手。届时温侯不仅可以赢回貂蝉夫人，更能稳坐徐州牧的位置，岂不美哉？听着虾人描绘的美景，吕布情不自禁地露出了笑容。没想到这个叶问虽然没什么名头，但却是如此的足智多谋。我身边正好缺少这样的人物，不如将他招募过来。叶师傅，不知你在曹公那里可否习惯？吕布这话啥意思？莫非是打算拜我为义父？曹公对我恩重如山，我也是待得特别舒坦。这样啊，那好吧。可惜了，若是灵起还在这里，将他许配给这个叶问，说不定能把他拉拢过来。刚刚吕布派人送来书信，他今日便将抵达徐州城，尔等怎么看？这小子真的来了，来得好！哼，大哥二哥，你们站起在这里稍后，看我捅吕布那小子1万个透明窟窿去！三弟就是莽撞，大哥，吕布勇猛过人，还是由我来战的。哎，二哥，如果你要是抢我的功劳，我可就不认你这二哥了。二位兄弟且慢。上次孙乾许都一行，曹操还给我私下修书一封，信中写道，只要我杀了吕布，先前陶谦的杀父之仇便一笔勾销。我担心这恐怕是曹操的离间之计啊。主公所说有理，曹孟德此人奸诈无比，此举摆明了是想借刀杀人。不错，主公若真杀了吕布，只怕曹操也不会停止攻打徐州，反倒是留下吕布，将来曹操来攻之时，咱们也可以互为倚仗。关羽、张飞主战，孙乾、简雍主和，可刘备觉得这都不是最理想的方案，于是便把目光转向糜竺。不知子仲先生有何良策？呵呵，主公，属下觉得，就算要杀吕布，也不应该在这几日。这几日毕竟是主公的大婚之日，吕布以贺喜之名前来，若真杀了吕布，岂不是让天下人垂笑？时候差不多了，咱们这便准备准备迎接温侯吧。随吕布入城的只有不到100人亲兵，剩下的兵卒则是被简雍、孙乾等人安置在城外，以免发生什么乱子。而虾人跟赵云扮作吕布的亲兵，轻而易举就混入了徐州城。嘿，在下叶问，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双节棍。先生请进。见过虾人先生，属下是萧师府徐州城事务总负责人。不必多礼。最近几日徐州城内情况如何？回禀先生，陶谦死后，徐州本地的士卒没起什么波澜，便让刘备顺利接手。除此之外，刘备最近几日正在准备大婚。准备大婚？大耳贼，你等着成为天下人的笑柄吧！我问你，萧师傅对刘备大婚的情况了解多少？夏先生放心，按照计划，前些日子我们跟店农校尉陈登搭上了关系，他本就意欲投靠曹公，所以刘备大婚的流程、城中的守备情况，咱们已经全部摸清楚了。这么快就跟陈登搭上关系了，萧师傅这事办得很不错。子龙，我觉得在大耳贼离开糜府后便动手最合适不过了。大哥说的有道理。好，那就这么定了。我飞虎队500名将士已经分批潜入城内，还请你帮忙将他们聚集起来。先生放心，被戴绿帽的感觉，我懂，这是包在我身上。
3日后，刘备大婚之日，徐州城内张灯结彩，喜气洋洋。当今天子还有曹操、袁绍、袁术、张扬、孙坚等人都派来使者为刘备贺喜。叶丈准备的如何了？贤婿放心，我已跟其他同僚联络妥当，只要你这边下令，我就立刻动手打开城门。那就好，此事就拜托岳父了。刘备入主徐州后，他的嫡系部下地位都纷纷高涨，像曹豹这些陶谦的旧部，难免利益会受损。最重要的是，由于曹豹不喝酒，张飞还给了他几个大逼斗。可事后刘备只是不亲不养，罚了张飞几个月的饷银。主公，是时候去迎亲的。好，诸位在此等候，被区便来。周牧尽管去便是，今日是你大喜之，莫要为了招待我们而忽略了新娘子。刘备刚走，吕布与曹豹也相继离开。没过多久，刘备带领着关羽、张飞一行人，很快便来到糜府。见过使君。两位兄长客气了，日后咱们便是一家人。使君说得对，吉时未到，还请使君在府上稍候片刻。时间1分1秒过去，眼看着吉时即将到来，正在这时，忽然有一名武将急匆匆地冲了进来。主公，大事不好了哦！慌慌张张成何体统？出了什么事？主公，吕布的大军忽然出现在城外，曹豹等人叛变，大开城门，吕布军队现已入城了哦。你说什么？主公，吕布的大军忽然出现在城外哦，曹豹等人叛变，大开城门，吕布军队现已入城了哦。你说什么？奶奶的！大哥，吕布那厮一看就不是什么好鸟，俺早就劝你砍了他，你就是不听。三弟，你就少说几句吧。大哥，当务之急是要阻拦吕布。二弟说的不错，吕布驻扎在小沛，手底下的兵马加起来不过3、4千，只要将他拦住，拖到援军到来，便能轻松将他赶出去。主公，虽说战事紧急，但今日可是主公大婚，眼下咱们该当如何是好？这个吗？主公，主公，不如这样，由云长和翼德将军先去阻挡吕布，主公可将糜小姐带回府上，待到完婚之后，主公再去临阵指挥。宪和先生说的不错，大哥你就安心成婚，城中军事交给我和三弟就是。区区一个3姓家奴，不足为虑，且看我哥2个如何捅死他。也罢，既然如此，那吕布就交给你们俩了。兄长，事态紧急，还请速速将令妹请出来。后院，糜真身穿大红喜袍，绝美的面庞上却是没有半分喜悦之情。想起当初在兖州时跟虾仁在一起相处的点点滴滴，他只觉得心中满是忧伤。先生，不要怪我，只能说你我有缘无分。小姐，家主请你过去。不是还没到时辰吗？听说是城中出了乱子，所以刘州牧跟家主想要提前完婚。城中突生事端，刘备等人一刻也不敢耽误，带着糜真马不停蹄的朝州牧府赶去。然而就在他们刚出糜府不远处，道路中间出现2人，面带煞气，拦住了他们的去路。有刺客保护州牧。面对疾病吧！子龙，拦住车驾，别让大耳贼伤到了你嫂嫂。好的，大哥。飞虎队，给我冲杀上去，协助子龙将军夺下车驾。这些突然杀出来的兵卒，个个精锐无比，以一挡十。刘备见状，心生惧意。正当他想丢下糜真退去之时，对方却忽然停手。主公，你快看，那个是不是虾仁？虾仁不是投靠曹操去了吗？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小珍珍，你可让为夫当心死了！夫君，是你吗？你怎么会来徐州城的？我若再不来，你就要嫁给别人了。此番前来，我打算带你回去，你可愿跟我一同回去？我愿意。哦。子龙见过嫂嫂。大哥，眼下不是擦边之时，离开徐州才是正事。虾仁先生。此时两方人马已经停下厮杀，相互戒备地盯着对方。虾仁先生，你此番举措意欲何为？呵呵，刘玄德，我今日所为便是抢亲，这你都看不明白吗？虾仁，我主对你信赖有加，你不思报答他便是，今日竟敢来抢亲！呸！我报答他个鸡毛啊！这个大耳贼满口假仁假义，当初之事便不谈，今我跟真儿两情相悦，他竟然要抢我女人，这口气孰可忍，甚不可忍！宪和，不可对先生无礼。虾先生，之前都是误会，其实辈对你也甚是欣赏。不如这样，你若跟糜家小姐两情相悦，我便成全你们。只要你肯留下来辅佐于我，我便替你做媒，将她许配给你，你看如何？
不愧是能屈能伸的大耳贼，被抢亲还能忍下来。不过嘛，老子现在在曹老板那里混得风生水起，想让我跳槽，跟着你颠沛流离，想屁吃呢？呵呵，刘玄德失去后才懂得珍惜，就你这样的人，吃屎都赶不上热乎的。夏先生，当初之事不过一些小小的误会，还请不要放在心上。况且徐州城戒备森严，你想逃出去也没有那么容易，先生不必为此身犯险境。就凭你们这些小卡拉米吗？今日有我赵子龙在此，尔等休想伤我大哥分毫。还想留下我？做梦呢！等你先收拾完吕布再说吧，小心连徐州城也保不住。子龙，我们走。吕布此人鼠目寸光，今日突然翻脸，背后想必是有人指点。哼，定然是虾人给吕布出谋划策，让他攻打徐州的。主公，要不要派人追杀他们？公佑先生，你即刻率领士卒追上去，不得让虾人他逃出城。诺。宪和先生，你即刻去找我二弟、三弟，让他们分出一支骑兵前去支援公佑先生。诺。借助于吕布攻城之乱，虾人率赵云等人直朝城外冲去，在身后紧追不舍的孙权一众被赵云以一己之力来回冲杀，追兵被砍得四处逃窜。而吕布这边，按照虾人的指点，张辽率领滨州铁骑星夜驰骋，在刘备大婚之日赶到徐州城下，与曹豹里应外合，大军顺利杀入城中。刘备不敌，率领残部败退。都怪被识人不明，让吕布这厮夺了徐州城，连累诸位沦落至此地。主公言重了，这也怪我们未能及时防备，主公勿要自责。奶奶的！都怪虾人那个混账！若不是他，那三姓家奴怎会想到联合曹豹来夺取徐州城？翼德说的是，虾人这厮果然不是什么好人，竟然还敢抢主公的，非人也，简直非人也。此言差矣，说起来，这些都是我负他在先。若是当初没有偏袒三弟，有虾人的辅佐，我如今的势力起码也跟曹操差不多吧。只可惜说什么都晚了。想到这里，刘备在深深懊悔的同时，冥冥之中有一种预感，未来虾人将会是他的劲敌。恭喜周穆，贺喜周穆！此番能拿下徐州城，全靠尔等帮助。我不是刘备那种忘恩负义的小人，自然会对尔等多加赏赐的。谢周穆。对了，文彦，刘备那厮逃到什么地方去了？回禀温侯，刘备军此刻正在小沛城中休整。哼，大耳贼，你也有今日！传我军令，即刻猛攻刘备。温侯且慢。文远有何要说？温侯，属下有一言，不知当讲不当讲。文远这话就太客气了，此战你功不可没，有什么话尽管说便是。温侯，不管刘备态度如何，当初毕竟是他收留咱们，若是猛攻小沛，天下人岂不是会耻笑温侯忘恩负义？温侯不妨写信给刘备，表示愿意重归于好，并把他安置在小沛，一来展现温侯仁义，二来也可将他作为屏障，将来不管是曹操跟袁术前来进攻咱们就让刘备去打头阵。文远将军此言深得无心，就按你说的办。只是可惜了，那位叶问先生不告而别。说起来，此番能顺利拿下徐州城，这个叶问当居首功。温侯，属下还有一言，不知当讲不当讲。文彦，你一个大男人，说话怎么如女子一般，吞吞吐吐的？温侯，先前刘备曾派出孙乾为使者，前去许都面见天子，倒是听闻过貂蝉夫人的下落。你说什么？我的貂蝉在哪里？快说！据说貂蝉夫人跟灵吉小姐，都被曹操赏赐给了一个叫做虾人的人。你说什么？曹孟德竟把我的老婆跟女儿都赏赐给了同一个人？曹阿瞒，我跟你势不两立。切，调查清楚那个叫虾人的究竟是何方神圣，日后我若遇到他，定当砍了他的狗头。温侯，据刘备手下的亲兵指认，今日劫走迷真的便是虾人。叶问似乎是虾人用的化名，他跟糜家小姐两情相悦，此番前来徐州城，便是为了抢亲。这个混账占有我的老婆跟女儿便罢，甚至还欺骗于我，让我帮他抢亲。虾人，我必取你狗头！这个混账占有我的老婆跟女儿便罢，甚至还欺骗于我，让我帮他抢亲。虾人，我必取你狗头！数日之后，虾人带着赵云跟糜真顺利返回许都。听闻他安然归来的消息，典韦跟许褚一早便在府中等候。大弟，三哥，这就是大弟经常念叨的糜真嫂嫂了吧？没想到嫂嫂跟另两位嫂嫂不相上下，也是这般国色天香。糟糕，我还没来得及把貂蝉跟吕灵起的事情告诉糜真，这个憨批就先说出来了。
仲康叔叔，你刚才说还有另外2位嫂嫂？是啊，难道嫂嫂你不知道？那2位嫂嫂是主公赏赐给大哥的，漂亮的紧呐。大哥，一路舟车劳顿，小弟就先去休息了。我想起来了，后院那头公牛要生产了，我去给他请个稳婆。哦，大帝，我差点忘记了，主公刚才派人来请你过去。哇！我的好二弟，我真恨不得亲你一口，你鼻子龙跟仲康靠谱多了。不枉大哥，我平日里疼你。那必须的，做兄弟在心中。真儿，你先休息一下，等我去见了主公之后，咱们再慢慢聊。先生不愧为大才，竟能想到通过吕布去抢亲，这下可好，刘备不仅成为天下笑柄，还将徐州给丢了。主公过誉了，这一切还是要感谢郭家相助。先生大闹徐州的事迹，奉孝早就说与我听，就我要谦虚了。只是刘备丢了徐州，却让吕布给占据，这厮骁勇善战，怕是比刘备更难缠。非也，这就是主公多虑了。说来听听。禀主公，吕布空有一身勇武，但却目光短视，刚愎自用，就算占了徐州，也是不碍事的。先生说的是，比起刘备而言，吕布此人反复无常，且曾多次捅死自己的义父，想必徐州官员也不会真心为他效力。徐州人口众多，极其富庶，要是能将其占据，自然能大大提高实力。所以对于攻打徐州，曹操早已是迫不及待。那咱们什么时候动手？主公现在便可做准备。现在就做准备。先生，刘备虽败，但仍居小沛。我若攻伐吕布，唇亡齿寒的道理，他岂能不懂？呵呵，非也，主公，刘备此番丢了徐州城，只怕心头对吕布也是愤恨的紧。即便刘备知道主公要攻伐徐州，想必也不会真心助他。只要主公以天子的名义发布诏书，令刘备攻伐吕布，刘备不敢不从。先生所说不无道理。二人就攻伐徐州一事又商议了一番细节，虾仁便退下了。刚走到大门处，迎面却遇到3位清秀文人，正是荀彧、郭嘉还有戏志才。先生运筹帷幄，实在令奉孝钦佩。本想苟起来，安静的当一个美男子，等到曹操一统天下后，再出来享受荣华富贵，却没想到一切都是徒劳。像我这样才华出众的男人，无论在什么地方，都像漆黑中的萤火虫一样，那样的鲜明，那样的出众。奉孝先生过誉了，徐州一行太过凶险，若无效市府配合，只怕在下难以行动。此番多谢奉孝先生了。嗨哈，先生不必过谦，只是奉孝有一事不明，还请先生为奉孝解惑。先生有如此大才，又愿意助主公成就一番大业，为何不肯光明正大，偏偏要藏头露尾呢？卧槽，哪有人当面问这种问题的？我总不能说就是怕你们这些人均800个心眼子的谋士，所以才会躲躲闪闪的吧？奉孝人各有志，想必先生自有他的道理。是奉孝唐突了，还望先生海涵。一番商业互吹之后，虾仁便找个理由离开。你们如何看待虾仁此人？先前此人满口不离钱财，一心只为商贾之事，却没想到他就是那位高人。看来奉孝先前说的不错，咱们终究是门缝里看人，把人看扁了。只是我实在想不明白，他为何要藏头露尾。哈哈，依我看来，只有2种可能。第一种可能便是他心怀天下苍生，但是又不图名利，方才会有这样的举动。奉孝说笑了，此人一门心思做生意，怎么可能不图名利？那么就只有第2种可能，他在害怕。他在害怕什么？主公对他言听计从，不仅同意他酿酒，还把吕布的妻女赏赐给他。他想要去徐州抢婚，主公给了500人马不说，还让孝士服予以配合，这是何等的恩宠！也许他害怕的就是主公。你俩莫要急着反驳我，先好好想想主公的为人再说。主公唯才是举，知人善任，无论遇到什么事情，他都能做到当机立断，从不优柔寡断，这些是他的优点。但他的缺点也很明显，生性多疑，狠毒残忍，视人命如草芥。莫非虾仁就是惧怕这一点？是呀，奉孝说的不无道理。三军听令，鸣金收兵。夫君，刚才是真儿不好，真儿不应该因为貂蝉姐姐跟林启妹妹而吃醋，甚至对夫君发脾气。这该死的封建社会！
只是如此大事，夫君理应提前告诉真儿一声。真儿并非杜甫，自然希望夫君广纳妻妾，也好让夏家开枝散叶。夫人说的是，还请夫人放心，你做大的，日后家中大小事务还是由夫人你来操持。真儿多谢夫君的疼爱。可是夫君，貂蝉姐姐跟林启妹妹毕竟是名义上的母女，你怎能？真儿，这也不怪为夫，主公将他俩赏赐给我，我又岂能拒绝？我也是被逼无奈啊。那好吧，他俩都是苦命的人，夫君日后可不能亏待他们。夫人放心，为夫日后定然不会亏待他们。第二日，典韦和许褚一同休假，他们便主动来到虾仁府上，名义上是来看望大哥和一众嫂嫂，实则是骗吃骗喝。可正在众人烧烤之时，一名下人忽然禀报：老爷，门外有3人拜见，为首之人自称是刘玄德。刘玄德，他怎么来许都了？莫非是曹老板邀请他共同对付吕布？很有可能，不过他为何会来拜访自己？刘玄德，大哥要不要见他？呵呵，他都能忍下被我抢亲的耻辱来登门拜见我，我若不见他，岂不是显得小气了？真儿，你先带2位姐妹回房去。是，夫君。在入住小沛没多久后，曹操便以天子的名义发布诏书，邀请刘备共同攻打吕布。虽然知道这是曹操的阴谋，但是对于天子的诏书，刘备身为汉室后裔，只能选择遵从。备见过先生。原来是刘使君，不知今日到访有何贵干？备今日来拜访先生，其实是想解开先前的误会，重归于好。当初是糜竺主动提议与备联姻，备确实不知先生与糜真的关系，直到先生抢亲一事后，备才知道糜真曾去过许都，并且跟先生两情相悦。呵呵，刘使君客气了，此事已了，咱们之间又没什么交集，不如就此接过吧。没有什么事的话，你就请回吧。奶奶的！虾仁小儿，你抢俺大哥未婚妻，俺大哥都不与你计较，你这厮竟然如此无礼！请俺大哥坐下来吃几根串，又能怎样？呸！无礼你又能怎样？你个还眼贼，还想吃串？吔屎啊你！我大弟说话，哪有你插嘴的份？嘿，好你个虎逼！你说谁是还眼贼？你狗叫什么？三弟，不要冲动，这3人不好惹，真动起手来，只怕咱们难以全身而退。三弟不得放肆！没想到虾仁不仅能出谋划策，甚至还善于发掘人才。算了，当务之急还是要联络4方忠臣义士，共同商议如何铲除曹贼。我三弟鲁莽，还望先生不要往心里去。既然先生不愿意多聊，那备就告辞了。区一个大耳贼，还想招揽大帝，也不撒泡尿照自己。就是，那个还眼贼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大帝神机妙算，足智多谋，在哪都能装杯，为何要去受他的气？呵呵，二弟四弟，这刘备可不是你们看的那样简单。此人若是不早些除去，日后只怕会影响主公大业。走，你们随我去见主公。刘备若是不早些除去，日后只怕会影响曹公的大业呀。大帝，你是不是想多了？刘备只不过是一个卖草鞋的罢了，如何能威胁得到曹公大业？憨批，你懂个鸡毛啊！此人屡战屡败，屡败屡战，心性坚定，就跟打不死的小强一样。但凡给他一点机会，他就能站起来。走，二弟，随我去见主公。主公，天子任刘备为叔，这可不是什么好事。刘备此人心性不凡，乃英雄豪杰。主公若是不肯出趟，日后定为心腹大患。众得此言诧异。刘备素有仁义之名，现又被天子认为皇叔，此番他前来投奔主公，若是把他杀了，天下人将会怎么看待主公？奉孝所言，深得无心。眼下刘备无兵无粮，只能栖身于我，就算他有反心，收拾他也是易如反掌之事。主公不可啊，刘备。我已决，众德不必相劝了。主公。哎呀，今日议事这么久，我也有些乏了。诸位暂且先回去吧。属下告退。奉孝留步，我另有事吩咐你去做。我猜的没错，电憨憨一来，主公就支开众人，果然是虾仁先生来了。哈哈，先生，几日不见，消瘦了不少啊。先生要怜惜身体才是。先生今日怎么有空来我这？属下今日前来是想劝说主公杀了刘备。先生，虽说你跟刘备有夙愿，但发动会盟时公孙瓒出面，咱们已经说开了。况且这次你前去徐州抢了他的未婚妻，也算是大仇的报，又何至于杀了他？主公，属下并非是为了私人恩怨，而是为了主公的大业。
主公知道龙的变化吗？说来听听。龙能大能小，能生能隐，大则星云吐雾，小则隐介藏形，生则飞腾于宇宙之间，隐则潜伏于波涛之内。先生此话何意？呵呵，依属性看，主公就好比生龙，跃于云上，虎视天下。而刘备似引龙，因为时机没到，羽翼未丰，还要借助他人的力量，徐徐图之。虾仁先生，你对主公的形容倒是极为贴切，只是你对刘备看法，我倒不是很苟同。就算刘备再怎么顽强，此刻也不过只是主公手上的一枚棋子，有你我相助，为何不能压制此人？郭嘉不建议曹操杀刘备，究其根本就是对于自己的能力过于自信。在郭嘉看来，凭借自己的才干，想要压制刘备易如反掌，更别说还有虾仁这位高人。这个郭嘉果然和历史上描述的一样自信。都说郭嘉不死，卧龙不出，只是你却没料到你会英年早逝呀。有先生和奉孝在，刘备翻不起什么浪花来，留他一命也是无伤大雅的。先生确实多虑了。得，说这么多就当放屁了。既然主公已经下定决心，属下也就不再相劝。不过为了稳妥起见，还请奉孝先生命校士府安排点人手盯紧刘备。如此也好，奉孝，此事交由你去办。诺。对了，既然先生在这，曹某就顺便说了，有一事还望先生答应。主公不必客气，有话不妨直说。我想请先生担任犬子的老师。让我当你儿子的老师？主公，这个怕是不行，我才疏学浅，怎能担任子桓公子的老师？开什么玩笑！一旦担任曹丕的老师，日后必定卷入争夺曹操继承权的纷争中，到时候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杨修就是个很好的例子。先生误会了，子桓年纪尚幼，我想让你担任的是子修的老师。子修？主公说的是曹昂公子。正是。跟曹丕比起来，曹昂性格刚毅，又为人谦和，曹操更是把他当作自己的接班人来培养。只可惜在讨伐张绣时，曹操色迷心窍，害得曹昂、典韦等人身死。主公，我这四书五经之类的古籍七窍只通了6窍，还是算了吧。先生才思敏捷，眼界宽广，向来有惊人之言论，此言倒是过谦了。这个嘛，先生。子修太过敦厚，我想让他多受些先生的言行熏陶。先生就不要再推辞了，明日我便备上薄礼，带子修上门登门拜师。我答应什么了吗？次日一早，曹操便收拾好一切，带着曹昂前往虾府行拜师礼。子修，你们所有兄弟中，你是最让我满意的，你可曾准备妥当了？父亲放心，孩儿已准备妥当。为父给你找的这位老师，绝对堪称经验绝才。若没有他，为父走不到今天这一步。父亲说的，莫非是奉孝先生，又或是荀彧先生？都不是。此人不喜欢沽名钓誉，因此名声不显。若不是父亲百般劝说，他也不肯当你老师。听到曹操这么说，曹昂心头越发好奇。可当他真正亲眼见到虾仁时，曹昂瞬间裂开。如此邋遢，脸上还有一记鲜明的红唇印，这难道就是我未来的老师？见过主公，见过子修公子。先生，你这是？敌军人数众多，属下一时疏忽，败下阵来，主公无需担忧。子修，来，见过你的老师。子修拜见老师。日后还望先生悉心教导子修，若他有什么不对的地方，你尽管惩罚便是。我还要回去处理一些事务，就不在此久留了。不知父亲如何想的，给我找个这样的人当老师，也不知能学到些什么。老师，今天就开始上课吗？那当然了，子修公子，容为师去洗漱一番，等下就给你上课。好，老师请便。虾仁刚走，曹昂就开始好奇自己的父亲为何给自己找了一个这样的老师。就在此时，典韦和赵云恰好走进来。二哥，今日你不是当值吗？怎么有时间来蹭吃蹭喝？今天让四哥顶班了，我没事来看看你和大弟。典韦将军、子龙将军，你们为何会在这里？原来是子修公子，这里是我的住处，虾仁是我们的结拜大哥，我们在这里不是很正常吗？你说什么？虽说赵云在曹操手下职位并不高，但曹操对他的评价却是数一数二。曹昂没想到赵云和典韦竟然是虾仁的结拜兄弟。子修公子，你已经拜我大弟为师了吗？不错，老师此刻正在洗漱，等会便要开始上课。那就对了，我家大弟神机妙算，才智过人，你要是能学会3瓜2枣，匡扶江山不在话下。典韦将军，老师当真如此厉害吗？
老师，子修之前学习的都是孔孟之道，或是四书五经，老师也是教我这个吗？公子，四书五经这些内容，不管换做哪位当世大儒都能教你，我不屑为之。那老师打算教我什么？子修公子，先别着急，在上课之前，我想先问你一个问题。老师，请说。你身为曹公长子，不知道对天下局势是如何看待的？我想听听你自己的想法。回老师的话，这个问题子修之前曾想过，在黄巾反贼之后，如今大汉示威，各地诸侯拥兵一方，百姓生活极其困苦。不过好在有吴父挺身而出，力挽狂澜，相信要不了多久，便能扫荡一切，使得山河一统。子修公子说的不错，那你说说，为何大汉朝会沦落到这般地步？虽说曹昂天资聪慧，但这个问题他还真没怎么想过。老师，子修以为是因为桓灵二帝昏庸无能，沉迷于享乐不说，还实行党锢及宦官政治，使得朝政黑暗，正义之士无法得到重用，小人却纷纷被提拔。公子所说不错，但其实这只是其中一小部分的原因，还请老师指教。子修公子，我华夏百姓最为吃苦耐劳，但凡给他们一口饭吃，他们也绝不会走上造反的道路。出现黄巾反贼造反的情况，说到底还是他们活不下去了。而不管是天子，亦或是宦官，还是朝臣，不管他们如何争权夺势，说到底还是局限在小部分人之中。他们再怎么胡闹，难道会让天下百姓都活不下去？那老师以为根本原因是什么？这个嘛，其实很简单，其实究其原因，便在于士族之上，因为土地都被士族给占据了，百姓们没有地可耕种，没有粮食可吃，最终才会走上造反的道路。虾仁的一番长篇大论，深深地冲击着曹昂的思想，因为在曹昂以往的认知中，都将王朝动荡的原因归咎在皇帝昏庸，又或是奸臣专横。一旦遇到灾荒之年，他们快要饿死的情况下，只有造反一条路可走。所以日后你若管理天下，切记要让百姓们都能吃饱饭。子修明白了。希望在我的辅佐下，日后你若能登基为帝，也可避免出现五胡乱华的惨剧。黄巾军造反，说到底还是他们活不下去了。所以日后若你来治理天下，切记要让百姓们都能吃饱饭。先生之言，曹昂定会谨记。日后你若登基为帝，希望在我的辅佐下，可以避免五胡乱华的惨剧。子修，你不是在先生家里上课吗？怎么一副脸色苍白、魂不守舍的样子？父亲，老师上课的内容实在是太过惊世骇俗。无妨，但凡大才，言行本就异于常人，更何况先生这样的智者，子修不必大惊小怪。可老师说大汉朝如此动荡的根本原因，其实在于士族。说着，曹昂便将今日上课的过程一五一十地向曹操讲述。先生说的不错，对于百姓而言，只要能有口吃的活下去，他们绝不会选择起义，而就是因为士族兼并了大量的土地，压迫的他们活不下去，才会揭竿而起。就连魏父先前都小瞧了士族的危害。先生还教了什么？你继续说。老师还说，先生说了何事？为何吞吞吐吐？父亲，老师还说，天子不过是普通人罢了。放肆！如此大逆不道的言论，怎会出自先生之口？父亲，孩儿不敢隐瞒，这番言论却是老师今日所教。自定都许城后，我几乎每日都能与天子相见。诚如虾仁所言，除去皇帝的身份外，刘协不过是个普通人。可问题是，虾仁为何要对子修说起如此忤逆的话语？先生此举，莫非是想通过跟子修的交谈，暗示我代汉自立？想到这里，曹操的心脏顿时砰砰直跳起来。身为一代枭雄，怎么可能没有登顶至尊的想法？只是如今他的实力连袁本初都不如，所以不明白下人为何会给自己这样的暗示。父亲，你怎么了？为父没事，你暂且下去吧。是，父亲。慢着，子修，你觉得先生讲的课如何？回父亲的话，先生讲授的内容都是子修从未接触过的，虽然看起来或许有些离经叛道，但也并非是无稽之谈，孩儿觉得挺有意思的。那好，你就继续跟着先生学习吧。不过要记住，以后虾仁先生每日授课的内容都要一字不落地告诉我，明白吗？是，父亲。接下来的一段时间，曹昂每日都正常跟着虾仁上课。随着虾仁讲课的内容越来越多，曹昂心中对他也越发佩服。以往的那些大儒只会教授诗经这些东西，而老师上知天文下知地理，果真是为其人。
子修公子，大帝每日领军出征，还没起来呢，不如先来吃点串，尝尝某家的手艺如何？典韦将军，我是来老师这学习的，你休想乱我道心。哇，典韦将军的手艺当真不错。那必须的。典韦，典韦，快去将你大哥请来，我有要事找与他相商。哦，主公稍后，我现在就去。正好子修也在，你也一同旁听吧。是，父亲。先生，刚刚接到消息，吕布联系了袁术、张扬、孔融等人，意欲反攻于我。除此之外，张继进攻南阳时被刘建射死，他的侄子张绣掌控了他的兵马，现已占据宛城，也打算进攻许都，夺取天子。What the fuck！ 我才几天没有关心政事，局面怎么会变得如此被动？18路诸侯讨伐董卓也才过去没多久啊！由于虾仁的出现，历史进程被改变不少。如今曹操占据着兖州跟半个豫州，又掌控着天子，周边一众诸侯自然是眼红的紧，于是便升起了联手抗曹的念头。一招不慎，满盘皆输，不知先生可有何良策？不，主公大可不必如此忧虑，局势未必像主公讲的那般恶劣。主公当年也参加过关东联军，应该最为清楚，这些联军不过是乌合之众罢了。不错。所谓的联军，个个暗怀鬼胎，彼此间勾心斗角，只想获得更大的利益。呵呵，既然如此，那咱们首先应该分化他们。主公可以天子的名义对其中几人予以封赏，如此一来，他们也就不再好继续围攻主公，其余己方势力也会心生顾忌。先生这手算盘打得甚妙。除此之外，主公还要赶在他们联手之前，将他们个个击破。主公，咱们原本就想攻打吕布，此次联盟又是吕布发起，主公不如就以闪电战术先拿他开刀。何为闪电战术？这个嘛，主公可以将精锐骑兵集中起来，发挥骑兵强大的机动性，以奇袭加上快袭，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直接攻下徐州，擒杀吕布。好，那就按照先生所说，成立一支精锐的骑兵队伍。既然是先生提议，那不妨请先生为这支骑军想个名号。名号？干脆就叫虎豹骑吧。虎豹骑？不错，虎骑以重骑兵为主，人马配备重铠，负责冲击敌军不足；豹骑以轻骑兵为主，负责迂回、包抄、穿插等战术。好名字，那就叫虎豹骑。对了，先生，此番我率军去征讨徐州，打算让荀彧坐镇许都，夏侯惇去东郡抵挡张扬，夏侯渊南下提防袁术。但宛城张绣这边，我一时间也找不到合适的人选，还望先生能够坐镇南方，抵御张绣所部。让我领军抵御张绣？这个我知先生不喜欢抛头露面，不如这样，此番就让子修率军前往，先生暗中辅佐即可，你看如何？以往每次出征，我都是跟在父亲身边，根本没有机会独领一军。如今可是大好的机会，老师你就答应吧。也罢，既然主公有吩咐，属下又怎好拒绝？如此甚好。典韦，别吃了。去将众人请至将军府，就说我有要事相商。大将军府，曹操将吕布联络四方诸侯，打算攻打兖州的消息告诉了众人。荀彧、郭嘉、夏侯惇、夏侯渊等人当下便是一片哗然。吕布此贼当真是不知好歹，主公，咱们定当要讨伐他。主公，咱们可不能冲动，要想个法子才是。汝等不必惊慌，我已经有了主意。接下来，曹操便将虾仁出的对策向众人说了出来。除了离间他们之外，我另外打算率军进军徐州，直攻吕布的老巢。不过为了以防万一，也让将军坐镇东郡，以防张扬所部。妙才将军前去汝南郡，阻拦袁术人马。文若先生就坐镇许都，负责后勤保障。主公，您是不是把宛城的张绣所部给忘了？张绣所部虽然军力不强，但主公莫要忘了，他后面可是荆州的刘表。不错，其他诸侯虽然麻烦，但距离许都甚远，一时半会威胁不到许都。可宛城就不一样了，骑兵全力奔行，2-3天便能赶到。一旦张绣来攻，忠心于汉室的老臣定然会蠢蠢欲动，届时就麻烦了。诸位勿要忧虑，我早有安排。我打算让子修率领人马南下抵御张绣，仲康、子龙2位将军随行。主公，子修公子虽然天资聪颖，但却从未有过单独领兵作战的经验，让他去阻拦张绣，是不是过于草率？我意已决，尔等不必多言，都回去做准备吧。说完，曹操便起身，带着曹昂离开，只留下众人面面相觑。文若、奉孝、智才3位先生为何一言不发？
主公让子修公子领军南下抵御张绣，并且派遣许褚和赵云随行，这背后定然是虾仁在暗中辅佐。这也就是你我三人才知道的事情。可他们这般质问，我等总不能把虾仁给捅出来的。凤啸，你看该如何回答？主公派子修公子去阻拦张绣，战败事小。若是子修公子出了什么意外，张绣的人马就可以直抵许都城下。哼！主公最为信任你们三个，如此重要大事，你们竟然也不发表下言论。苟活先生，你不是说今日请我喝酒的吗？怎么还不走？走，这便走。古有吕布战三英，今有虾仁斗三吏。全军出击！此番曹操为了阻拦张绣，足足给了虾仁15000人马，可谓是大手笔。除此之外，他还特意将许褚调来，保护曹昂的安全。今日便是出征之日，看样子老师是昨夜没有休息好吗？子修公子不必担心，大帝就是这样，相处久了你就习惯了。可是老师，子修还想跟您多学点知识知道呢，您得多联系身体才是。没事，大帝只是一时之间没缓过来，子修公子无需担心。来，大帝，赶紧趁热吃了。一路没有停歇，不到2日，大军便抵达了荆州南阳郡境内。而虾仁此行的目的地便是南阳郡治下的叶县。老师，南阳本就是一大郡，就算是黄巾起义以来屡经战火，依旧有数百万民众，如今为何会破败至此？城中百姓也见不到几个。呵呵，这还不都是拜袁术所赐？老师此言何意？袁术作为袁逢嫡子，背景比袁绍更为优渥，只可惜他能力不足，跟袁绍比起来差之千里。占据着富庶的南阳郡，却整日骄奢淫逸，只顾着纵情享乐，根本不在乎百姓。偌大的南阳郡就被他搞成了如今这番模样。论起东汉末年谁最能作死，袁术称其一，没人能称第二。一手好牌硬是被他打得稀烂，难怪后世被人称为冢中枯骨。子龙，城中情况如何？大哥，整座城池已在掌控之中，只不过叶县本就是一座小城，城墙年久失修，城墙早已破烂残缺，若想以此来抵挡张绣所部，怕是不大可能。老师可有什么好的办法？既然咱们无法守城，为何不主动出击呢？可是老师，吴父是想让咱们抵御张绣，而不是主动出击。况且张绣有刘表作为后援，咱们兵力又不占优势，该如何进攻他呢？这个嘛，战场形势瞬息万变，不能拘泥于命令。至于怎么打嘛，三弟，这几日我要跟子修公子出去一趟，军中一切大小事务皆由你跟仲康负责。赵云和许褚闻言顿时傻眼，曹昂也是一脸懵逼，他们并不知道虾仁在想什么，而虾仁也没有过多解释，招呼着曹昂便离开了。老师，咱们究竟要去哪里？荆州。如今各路诸侯都将吴父视若眼中钉、肉中刺，老师还带我去荆州，岂不是自投罗网？子修公子勿忧，荆州的刘表等人又从未见过你我，他们哪里知道咱们的身份？好像也是。老师，那咱们去荆州干嘛？去荆州嘛，当然是忽悠刘表了。游说刘表，让他放弃支援张绣。张绣之所以敢兴兵抢夺圣驾，说到底不过是有刘表给他撑腰罢了。若是能说动刘表，咱们说不定还有机会击败张绣，占据宛城。老师说的对，真要是把刘表说动了，张绣不足为虑。只不过刘表此人老奸巨猾，老师，咱们能说动他吗？你见过还有比老师更奸更猾的人吗？那自然是从未见过。虾仁此行荆州的目的，除了要说动刘表外，更重要的还是想去见一见诸葛亮。若是能把诸葛亮劝说过来投靠曹老板最好，即便劝说失败，也不能让他日后投靠刘备。数日之后，师徒二人终于抵达荆州治所襄阳城。看着高大巍峨的城池以及威风勇健的荆州士族，虾仁不由得微微颔首。刘表能在乱世之中独掌一州，才能果然极强。走，咱们直接去州幕府。站住！干什么的？回禀这位将军，在下叶问，乃是自许都来的使者，想要拜见荆州牧。许都来的使者，稍后片刻，我去禀报州牧。大男人怎么身上挂着几颗铃铛？此人莫非是？叶问先生，州牧就在屋内，里面请吧。先生。将军如此英武不凡，敢问将军大名？先生过誉了，在下甘宁，字号辛霸，如今是州牧手下一员校尉。果然是江东12虎臣的甘兴霸。甘宁身佩铃铛，时常组成船队抢夺船只财物，崇尚奢华，人称锦帆贼。后来几经反转，改邪归正，算时间，此时也正是甘宁投奔刘表之时。
这样的猛人竟然被刘表安排来看家护院，简直就是暴殄天物！我得想想办法把他从刘表手里挖过来。原来是蜀地大名鼎鼎的锦帆贼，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不知可否有机会能跟将军共饮一杯？原来先生也是好酒之人，既然先生相请，在下岂有不饮之理？哦，那等见过周穆，我定要与兴霸将军痛饮一番。许都使者叶问拜见荆州牧。不必多礼，说吧，曹孟德派你来，所谓何事？请问荆州牧是否已经收到朝廷的诏书？呵呵，收到如何？未收到又如何？这个刘景升果然是老奸巨猾。早在虾仁出兵之前，曹操就按照他的吩咐，以天子的名义对刘表大肆册封，其目的就是想让刘表退出吕布、袁术等人的联盟。而刘表好于座谈，利益自守，并没有四方之志，所以对此也是踌躇不定。可诸如蒯氏兄弟、黄祖等一众荆州本土士族却不这么认为，他们希望刘表能以张绣为先锋大将，进攻许昌，夺得天子，继而成就一番霸业。实不相瞒，在下此番前来是想希望周穆不要再对张绣伸出援手。呵呵，你说说看，为何？张绣接替其叔叔张继人马，不思报效国家便罢，还纵容手下兵马在宛城一带四处劫掠，如此恶劣行径早已惹得天怒人怨。今大将军的长子曹昂公子奉天子之命讨伐张绣，还望周穆通明事理。哼，叶问先生此言差矣。张绣将军虽然先前行径恶劣，但在投靠我荆州之后，早已改邪归正，为何朝廷还要讨伐他？不错，张绣已是荆州之人，我们岂有坐视不管的道理？主公，此人胡言乱语，不可信。几位先生说的不无道理。张绣如今是我荆州大将，我身为州牧，自然不会坐视不管。若是先生为此事而来，恐怕是白跑一趟了。老师，这刘景升如此油盐不进，你看他们这些人就好像要把咱们吃掉一般，眼下该如何是好？呵呵，无妨，刘景升此人摇摆不定，这也不是他的真实想法。走，咱们先去找甘宁喝酒。在一众荆州士族不善的目光中，虾仁明白此事得徐徐图之，于是便带着曹昂退出了大堂。好酒啊！这毛下佳酿只在兖州和徐州售卖，若不是先生从兖州而来，恐怕在下今天还没这个口福啊！兴霸兄弟义薄云天，慷慨仗义，家某又岂会吝啬这几坛毛虾？来，今日管够。好，你这个朋友我没白交，来喝酒。虾兄，你我一见如故，不如拜个把子如何？这是什么情况？以前都是我找别人拜把子，这下突然被别人主动，还真有点不习惯。不过我如今已有800个结拜兄弟，虾兄不会介意吧？好家伙，我以为我已经算得上是拜把狂魔了，没想到甘宁还更在我之上。800个结拜兄弟，这要让曹老板知道我跟800个兄弟结拜，他不得把我的虾线给挑了呀！甘宁兄弟，你我都非俗人，又何必拘泥于所谓的祭拜仪式？做兄弟，在心中。今日奏乐，今日舞。叶问兄弟，你我一见如故，不如拜个把子如何？好家伙，锦帆贼有800个兄弟，这要让曹老板知道我跟800个兄弟结拜，他还不得直接抽了我的虾线？甘宁兄弟，何必拘泥于拜把子这样的俗礼？做兄弟，在心中。既然如此，那老师，你为何要与典韦、子龙、许褚3位将军拜把子？甘宁兄弟对我如此坦诚，我也不好欺瞒。其实我的本名叫虾仁，并非是什么使者，而是曹公的谋士。我身旁的这位也不是我的书童，而是曹公的长子曹昂。先前多有隐瞒，还望兴霸不要责怪。呵呵，如此重要之事，先生难道不怕我去禀报周穆吗？兴霸义薄云天，慷慨仗义，又岂是会出卖朋友之人？哈哈哈哈哈哈！你这个兄弟我没白交，来喝酒。兴霸如此勇武，堪称豪杰，只可惜刘表此人有眼无珠，竟然打发你去看家护院，实在是令人叹息。命运使然，我又能如何？兴霸此言差矣，你现在只是龙困浅滩，虎落平原，何不考虑一下，重新选择明主？虾兄的意思是想让我去投曹公？不错，曹公求贤若渴，广招天下英豪。若是兴霸你这般猛将投靠，定能获得他的重用。
兴霸将军，刘表无豪心壮志，只想守着荆州1亩3分地。你放心，只要你肯投效吴父，无可担保，吴父绝对会重用于你。甘宁反抗刘璋失败，无奈离开蜀地。他原本以为刘表是一方明主，所以才会来到荆州相投。可甘宁觉得刘表有眼无珠，只给了他看家护院的工作，所以早便有了离开荆州的打算。好，那我就信虾兄的话，前去投奔曹公。好，此乃明智之举，日后兴霸建功立业时，可不要忘了我。这个请虾兄放心，虾兄如此坦诚相待，那我也送你一份大礼。呵呵，我知道虾兄此番荆州之行好像不是很顺利，我这里倒是有个法子。兴霸兄弟，请说。虾兄，你别看刘表执掌荆州一方大权，威风凛凛，但对他的夫人蔡氏几乎算得上是言听计从。对呀，我怎么把这茬给忘了？有蔡夫人吹枕透风，想要劝说，岂不是易如反掌？多谢兴霸兄弟。呵呵，虾兄不要着急感谢。蔡夫人身居后院，几乎从不抛头露面。你有法子去见蔡夫人吗？你放心，我都替你想好了。我跟蔡夫人的弟弟蔡瑁有几分交情，此人较为贪财，若是能说动他，便可见到蔡夫人。不过我只能为你引荐，成与不成，就要看你的口技了。兴霸兄弟，我爱死你了。虾兄无需客气，此等小事当然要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明日我休沐，正好带你去见蔡瑁，你可莫要耽误了。那就多谢兴霸兄弟了，来，我敬你一杯。次日一早，虾仁便跟曹昂收拾整齐，在房中耐心等候。三人串通了一番话术，便起身朝蔡瑁的府邸而去。甘兴霸，你来见我就算了，为何要带着曹操的使者？回禀将军，这位先生说有事要见您。叶问先生有什么话请直说，不过有言在先，我可没法子去说服周牧。呵呵，蔡瑁将军稍等。先生这是何意？这些都是献给将军的礼物，小小礼物不成敬意。你想让我劝说周牧，此事怕是不行。周牧一向对蒯氏兄弟言听计从，我就算替你美言，怕已是无用。这个不用将军费心，我只是想拜见一下周牧的夫人罢了。你想见我二姐？呵呵，你是想通过我二姐去劝说周牧？说的不错，不知将军意下如何？你竟想让我行如此不义之事？你可知刘表乃是我的亲姐夫，得加钱。我要去用膳了，午后你再来找我。这个蔡瑁也太尼玛抠了，送给他这么一大笔钱财，竟然连饭都不管。呸！老师，今日给蔡瑁送礼，咱们已经将全部的盘缠都用上了，眼下手里1分钱都没了，该如何是好？呵呵，子修公子不必担心，我这里还有不少家底，你们尽管拿去用便是。下午，虾仁带着钱财再次来到蔡瑁府上。蔡瑁见状，露出了满意的笑容，于是便带着虾仁和曹昂去周牧府面见蔡夫人。德圭，你今日怎地如此有空，知道来探望姐姐了？美眸水亮，面若桃花，气质妖娆，俨然成熟丰腴的人妇。你可以质疑权贵们的人品和能力，但你不能质疑他们的眼光。这位是二姐，这位是许都来的朝廷使者叶问先生，说是有事要见你。原来是朝廷使者，妾身失礼了。夫人言重了。其实在下今日前来，是希望夫人能够帮忙劝说周牧，勿要再支援张绣。叶先生，妾身不过一介女流之辈，怎可掺杂到政务之中？这是什么情况？不知先生明日可有事？没事。那好，今日我有些乏了，明日你来城外山庄见我，咱们再商议此事。虾仁刚出刘表的府邸，一脸懵逼，正准备离开之时，蔡瑁忽然叫住虾仁。叶问先生，明日去山庄见我二姐一事，不要再让他人知道，否则的话，我必杀你。怎么回事？这个蔡瑁怎么好端端的威胁老师？见蔡夫人刚才那副猴急的样子，莫非蔡夫人是想……我觉得子修公子的猜测也是极有可能的。刘表已年近60，与如同虎狼的蔡夫人相比，如何能是敌手？更何况自从刘表跟蔡夫人成婚之后，直到现在也尚未有子嗣。虾兄，你懂我的意思吧？老师，你若不愿意的话，此事就算了吧。怎么能算了呢？孔曰成人，孟曰取义，我不入地狱，谁入地狱？古有佛祖割肉为鹰，今有虾仁舍身取悦蔡夫人。为了主公的大业，我牺牲自己，又算得了什么？明日我便去会会蔡夫人便是。兴霸将军，我怎么感觉老师变得有些莫名的兴奋？俺也一样。次日一早，虾仁稍加收拾一番，就孤身前往城外蔡夫人的庄园。此时，蔡夫人正只身一人立于花船之上，看得出来她已经等候许久。见过夫人。
哦，先生不必拘礼，其实今日约你来，不过是想在湖上泛舟游玩罢了。谢夫人赏识。夫人，这是在下的一点小小心意。这是何物？夫人，这便是空禅香水，滴在身上后，不仅芬香浓郁，更能持久留香。夫人身份最贵，用此物最为合适。真的吗？这便是大名鼎鼎的空禅香水。呵呵，不过是一瓶香水罢了。若是夫人喜欢，日后在下可以再送几瓶。果真？果真。妾身担您一个玉，日后叫我玉儿便好。既然玉儿如此坦诚，那我也如实相告。其实我并非许都来的使者，而是曹公的谋士，真名叫做虾仁。哦，原来如此。那人家以后是否可以叫你一声虾郎？自然是可以的。只可惜你我就如那露水情缘，无法长久。呵呵，玉儿莫要伤感，咱们以后不是没有机会。我主曹公义在天下，相信要不了多久就会南下来征讨荆州。等他拿下荆州，就是你我长相厮守之时。虾郎所说当真？那是当然。对了，玉儿，你可莫要忘了我刚才所说之事，定要帮我成功说服刘表。这个你放心，包在我身上。不过作为回报，虾郎你给我等着，某死生绝不会为曹操效力。曹操以天子的名义给各方诸侯大加赏赐。根据刘表所了解的消息，已经有几位放弃了讨伐曹操。主公，张绣在信中说需要兵马粮草攻打曹操，咱们要不要给他？这就是我所担心的地方。万一拨给张绣兵马粮草，日后让他成气候，我岂不是养虎为患？更何况如此一来，若张绣战败，曹操下一个目标就是咱们了。主公过虑了，当年主公可以做到单骑入荆州，10年之内平定9郡，如今又何惧一个小小的张绣？此事容我再思量一番。你先下去吧。是。当真是江湖越老，胆子越小。老爷，老爷是妾身。夫人，你也知道，魏夫近日公务繁重，你就宽厚几日吧。老爷，你说什么呢？今日妾身来是有事想跟你商议。哦，如此甚好。有什么事，夫人请说。妾身希望老爷不要帮助张绣。夫人何故提起张绣之事？夫君，上次宴请张绣那天晚上，张绣一直盯着妾身看，目光甚是贪婪，甚至在醉酒后对左右人说道：“日后拿下荆州，定当好好玩弄妾身。”这个张绣竟敢亏去我的夫人于整个荆州，当真是不知好歹。老爷，此事千真万确，你可要给妾身做主啊！夫人放心，我知道怎么办。来人，将那位叶问先生请来。没过多久，虾仁便被请到刘表的书房之中。当看到蔡夫人也在的时候，虾仁瞬间就明白了刘表的意图。这娘们也在，看来是他的枕头风起了作用。虾郎，此事若成，你可得要好好感谢妾身哦。上次先生所提议之事，我经过这几日思考，觉得还是可行的。周牧果然深明大义，张绣这般无耻之徒，必须要予以消灭。呵呵，先生别急，敢问剿灭张绣之后，曹操对于宛城如何处置？还真是个狡猾的老狐狸，不仅想除去张绣，还想吞了宛城。不过没关系，先承诺了再说。反正今日答应你的是叶问，而并非我虾仁。等日后灭掉张绣，把宛城捏在手中，你刘表还能来攻打不成？周牧请放心，宛城原本就属于荆州，自当交于周牧管理。如此甚好，那咱们就联手剿灭张绣。虾仁与刘表达成协议之后，并没有着急离开，而是找到蔡夫人打听诸葛亮的下落。玉儿，我的这番感谢可否是诚意十足？虾郎，你说什么呢？玉儿，咱们说正事，你可知道诸葛亮此人？你说的可是诸葛孔明？不错，玉儿知道此人。当然知道，他是我外甥女月英的未婚夫，如今正在隆中耕种。可他不过是一介书呆子罢了，虾郎为何提起？呵呵，玉儿此言差矣，此人胸有韬略，足智多谋，并非你说的这样。看样子我得去隆中走一趟。也罢，隆中距离此地并不远，你若想见他的话，我可以让人带你过去。正好，正好。次日一早，虾仁便叫上了曹昂、甘宁，经过蔡玉的仆从带路，一行人很快便来到诸葛亮的草庐外。天生一个仙人洞，无限风光在险峰。银瓶乍破水将尽，铁骑突出刀枪鸣。先生，何事如此惊慌？
先生，门外来了几个人，为首之人自称是大将军的使者，说是有要事要见您。大将军的使者想必是为招揽我而来，你去告诉他们，就说我不在。虽然不清楚曹操派人过来的目的，但诸葛亮对把持着朝政大权的曹贼并不感冒，所以便不假思索，直接让书童去回绝虾人。几位军爷，我家先生有事外出，并不在家，请回吧。你特么糊弄谁呢？要是诸葛亮没在家，你直接就回绝我了，还用得着进去通报一声吗？军爷，我真没有骗你，先生真没有在家。老师，这个诸葛亮好生不给面子，竟然还躲着咱们。不错，虾兄，既然如此，咱们也不必跟他客气。在曹昂和甘宁的连番怂恿下，心里本就有点不爽的虾人终于下定了决心，于是便命甘宁放了一把烧了草炉后扬长而去。这个叫叶问的家伙竟如此可恶！你给我等着，某此生绝不会为曹操效力。另一边，在拜访诸葛亮无果后，虾人便想到了从黄月英身上下手。都说诸葛亮是个全才，不仅擅长内政谋略，精通兵法，还发明诸葛连弩、木牛流马之类的机关。但事实，很多机关发明其实都是出自黄月英之手。虾郎，月英可是我外甥女，你怎么能？玉儿，你误会我的意思了，我只是听说他擅长机关之术，所以想请你帮我引荐一下。哦，那我明日让他过来便是。第二天，虾人便按照约定再次来到山庄，只见大堂内除了蔡玉外，另有一个苗条的身影。史书上记载，黄月英黄发黑肤，是个丑女，但她的父母都是人中翘楚，姨妈蔡玉也是国色天香。今日亲眼一看，我才明白是为什么。当今世人果真是不懂得欣赏，见识浅薄啊！我来介绍下，这位是大将军的使者叶问先生。虾郎，这便是我的侄女黄月英了。见过叶先生。哦，月英姑娘你好。好了，人已经给你叫来了，此间无人，你们可放心商谈。听蔡夫人说，月英姑娘擅长机关术，不错，略有心得罢了。不过我父母和姨母都觉得这是不务正业，所以……黄月英的父亲黄承彦是荆州名士，母亲又是荆州豪门蔡家，在这样的背景下，他却喜欢机关之术，自然被家族视为异类。因此，黄承彦心中不喜，最终把他推销给了诸葛亮。呵呵，我倒不这么认为。世人都说机关之术乃是雕虫小技，但实则不然。小了说，咱们平日里耕地所用的农具也算得上机关之术。若是没有农具，如何垦田种粮，养活百姓？往大了说，那些工程器械、战船同样是机关之术，没有他们，将士们这仗该如何去打？他竟对机关之术如此推崇，当真是跟世人大有不同。世人愚昧，只当机关杂学是奇淫技巧，又岂知机关之术的厉害？谢先生赏识。哦，事实便是如此。月英姑娘，我倒是有一个建议，你不妨听一听。先生请说。月英姑娘，我主曹公求贤若渴，对于有才之人向来重用。你若有兴趣的话，可以随我一同返回许都，届时我会请曹公任你为将官，专门负责研究机关之术。这怎么可能？先生说笑了，女子何以为官？女子不可为官，但你可以。机关之术可造福于民，造福于国，我会极力劝说曹公，还请月英姑娘放心。此法自然是我心中所想，只是如此一来，我就必须离开荆州，那我的家人怎么办？跟诸葛家的婚约又该如何？呵呵，此事并非小事，月英姑娘不必着急回答，我会在荆州逗留几日，你可回去慢慢考虑。好，多谢先生指点。数日后，正事已经办完，虾人决定返回许都。城门口处，曹昂、甘宁以及甘宁手下800个结拜兄弟正在静静等候。老师，咱们今日就回许都吗？废话，你看我这样子还能再活几日？那虾兄，咱们怎么还不出发？别急，我还能再支撑一会，再等片刻吧。老师是在等月英姐姐吗？你跟她相识不过几日，我想她应该是不会来了。先生，不好意思，先生，我在收拾东西，所以来晚了。咱们出发吧。在下乃是荆州木帐下中郎将黄忠是也，请叶问先生答话。虾人带上黄月英踏上了行程之后，黄承彦立刻跑到了州幕府询问蔡玉。虽然蔡玉心知肚明，但他表面却是一副诧异的模样。哦，未曾发现月英她怎么了？妹妹有所不知，这丫头留下一封书信，说是跟着曹公的使者去许都了。哼，都怪你平日里将她宠坏，不好好学习女工，去相夫教子，非要去捣鼓什么机关之术。那不也是怪你，非要逼着她嫁给诸葛亮？妇人之见，日后再跟你理论。哼，
眼下要赶紧想办法把月英带回来。若是真让她跟着叶问去了许都，我这张老脸可要丢尽了。哦，不过据说叶问已经带人离开襄阳了，现在追恐怕有些来不及了吧？夫人多虑了，我有个本家兄弟名为汉生，我打算去找他帮忙。黄汉生，他不是跟周牧的侄子刘盘一同驻扎在长沙郡的幽县吗？夫人有所不知，这几日他儿子病重，他便告假回来了。我这位兄弟擅长武艺，弓马娴熟，请他出面去阻拦曹公的使者，把月英抓回来，最合适不过了。另外一边，虾仁带着刘表的公文回城之路无疑是顺风顺水。老师，你这见到女子便带回去的习惯，着实是有些过分了。你小子想到哪里去了？为师是那种人吗？难道不是吗？不，你们误会了。我带月英姑娘回去，是因为曹公的大业，他一个人就能抵得上千军万马。虽然曹昂知道虾仁有着与曹操共同的喜好，但他知道虾仁并不会胡说，深深地看了一眼黄月英，随即也不再追问什么。不对。兴霸，发生什么事了？虾兄，有大队骑兵追来。看他们的装扮，好像不是刘表的人马。在下乃是荆州牧帐下中郎将黄忠是也，请叶问先生答话。黄忠，他怎么会在这里出现？卧槽，五虎将中大名鼎鼎的老将黄忠啊！在下正是叶问，不知黄将军有何贵干？叶问先生，黄承彦乃是我族中兄弟，听说他的女儿黄月英要随先生前往许都。确有此事，莫非黄将军此番是来要人的？不错，叶问先生，月英年纪尚幼，性格顽劣了点，此番出走，他的父母完全不知情，还望先生能行个方便，让我带他回去。日后等先生再回来，我定当跟程彦兄设宴招待先生。那可能要让黄老将军失望了。黄老将军见谅，不是我不想交出去，只是月英小姐她似乎并不想跟你回去。这怎么可能？月英的性子我也略有所知，你跟她相识不过几日，她又如何会心甘情愿的跟你去许都？在黄忠看来，黄月英是被虾仁胁迫的。如今他既然亲自带人追来，虾仁若是识趣的话，就应该把黄月英交出来。黄伯父，确如先生所说，我是自愿跟随先生前往许都的，您还是请回吧。这怎么可能？月英侄女，你若是被胁迫的，就眨眨眼。你放心，有老夫在此，无论如何他们也带不走你。黄伯父误会了，月英真的是自愿的，伯父无需再劝。黄月英的态度极为坚定，说完便转身回到了军阵中，留下一脸懵逼的黄忠在风中凌乱。这个叶问到底是使了什么邪法，竟能让月英如此死心塌地？黄老将军，不如请回吧。呵呵，叶问先生，老夫受月英之父所托，无论如何都要将她带回去。但先生不肯通融，要真是动起手来，怕是会有伤和气吧？虽然嘴上这么说，但是黄忠坐在马上，并不敢轻举妄动，面色也是阴晴不定。难不成真要跟这个叶问开战？说到底，他是曹操的使者，若是让周牧知晓，此事恐怕就闹大了。况且他身后的士卒看起来也是无比精锐，能不能拿下还是两说。叶问先生，老夫有个提议。倒不如这样，先生找一人与老夫切磋一番，若是老夫赢了，还请先生允许我带走月英，反之老夫当即便走，你看如何？卧槽！史书记载，你特么72岁时都能斩杀曹操手下大将夏侯渊，如今才50岁左右，武力肯定更为惊人。我特么找谁跟你单挑？虾兄尽管放心，交给我来对付。兴霸，你可别看这黄老将军一把年纪，却是老而弥坚，实力不容小觑。他黄汉生厉害，我甘兴霸也非庸人，虾兄你就瞧好吧。说完，甘宁便缓缓走上前去。对面的黄忠亦是下马，同样取出一柄大刀，双方同时开始进攻，大战一触即发。老师，兴霸将军会是他的对手吗？应该可以吧。兴霸就算胜不了黄忠，最起码也不会落败。甘宁怎么着也是东吴第一人，只要他不大意，黄忠想击败他，想必也不是那么简单。怒斩狂龙！后生可畏啊！阁下之勇，老夫甘拜下风。老将军言重了，在下只不过占了壮年之力，将军老当益壮，不遑多让，在下深为敬佩。没想到兴霸将军跟黄忠的武力如此厉害，我看不在几位伯父之下，绝对算得上当世一流。老师的眼光果然毒辣，怪不得你当初要极力招募兴霸将军。那当然了，我看人什么时候走眼过。黄老将军如此应该算是平局，还请黄老将军履行诺言。没想到这个叶问手下会有这等猛将，有他在，若是真的起了冲突，怕是也讨不得什么好处。你们走吧。
哦，多谢将军成全。哦，对了，黄老将军，我跟你一见如故，不如拜个。黄忠今年没有50也差不多，跟他结拜的话，是不是有点不大对？不如咱们结交一番，你看如何？还是算了吧，我乃荆州武将，岂能与曹操的使者结交？老将军莫要急着拒绝，如果我说我有法子能够治好令郎的病，不知老将军意下如何？先生有何良策，速速说来。哦，这个嘛，容我卖个关子，等咱们下次见面再说。行吧，咱们走。我驻守荆州，他回许都，下次见面指不定要到猴年马月去了。可旭儿的病情恐怕等不了那么久啊。放心吧，老将军，咱们很快就会见面的。那位黄老将军的身手竟不在我之下，没想到刘表手下也会有如此不俗的武将，为何我之前会没听说过？呵呵，刘表无识人之名，以至于黄忠虽然勇猛，但却要受到刘盘节制，这才导致他一直没什么名气。原来如此，老师如此猛将，若是能将他也招揽过来，那就好了。子修公子放心，要不了多久，咱们还会跟他再见面的，到时说不定有希望将他忽悠过来。哦，招募招揽，劝他弃暗投明。另一边，黄忠吃不下甘宁，只能带着人马一路返回襄阳，向黄承彦说明事情的来龙去脉。没想到瞎狼如此能耐，竟能让月英死心塌地的跟他去许都，我果然没看错人。这可如何是好？姐夫姐姐，要不我去找周牧帮忙？还是算了吧，这种小事不值得去找周牧帮忙，况且此时怕是来不及了。也罢，既然月英执意如此，不管福祸都是他的命数。只不过我要去见一见孔明，商谈取消两家婚约之事。哦，也好，那姐夫姐姐请自便吧。前几日虾仁烧了草庐后，诸葛亮无奈之下，只能回到叔父诸葛玄家暂住。黄承彦送别黄忠后，便只身前往诸葛玄的府邸。见过岳父。孔明啊，从今日起，你勿要再叫我岳父了。岳父，这是为何？莫非亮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对？孔明啊，咱们两家的婚约就此作罢吧。明日我便派人将你们家的聘礼如数退还。诸葛氏原本在琅琊郡算得上名门望族，只可惜诸葛亮幼时父母双亡，大哥诸葛瑾又在江东游学，无奈之下便随叔父诸葛玄前来荆州。他老大不小，又没有什么家产，结婚也不是件容易之事。伯父莫非有什么难言之隐？但可直说便是。也罢，事已至此，也无需隐瞒。孔明啊，月英留下书信，随曹操的使者一同前往许都了。什么？伯父，那曹操的使者可是名为叶问？不错，孔明如何知道？果然是他，烧了我的草庐便罢，还抢走我的未婚妻。叶问狗贼，从今日起，亮与你不共戴天。孔明啊，日后你勿要再叫我岳父了。月英留下书信，随曹操的使者叶问已经一同前往许都了。果然是他，烧了我的草庐便罢，还抢走我的未婚妻。叶问贼子，从今日起，亮与你不共戴天。如今张绣还要仰仗刘表，因此手持刘表公文的虾仁顺利通过南阳地界，返回到了叶县。大弟，你可算是回来了。你是不知道，这段时间快把我和三哥憋坏了。这就是先生之前说的结义兄弟吗？看这品行，想必，或许，应该是的吧。来，最近俺的手艺见长，请大家吃正宗的许氏烤串。三兄弟许久未见，众人寒暄一番后，虾仁便讲述起了此次的荆州之行。子龙、仲康，这位便是甘宁、甘兴霸将军，他的勇武可不在你们俩之下。哦，若有机会，兴霸咱们可要好好切磋一下。这个好说，不过当务之急，还请虾兄找位大夫帮我把剑拔了。那这位想必就是月英姑娘了。大哥说月英姑娘擅长机关之术，改日定要见识一番。子龙将军言重了，奇淫技巧而已，难登大雅之堂。虽然甘宁和黄月英早就知道虾仁有几位结拜兄弟，但却没想到赵云、许褚二人竟会如此英武，各自心头都暗暗庆幸，此番跟着虾仁前来许都，或许是来对了。子龙兄弟，你是不知道虾兄有多坏，那刘表若是知道蔡夫人捉下勾腿之举，怕是要当场气死。呵呵，这也多亏了蔡夫人，若是没有她的枕头风，想必刘表也不会那么容易下定决心剿灭张绣。不过既然刘表都已同意，那大哥，咱们是不是可以动手了？不错，我不在的这几日，你们准备的如何了？放心吧，大弟，俺办事你放心，就等你一声令下，大军随时开拔。哦，
那好，传我军令，明日咱们便攻打宛城。次日一早，虾仁便带着曹昂点骑兵马，浩浩荡荡地离开叶县，直奔宛城而去。而就在虾仁大军刚刚出城之时，张绣派出的探子就将这一消息传回了宛城。看这架势，此番曹军来势汹汹，你们有何建议？那还有什么好说的？干他就完事了。我愿为先锋大将，替主公将曹昂小儿的头颅摘来。胡车儿将军勇武过人，我也甚是欣慰。只是曹贼奸诈，此事不能大意。文和先生的意思呢？主公，依我之见，曹军势大，咱们无需出城迎战，只要依托城池之便抵御曹军即可。吹牛！那曹军远道而来，不过15000人马，我军以逸待劳，兵力也比他们占优，为何要缩在城中？岂不是让那曹昂小儿笑话？胡将军说的不错，主公，让我们出去迎战吧。不过是一个曹昂而已，有胡将军出马，绝必是手到擒来，怕他个男子。这也罢，既然如此，胡车儿将军听令。末将在。此番命你为我军先锋，前去抵抗曹军。不过你切记，若有什么不妥，及时撤回来。末将遵令。呵呵，军师莫要担忧，胡车儿也不是莽撞之人。非也，我并非是为胡车儿担忧，而是为主公担忧。主公，你3番5次给刘表寄去书信，请求共同进攻许都，可他却态度暧昧，迟迟不肯答应。军师此言何意？主公可知，曹操的使者现身在襄阳城，若是刘表跟他达成约定，那咱们就危险了。这不大可能吧？刘表跟我是盟友，怎么可能去跟曹贼联手？何混，天下只有永远的利益，哪有永远的敌人？再说了，刘表目光短浅，并非有识之士，只想着在荆州称王称霸。这曹操万一向他许诺些什么，他也不是不可能将咱们给卖了。毕竟说到底，刘表跟主公还有着杀叔之仇呢。此言有理，那依文和先生之见，咱们该当如何？这也只是属下的猜测罢了，主公也无需过多担忧。眼下当务之急，还是要抵挡住曹军的进攻。主公让胡车儿将军去袭击曹军，这个吗？倒也不失为良策。我听闻那曹昂年纪也不大，既是年轻人，就免不了鲁莽冒失。若是胡车儿将军得手，大可以斩了曹昂的头颅。你是说？曹昂是曹操的长子，深受宠爱。若是主公把他的头颅献给刘表，以曹操的性格，他绝对不会放过刘表。呵呵，到了那时，就算刘表再怎么不情愿，也必须要起兵抗曹。军师果然聪慧。宛城外10里，虾仁原本打算以赵云为先锋大将，但甘宁立功心切，硬要为先锋，于是他给甘宁3000人马，率先开路。停止行军！兴霸将军，发生了何事？为何在此地停留？子修公子有所不知，此地树林繁密，但却没有鸟兽虫鸣，安静的实在是有些过分，属下担心会有伏兵。原来如此，果然如兴霸将军所说，这林子确实显得太过安静。胡车儿在此，何人敢与我决一死战？果然有埋伏。这个胡车儿看起来有2把刷子，兴霸可愿立下头功，将他斩杀？乐意至极，瞎修你就瞧好吧。撤！胡车儿修的猖狂，我甘兴霸来会会你。哟呵！此人气力竟如此之大，怪不得曹昂有胆子前来攻打宛城。有此人在，此番怕是砍不下曹昂的脑袋。撤退！胡车儿见计划失败，并且无法在甘宁的手上讨得好处，便毫不犹豫撤军，朝宛城的方向急速奔去。想逃哪有那么容易？在三国之中，能算得上神射手的人寥寥无几，而甘宁便是其中之一。他曾有过射杀蔡瑁帝弟弟蔡勋、凌统之父凌操以及荆州大将黄祖的壮举。竟如此皮糙肉厚，没有跌落下马。虾兄，子修公子，末将幸不辱命。好家伙，这个甘兴霸好生勇武，千里马常有，而伯乐不常有。老师的眼光果然毒辣，难怪父亲要让我拜他为师，果然是有他的道理。这个胡车儿，怪不得能身负500斤，日行700里，简直是个怪物啊！老师，你在嘀咕什么呢？不，没什么，将胡车儿带下去，好生治疗，不要让他挂了。兴霸放心，此番过后，我定会向曹公言明你的功劳。是啊，兴霸将军如此勇猛，吾父定会重用你的。哦，多谢虾兄，多谢公子。你们这群废物，主将战死，尔等竟然还敢回来！来人，把他们都给我拖下去砍了！
主公饶命啊！并非我等伪战，只是曹军使大。是啊是啊，敌军诸将射术精准，一发入魂。胡车儿将军是在撤退途中被射落马下，我等也无力施救，还请主公饶命啊！主公，此次失利并非是他们责任，况且曹军马上就要攻来，主公可饶他们一命，让他们戴罪立功便是。哼，看在军师的份上，此番就饶了你们，滚吧！多谢主公，多谢军师。军师胡车儿可是我手下最为勇武的大将，如今却生死不知，咱们当如何是好？贾诩紧锁眉头，他怎么也没想到，一向勇冠三军、威风凛凛的胡车儿，竟然这么快就败了。胡车儿啦，胡车儿，你说你败就败了，还把自己落在那里，这下可好，整个宛城都是人心惶惶。这宛城恐怕已无法守住了。主公，为今最佳之计，便是打开城门，放弃抵抗。军师的意思是让我向曹贼投降？主公，没有刘表的帮助，宛城不过是一座孤城。虽说曹昂只有15000人马，不一定能拿下宛城，但等曹操解决完其他诸侯，回头再来全力进攻时，宛城断然是守不住的。与其如此，倒不如主动投靠，届时起码能保得身家性命与荣华富贵。军师此言差矣，我岂会为了荣华富贵屈身向曹贼投降？张绣年轻气盛，刚继承叔叔张继的军队，有着四方之志的他，不会轻易甘心投降于曹操。既然主公执意如此，那咱们眼下只能紧闭城门，做好曹军来进攻的准备了。在这乱世之中，贾诩也只想自保，可见张绣心意已决，便也不再劝说，随即便回到府中，开始为自己的后路做打算。老爷，你总算回来了哦！有一位自称是老爷老家的亲戚前来拜访，已经在大堂中等候很久了哦。我老家的亲戚，我老家在西凉武威郡，距离此地有108000里。如今曹军马上就要围攻宛城，怎么可能会有亲戚前来拜访？在下叶问见过文和先生。熟知历史的虾仁当然知道宛城之战的走向，于是他便在城门紧闭之前混进了宛城之中。而之所以这么做的目的也很简单，那就是说服贾诩主动献城投降。在下叶问见过文和先生。呵呵，想必阁下是曹操派来的吧？说吧，你今日来有何目的？文和先生如此聪慧，我的目的文和先生应该知道才是。哼，你若是想让我投降，那就没有必要浪费唇舌了。宛城虽然比不上襄阳、长安那般坚固，但就凭曹昂手里的15000人马，想要攻下，只怕也非易事。哦，那先生难道就不好奇为什么刘表迟迟不肯相助吗？你们跟刘表达成什么约定了？呵呵，文和先生果然聪明，刘表已经同意跟我们联手，共同对付张绣，不超过2天，刘表的大军就会到来。果然如此，若是我没猜错的话，你们双方的约定中是要将整个南阳郡交给刘表，而你此番前来是想赶在刘表之前劝我主投降，从而拿下宛城，可否？这个贾诩竟然完全说对了，未免也太聪明了吧！先生当真是神机妙算，不知先生打算？行的，我答应你。哦，果然贾诩能在三国乱世中位列3公，并且高寿而终，不是没有原因的。那就多谢文和先生了。虾仁离开后，贾诩没有丝毫迟疑，立刻赶往县衙，将虾仁所说的消息一五一十地告诉给了张绣。你说什么？竟有此事？军师，那咱们当如何是好？我知主公心有不甘，可为今之计，只有向曹军投降，方能保全性命，否则刘表的大军一到，唯有死路一条。也罢，一切皆听军师的。虽说不清楚贾诩跟张绣的交谈情况，但虾仁对贾诩还是很有信心的。若是连张绣都无法说服，那贾诩就枉为毒士了。果不其然，虾仁刚回到曹营没多久，张绣的使者随后就到了。他表达的意思很明确，张绣愿意献城而降。那好，请使者回去告诉你家主公，明日午后让你家主公大开城门，迎接我军入城。我家主公可以开，但是怕他部下不同意，所以我懂。这些神器可让你们互通信息，战力提升够了吗？够是够了，但有点少。那让你主公去我左下角领吧。左下角厂商全新版本上线，推出了不限量的苹果14 Pro Max 做活动，怕大家领不到，还加了2万台华为 P60 Art， 库存充足，你们将士人手1台都没问题。我没看到手机，我只领到了新人上线的999。你要认准我左下角的高报链接才可以领取专属礼包码，再花个3-5秒下载，这上线升级做任务不就能看到领取窗口了吗？我这就赶紧回去告诉我主公。你要记得上线选地藏啊，配上首充1元的极品神器，战力直接压人一头，苹果和华为更快拿到手。最将见过子修公子，文和先生，快将印绶交还给子修公子。且慢，张绣将军言重了，你本就是朝廷大将，此番也是迷途知返，以往的事无父也会既往不咎，这印绶还是放在你这吧。公子宽宏大量，实乃令秀感动。
就在二人虚情假意、商业互吹之时，站在一旁的贾诩却皱起了眉头。从昨日的交谈上就能看得出来，叶问此人才思敏捷，绝非等闲之辈，为何今日没有到场呢？张绣将军且放心，此番事毕，我定会上书吴父，对你重重封赏的。多谢公子，秀已设下晚宴，请公子入城稍作歇息。此番进城，曹昂只带了甘宁的800个结拜兄弟，大军仍然在城外的玉水河畔驻扎，由赵云负责率领。老师，此次出兵抵御张绣，是子修头一次领兵作战，能够兵不血刃的拿下宛城，父亲一定会对子修刮目相看。多谢老师。哦，子修公子客气了。只是老师，你为什么不随我一起入城，反而要偷偷摸摸的进来呢？呵呵，这都是你的功劳。这么说，你明白了吗？学生明白了。明白就好。对了，子修公子，既然张绣真心投降，你为何不直接将宛城接手下来？老师，学生只是想让张绣宽心罢了，有什么问题吗？好像也没什么毛病。张绣诚心投降，若是你将他的兵权跟宛城都强要过去，只会让他心生不安，搞不好会节外生枝。历史上的曹老板就是因为待张绣太过宽厚，没有卸了他的兵权，最终导致兵败玉水，典韦曹昂战死。不过嘛，现在你有我辅佐，当然要避免历史重现了。子修公子，张绣有个沈娘邹氏，你可知道？老师为何突然提起这个？好像是有吧？怎么了，老师？哦，没什么，这个女人千万不能动，明白我的意思吗？哦，学生知道了。下人交代完事情，便径直离开，只留下一头雾水的曹昂。老师今日怎么有些奇怪？他这些话是什么意思？子修公子，堂兄在想什么呢？怎的如此出神？是啊，怎么一脸懵逼的样子？你说出来，大家给你一块想个法子。其实也不是什么大事，就是刚才老师突然提起张绣的沈娘。嗨，堂兄，你这都没听出来先生的话外之音吗？先生正是盯上了张绣的沈娘。不会吧，老师怎么可能是那种人？怎么不可能？堂兄莫不是忘了荆州刘表的蔡夫人？仲康将军，你跟先生最为熟悉，你怎么看？安民兄弟说的好像是有几分道理。堂兄，你看，连仲康将军都这么说了。先生之所以叮嘱你，实则是在暗示他看上了张绣的沈娘。原来如此，老师喜欢美人也不算什么大毛病。这是当然，不过先生既然已经暗示此意，我想堂兄作为学生，或许该主动一点。可是张绣才投靠过来，若是真把他沈娘献给老师，他会不会生气？我军兵强马壮，又有仲康、兴霸2位勇武将军，他就算生气又能怎样？没错，区区一介降将，怕他作甚？子修公子若是怕有什么麻烦，交给我跟安民兄弟办就行了。张绣要是不满，你尽管推到我们身上。这个好吧，不过是一介女子，应该也不会有什么事。是夜，张绣设下酒宴，曹昂高居堂上，而虾仁本不想来参加宴会，奈何架不住曹昂的劝说，还是坐在角落好，没人搭话，倒也乐得清静。先生好胃口。在下看先生一人在角落里，似乎有些孤单，没有打扰到先生吧？哦，是文和先生，你怎么来了？在下有一事想不通，还望先生能够解惑。先生明明叫虾仁，为何要用假名？况且此番拿下宛城，先生明明当居首功，为何不去席上，反而要在这偏僻角落呢？其实我跟文和一样，在这乱世之中，只求明哲保身而已。呵呵，先生你的所作所为可不大像啊！若是换成我，绝对不会冒险进入宛城。哦，这就是你我二人之间的差异。虽然我想苟在乱世之中保全性命，但我也见不得天下大乱，百姓流离失所。原来如此，先生这般心怀天下，令在下敬佩。历史上的贾诩跟虾仁属于同一种人，都不愿意张扬。若不是曹操主动相问，贾诩甚至都不愿意开口献计。随着夜色变得越发深沉，酒宴也接近了尾声，虾仁便与曹昂、曹安民、许褚一同回到馆舍。老师，我给你准备了一份礼物。什么礼物？先生放心，绝对让你满意。是啊，大弟，你快进屋看看就知道了。我怎么感觉有一丝不祥的预感？虾仁没有跟他们废话，大步流星地朝房门走去。推门而入之后，只见床榻上正绑着一位丰腴美人，并且这绑法是典韦教的。妾身见过先生。你是何人？奇怪，不是你垂涎我的美色，让人把我绑来的吗？妾身名叫邹蕊，乃是骠骑将军张继的遗孀，张绣便是妾身的者。What the fuck！ 我特么不是再三叮嘱过曹昂，让他不要动张绣的沈娘，他怎么把人给绑过来了？
虽说这邹蕊容貌甚美，身材丰腴多姿，但可是动不得啊！没想到这位先生这般英俊，若是这样的话，从了他倒也无妨。先生，要不咱们歇息了吧？歇息个屁啊！这要是歇息了，只怕我就要落得跟曹老板一个下场。你干嘛？哎呦，哎呦，虽说这张绣的婶娘容貌甚美，身材丰腴多姿，但可是不能动啊！这要是动了她，只怕我就要落得跟曹操一个下场。哦，先生，要不咱们歇息了吧？先生怎么这么快就出来了？霹雳小旋风，干活3秒钟。大帝，这可不是你的一贯作风。神特么霹雳小旋风！子修，我不是叮嘱过你不要动张绣的婶娘啊？你为何会把她送到我房中？这不是老师你的意思吗？我的意思是啊，大帝不是在暗示子修公子吗？眼见虾仁一脸懵逼，曹昂便将许褚跟曹安民的分析讲了出来。我操！他俩一个卧龙，一个凤雏，你竟然会听他们的建议？老师有什么不妥吗？何止是不妥，简直是非常不妥。那邹氏是张绣的婶娘，你将她送到我房中，张绣要知道了，肯定会觉得咱们是在侮辱她。她要是起兵造反怎么办？糟了，子龙将军率大军驻扎在城外，城中的戒备还是由张绣的人马负责。若是张绣起兵造反，那咱们可就危险了。先生，要不咱们再把邹氏给送回去，告诉张绣这是一场误会，你看行吗？你可真是个凤雏！这么晚了，你把人家婶娘抢走，再给送回去，然后告诉他这是一场误会，什么都没干，你觉得张绣会信吗？老师，那这该怎么办？如今之计，只有赶在张绣察觉此事之前出城，才能保住性命。仲康，你立刻去把兴霸叫过来，咱们这就动身。今日之事，军师怎么看？主公，从今日跟子修公子的态度来看，想必曹公不会为难咱们。说的是，那曹王倒也是宽厚之人，他的承诺还是可信的。虽说从今日开始，争霸天下之事跟我再无关系，不过起码能够保住荣华富贵。如此一来，我也能更好的孝敬婶娘，让叔叔的在天之灵能够安息。主公，曹王小儿竟敢这般辱我！主公，发生了何事？我婶娘被曹王小儿派人强行掳走。此言一出，贾诩顿感不妙。张继把张绣当作亲儿子一样对待，张绣也是知恩图报之人，在叔叔死后，把婶娘邹蕊将当作母亲来对待。曹昂今日的举动，无疑是在羞辱死去的张继，这让张绣如何能忍受得了？主公打算如何？我打算杀了曹昂，以此来洗刷耻辱。军师以为如何？曹昂此时应该预料不到主公会造反，若是能抓住他，砍了他的脑袋，仍可以献给刘表。主公既已下定决心，那咱们就要早些动手，以免夜长梦多。好，按军师说的办。传我军令，立刻紧闭城门，不得任何人出入。令太胡车儿将军率领大军围住曹昂等人的住处。随着张绣一声令下，胡车儿立即召集人马，急速赶向曹昂的府邸。然而还未等他靠近，就看到有一队人马正从对面赶过来。双方一照面，都是一脸懵逼。曹王小儿，我真心归降，奈何你竟然羞辱于我？既然如此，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糟糕，看你们干的好事！张绣将军，勿要动怒，这真的是个误会，我们真的什么也没干啊！误会？若真是误会，那还请曹王公子放弃抵抗，咱们说个清楚便是。老师，眼下你看如何是好？开什么玩笑呢？看这个张绣一副要吃人的样子，若是真落入他手中，绝对是死路一条。既然不愿投降，那就去死吧！将士们听着，但凡能砍下曹王头颅者，赏金1000两，连升3级。一听到如此丰厚的悬赏，张绣手下的士卒蜂拥而上，相差10倍的敌军数量，很快就突破了甘宁的防线。曹王小儿，拿命来！想伤害我家公子，先要问问我的大刀同意否？一群废物！主公，夜长容易梦多，让公母守上，早些拿下曹昂。公母手，放箭！箭如雨下，在空旷的街道上根本没有闪躲的地方。一时间，甘宁的800个结拜兄弟死伤惨重。再这样继续僵持下去，咱们所有人恐怕都要死在这里。先撤回先前的院子再说。主公，曹昂等人乃是困兽犹斗，若是强攻的话，只会白白牺牲士卒性命。主公可命人准备硫磺、火硝等易燃物，予以火攻。是，来人，按照军师说的去准备。
怎么办？怎么办？他们好像是要烧死咱们，这下死定了。老师，先前我已派人出去向子龙将军求救，只是不知道是否来得及。张绣若是动手，肯定要紧闭城门，就算子龙得到消息，一时半会恐怕也攻不进来。大帝，你放心，我许褚就算拼了这条命，也要把你跟公子护送出去。不错，算我甘心罢一个。老师，咱们真没别的法子了吗？现在就算我再怎么熟知历史走向，好像也没啥暖用。难道曹昂注定要死在宛城？都是你们两个憨批！要不是你们两个卧龙凤雏胡闹，非要把邹夫人送到自己房里。邹夫人，我有办法了，你们跟我来。主公，一切都已经准备妥当。很好，立即放火焚烧。遵令。队长，别开枪，是我。曹昂，你这混账好不要脸，竟想当我张绣的叔叔！听到张绣的喝骂声，曹昂一脸尴尬，因为张绣并不知道曹昂绑了他的婶娘是准备送给虾仁的。别听他瞎逼逼，成大事者当不拘小节，这是我曾经跟你父亲谈起过的话，他极为赞同我的观点。哦，好的，老师。张绣将军，我不想为难邹夫人，只要你放我们离开，我们绝不会伤害邹夫人。主公，万不可耽误大事。军师，我知道一旦放他们离开，日后定然后患无穷。可若不管我婶娘，岂不是会被天下人耻笑？好吧，凭主公定夺。妇人之仁，庶子不足与谋也。随着张绣手下人马散开，曹昂、虾仁一行人裹挟着邹夫人，火速朝城外赶去。城外的赵云虽然没有接到消息，但却听到城中的喊杀声，早已经带着大军在城外等候。曹王，你现在已经安全了，还不快放了我的婶娘？夫人受惊了，我这也是无奈之举，还望夫人见谅，我这就放你回去。哦，谢谢先生。说不说，说不说，说不说。你特么的倒是问啊！中康将军勿怪，这都是先生的意思。快说，到底是谁出的馊主意？大帝，是曹安民，是曹安民出的主意，真的跟我没关系啊！不，继续打。子修，难道在你心中，老师就是那种人吗？大哥，子修公子他们已经认识到自己错误，这件事就算了吧。当务之急是想想接下来怎么办。是啊，虾兄，如今张绣反叛，仅凭咱们这些人马，想拿下宛城是不大可能的。等荆州大军到来，宛城可就是刘表的了。呵呵，不要慌，其实我还留有后手。老师还有后手？不，这个你们随后就知道了。宛城之中，将婶娘妥善安置后，张绣便将贾诩叫到自己的书房，商议起如何对抗曹昂和刘表的联手进攻。主公，曹昂这么一脱身，咱们可就麻烦了。等刘表的大军一到，与曹军合力攻城，就凭主公这点实力，断然无法抵挡。可军师，我若是不管不顾我婶娘，岂不是同禽兽无异？还请军师理解。主公先勿要惊慌。那曹昂是靠着下三滥的手段才得以逃出升天，此时曹军必定士气低迷。若主公明日主动出城交战，就算解决不了曹昂，也能将他打败赶走。届时我再去见荆州大军，说服他们不要攻城。军师，这可行吗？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了。除此之外，我也无计可施。老爷，刚才有人送来书信一封。拿与我看看。当贾诩看完书信的内容，面色变得异常严肃，沉默片刻后，将书信放在烛台之上烧成了灰烬，随后抬头看向远方，谁也不知道他在想什么。在三国乱世，代替曹操收纳了张绣的婶娘是一种什么体验？张绣在贾诩的建议下起兵造反，意欲斩杀曹昂。正当曹昂一行人身陷重围之际，虾仁利用邹氏位置逃出城去。曹王小儿，我真心归降，你竟欺我婶娘，辱我太甚！我张绣若不杀你，何以立足于世？快出来受死！老师，那张绣连番叫阵，再这样下去，我军将士将会士气全无，咱们该如何是好？子修公子放心，我早就准备了后手，眼下先陪他玩玩。子龙，你与张绣同出自同渊门下，论起来张绣还是你的师兄，就由你去会会你的师兄，如何？遵令。赵云打马上前面试张绣，他没想到昔日的师兄再次相见，是在战场上展开厮杀。师兄，你我本是同门，又何必拼个你死我活？昨日不过是误会一场，咱们大可以放下兵器，消除误会。废话少说，是那曹王小儿欺我在先，你若念在咱们是师兄弟，就速离开，我不为难你。子龙为人臣子，恕难从命。师兄，出枪吧。多年不见，师弟功力更胜往昔。呵呵，师兄的枪法也是愈发精进了。百鸟朝凤。
哼，以我二人同门弟子所习的也都是百鸟朝皇枪，对于彼此的枪法都是了如指掌。今日你若想拦下我，恐怕没有那么容易。那可不一定。西菜盘蛇。这怎么可能？这是什么枪法？见张绣落败，虾仁也没有丝毫迟疑，大手一挥，直接发起进攻。而张绣由于刚刚落败，手下兵马士气萎靡。胡车儿见状，立刻下令撤军，掩护张绣离去。老师，咱们是否要追击？呵呵，追击大可不必。老师，这是为何？此刻张绣战败，士气低迷，阵型混乱。若是乘胜追击的话，很有可能拿下宛城。哦，等下你就知道了。此时的张绣见曹军并没有追击，顿时松了口气，带着一众将士狼狈逃到宛城下。愣着干嘛？还不快开门！汝等是要造反吗？军师他人娘！主公，属下在这里。文和先生，你这是什么意思？我之所以紧闭城门，便是不想让主公你进来。什么？他竟然会背叛了我？这怎么可能？主公，曹军在后方虎视眈眈，眼下不是深究之时，进城要紧。军师莫要跟我开玩笑了，速速开门，让我进去。属下可没跟主公开玩笑，如今拿不下曹王，等待你我的只有死路一条。与其这样，倒不如直接投降曹王，方才有生路。既然如此，那不如等我入城之后，咱们再细细商议。文和，你看如何？呵呵，以主公的性格，定然不会同意。属下这也是无奈之举，还望主公包涵。只要主公投降，我以项上人头担保，曹昂绝不会伤害你。贾诩，你这匹夫！见张绣不肯妥协，贾诩只是摇头叹息，随后又缩了回去。此时曹军已经重新整顿好兵马，缓缓推进到宛城脚下。这什么情况？张绣怎么被拦在城门外了？你问我，我问谁？我也是一脸懵逼。老师，这是什么情况？莫非是城中发生了内讧？呵呵，逃出宛城之时，我就想到张绣受此耻辱，以他的性格，绝不会坐以待毙，定然会主动出城，争取在荆州军到来之前拿下公子。于是我便命城忠孝市府的探子去给贾诩送上书信一封，希望他能够背叛张绣。我明白了，那老师为何如此有信心？那贾诩会听从你的建议？这个嘛，因为我了解贾诩，他这个人向来明哲保身，为了保住性命，什么都做得出来，更别提背叛张绣了。张绣将军先前真的只是误会一场，现在你已经入不了城，不如咱们坐下来慢慢谈，你看如何？主公，有曹军在一旁虎视，从贾诩手中夺回宛城已无可能。末将愿为主公杀出一条血路，护送主公离开。将军中用，我心甚慰。只是军中没有粮草，去投备袁术，吕布之流，将士们怕是半途中就要饿死。主公，行了吧？见过子修公子，见过虾仁先生，见过几位将军。文和先生不必多礼，今日能拿下宛城，文和先生功不可没。呵呵，落下被主之名，这算哪门子功劳？这个嘛，张绣反叛，先生弃暗投明，何来叛主一说？曹公知道后，定然会对你大加奖赏的。多谢先生宽慰，先生不仅拥有极强的大局观，对人心的把控也是极为精准，真乃是鬼才也。大帝，大帝，人带来了。子修公子要杀要剐皆由你便，但我只有一个请求，还请你善待我的婶娘。好，我答应将军。且慢，虾先生，你可莫要忘了先前的承诺，要保证我家主公的安全。用不着你多嘴，你这叛徒，若不是你，我又何至于沦落至此？文和先生放心，此事要由曹公来定夺。不过你请放心，我定会请曹公宽恕张绣将军的。报，城外来了一支大军，自称是荆州人马，此刻正在城外等候。这么快就到了？荆州的人马是由何人所率领？回先生的话，来军主将为荆州蔡瑁，副将为刘盼，此刻已经入城，正在过来的路上。原来是蔡瑁，先把他们带下去，我去见一见这个蔡瑁。德归将军，别来无恙。你是先前跟在先生身边的书童，你是子修公子。之前不过是为了方便行事，还望将军恕罪。公子客气了，早知公子的身份，我就应当好好招待公子一番。招待嘛，今日倒也不迟。德归将军刚到此地，今夜咱们不醉不归。这个叶问竟能让曹昂扮作书童跟随左右，足以证明他的地位非同一般。如此一来，不知我撮合他跟二姐这件事到底是好是坏。
德贵将军，咱们莫要忘了今日的正事。哦，子修公子，我们此番前来，便是为了完成先前的约定，还望公子行个方便。按照双方先前的约定，在拿下张绣后，便将宛城交给刘表来打理。但宛城是荆州的屏障，又何尝不是许都的屏障？因此，曹昂打心底也不愿意将宛城拱手相让。德贵将军急什么？咱们晚宴之时再慢慢商议。开什么玩笑？宛城我都吃进肚子里了，你还想要回去？真是想屁吃呢！你这话什么意思？莫非是打算违约不成？先生说的对，这事急不得，咱们得慢慢来。如此便好，德贵将军，你们远道而来，暂且歇息下来，今晚酒宴之上，再好好招待两位将军。老师，这刘表派来的人，怕是不好打发呀。公子多虑了，在离开荆州之前，我就叮嘱过蔡钰，日后刘表派人前来宛城时，一定要力荐蔡瑁为主将。呵呵，原因很简单，蔡瑁跟蔡钰是姐弟，并且为人贪财，他若领兵的话，我便可不费吹灰之力将宛城拿下。只是没想到刘表会派出侄子刘盘一同前来。老师，那会有什么麻烦吗？问题不大，也就多了个刘盘而已。德贵将军，为何今日宛城之事你只字不提？刘将军，我当然知道此番的任务，只不过万事不可操之过急，否则只会适得其反。明明是曹昂他们先前许诺过的，为何不爽快些，直接问他们要过来？哼，莫非你有其他想法？刘将军慎言，我为荆州不将，自然是忠于荆州牧，你可不要往我头上扣屎盘子。还知道你是荆州不将，那是最好。先生，你跟二姐可是把我给害惨了，那刘盘已经对我起了疑心。这些都是给将军的见面礼。德贵将军，刘表怎么把刘盘派来了？此人倒是个问题啊。刘盘？什么刘盘？先生请放心，你让我怎么配合，我便怎么配合就是了。那德贵将军若是把刘盘给杀了，你觉得如何？这不妥吧？那刘盘可是刘表的侄子，他若死了，我回去后该如何向刘表交差？呵呵，德贵将军莫急，你且听我缓缓道来。将军觉得如何？可以是可以，只不过风险实在是有些大。哟，德贵将军，说到底，咱们可是一家人，曹公拿下宛城也不会亏待你。况且刘盘死后，你就可以吞并他的兵马。好，就按你说的办。我在三国给曹操打工，那谋臣名将必然是要收之麾下，城池我要，人才我更要。上集说到，虾仁不惜花费重金收买小舅子蔡瑁，合谋宛城，意欲在晚宴之上斩杀刘表的侄子刘盘。刘盘？什么刘盘？请先生放心，瑁一定听从先生的吩咐行事。呵呵，那就多谢德贵将军了。此番事成，曹公绝不会亏待于你。大帝，黄东将军要见你。前几日跟黄老将军分别之后，在下也甚是牵挂老将军，没想到老将军这就来登门拜访了。叶师傅客气了，还记得上次分别时，你说与我很快会再见到面，某当时还不相信，未曾想不到半月，你我果然再度重逢。先生是如何得知咱们会再见面的？废话，你可是鼎鼎大名的老将黄忠，我还能这么轻易的放过你？叶师傅，实不相瞒，某老来得子，对于旭儿极其看重。你上次说有办法治好犬子的病，不知……老将军勿急，在治病之前，家某人还得说明一下条件。条件？先生若是想要钱财，尽管开价便是，老夫砸锅卖铁也会给先生凑齐。呵呵，非也，钱财非我所好。我想要的东西嘛，远在天边，近在眼前。不错，我想要的就是将军你。这虽然没有亲眼见过，但却也曾听说不少达官贵人有龙阳之好、断袖之癖。不曾想，这位叶师傅的口味好似更重。叶师傅，老夫年事已高，实在不行，不如我回头找上几名俊俏后生，再给先生送来。老将军误会了，虾兄的意思是想让你投靠曹公，为曹公效力。原来是这样，不知老将军意下如何？呵呵，我如今归属于刘盘帐下，只怕是我家将军不肯放行。老将军多虑了，这个好办，包在我身上。晚上吃酒之时，让你们看我单手拿捏刘盘。叶师傅，老夫年事已高，你为何会提出这样的要求？呵呵，老将军勇武，自然是想着建功立业，创下丰功伟绩，名传千古。奈何刘表无识人之名，在刘盘帐下英雄无用武之地，而我虾某人现在给你这个机会，难道老将军不想要吗？听到虾仁的劝说，黄忠有些心动。对黄忠而言，不管是效忠于刘表还是曹操，其实都差不多。
曹操虽然名声差了点，但毕竟丰盈天子，代表着朝廷正统。若是真如叶师傅所说，投靠曹操帐下，不仅能够得到重用，旭儿的病也能治好。好，老夫答应先生。傍晚，曹昂在宛城大殿设宴，招待从荆州远道而来的蔡瑁、刘盘、黄忠几人。只是蔡瑁看起来似乎有什么心事，应酬起来有些心不在焉。德贵将军，你打算何时向曹昂他们开口，要回宛城？这个嘛，不能操之过急。好你个蔡瑁，怎地如此不靠谱？回去之后，我一定要禀明叔叔，让他撤了蔡瑁的职。德归将军、刘将军，今日多有匆忙，招待不周，还请多多包涵。不过你们放心，明日一定让你们尽兴。子修公子客气了，既然如此，那我们便在多叨扰几日。神他妈多叨扰几日！我倒是想问问，子修公子打算何时把宛城拿出来？哦，这个呀，不瞒刘将军，我军刚刚拿下宛城，劳苦不堪，还望将军应允，暂且把宛城借我们休整一段时间。等休整完毕，自然会将宛城物归原主。憨憨，此等戏言，子修公子莫非当我是傻子不成？哼！子修公子想休整那也好说，你且把宛城的城防交给我们，然后想休整多久便休整多久。若是不交出来呢，刘将军该当如何？不交出来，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哦，这样啊。光是饮酒没什么乐趣，仲康来为我们舞刀尽兴。好了。刘盘见许褚提起长刀走向殿中，并且眼神中还透露着一丝不怀好意，瞬间一股寒意直冲天灵盖。他奶奶的，这是鸿门宴。德贵将军，咱们走吧。不好，这个蔡瑁莫非已经被曹昂收买了？汉升将军，曹昂到底是用了什么法子，说动了蔡瑁便罢，甚至连黄忠都拉拢了过去。若真是如此，今日怕就是我的死期了。子修公子，许褚将军一人舞刀也没什么看头，还请你也给我一把刀，让我跟许褚将军一同舞刀。呵呵，这个刘盘还算有点自知之明，知道今日必死，打算拼死一搏了。既然你一心求死，那我也没道理拦住你。刘盘手持长刀，跟许褚对立而战，二人紧盯着对方，四目相对，一时间杀气四溢。刘将军，我许褚号称霹雳小旋风，干活3秒钟，所以出刀只攻上身，讲究速战速决，一击必杀，你可要小心了。多谢许将军提醒，看招！友人の剣をくれ！你不是说只攻上身的吗？精神恍惚的刘盘根本来不及反应，便直接被砍成了2半，血洒当场。看到这一幕，蔡瑁顿时心惊肉跳，黄忠也是瞪大双眼，心下无比震惊。许褚，你太过分了！我只是让你跟刘盘将军舞刀助兴，你怎能杀了他呢？哦，末将一时失手，还望公子恕罪。咱们跟荆州牧有约定，说好攻下宛城后，将宛城交给他管理。刘盘将军便是奉荆州牧之命前来接管宛城的。如今你杀了他，天下人将会如何看待我跟我父亲？是末将一时疏忽，酿成大错。大不了我赔他一命便是。哼，说得好！来人，把许褚给我推出去斩首示众。慢着。子修公子，许褚确实有罪，但是刘盘主动提出要跟许褚一同舞刀的，刀剑无眼，出现伤亡也是难免的，不如后练刘盘，重重处罚许褚一番便是。先生，事实虽如此，可人却是许褚所杀，这荆州牧能接受吗？虾仁先生说的不错，许褚将军只是一时失手，罪不至此。我会回去禀明清楚，以周牧的英明，定然不会跟公子计较的。唉，好吧，既然德归将军这么说，那便饶了许褚一命。不过死罪可免，活罪难逃。许褚就罚你3个月俸禄，另外3月之内不能饮酒。哦，末将谢公子不杀之恩。杀了荆州牧刘表的侄子刘盘，就罚了3月俸禄，外带3月不能饮酒。这戏演的还能再加点吗？管那么多干什么？现在人都已经死了，我得尽快回去禀报刘表。子修公子，虾仁先生，刘盘将军意外身亡，如此大事，必须要回去禀明周牧，所以我打算明日就动身。德归将军何必这么着急？不如再多住几日。还是不了吧，早些回去告诉周牧，我也好安心。
如此也好，那德圭将军要是回去的话，宛城该怎么办？公子不是想借宛城休整吗？暂且就把宛城给公子吧，等公子什么时候休整好，什么时候再交给我们就是了。卧槽，我可不是刘盘，好端端的自己把路走窄了。蔡瑁才不会关心刘盘的死活，看着虾仁送的2箱珠宝，他只想着刘盘死得太早了，不然自己多配合虾仁几次，岂不是就发了？我让你与刘盘一同前去南阳郡，从曹军手中接管宛城，结果你倒好，宛城没拿回来，还把刘盘的性命给搭进去，你如何与我解释？主母，刘盘将军的死完全是一场意外。至于宛城那边，曹昂说要暂且休整一段时间，属下也没办法。哼，什么意外？刘盘是怎么死的？我岂能不知？至于借宛城休整，这摆明是曹贼借宛城，有借无还。周牧，曹昂跟其父亲曹操都是无耻之徒，当初就不该答应他们。不错，如今张绣已死，宛城还被曹贼占据，咱们襄阳可谓是门户大开。那你们说，现在该怎么办？主公，如今曹阿瞒正在全力对付吕布，咱们可趁曹昂立足未稳，全力进攻拿下宛城。这不太好吧？就算拿下宛城，等曹操解决完吕布，回过头来定然要报复咱们。呵呵，那又如何？主公占据荆襄9郡，兵强马壮，实力雄厚，为何要局限于这一地，而不放眼天下？咱们先取宛城，随后直攻许都，等曹操反应过来时，只怕周末早已奉迎天子。被蒯氏兄弟这么一说，刘表还着实有些心动。只不过刘表终归是刘表，和袁绍一样，能完美的避开所有最佳选项。算了，这件事就此作罢。你把刘盘砍了，他可是刘表的侄子，此番来宛城是来履行约定的，你把他砍了，我赔他1颗人头就是了。说得好，把许褚给我推出去，斩首示众。公子且慢，且慢啊！许褚只是一时冲动啊，公子。我不是一时冲动，我早就要宰了他。啊！反了，反了，反了！给我推出去，推出去砍了！公子息怒，许褚确实有罪，但刘盘主动提出与许褚一同舞刀，刀剑无眼，出现伤亡也是难免的。不如后练刘盘，重重处罚许褚一番便是。先生，刘表和咱们是盟友，咱们才刚刚进入宛城，就把刘表的人给砍了，天下人会如何看待我与我父亲？哦，子修公子不必担心，我到时候找几个大才子写几篇奏文，专门为曹公和公子歌功颂德，驳斥刘表。也罢，那就依先生所言。许褚，你杀刘盘本来罪不可赦，不过念你醉酒过失，我便饶你不死。我没喝酒。子龙、兴霸，给这个虎逼灌酒。许褚，死罪可免，活罪难逃。就罚你3个月内不许入川。大帝，我刚才的演技如何？只能用逼人2字形容。老师，刘表若是知道今日之事，真不会有所报复吗？呵呵，刘表若真有那个胆子，那他就不是刘表了。文和先生，你以为呢？呵呵，在下的看法与虾先生一致。哦，对了，子修公子，这位便是黄忠将军，咱们先前见过的，他此番留下就是为了投奔曹公。黄将军老而弥坚，实乃当世猛将。上次与兴霸将军交手时，我可是亲眼目睹了黄老将军的身手。你愿来投奔，当真是一桩大喜事。谢公子赏识，能为曹公效力，也是末将的荣幸。曹昂心中清楚，黄忠会从刘表那里跳槽过来，完全是因为虾仁的缘故，于是便找个理由退下，顿时就只剩下虾仁、黄忠、许褚3人。先生，在接到前来宛城的调令时，老夫就将旭儿带在军中，如今老夫已经投靠过来，不知先生打算何时帮犬子治病？哦，老将军请放心，我知道谁可以治令郎的病，这几日许褚四处搜寻，相信不久就可以找到。原本虾仁是想找华佗出手，只是华佗行踪不定，于是虾仁就将目光盯上跟华佗、董奉并称建安3神医，被后世尊称为医圣的张仲景。最重要的是，他恰好是南阳郡的人。大帝，我都把整个南阳郡都翻遍了，姓张的大夫没有叫张仲景的，就一个名为张基的。张基，张仲景原名好像就叫张基，只是他的字号名气太大，以至于别人只知道张仲景。你个憨批，就是这个张基，他此刻人在何处？哦，前些日子战乱，他为了避难，便带着一家老小来到城中。那好，咱们现在便动身。在许褚的指引下，几人很快便来到一处医馆，映入眼帘的是一位50多岁、鬓发皆白的文人。不知先生是？
在下虾仁乃是子修公子的谋士，这几位分别是许褚将军、黄忠将军以及其子黄旭。原来是子修公子帐下，在下有失远迎，怠慢之处，还望几位恕罪。哦，张神医太客气了，我们并无身份之别，今日前来就是向你求医问诊的，你将我等当作百姓对待即可。老夫辞官以后，醉心于研究医术，为百姓治病。虽然不再踏足官场，但对天下形势还是有所了解。在曹军入城以后，老夫原本还有些担忧，却没想到曹军掌控宛城之后，军纪严明，对百姓是秋毫无犯，而夏先生更是毫无架子，平易近人，实乃我宛城之福啊！有着现代思想的虾仁，当然会让曹昂施行仁政，不会像曹操一样行屠城杀戮之举。于是，一番商业互吹之后，便说明了此行的来意。张神医，我儿到底如何？其实令郎并非是有什么病，只是他在娘胎里就亏了元气。如果我没猜错的话，令夫人生下令郎后不久就去世了吧？张神医果然是张神医，确实如此。卧槽，这都能看得出来，这个张仲景到底是大夫还是算命的？正是因为令郎自幼亏了元气，才导致体弱多病。若是不加以治疗，只怕要不了多久就会一命呜呼。黄将军不必担心，这不是还有我呢吗？我给你开一个方子，令郎只要按时吃药，调理一段时间，想必就能恢复元气。好，如此甚好，多谢神医。仲景先生虽然年事已高，但却面色红润，身体健康，为何当初要辞官不做呢？人各有志，不能勉强。尽管张仲景不说，虾仁也心知肚明。东汉末年，天下动荡不安，朝政混乱，先后被宦官、诸侯所把持。一来是为了避祸，二来也是不想同流合污，所以张基才选择辞官。在当今天子跟大将军的治理下，如今朝政日渐清明，百姓安居乐业，正是先生为官的好时机。先生太看得起老夫了，如今老夫只能给百姓们瞧瞧病，并无其他才能，又如何出仕？呵呵，仲景先生不必谦虚，若是先生肯出仕，在下可建议曹公让他成立一座医学院，由先生担任学院院长，教授学生，培养出大批的大夫。如此一来，天底下的患者就都能得到救治，岂不美哉？此事非同小可，还望先生容我思考几天。另外一边，曹操按照虾仁的指点，将精锐骑兵集中起来，成立起一支虎豹骑，随后以闪电战术向徐州发起总攻。在校士府的探子以及城中陈登等人的策应下，吕布大败，带领着残兵胜将仓皇逃窜。曹操成功占据徐州城，正在全面追击吕布。月英姑娘公鸡一天能交配20到80次，也就是说她一天能跟20到80只母鸡交配。那么从哲学上来说，公鸡在母鸡的眼里到底算不算鸭子呢？先生在说什么呢？你不是说与我交流机关之术吗？这是学术性的问题，你搞懂了就能学会母鸡的生产与护理了，这可是门大学问。哼，讨厌了啦！大帝，大帝，曹仁将军来了，说是奉主公之命前来接收宛城的，咱们马上就可以回许都了。终于可以回去了。你还愣着干什么？还不快去收拾东西！没想到子修此番出征，竟立下如此大功，不仅平定张绣，还将宛城给拿下。待你见了主公，他定然会十分欣喜。叔父过誉了，既然宛城由叔父接管，那阵儿这就打算启程回去了。早些回去也是极好的。知道曹仁到来，虾仁早已准备妥当，只待曹昂寒暄完，便开始上路。看着身后的甘宁、黄忠、贾诩、张仲景等人，虾仁忍不住露出满意的笑容。此行可谓是收获颇丰。站住！何人胆敢阻拦大军前进？几位军爷，在下自号五角先生，此番不过是赶路有些饥饿，想来起些吃食罢了。大哥，这位老道自称是来乞食的。你的命格不对。道长，你可不要胡言，我大哥的命格有何不对？此番人多嘴杂，还请贵人私下一谈。先生绝非是当世之人，还望你能如实道来。我连自己怎么来三国的都不知道，还怎么如实道来？不过嘛，我也不能承认，这要是传出去，那麻烦可就大了。在下真的是当世之人，而非道长所说的那样。也罢，你既然不愿意说，我也不勉强。不过我另外有些话要跟你说。我观你面相，不仅算出你的来历，更是知道你的未来是怎样的。此刻就你我二人，道长不妨直说。那你可要听好了，你有天子之气。
穿越到东汉末年，我本只想安心苟着，等曹操天下一统后享受荣华富贵，可眼前这个老道士却说我有天子之气，他日可以荣登95之尊。卧槽，乌角先生，这种话可不能乱说，你他妈想害死我啊！呵呵，小友勿要惊慌。老道自从追随师傅南华仙人修道以来，已有100年之久，从没有看走眼的时候。小友身负天子之气，他日定然是身份显赫之人。行，就算道长你看得准，但还请道长不要再告诉其他人，我可不想莫名其妙的就挂了啊！这个请先生放心，我若想告诉他人，就不会与小友私下相商了。呵呵，我这有一件礼物送给小友。定心固气什么意思？此乃炼气之法，只需按照其上修炼，不仅可以强身健体，更可延年益寿。若是修炼到极致，甚至还能白日飞升。如此珍贵之物，还是算了吧。开什么玩笑，古代方士们服用的丹药可都是用毒物炼制而成，纯的科技与狠活。我这万一炼成了精神病，府上那么多家人可怎么办？除此之外，此物更有练习之后可我跟道长开玩笑呢，道长一片好意，我怎么可能不心领呢？呵呵，我之所以赠与先生此物，也是看出先生心怀天下苍生，又有天子之气，希望先生日后荣登95之尊后，一定要善待天下百姓。得，你又来了，老道你先凉快吧，我先看看这书。老道士，这句他强任他强，清风拂山岗是什么意思？What the fuck？ 大帝，出了什么事？你们可曾见到那位道长出去？我一直在外面看着呢，没见道长出来啊。哦，知道了。大军日夜兼程，此时已经进入许都境内，而坐在马车上的虾仁仍然在想着那位老道士。一眨眼的功夫，怎么就不见了呢？看来还真的有点本事。老道自从追随师傅南华仙人修道以来，已有100年之久，从没有看走眼的时候。南华仙人那可是张角的师傅，正是他赐予张角太平要术，方才有了黄金起义。这个老道士是南华仙人的弟子，那他的身份也绝对不一般。乌角先生，他是左慈。在《三国演义》中，共有5位仙人，分别是南华老仙、子虚上人、李毅、于吉，以及最后的左慈。左慈自号五角先生，研习炼丹之术，名五经，兼通星尾，名六甲，更是传说能一识鬼神。大名鼎鼎的道教灵宝派祖师葛玄，便是左慈的高徒。原来他是左慈，怪不得能够算出我的来历。既然如此，那他说我有天子之气，想来也并非空穴来风，只是我也无意争霸天下，只想安心苟着，怎么可能会成为天子呢？大帝，你在嘀咕什么呢？咱们马上就要到家了。哦，没事。对了，一路上辛苦了。这个礼物给你，苹果14，此乃绝世珍宝，我受不起啊！区苹果14而已，我左下角活动有5000台之多，而且除了苹果14，还有最新款 iPad Pro， 都是最高配置的国行新机，刷视频老带劲了。这么多好东西，想必很难拿吧？不难，点进左下角链接，再点立即下载，上线升级就能领到。新人注册还能领648神装礼包，拿上里面的上古神剑，轻松单挑世界 BOSS，3天直升500级，手机平板轻松到手。最近厂商还新加了保底的998，上线就能领，根本不让你空手而归。是好，我马上也去。经过数日的长途跋涉，虾仁一行人终于返回了许都。黄忠、甘宁、贾诩等人自有曹昂负责安置，虾仁则是带着赵云、黄月英返回府上。夫君，此番怎么去了这么久？哦，我这不是好好回来了吗？来，3位夫人，我来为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黄月英。哦，出去打个仗都能带个姐妹回来。呸！虾仁将几女的身份互相介绍一番，虽说虾仁的3位夫人都知道他俊逸风流，但却也没想到他能如此拈花惹草。将黄月英妥善安置好后，众女便心照不宣，聚集在一起。因为这是虾仁回来的头一天，他们决心试试虾仁的极限。左慈啊，左慈，你可真是雪中送炭啊！月英小姐，这是何物？先生起来了，月英见过。自家人，不必客气。他把我当自家人。月英，你还没告诉我这是什么东西呢？哦。当时弩箭威力较大，但可惜装填缓慢，所需时间太久，于是我改进了一番，这就是我改进的版本，不仅便于装填，而且能一次性发射10支箭。这不就是诸葛连弩吗？哦，没想到果真是黄月英发明的。诸葛亮这个无耻之徒，竟然连自己老婆的东西都要剽窃。喂，月英小姐，可否让我试一下他的威力？先生，既然咱们是自家人，那先生也别那么客气，叫我月英就可以了。好的，月英。
这属境内。他竟然握住了我的手，这丫头果然被我拿捏住了。一番厚颜无耻地把玩了黄月英的小手之后，虾仁拿起了莲弩，决心试试它的威力。只见10根箭矢如同连珠炮一般从空中急速掠过，精准地命中树干。卧槽，这莲弩的威力竟然如此之大，别说一般的铠甲了，怕是那些普通武将的甲衣也无法挡下这弩箭。月英，这具莲弩什么时候才能最终确定下来？回先生，还有些小问题需要改进，要不了多久。哦，那就好，等曹公从徐州回来，我定会为你请功。怎么了，月英？先生，我对赏赐什么的并不在乎，只要先生能支持我研究机关术，并让我留在先生府上，我就很高兴了。由于相貌的缘故，月英自幼被人视为怪胎，再加上我不喜欢女工，而是热衷机关术，所以被视为离经叛道。我心中委屈难受，但却无人诉说。可先生的出现，不仅没有嫌弃月英的相貌，甚至还对我研究机关术大力支持。月英，别说了，我懂。在虾仁抱住黄月英的那一刻，感受着虾仁身上传来的雄性气息，黄月英只觉得幸福感满满，险些昏倒过去。诸葛匹夫，这可不能怪我，是他主动的。二人如此亲密，也算是确定关系，因此在接下来的相处中也是自在许多。这具弩机的性能远超当世任何弩箭，理当起个名字。依我看，不如就叫月英莲弩吧。这不好吧？怎能用女儿家的芳名？也对。那月英，你说叫什么名字好？月英一切都听先生的。那叫虾黄莲弩，月英觉得怎么样？先生竟然从我二人名字中各取一字，为这具莲弩命名。另外一边，曹操凭借着闪电战术成功拿下了徐州城，吕布带领着数百人马狼狈逃窜到汝南，投奔了袁术。所以在形势稳定后，曹操便回到了许都。二弟，怎么回事？这里怎么这么多人？哦，大帝有所不知，这些都是趋炎附势之徒。主公平定徐州后，朝堂上都在议论，说是天子要提拔主公为丞相，所以他们这些人都是来投奔主公的。哦，原来是这样，走，带我从后门进去。虽说我曹某执掌兖州，又奉迎天子，但朝中的大部分官员还是没把我给放在眼里。但这一次的徐州之战，朝野震动，原本那些对我不怎么感冒的官员们，也是纷纷改变态度，前来巴结讨好。嗨哈，主公，此战能够如此迅速攻下徐州，一举震慑周边诸侯，还得多亏了虾先生的闪电战术。不错，而且子修能够如此轻松地拿下宛城，先生也是出了大力。呵呵，主公过誉了，属下只是辅佐公子而已，主要还是公子有才能。虽然虾仁嘴上这么说，但事实如何，曹操心中还是清楚的。所以对于虾仁这位谋士，曹操也是越看越喜欢。如此功劳，无异令虾仁为我君。别，主公，千万别。好吧，奉孝去张罗一些美女，给先生送到府上去。你或许不知道，诸葛连弩其实是黄月英发明的。那既然我是为曹操打工，诸葛连弩自然是献给曹操了。我操！这就是你所说的虾黄连弩？不错，此乃虾黄连弩。比起寻常的弩箭，它能一次性发射10发箭矢，性能更强，而且装填没那么繁琐。不错，确实是好东西。若真如先生所说，只需给大军装备这种连弩，我岂不是可以横扫天下？嗨哈，主公勿急。奉孝有何高见？主公，此物虽威力甚大，不过制造起来似乎比较麻烦。不错，奉孝先生果然聪慧。此物最大的缺点就是制作起来繁琐，而且成本较高。原来是这样，那就不奇怪了。不过这虾黄连弩可极大提高我军战力，制作成本我倒不是很在乎，就是担心制作繁琐，那样就无法大规模装备大军。主公，属下倒是有办法能够解决制作麻烦的这一难题。我就知道先生胸腹良策，赶紧说来听听。这个办法我将它命名为流水作业法。按照主公跟奉孝先生所言，要是打造一具弩箭的话，怕是没4、5个月拿不下来，这还是在材料备齐的情况下。那如果将整个制造过程分为不同的步骤，由工匠分批负责呢？先生这话是什么意思？请先生细说。呵呵，主公，以金角弓为例，咱们将制造过程分为层压、烘烤、竣工、上漆4个步骤。若是咱们招募大批的人手，让他们分别负责其中一个步骤，如此一来，不仅工匠能熟练掌握，便可大大加快制造效率。
哦，先生当真是鬼才，这样的法子都能想出来。哈哈。老师果然聪慧，子修敬佩。嗨哈，不得不承认，虾先生的才能确实在我之上。哦，大帝说的是什么意思？奉孝，就按照先生所说的流水作业法开始准备吧。遵令。二哥，大帝刚才说的什么意思？让你平时多读书你不听，如此简单的道理都不懂。此番的论功行赏，虾仁并没有向曹操要任何好处，而赵云同样也拒绝了赏赐，因为他想保他的师兄张绣一命。曹操最终也是答应了下来。既是子龙开口，区区小事，我怎能不答应？你放心，那张绣我不会杀他，还会用他的。多谢主公。你们退下吧。此次宛城之行，你可知道错了？回父亲，孩儿知道错了，孩儿不该强行将张绣的婶娘献给老师。看来你还是没意识到自己错在哪了。众人都知道你老师的喜好，将邹夫人献给他，你自然是做的没错。但你错就错在太过大意，没将张绣手中的兵权收走，给了他反叛的机会。你可知为父为何会让虾仁做你的老师？这个想必是因为老师精明强干，足智多谋吧。哈哈，对，但也不完全对。父亲此话何意？孩儿有些糊涂了。虾仁极具才华，富有智慧，善于谋划。为父让他做你的老师，便是想让你学习他的长处，此乃其一。其二，虽然他没有出任什么要职，但典韦、许褚等人都与他关系交好。若是日后为父此事有他帮你，咱们曹家的基业便不会垮。听到这里，曹昂恍然大悟，诚如曹操所言，虾仁虽然只是一个小小的运粮官，但关系网却是极广。魏父的2位贴身护卫统领典韦和许褚是他的结拜兄弟，还有一位结拜兄弟赵子龙，虽官职不高，却也是极为勇武。他对县阵营大将高顺也有着救命之恩。此番宛城之行，收服的黄忠、甘宁与张基也都跟他关系匪浅。不仅如此，你老师还经营着香水、毛虾的生意，可谓是有才有兵。只要有他在，发生任何意外，你也绝对能稳住局势。哦，我明白了，父亲当真是深谋远虑，孩儿这才知道父亲的良苦用心。你能明白为父的心思最好不过。不过你也要切记，若是虾仁有什么不轨之心，定要以雷霆手段杀之。这老师他待人真诚，极为看重情义，怎么可能会有不轨之心？父亲，老师不是那种人。哎呀，我也希望如此，但是子修，你要知道，宁可我负天下人，休叫天下人负我。没过几日，曹操便成立专门的工匠坊，负责研发制造虾黄连弩。除此之外，曹操更是看在虾仁的面子上，委任黄月英为大工匠。月英，大工匠在工匠坊内仅次于主事官员，跟朝廷官员一样，每个月都有俸禄。但凡有好的发明创作，朝廷还会予以奖励的。谢谢先生。其实黄月英并不在乎这些，他高兴的是自己的才能被人肯定。他很清楚，这一切都是多亏了虾仁。于是当天，黄月英便主动送上 First Blood。夫人的2位兄长搬到了许都，呵呵，这是好事啊！改日咱们当设宴，好好招待他们。夫君想的太过简单了，只怕大哥他……由于之前徐州抢亲的事，当初在吕布占据徐州、刘备撤军之时，甚至都没带上我们糜家。此时我大哥可一直记在心上呢。哦，夫人放心，为夫可是人见人爱，花见花开，车见车爆胎，定能跟你大哥打好关系的。哦，希望如此吧。隔日，虾仁便带着糜珍备上厚礼前去拜访糜主，可不曾想进入糜府后，虾仁却吃了个闭门羹。抱歉先生，我家老爷说了，希望先生先回去，留他们一家人团圆。这特么糜主是给我脸色看的。也罢，麻烦你说一声，就说在下明日再来拜访。禀主公，事情就是这样的。你先下去吧。遵令。子修，你怎么看待此事？糜家人当真是有眼无珠，竟然敢这么对老师。父亲，孩儿想去一趟糜家。你知道怎么做吗？请父亲放心，孩儿明白。不过父亲，我倒是有一个提议。说来听听。糜家如此不识好歹，要我说的话，不妨另外寻找门当户对、配得上老师的女子。此法倒是可行，可糜家小姐怎么办呢？父亲，莫非你还没明白孩儿的意思？父亲，糜家小姐当妾室即可，以老师的才智，咱们可以将妹妹许配给他。
如子修所说，倒也不失为良策。如此一来，双方便是一家人，日后也不用担心虾仁有什么威胁。没想到吾儿倒也有进步，知道收买人心了。不过此事倒也不急于一时，你且先去糜家走一趟便是。大哥，你怎能对我夫君如此？哼！虽然你已将他认作夫君，但我可还没承认他是糜家女婿。大哥，咱们糜家再许都举目无亲，日后要想有所发展，还需要倚仗虾仁才是。哼！笑话，我糜家就算再不济事，也不可能倚仗区区一个运粮官，你们太高看他了。在不知情的糜竺看来，虾仁不过就是曹操手下一名低级小吏罢了，有些许小聪明，但也仅仅如此。若不是因为他，我糜家怎么会来许都？哼！老爷，大将军长子求见。子修公子前来拜访，快请他进来。子修公子怎么来了？快，子修公子请坐。见过师娘。师娘，子修公子，这什么情况？难道你不知道吗？虾仁先生是我的老师，老师才华横溢，乃是旷世奇才。糜家能跟我老师联姻，是8辈子修来的福气，但偏偏你们却不知好歹，竟敢怠慢我家老师。糟了，这个曹昂是来替虾仁出头的。子修公子赎罪，糜家刚从徐州而来，不太懂规矩，请公子放心，我等下便派人去登门请虾先生过来。不必了，我倒是不会为难与师娘，只是我父亲那边不行。我父亲说了，既然糜家对先生如此无礼，那么师娘你只能作为老师的妾室，而不能作为正妻。什么？这是我父亲的意思，还望师娘包涵。曹昂走后，糜竺也是后悔不已。他怎么也没想到，被自己瞧不上的虾仁，竟然来头这么不一般。大哥，都怪你，我都说过，那虾仁不是一般人，正妻跟妾室的地位可是无法相提并论的。若是真儿成为虾仁正妻，糜家借助虾仁飞黄腾达，成为当时一流豪门士族，绝对不成问题。唉，罢了。既然得了曹操的病，那娶刘备的老婆糜珍自然是基本操作。可糜珍的大哥糜竺却因为我只是曹操手底下小小的一个运粮官而看不起我，那就看看曹操是如何为我出气的。子修，既然糜家对虾仁如此无礼，那么你就去一趟糜家，告诉他们糜珍只能作为虾仁的妾室，而不能作为正妻。至于正妻这个位置嘛，当然是我曹操的女儿。虽说在糜府吃了闭门羹，但虾仁并没有放在心上。回到家后，便和黄月英一起研究虾黄连弩的改进与生产。二哥，你在看什么呢？哦，这是母鸡的生产与护理。大弟说这本书可是门大学问哦。问那么多干什么？以你的智商，我很难向你解释。大伯，嫂夫人的大哥来了，说是来拜访你。嫂夫人？哪个嫂夫人？哦，是糜家的糜竺，他带着糜芳和嫂夫人一起来的，现正在大堂等候。糜竺，他不是看不起我，说我是小卡拉米吗？怎么这会又主动登门？先生今日登门拜访，在下却不知好歹，怠慢先生，实在是罪过。这是一点心意，还请先生收下。大弟，你上午去拜访时，他可不是这态度，我看此事有诈。内兄太客气了，咱们是一家人，实在无需这么客气。哦，妹夫你不计较就好，此次登门便是为了你跟小妹的婚事。这个好说，内兄只需定下日子，我回头找来媒人，带好聘礼就上门提亲。妹夫误会了，此番我家小妹是作为妾室嫁给你的，便不再需要明媒正娶这些流程了。内兄这是什么意思？之前我跟糜珍说好的是娶她作为正妻，怎么突然变成妾室了？这些都是我们糜家的嫁妆，请妹夫不要嫌弃。纳妾的流程要简单许多，只需双方立下一份买卖的契约文书，便宣告糜珍正式成为虾仁的妾室。糜竺签署文书之后，再也无颜再去看糜珍，招呼着糜芳便起身离去。原来是曹老板在背后一手操作的。曹老板啊，曹老板，你管的可真够宽的，连我的婚姻大事都要横插一脚。珍儿你放心，不管是你还是其他姐妹，为夫对你们都是一视同仁的。谢谢夫君。由正妻变为妾室，进门的流程也是相当草率。为了弥补糜珍，虾仁特意设宴，除了糜氏兄弟外，所有与虾仁交好的文臣武将也都应邀而来。子仲兄、子房兄，你们既然和我大弟成了一家人，那跟我自然也是一家人。以后有什么事尽管开口。没错，但凡能够帮助的，我们绝不推辞。那就多谢两位兄弟了。看着嬉笑打闹的众人，糜竺心头一时间颇为复杂。典韦、赵云、许褚、高顺、甘宁、黄忠，糜竺早就有所耳闻，他们都是得到曹操重用的大将。没想到这些人竟然都跟虾仁关系匪浅。是啊，看来先前确实是我井底之蛙了。
上书令荀彧差人送来贺礼，祝贺下人先生纳妾之喜。尚书令荀彧老持沉重，深受曹操器重，大小事务都由他负责，被人尊称为荀令君，连他都派人来给下人道贺。军师祭酒奉孝先生派人送来贺礼，军师祭酒智才先生派人送来贺礼，司空军师文和先生派人送来贺礼，颍川太守岳让将军派人送来贺礼，扬武将军张绣派人送来贺礼。随着郭嘉、戏志才、贾诩、夏侯惇等一干人的名号响起，糜竺、糜芳俩人都彻底蒙圈了。郭嘉、戏志才是曹操的左膀右臂，夏侯惇、夏侯渊、曹洪也都是曹氏宗亲大将，而虾仁不过是内妾，竟然能有这么多大佬道贺。听闻先生纳妾，特地来讨杯酒水喝，先生不会介意吧？主公说的太客气了，属下怎么会介意？那就好。子仲先生，虾仁不过是纳妾，竟然连曹操都为之惊动。属下在。此次能与虾仁先生联姻，也算是你糜家之福，日后可不要再目光短浅了。属下明白。众人继续饮酒作乐，待到夜色深沉，一片杯盘狼藉，众人才各自散去。而带着几分醉意的虾仁，面对着4只虎狼大军，只能被动地承受着一切。大帝，你再撑一会，马上就要考好了。老师，有消息了，之前你让我留意刘备这件事，有了消息。刘备怎么了？老师，你之前不是叮嘱我要特意盯着刘备吗？刚刚得到消息，今日吴父任命刘备为徐州牧，领兵前往徐州，意欲阻拦袁术北上。你说什么？老师，就在不久前，淮南的袁术骄奢淫欲，以至于军心大乱，于是便准备与吕布北上，去投奔袁绍。而刘备就是趁此机会，主动向吴父请战，说是要率军去徐州阻击袁术。卧槽，坏了！主公让刘备他们离开许都，这不是放虎归山吗？荀彧呢？荀彧他们为何没有阻拦主公？最近几位先生正在考教库房钱粮，还尚未返回呢。那刘备准备什么时候离开许都？这个呀，吴父刚刚下令为刘备整顿兵马，想必最快也要明日吧。明天才走，那还来得及。我来想想怎么把他留下来。老师，刘备虽有皇叔之名，但却没什么本事，何必如此紧张？呵呵，公子未免太大意了。别看刘备这么多年来东奔西走，一事无成，可天下间能与主公相提并论的英雄寥寥无几，这刘备便算得上一个。也是，老师看人从未看走过眼，要不我去劝劝父亲，让他收回成命。主公并非优柔寡断之辈，要是没有合适的理由，他绝不会收回成命。对啊，刘备离开许都很大的原因便是因为衣带诏。我若是把衣带诏这件事捅出来，别说刘备没办法离开许都，只怕曹操会当场杀了他。但我怎么给曹老板说呢？总不能说我是穿越而来，知道董承、王子服和刘备等人要联手谋害曹老板你吧？对了，董承，大帝考好了，赶紧吃吧。你个憨批就知道吃，走，马上跟我出去一趟。现在就走吗？这么急去干什么？捉奸。云英宝贝，我来了。庆童，你好大的胆子，光天化日就敢约我出来，也不怕老爷发现？老爷去见苍水校尉吴一郎他们了，没有1-2个时辰不会叫我的。快进去，咱们还是别浪费时间了。这位便是当朝国舅车骑将军董承的家奴秦庆童，而名叫云英的女子则是董承的小妾。二人每当董承忙于政事时，秦庆童便约着云英来到董家的一处偏宅进行幽会。好一对狗男女！你们是何人？呵呵，这厮虽然比不上我，倒也算得上帅气，难怪能勾搭上董承的小妾。对方竟然认识我，这下糟了！一旦是暴露出去，董承绝不会放过我。云英，你快走，我拦住他们。你有什么事？冲我来，不要为难他。哟呵，有几分担当，倒是个汉子。二弟，先把他放下来。你们俩一个是家奴，一个是侍妾。董承要是知道你俩的事，以他的脾性，只怕会让他们求生不得，求死不能。这个想必你们应该清楚吧？还望先生高抬贵手，我们二人给你做牛做马。不用你俩做牛做马，你只需要帮我办一件事，我不仅可以高抬贵手，甚至可以成全你们二人。若真如此，那可再好不过了。不知先生打算让我办什么事？小人只是一名家奴而已。呵呵，也没什么大事，就是想问问你家主人董承最近行动可有什么异常？这个嘛，
最近我家老爷经常跟苍水校尉总机、天将军王子服、一郎无所王子服等人来往。不过一般都是我送他过去，他并不让我陪同参与。哦，按照他这么说，想必董承等人已经开始商议衣带诏仪式了。那你可曾见过有刘玄德在场？刘玄德倒是见过，不过他去的次数比较少。呵呵，不管刘备去过几次，只要去过就行。让曹老板知道他还能活着离开许都吗？告诉我，你家老爷现在在哪里？此时应该还在跟王子服等人会面。你家老爷手里应该有一份血书卷簿，你若是能将它偷出来，不仅可保性命，飞黄腾达也不在话下。看来这血书卷簿非同小可，指不定就关乎着董承的身家性命。赌一把，先生放心，包在我身上。今晚之前，那份血书卷簿我会亲手奉上。作为穿越者，刘备杀车胄夺徐州的历史事件，我了然于心。那既然我是给曹操打工，怎么可能让刘备轻易离开许都？按照你这么说，想必董承与刘玄德等人已经开始商议衣带诏仪式了。你家老爷手里应该有一份血书卷簿，今夜之前，你要是能把它偷来，我保你俩双宿双飞，荣华富贵一生。先生放心，包在我身上。今晚之前，那份血书卷簿我会亲手奉上。事情办得怎么样？东西到手了吗？回先生，到手了，你看看是不是这个？朕闻人伦之大，父子为先，尊卑之殊，君臣为重。今日曹贼弄权，欺君压父，荼毒天下，祸乱朝纲，朕亦无尽，恨难绝。还真是衣带血诏。先生，那我跟云英的事。哦，这个好说，包在我身上。不过嘛，你得跟我走一趟，把这事在曹公那按照我的要求说一遍。有了这东西，刘备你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先生今日怎的如此有空？这位是？哦，主公，这是董国舅府上的家奴。今日我跟典韦在街上闲逛时，偶然撞见他，竟跟董国舅的小妾私通。私通？哈哈，这种事先生怎么还来找我？直接告诉董国舅不就行了？主公别急，听我把话说完。这名家奴为了活命，告诉属下一个惊天的大秘密。有多大？随后虾人便将衣带血诏拿出，而曹操只是看了前面几行字，就瞳孔猛地一缩，面色瞬间变得难看起来。狂贼胆大包天，不点赞就算了，还敢催更。你身为一介家奴，与主人妾室私通，原本是死罪，但念你立下这么大的功劳，就饶你一命。等到处理完董承后，便将他的财产一并赏赐于你。哦，多谢大将军。你先下去吧。这个刘协，当初若不是我将他奉迎到许都，只怕他早已跟百官一同饿死，成为路边的枯骨。没想到他今日竟敢联络董承等一干贼子，意图谋害于我。主公，此一诏传出，影响甚大，眼下之急，咱们要先把参与此诏的相关人员全部控制住。此事没有确凿证据，若是将他们抓起来，只怕会打草惊蛇。等从董承口中问出都有哪些人之后，再抓他们也不迟。父亲，那刘备也是有嫌疑之人，绝不能给他兵马，让他离开许都。你说的对，明日暂且不给他调兵，将他留在许都。若是此事他也有份，那就休怪我不客气了。许褚，别吃了，你即刻去通知许都令满宠，让他带人前去董承府中，将其一家老小全部捉拿归案。遵令。典韦，你即刻点齐兵马，随我入宫面圣。哦，收到。吩咐完后，曹操带着诸位文臣武将，还有一众甲士，浩浩荡荡地朝皇宫而去。老师，白天的时候咱们还在发愁如何阻止刘备离开许都，可晚上老师就发现了衣带诏一事，你是怎么做到的？公子，我只是简简单单的捉个奸而已，这么说你信吗？哪有这样巧的事？捉个奸都能发现衣带诏这种隐秘之事，说出去狗都不信。大将军深夜到访，不知有何要事？陛下，臣可有什么不对的地方？这大将军于为难之中力挽狂澜，是我大汉朝的忠臣，怎会有不对的地方？既然没有，那陛下为何要让人谋害臣？大将军明鉴，朕绝没有让人谋害你。是吗？还请陛下告诉我，这是何物？看着手中的血衣带诏，刘协面色瞬间苍白，心乱如麻，更是吓得浑身颤抖，一时之间不知该如何解释。
大将军，朕真的不知情，这不是我写的。当然不是陛下写的。依我看，或许是董国舅假造圣旨，意欲谋反。陛下，你说呢？虽然曹操权倾朝野，但也没跋扈到董卓那种地步，不可能擅自杀掉皇帝。既然刘协没有承认，那曹操索性便把罪责都推到董承身上，同时也可以给刘协提个醒。主公，人给你抓来了。哈哈，董国舅，陛下刚才说了，这份诏书并不是他所写。陛下的话是金口玉言，自然不可能说谎。那就是说你私自伪造这份诏书，意图谋反了。他妈的！看来今日我这条命怕是无法幸免了。是又如何？曹贼，你把持朝政，祸乱朝纲，跟先前的董贼又有何异？哼！你也别想着从我口中问出什么。我若怕死，又岂会联络四方义士来处你？见此情形，曹操也不犹豫，直接命令典韦开始对董承用刑。然而不管如何鞭抽棍打，董承虽惨叫连连，却也不肯开口。主公，再打下去的话，怕是就要把他给打死了。没想到董承的嘴巴这么紧。文和先生，你素来有毒士之称，可有什么办法撬开董承这逆贼的嘴吗？在来皇宫之前，贾诩就打定主意，今晚要当透明人，但他却没想到曹操竟会当众主动相问。这种情况下，我若是再不开口，只怕会引来曹操猜忌。主公，属下听闻，董承有一女在宫中，似乎还有身孕。对呀，我怎么把这茬给忘了？来人，把董贵妃给带过来。文和先生果然聪慧，竟然能想到拿董承怀孕的女儿作为要挟。我他妈真是冤枉，这招可是从虾仁那学的。当初在宛城，虾仁就是拿邹夫人做人质，逼迫张绣放他们走的。不消多时，一名清秀的妃子被带到宫中。董贵妃见到这一架势，早已吓得花容失色。曹贼，你竟敢对天子的贵妃无礼！是吗？她既然是你的女儿，那自然也是反贼。你若不想她出事，就乖乖的招出来了。哼！曹贼，你白日做梦！说得好啊！来人，把董贵妃一杀。遵令。父亲，救我！陛下！曹贼，贵妃怀有天子血脉，你这是欺君之罪。大将军，求求你饶了董贵妃吧，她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许褚将军手下留情啊！陛下乃一国天子，岂能向朝臣求饶？董贵妃是逆贼之女，自当除去。看来这个刘协真是走投无路了，竟然向许褚求饶。许褚是何人呐？许褚是何人呐？三国乱世之中，这种权力的斗争容不得半点儿女情长。直到董贵妃断气，董承也没有开口，只是紧咬牙关，死死地盯着曹操。倒有几分狠辣。来人，将董承所有亲眷都带过来，我要当着他的面一个一个砍掉。主公不可。主公，董承说到底是汉臣，这里又是天子寝宫，真要把董府家眷都拉过来处死，天下人会如何看待主公？那以文若所言，又当如何呢？本主公，董承等人意图谋害主公，为防止有人告密，定然会立下议状，只需找到这份议状，便能将所有人一网打尽。属下觉得董承既为主谋，文书想必就在他府上。文若此言有理，典韦带上人马随我去一趟董府。曹操将虾仁与曹昂留在寝宫，看管天子刘协跟皇后福寿，自己则是带着人马去董承府上搜寻所谓的议状。老师，你觉得我父亲能搜到议状吗？我觉得不大可能。若是议状在董承府上，那就应该是跟衣带诏存放在一起。也是，若没在董承那里，该会在谁手里呢？呵呵，能持有如此重要之物，此人的地位绝对在董承之上，并且心中对主公也是更为不满。子修公子，夜色已深，能否让朕跟皇后先回寝宫换一身衣服？哦，这个呀，恐怕不能。吾父有令，让陛下跟皇后在此等候。若是陛下觉得冷，我可叫人取来衣物。这朕倒是好说，那皇后呢？在众人当面更换衣物，恐怕不妥吧？老师，你觉得呢？请皇后自便。快，皇后先回寝宫更衣。不对，老师，有什么不妥的吗？公子，你先在这里守着。刘协写下的衣带血诏被曹操发现，那么推翻曹操政权的谋划便就此败露。可董承嘴硬，不愿供出刘备与之合谋。正当众人为难之际，刘协与他的皇后福寿恰好露出了马脚。你想干什么？此乃皇后的寝宫，外人岂能擅入？滚开！
刚才福寿回寝宫时，两只手死死地捂住衣角两侧，以至于走路姿势极为别扭。那份异状很有可能像衣带诏那样被缝在福寿的侠袍之内，可眼前这侠袍摸起来十分平坦，并没有什么异样之处。难道是我猜错了？你想干什么？本宫乃是皇后，你速速退下，本宫可不追究你的责任。难不成在皇后身上？你究竟在找什么？皇后殿下，还请把异状交出来。而此时许都城外的军营之中，刘备如同笼中之鸟，网中之鱼，迫不及待地想要离开此地。等明日曹操送来虎符，咱们兄弟三人便能离开这里了。早些离开此处也好。那曹操名为汉臣，实为汉贼，长久身处许都之中，难保大哥会有什么不测。说得不错。三弟呢？他听闻明日要离开许都，怕喝不到那毛虾佳酿，就去城中买酒了。这个三弟总是改不了贪杯的毛病，当初若不是他酒后无度，又岂会？大哥言重了，嗜酒也算不得大毛病，过去的事就不要再提了。大哥，不好了！大哥，不好了，出大事了！我刚才归来时，发现许都令满宠带着城中兵马，将董承府邸围了个水泄不通。可知发生了何事？不清楚，我向围观之人打听了下，似乎是跟谋反有关。糟了，跟谋反有关，很有可能便是衣带诏一事泄露了出去，此地不安全，咱们要走了。二弟、三弟，你们迅速收拾行囊。咱们不等明日曹操送来兵马吗？三弟，你还在做梦了？要是被曹操发现衣带诏，别说送来兵马了，只怕咱们兄弟三人性命不保，再不走的话就来不及了。在刘备的催促下，兄弟三人迅速收拾好行囊，他们叫上孙乾、简雍等人，消失在茫茫夜色之中。而另外一边，虾仁确实从袖衣中找到了异状，发现里面藏着一份白布卷书，上面血书着几个不同字迹的名字。除去董承、王子服等人外，刘备的名字赫然其上。呵呵，刘玄德，这下看你怎么死！老师，你这就出来了，要不要去看看仲景先生？呸呸呸，这什么乱七八糟的！快去派人把主公叫来。片刻功夫，收到消息的曹操便带着众人赶到寝宫。虾仁将发现福寿不对劲，随后冲入寝宫，从他身上搜出异状之事讲了出来。原来如此，多谢先生了。若没有先生，只怕还找不到这份名单。主公客气了，当务之急是赶紧要将这些人抓起来，免得他们跑了。对，尤其是那个刘备，千万不能让他跑喽。先生说的没错，典韦，这事就交给你去办，按照名单上的名字将他们全部抓起来，如有拒捕者，就地斩杀。诺。是夜，整个许都城内都不太平，直到天色蒙蒙亮时，以王子服、崇吉等人为首的衣带诏参与者悉数被捉拿归案。禀主公，除刘备之外，名单上的人全抓来了。刘备人呢？属下派人前往军营中搜寻，发现他早就逃了。也罢，区一个刘备，翻不起什么大浪。抓到他的人，我赏一台苹果14。苹果14？可是我早在左下角领了呀，还有最新款 iPad Pro， 每种都有1万台。怎么可能？这可是稀世珍宝。这是左下角粉丝回馈活动里的福利，苹果14和 iPad Pro 点进链接就有机会领到，收到的还都是 1TB 最高配置的国行新机，而且现在新人注册就领998，累计登录满7天还能再领9000，老带劲了。要不也叫我领领？点进左下角链接再点立即下载，就可以上线领。进去记得选黑悟空世界 BOSS 2棍9秒，3天直升500级，手机平板很快就到手了。好。立刻命人发布海捕文书，捉拿刘备。诺。董承，你以为你不说，我就找不到你的同伙了吗？曹贼，你不得好死！哈哈，抱歉，我的脑袋太贵，你的又太便宜。来人，将他们都砍了！众目睽睽之下，刽子手手起刀落，无数人头滚滚落地，霎时间许都皇宫血气冲天。而胆小的刘协早已吓得浑身瘫软。大将军，真的什么都不知道啊！臣自然是相信陛下的。不过嘛，也请陛下记住今天。真记住了。天下大多诸侯未尝不想匡扶汉室，做忠心于汉室的臣子。可如今这般境地，或许只是刘协这般软弱无能才导致的吧。另一边，刘备等人昼夜不停地逃离许都，直到进入淮南境内后方才休整。二弟，情况如何？大哥，那曹操没料到咱们会南下，并没有追兵，这是许都那边传来的情报。主公，出什么事了？曹操奸贼，竟然将董国舅等一干人全都杀了。大哥，衣带诏之事甚是隐秘，曹贼究竟是如何得知的？
这一切说到底还是因为虾仁。据说是他在城中闲逛时，偶遇董国舅的妾室跟家奴私通，结果从家奴口中得知衣带诏一事，随后又是他胆大包天，从皇后的贴身衣物上找到的一状名单。奶奶的，又是这厮！早知道这厮如此相助曹贼，当初就该捅他1万个透明窟窿。三弟，别动不动就捅人家1万个透明窟窿，若不是你，各为其主罢了。大哥，现在懊悔这些已经没用，如今这个虾仁助纣为虐，若有机会，定要杀了他，以绝后患。董承、王子服等人虽死，但衣带诏事件却并未就此结束。曹操命人在城内大肆搜捕，但凡跟董承等人有关的，皆是被下狱。经过这几日的调查，原来董承、王子服等人已经暗中蓄养上百名死士，这待时机来临，他们便准备对我予以雷霆一击。若不是先生及时提醒，只怕我就有性命之危了。呵呵，主公客气了，这都是属下的本分。可惜啊，这个刘玄德跑得这么快，依我看，干脆叫刘跑跑好了。哎，是啊，这个匹夫，我待他不薄，他竟然参与谋反。早知如此，当初就该听先生建议，直接砍了他。呵呵，当初我跟程昱都劝说你杀了刘备，你就是不听，这下肠子都悔青了吧？此事也无伤大雅，主公没有给他兵马，他也翻不起什么浪花来。先生所言极是。先生立下如此大功，这让我该怎么赏你呢？主公客气了，属下并无所求。先生不能这么说，公赏过法，公平公正，这才能让所有人心服口服。此时天色尚早，先生且随我进宫一趟。不明所以的虾仁一脸懵逼地跟曹操来到了皇宫，他不知道赏赐和进宫有什么关系。大将军，你怎么又来了？陛下勿忧，只是臣几日未见陛下，特来跟陛下道安。原来如此，大将军有心了。陛下，我此番前来还另有一事要告知陛下。福寿私藏反贼一状，意图谋反，其罪理应当诛。不过嘛，念在她贵为皇后，母仪天下，就不予以追责了。可这个流程，咱们还是得走一下。大将军，此言何意？典韦，宋先生进去审问福寿，记住福寿所功，要一一记录清楚。主公这是何意？我警告你不要乱讲话啊！我告你诽谤，知道吗？我告你诽谤啊！他诽谤我呀！他在诽谤我呀！找出衣带血诏，我为曹操立下大功，将董承一干人等全部斩杀后，曹操为敲打流血，竟将皇后赏赐于我。典韦，宋先生进寝宫审问福寿，记住福寿所功，要一一记录清楚。主公这是何意？先生就莫要装了，你我都是同道中人，别人哪里会知道其中妙处极多。去吧，我在这里等你。福寿，不是朕不想为你做主，朕最大的倚仗，董承、王子服等人都已成为刀下亡魂，朕实在是无能为力。如今中原大地最为兵强马壮的便是袁绍，日后我与他必有一战。主公说的不错，袁绍43公，坐拥青、幽、并、冀4州，拥兵数十万，文臣武将多不胜数，所以哪怕主公手中持有天子，袁绍也不会真心顺从主公。依先生看，此事我该当如何？这个嘛，主公什么都不用干就行。说来听听。我的意思是，袁绍虽兵多地广，可他注定会败给主公。主公只要什么都不用干，休养生息，为日后的大战做准备即可。大帝，大帝，嫂夫人说她研究的东西已经有了眉目，让你赶紧回去看看。卧槽，这么快？先生有事不妨先回去，咱们改日再谈。为了方便黄月英的研究发明，虾仁特意命人将后院腾出一大片空地，桌上的这些黑色粉末就是黄月英的研究成果。随着典韦用火折子接近粉末，黑色粉末迅速燃烧起来，伴随着明亮的火光，大量的烟雾升腾而起。虽然纯度可能还不够，但很确定，这就是华夏古代4大发明之一的黑火药。没想到我随意描述了一下，黄月英竟然真的把它研究了出来。夫人，你可真是个天才夫君过誉了，妾身这事都是在夫君指点下才研究出来的。
大帝，我看这名为黑火药的东西好像没什么用，拿来变戏法倒是不错。你个憨批懂个鸡毛啊！要是能将这玩意开发出来，不亚于100万大军，今日我就刀割屁股，给你们开开眼。随后，只见虾人拿出一枚小瓷瓶，往里面倒了少许黑火药，将一根引线放入瓶内后，又把瓶口堵住。憨批看到了没？看起来是挺不错的，就是太过于繁琐。夫君，若是在瓶中加大剂量，威力会不会更大？不错，夫人果然聪慧。若是找来一根铁管，将火药跟铁砂装填进去，随后点燃火药，火药燃烧后可以产生巨大的能量，从而喷出铁砂，寻常的铠甲根本抵挡不住。这等奇物，若是真研究出来，怕是比当时任何一种弓弩威力都还要大。呵呵，夫人，你按照这份图纸上的内容，先打造出来试验品，等为夫呈给主公，让他见识到黑火药的厉害后，定会重重奖赏你的。妾身并不在乎什么奖赏，只要能帮到夫君就好。得其如此，夫复何求啊！还好当初截胡了诸葛亮，不然就白白错过这么一位 VIP 的女发明家了。黄月英一向热衷发明创造，虾人将图纸给他之后，没过2天，他就将试验品造了出来。怪不得夫君说黑火药抵得上100万大军，亲眼见识到这威力后，妾身才明白。主公，属下今日前来是有一件宝贝献上。先生竟然要送我宝贝，是哪家的娘子？主公误会了，真的是一桩宝贝。憨批还不抬上来给主公过目？哦，好了。见识到典韦拿出的宝贝后，众人都是一脸懵逼。只见这根管子使用铁或粗钢浇铸而成，外形有点像竹节状管子连在一起。先生，这是何物？回禀主公，此物名曰三眼铳，威力巨大，50步内可破重铠，100步能重创不披甲的敌人。听到这话，众人都瞪大了眼睛，有甲跟无甲的差别太大。后世唐代军队中披甲士卒高达60%，这也是为何唐军能够横扫天下的很大原因。虾先生，你说这种怪模怪样的东西可破重铠，是否有些言过其实了？凤笑说的不错，天下间竟有此神物，实在是让人难以置信。呵呵，主公和几位先生若是不信的话，我倒是可以展示一下。也好，还请先生让吾等都开开眼界。曹操虽然不完全相信，但他知道虾人也不会无的放矢，所以想都不想，当下便带着众人前往教场试验。典韦，开始吧。遵令。巨大的声势把曹操等人吓了一跳。等到士卒将远处靶子拿过来时，众人更是大吃一惊。这要是打在人身上，没想到此物威力竟然如此之大，若有此物相助，何愁父亲无法平定天下？先生，此物虽然威力巨大，但似乎装填起来比较麻烦。凤笑言之有理，三眼铳发射一次，怕是高明的弓箭手都能射击3到4次了吧？哈哈，两位先生说的一点也不错，不过你们可是忘了，一名合格的弓手起码也需要1年半载的时间去培养，而这三眼铳似乎跟弩箭一样，普通士卒最多2、3天就能上手。主公果然慧眼如炬，确实如此。除此之外，三眼铳对骑兵也是相当克制。主公试想，对方骑兵冲锋而来，数百门三眼铳齐发的场景。一切都拜托先生了。在见识到三眼铳的威力之后，曹操当即便拍板，让工匠方开始大规模制造黑火药。至于三眼铳，则是由黄月英再三改良后再进行生产。先是献上虾黄连弩，跟着又拿出三眼铳这般大杀器，怪不得老师当初执意要把黄师娘带回来，老师果然是高瞻远瞩。老爷，糜夫人出事了哦！夫人她出了什么事？刚刚夫人在酒铺考教本月账目时，却遇到几名登徒子正在调戏夫人。我们本想阻拦，但几名登徒子似乎来头不小，跟着的护卫都是凶神恶煞。你说什么？竟然有人敢调戏我的女人！哼，真是书可忍，审不可忍。去把三老爷叫上，一起去看看。曹操奉迎天子，把控着朝政大局，可谓是权势滔天。但作为他次子的曹丕，此刻却极为不爽。说起来，子桓也是才华横溢之人，大将军怎么就不重用公子呢？呵呵，我兄长才华不在我之下，父亲重用他也是情理之中。公子此言差矣，主要还是子修公子年长而已。不错，子修公子只是占了兄长的便宜罢了。依我们看，子桓你才最适合接班大将军。
不要说这些事了，来饮酒。在父亲的严厉督导之下，我自幼就天资聪颖，6岁射箭，8岁骑马，10岁开始就跟兄长一起随父亲南征北战。但无论我表现得如何优秀，却也无法如父亲之言，毕竟将来接替父亲是兄长子修，而不是我这个次子。子焕，你快看，那有一位梅夫人。虾大，最近几日生意如何？回糜夫人的话，最近酒肆的生意依旧火爆，所有账目都记录得很清楚。没什么差错。虾大，你做得很不错。夫人过奖了，这都是小的应该做的。好了，时候也差不多了，我就先回去了。这位夫人，公子有何贵干？为何要匆匆急着离去呢？说起来，我们也是你家店铺客人，夫人何不留下来陪我们共饮一杯？不好意思，妾身不善饮酒。公子若有需求的话，可让虾掌柜陪你。他陪我们喝酒有什么意思？就是我们要你来陪。汝等请自重，若是敢胡来，小心妾身报官。报官？夫人，这位公子可是大将军之子，你去报官，怕是也没有用。你是曹公之子？不错，当今大将军便是无父。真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跟你兄长比起来，可是差远了。给脸不要脸，你们还愣着作甚？给我把他绑回府中。遵令。你们想干什么？我警告你们不要乱来。夫人，你不如就从了咱们吧。是了，否则的话，你越反抗，我越强壮。何人敢动扫夫人？我是曹操手下第一谋士，只因为平时太过低调，而不被他人所知，所以总有些人主动上门来找麻烦。原来是曹丕公子，果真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比起你大哥曹昂公子，当真是差远了。给脸不要脸，你们还愣着作甚？给我把他绑回府中，本公子要让他见识见识我的厉害。遵令。是谁敢坏本公子的好事？何人敢动扫夫人？夫人，你没事吧？夫君，我没事。不过这人自称是曹公之子。曹公之子，敢问公子大名？本公子便是曹丕，你是何人？竟敢与本公子作对？好家伙，原来你就是曹丕！虾人看向曹丕的目光充满鄙夷之色。曹丕虽然才华横溢，文治武功也还尚可，但在历史记载中，他的行为举止完全就是一无耻之徒。原来世子桓公子，在下乃效力于令尊，不知公子为何要对在下夫人无礼？此人竟是父亲的属下，这要是让父亲知道，我岂不是要受责罚？你在吴父帐下居于何职？呵呵，在下不才，乃是在曹公军中担任运粮官一职。原来只是一介区区运粮官，差点没把我吓死。无他，本公子就是看你夫人容貌靓丽，想让她陪本公子饮酒作乐罢了。喂，子桓公子让你夫人陪他饮酒，是给你面子。就是，我劝你不要不识抬举。连曹操对我都是礼遇有加，你一个黄毛小子，竟然敢在我面前装逼！子龙，交给你了。大哥请放心，大哥的夫人就是子龙的夫人，对子龙的夫人如此无礼，子龙必须办他。你想干什么？我父亲可是当朝大将军曹。你敢打我？我父亲可是曹。今日我就替曹公好好教训教训你，免得日后你败坏曹氏的名声。你一个小小的运粮官，竟敢对本公子出手，我父亲不会饶过你的。哟呵，看来我下手还是轻了点。都给我住手！正当赵云准备下重手之时，只见一位满脸虬髯、穿着官袍的威严大汉走了进来，跟在他身后的则是一对皂衣衙役。不错，此人便是许都令满宠。满县令，快来救救我啊！子桓公子，你这是怎么了？满县令，吾等在此饮酒，这小娘们上来勾引我们不成，便让他夫君对我等大打出手。是啊，满县令，你快把他们抓起来，他们实在是太放肆了。呵呵，曹丕公子，你这颠倒黑白、张嘴就编的本事倒是厉害的很。你是子龙将军？正是在下。子龙见过满县令，还请满县令明鉴。是子桓公子调戏在下的嫂嫂在先，在下才出手教训他的。同在曹操手下效力，满宠虽然认识赵云，但关系并不太熟。况且此事还有曹丕牵连其中，他也不敢随意做决定。不如这样，还请子龙将军先将子桓公子放下，随我一同前去县衙，将此案弄个水落石出。你看如何？大和，你的意思呢？满宠此人虽然手段酷烈，但却执法严格，跟他去一趟许都县衙也没什么大碍。好，那咱们就跟满县令走一趟。
听到虾仁同意，满宠总算是松了一口气，于是便带着虾仁、曹丕等人离开酒铺，朝县衙走去。而就在他们走后没多久，甘宁、黄忠、张仲景三人正好赶来毛虾酒铺买酒。虾大，店内这是发生了何事？怎么乱糟糟的？原来是兴霸将军，兴霸将军有所不知，我家老爷被许都令满宠给带走了。三人听完虾大说出刚才发生的事，顿时怒火中烧。要不是张仲景在一旁拉着，甘宁和黄忠或许会直接打到县衙。岂有此理！竟有这样的事！汉升将军，虾先生有难，咱们可不能坐视不管。那是当然，先生对老夫有恩，老夫定当会尽力相助。两位将军勿要冲动，主公向来重视先生。依我看，咱们还是去找主公，我相信主公会秉公处理的。几乎同一时间，典韦、许褚、高顺、黄忠、甘宁、张仲景，还有曹昂，全都聚集在曹操的书房。父亲，老师绝对是冤枉的，定然是子桓不懂事，冲撞了老师。好了，你说的事我已经知道了，你们都是为虾仁先生的事来的吧？是的，主公，我大弟绝不会干出恃强凌弱的事情，还请主公明察。此事我已知晓，若他是无辜的，我绝对会保他安然无恙。但真错在他，我也只能让满宠按照汉律行事。听到这话，众人皆是一愣。在他们看来，就算虾仁跟曹丕发生冲突，曹操看在虾仁的才华和往日立下的功劳，也应该大事化小，小事化了，不应该会说出让满宠按照汉律行事这样的话。就在他们到来之前，萧师傅就已经将消息告知我了。在场之人竟然全部都在为虾仁求情，不知不觉间，虾仁的关系网竟然如此庞大。父亲，不妨咱们一同去许都县衙，也好听个明白。走吧，一起去看看。子桓，咱们可不能轻饶他们。呵呵，放心，这个虾仁只是我父亲手下的一名运粮官，父亲就算知道，应该也不会过多苛责我，说不定还会把他的夫人索要过来，赏赐给我呢。尔等若是不想受皮肉之苦，最好将事情真相老实交代。不出意外，虾仁将酒铺内发生的事再度重复了一遍，而轮到曹丕那边，便将事情颠倒黑白，说是迷真勾搭他们不成，反而威胁起来。听到他们各执一词，满宠却是眉头紧皱。根据围观者的口供，事实真相自然是虾仁所说的那样，只是这曹丕公子身份尊贵，又有几名权贵子弟作证，这可怎生是好呢？大将军道：事情问得如何了？回禀主公，事情大抵已经调查清楚。按照围观群众的说辞，是子桓公子调戏这位虾仁先生的夫人在先。既然如此，那你为何不秉公处理？禀主公，子桓公子跟另外几位公子的说法确实不同，因此臣不敢往下结论。子桓，你可知错？父亲，事情不是这样的，是他诱惑我在。你真当为父跟众位官员都是傻子不成？在曹操来之前，便已经想好该如何处置此事。不论是虾仁的才华，还是众人为他求情，他都必须重视。所以，即便不是曹丕的错，那也必须是他的错。父亲，我错了。李子，即刻向先生跪下磕头道歉。先生，是我错了，求你原谅我。知错能改，善莫大焉。子桓公子以后可是要注意自己的行为举止。今日之事全是操教子不严，让先生受惊了。操，向先生道歉了。丢人现眼的东西，子修，把你弟弟带回去。在曹昂的陪同下，曹丕仓皇离开县衙，等远离曹操的视线后，才松了口气。大哥，这个虾仁到底什么来头？呵呵，典韦、赵云、许褚都是他的结拜兄弟，他是高顺、黄忠的恩人，跟甘宁有着莫逆之交，他更是父亲为我寻的老师。你说他什么来头？什么？他如此厉害，为何我竟没听说过他？老师为人低调谦虚，不喜张扬罢了。今日之事，勿要再向他人提及，否则以父亲的脾性，定然不会轻饶你。而县衙之中，见虾仁安然无恙之后，众人便各自告退。可虾仁刚准备随众人离开，却被曹操给叫住。先生莫急，我有一事跟你商议。主公何事？想必先生已经听子修提过，我有意将他妹妹曹琴许配给你的事吧。此事已经过了好些日子，你考虑的如何了？这个嘛，我家中已经完了。今天这么多人为我求情，定然是让曹老板起了疑心。他这招是想以联姻的手段来笼络我，只要我娶了曹琴，他就不用再担心那么多。但是如果我不答应，恐怕他就要办我了。听闻主公之女国色天香，兰情慧性，属下早已心生向往，承蒙主公抬举，属下又怎会拒绝？
先生能有此意，甚好，甚好啊！不过晴儿从小被我跟她母亲宠爱，性格娇蛮了点，仓促告诉她的话，怕是她不愿意，此事急不得。主公言重了，属下一切都听主公的。二人交谈完，曹操便转身回去，而此时虾仁的后背已然冷汗津津。伴君如伴虎，古人诚不欺我。也罢，为了打消曹老板的疑虑，也只能硬着头皮答应下来，多娶一个就多娶一个吧。我是曹操手下第一谋士，因为能力太过出众，所以曹操对我产生忌惮，因此他要把女儿曹晴嫁给我，以防止我在将来反水。伴君如伴虎，古人诚不欺我。也罢，为了打消曹老板的疑虑，也只能硬着头皮答应下来，多娶一个就多娶一个吧。夫君对主公忠心耿耿，他竟然这般猜忌你。没办法，主公虽然气壮山河，乃是当世英雄，但却生性多疑。可是夫君，就算你再怎么忠于主公，也要为自己，为我们一众姐妹考虑。迷真说的不错，我最初投靠曹操的目的很简单，就是要报复刘备，以及想辅佐曹操平定天下，日后享受荣华富贵。可却没有想到曹操的疑心病竟如此之大。或许真如迷真所言，我应该多做准备，以备不时之需。大帝，烤这么多，你吃得完吗？吃不完也要吃啊！大哥以后就指望这个了。不行，这绝对不行！姐姐，大侠人可是好色之徒，还未娶妻，听说家中已有几房娇妾，你要是嫁过去，岂不是要受委屈？你说什么？他竟是这样的人，我这就去告诉父亲，退了这门婚事。且慢，姐姐，你觉得以父亲的性格会应允你吗？哦，子桓说的是，父亲在朝堂上执掌大权，在家中也是说一不二，应该是不会同意。不错，像虾仁那般趋炎附势之徒，想必也不会拒绝迎娶曹氏女子的机会，所以咱们要另想办法。越晃越香越晃，越养越骚越痒。老爷，这人自称是子修公子派来，说是有要事要见你哦。见过先生，我家公子正在城外庄园宴请宾客哦，特地命小人前来请先生过去。我不喜欢抛头露面，曹昂是知道的，今天怎么突然邀请我去参加宴会？你家公子还说什么了吗？没有，他只说请先生务必前往。知道了，我去换身衣物，你先去府门口等候。虽然虾仁感觉到有些不对劲，但也没有多想，换了一身衣服，便乘上曹昂下人带来的马车，一路朝城外奔去。可刚到地方，虾仁一下马车就觉得有点不对劲，因为进进出出庄园的，要么是青年才俊，要么是美艳佳人。先生别来无恙。原来是子桓公子，你这熊猫眼的造型可是分外别致。先生说笑了，其实今日是子桓请先生来参加宴会，而并非我兄长。虽不知熊猫眼为何物，但此人说出绝非是什么称赞的话语，就让你先高兴一会，等下宴会之时有你好受的。不知子桓公子今日请再下来，有何贵干？呵呵，昨日我酒后冲动，冒犯了先生跟令夫人，心中甚是不安。恰巧今日许都城内的才子佳人共聚于此，于是便将先生请来，以表歉意。对于曹丕的话，虾仁只当是放屁。历史上的曹丕可是糍狎必报之人，不过有曹操的警告在先，虾仁也不怕曹丕公然报复。他就是虾仁，看起来还是蛮帅的嘛。秦姐姐，这么帅的人，你难道也不动心吗？你懂什么？咱们秦姐姐向来眼高于顶，寻常男子怎能入她眼？哼！你们仨难道没听说过金玉其外，败絮其中吗？等会当着这么多人的面，看我怎么让他出丑。咱们走。子建，这位先生名叫虾仁，才高8斗，学富5车，深得无父重用。原来您就是虾仁先生，久仰久仰，在下曹植，字子建，见过先生，等会的是会上，免不了要跟先生多多交流一番。他就是曹植，当真是一表人才，浑身透着一股书香气息，难怪能够七步成诗。诗会？什么诗会？子建公子，你说的诗会是什么意思？难道兄长没告诉先生吗？今日我邀请许都城中的青年才俊在此举办诗会，共同交流文学。听完曹植的介绍，虾仁心中1万只马虎笑而过。此刻他终于明白曹丕为何会把自己请来，又在众人面前吹嘘自己的才华。先生乃才华横溢之辈，等下少不得要登台献作，到时候子建你可要洗耳恭听。狗日的曹丕当真是没安好心。子建，子建，姐姐今日前来，你们该不会觉得唐突吧？姐姐，这什么话？你今日能来，可是给诗会更添3分光彩。她就是曹晴，历史上的清河长公主，没想到还是有几分姿色的嘛。
如此丑恶的嘴脸，这个虾仁果然是个好色之徒，我才不会嫁给他。在下今日于此举办诗会，目的便是为许都才子提供交流的机会，还望各位不要吝啬，多多赐教。随着曹植上台发言，今日诗会正式宣告开始。很快便有几名才子登台，当众朗诵自己所作的诗词歌赋。没一会儿的功夫，气氛就变得热络起来。正在这时，曹丕忽然站起身来：“今日许都才子共聚一堂，先生莫要藏私，还请为大家一展才华。”是啊，听闻先生素来受无父敬仰，想必也是满腹经纶之辈。呵呵，公子和小姐过誉了，在下擅长的是治国安邦，而并非是诗词歌赋这种小技。哼，你凭什么说诗词歌赋是雕虫小技？要我看是你自己做不出来吧。就是，大将军怎么会任用如此招摇撞骗之人？呸！先生为何会如此看不起诗词歌赋呢？哦，那我且问子建公子，当下群雄并起，烽烟不休，百姓流离失所，诗词歌赋可否能平定天下战乱？不能。那么再问子建公子，诗词歌赋可否让百姓不再忍饥挨饿？也不能。呵呵，既然不能平定天下，又不可让百姓安居乐业，不是雕虫小技，又是什么？先生此言差矣，诗词歌赋虽不能治国安邦，但却并非雕虫小技。它不仅陶冶情操，塑造品格，更是能将当世之文化传承下去，让后世知道我们究竟是怎样的。不愧是曹子建，果然超脱于常人。你说的很有道理，谢先生赞誉。既然如此，还望先生不要再吝啬了。这个曹子建怎么就没察觉到他是被曹丕给当枪使了？难怪历史上你争皇位争不过你哥，合着就是个缺心眼啊！虾仁没想到，每个穿越者都要遇到的诗词装逼，最终还是让自己给碰上了。可偏偏眼下是东汉末年，流行的文学题材是以汉赋为主，那些唐宋诗词根本派不上用场。这该怎么办呢？姐姐，看来他还真是个不中用的草包，想了这么久，压根就与父亲口中的才气惊人不搭边嘛。喂，你不是来招摇撞骗的吧？不中的话就快点下去，莫了再丢人现眼了。怎么办？先生准备的如何了？对不住了，曹子建，在下已经有了思路。此首副作是在下前几年离开洛阳时，看到城外奔腾洛水时有感而发，今日便拿出来献丑了。中平5年，虞朝京师还济洛川。古人有言，思水之神，名曰宓妃。感宋玉对楚王神女之事，遂作思赋，其词曰。当头几句副作从虾仁口中涌诵而出时，诗会现场瞬间便安静下来。而作为宴会主人的曹植，心中更是震惊不已。命仆夫而就驾，吾将归乎东路。揽妃佩以抗策，唱盘桓而不能去。他竟有如此才华，怪不得他会说诗词歌赋是雕虫小技。是啊，这词藻也太尼玛华丽了。还好上学那会语文老师比较严厉负责，逼着整班同学背诵这篇《洛神赋》。正在虾仁得意之时，另一边的曹植已经完全懵逼。在他看来，虾仁的副作对偶工整，修辞漂亮，想象更是极端丰富。最重要的是，曹植能从中感受到共鸣。为何我感觉这篇文章格外的熟悉？敢问先生，这篇副作可有名字？洛神赋。洛神赋。先生用词深为考究，句句精美，段段华丽，情感之真切，想象之丰富，风景之奇异，人物之细腻，修辞之娴熟，刻画之传神，实在是令人心驰神往，为之叹服。呵呵，子建公子过誉了。若论起才华，当时还是首推你跟大将军。先生过誉了。实不相瞒，在下先前心性高傲，只当天下才子都不及吾，但遇见先生之后，方才知天外有人的道理。天下之才气若有一时，先生独占8斗，我与父亲得1斗，其余世人共分1斗。这篇《洛神赋》可谓当世巅峰之作。当着曹植的面念出《洛神赋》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曹丕本打算让我在曹植的诗会上身败名裂，成为当世笑柄，没想到我随口一篇《洛神赋》震惊四座，挤压众人。能做出《洛神赋》这样凄美哀婉、辞藻华美的作品，他又岂是卑劣之徒？虽然子桓说他已有好几位娇妻美妾，但他如此文采飞扬、风流倜傥也是情理之中。我要是将来嫁过去的话，只要他对我好。今日明明是打算让虾仁身败名裂，成为当世笑柄，这下倒好，一下子让他装了这么大的逼。今日过后，只怕虾仁将会彻底名扬天下。姐姐，眼下咱们该当如何？姐姐。我诗会散去，虾仁就直接回到了府上。他还不知道2个时辰前做的那篇《洛神赋》，此时已经在许都城内传播开来。我家夫君果然满腹经纶，随口一作便是传世佳篇。是啊，只是不知道哪位女子能有如此好福气，竟让夫君如此牵挂。
我们姐妹要是能获夫君这般牵挂，真是死了也值得。坏了，他们好像吃起醋来了。也罢，今日为夫一时兴起，干脆也为你们赋诗一首。扛在肩膀上的不一定是责任，背后捅进你的不一定是刀子，双膝跪在地的不一定是求饶，撕心裂肺呐喊不一定是委屈。那是什么？是美好。老爷，门外有一名女子，自称是大将军之女，要求见老爷哦。大将军之女，难不成是曹晴？诗会刚结束，曹晴便去见了曹操，打听了一下虾仁的过往。为父能有今日之成就，虾仁功不可没。他的才华绝非你眼前所见到的那般简单。晴儿，整个许都城不知道有多少女子想爬上虾仁的床榻，你不可胡闹。父亲，你误会了，女儿愿意嫁给虾仁。如此甚好。在得知曹操能有今日之成就，虾仁功不可没的功绩，曹晴当即便下决定要嫁给虾仁。不知曹小姐驾临寒舍，有何贵干？本小姐今天来是想通知你，我父亲已经同意了咱们之间的婚事。卧槽！身为女儿身，竟然主动上门说起婚事，不愧是曹老板的女儿，思维行动都不能用常人来度之。怎么，你还不乐意？没有，小姐不仅闭月羞花，更是秀外慧中，能迎娶小姐，实乃在下之福分。这还差不多，你还算是有眼光。对了，我这里准备了几份礼物，是送给几位姐妹的，日后妹妹若是过门，还望几位姐姐多多照料。妹妹太客气了，日后你若过门，还要你来当家做主呢。来，你看这个。这就打成一片了啊！见到众女相处融洽，虾仁决定去一趟大将军府，去向曹操表示感谢。虎批，多考一点，近日可能要加量了。子修，既然你妹妹已经同意嫁给下人，你觉得何时赐婚比较好？回父亲，若是老师娶了妹妹，咱们便是一家人，也可对她加以重用。父亲不是打算对淮南用兵吗？依孩看，倒不如就派老师出马，带他击败袁术和刘备，立下大功，正好以此作为奖赏。子修所言，深得为父之心啊。本大将军夏先生求见。来得正好，请他进来。若是娶了曹晴，虾仁跟曹操便是一家人，也就不用再担心受到猜疑。因此，在曹晴答应婚事后，虾仁也是想早点促成此事，当即便送来聘礼。虽然知道先生经营着毛虾、香水的生意，但却没想到出手如此宽绰。禀主公，属下经营了些产业，收入还可以。小女脾气不太好，日后入了先生家门，还望先生多多包涵。主公言重了，日后再说。老师还叫吴副主公，是不是得改口了？对，拜见岳父。老师，既然咱们以为一家人，那你以后可就不能再那么懒散，得出仕为官，多多为吴父效力了。不错，我打算不日便向淮南用兵，届时准备让先生负责。等到先生凯旋而归后，便是你跟晴儿的大婚之时。一切听凭岳父吩咐。对了，父亲，既然老师擅长赚钱，倒不如请他出个主意。不错，差点把先生给忘了。曹操如今虽然占据着兖州、徐州以及半个豫州，但朝廷的财政却一直都是紧巴巴的。因为此事，曹操头疼不已，甚至有想再次成立考古队的打算。这几州都是刚刚经历过战火，为了安定百姓，我已免去不少地方的赋税，还大力实施新政。如今财政吃紧，官员的俸禄都没办法正常发放，以至于荀彧整日找上门来哭穷。主公若是急需用钱的话，属下可以把毛虾和香水的收入交由岳父来打理。这不大好吧？既然如此，那我就……既然岳父不肯收下，那属下就回去另想办法。不过此事属下也无法确定是否能够成功，还望主公再耐心等上几日。也好，还望先生速速答复。时间一晃已经过去2、3天。这日，曹操正在书房中跟荀彧等人商议政事。主公，如今朝廷财政赤字过大，扩建军队一事，怕是要推迟到明年了。我知道了，你们先下去吧。待到荀彧、郭嘉等人离去后，曹操这才叹了口气。他跟袁绍的战争随时都有可能打响，但此时却偏偏财政吃紧。也不知老师想到办法没有？父亲，不如我派人去问一问。也好，主公。
主公，大帝说已经想到办法，不过要请主公亲自去看。前面带路。见过主公。先生前日所说之事可有眉目？回禀主公，此事经过属下实验，已经大获成功。若是推广开来，最少能提高30%税收。30%税收，敢问先生是何办法？主公请看。这是食盐。先生莫要再说笑了。若真是能在盐税上想法子，我早就想了。是啊，老师难道不知那产盐地多在青州一带吗？如今青州大部分地盘可都在袁绍手中攥着呢。呵呵，岳父，子修公子有所不知，我兖州、徐州境内同样也有盐矿。这我当然知道，但那里产出的都是毒盐，若是吃了，轻则生出大病，重则暴毙而亡。那属下若是有办法将毒盐变成可食用的盐呐。此言一出，曹操跟曹昂脸上的表情顿时凝固了。要是真如虾仁所说的那样，不仅可以收获大量盐税，甚至还可以剩下卖盐的钱财。老师，此事事关重大，可不能开玩笑。此事说来倒也不麻烦，不妨属下亲自为岳父展示一番。随后只见虾仁走到案几前，将研磨成粉末状的毒盐放入装有清水的木盆中，随后拿起纱布对木盆中的清水进行过滤，又取来纱布制成的袋子，把提前准备好的木炭粉装入其中，进行2次过滤，最后全部倒入旁边支起的大锅，便命典韦开始烧水。盐当真是食盐。并且比起当时流通的食盐，先生炼制出来的味道纯正，通体洁白，如同细沙雪粒般，堪称极品。若是能推广开来，绝对能取代青州产的食盐。先生，你这次可真是帮了我大忙。经过一番食盐生意细节的商议，虾仁将制盐法如数写下后，曹操如获至宝，揣入怀中。但只是高兴片刻，曹操却又是发愁起来。先生，制盐法虽然珍贵，日后能赚来源源不断的钱财，但眼下朝廷财政吃紧，也拨不出来钱财去开展这门生意。呵呵，岳父放心，属下早就想好了法子。可发布国债。国债？不错，顾名思义，国债便是国家的债务，就是以朝廷的名义向百姓们筹集资金，承诺向他们支付利息和到期偿还本金。如此一来，困扰主公的难题便可迎刃而解。谁说在三国乱世中不能发放国债？今天我就告诉你，不仅能发放国债，而且别人都会争着买。曹某当然听过借还关系，但那都是百姓与百姓之间，从未有过朝廷主动向百姓借钱。先生，这可行吗？当然可行，难道主公觉得付不起百姓利息吗？那倒不是，沿路一旦打开，我又岂会在乎这点利息？我所担心的是人心。如今汉庭示威，百姓如何能信得过朝廷？即便给再多的利息，他们怕是也不会把钱财借给大汉。呵呵，主公误会我的意思了。虽然是以朝廷的名义发放国债，但信不信得过朝廷不重要，信不信得过主公才是重点。说来听听。主公试想，天下财富大部分都掌握在朝廷大员、世家大族的手里，一旦主公发放国债，这些人会怎么想？他们都会争着来巴结讨好。不错，乱世之中，他们必须找靠山，以此来保住家族的地位。在兖、徐、豫3州之地，主公就是不二的人选。况且食盐生意一旦做开，主公把欠下的钱财如数奉还，届时不仅事情办好了，更重要的是主公还收获了人心。言之有理，就按照先生所说的去办。次日，曹操心情大好，收到消息的荀彧、郭嘉、戏志才3人一早就来请见曹操。你们来了。不知主公想到了什么法子解决财政吃紧的麻烦？要是没有的话，再过上几月，只怕就麻烦了。文若兄放心，你看主公神情轻松，定然是真的解决了财政问题。奉孝所言很有道理。敢问主公何事如此高兴？荀令君有所不知，我可是收获了一只会下金蛋的母鸡，从今以后就再也不用为财政发愁了。主公此话当真？子修，揭开给各位先生看看。3人见曹昂揭开纱布，于是上前探头一看，只见里面装着如同细沙般皎洁的盐粒。这是食盐，主公这是何意？奉孝先生有所不知，这不是普通的食盐，而是从附近盐矿中提取出来的食盐。主公的意思是，有办法将从那些有毒的盐矿中提取出这样的食盐？奉孝说的不错。
得到曹操的肯定，荀彧、郭嘉、戏志才三人齐齐倒吸一口凉气。他们时常参与政事，自然知道这件事有多么重要。若是咱们自己炼制出食盐，就可以不用耗费巨资，千里迢迢去购买青州、益州的食盐了。不错，不仅如此，还可以获得源源不断的巨额赋税。如此一来，财政的问题就解决了。难怪主公会这么高兴。凤相，你在想什么？把毒盐提炼为可食用的食盐，此法神乎其神，不知是谁发明的。凤相如此聪明，想必已经知道是谁了吧？果然是虾仁。我却从未胜过他一次。我打算成立专门的盐署，负责制盐贩盐。荀令君，此事就交由你来负责。属下领命。只是主公，虽说盐税丰厚，但眼下咱们可是连成立盐署的资金都没有。这个荀令君放心，虾仁先生也给了应对之法。虾仁先生的应对之法，莫不是盗墓？莫不是又要成立考古队？随后，曹操将发行国债一事向几人做了解释，以此来作为开拓沿路的启动资金。虾先生当真是奇才也，这样的法子都能想出来。是啊，困扰咱们的问题就这么被解决了，如此谋略，实在是令吾等佩服。我不如他。经过几日的筹措，朝廷正式发放了国债。按照虾仁的指点，第一期国债以3年为期限，期间百姓可随意来兑换国债，以购买数量、持有时间来支付利息。一听到是国家发行，普通百姓自然是犹豫不决。不过那些朝中的权贵以及豪门士族倒是很懂路子。这位爷，大汉国债你买了吗？当然买了，我是他的，不买不行啊，不买路子就走窄了。年轻人，我劝你好自为之。在这些权贵士族的带领下，普通百姓也是慢慢接受。如此一来，国债发放不过半个月便一售而空，朝廷的国库顿时充裕起来。而另一边，曹操正在热火朝天的忙事业时，虾仁却是在忙着把他女儿。曹小姐，这是我为你准备的礼物。这瓶香水似乎有所不同，莫非是新品？那是当然了，这可是我为小姐私人定制的。还叫人家小姐？哦，青儿，虾哥哥。爷，姐姐，姐夫。哦，又是9只大白兔。你们这是在作甚？没什么。对，我们什么都没看到。我想起来了，大哥说父亲有事找姐夫，让姐夫这会过去。这3个臭丫头就知道坏我好事。哼！青儿，来日方长，咱们日后有的是机会。抱歉，打扰到先生的雅兴了。无碍。主公有事不妨直说。最近得到消息，袁术、刘备之流近几日在淮南蠢蠢欲动，我欲对他们用兵，打算让先生出马，不知先生意下如何？主公有令，属下自当遵从。如此甚好。那此番便与上次一样，以子修为驾，先生为军师。除此之外，兵马大将任由先生挑选。先前虾仁狗在曹营就是不想卷入派系斗争，但眼下他已成为曹昂老师，又将迎娶曹琴，就算想低调，实力也不允许，索性他便干脆答应下来。好了，时候差不多了，你且随我前去前厅议事。见过主公。诸位，我打算即日便向淮南用兵，汝等可有什么看法？虾仁先生，他为何会来参加议事？哈哈，虾仁既然出现在这里，想必已是正式开始为主公效力了。淮南的袁术、刘备、吕布等人都是曹操的劲敌，将来曹操跟袁绍正式开战，他们肯定会呼应袁绍从后方偷袭，所以对于此事，众人都是持赞同态度。敢问主公是否打算亲自前往？不了，袁绍在北方虎视眈眈，我打算坐镇许都，以防不测。那主公打算派何人？就与上次一样，同样交给子修负责吧。虽说上次征讨宛城，子修公子不费吹灰之力就拿下宛城，活捉张绣，但张绣毕竟是单力薄，跟淮南的情况比起来差远了。不错，袁术虽然看似暮气沉沉，但仍旧有数万兵马，再加上吕布、刘备之流，他们3方联起手来，就算是主公亲自前去，怕是也不敢说成功拿下。敢问主公，打算派何人陪同子修公子前往？此战我意，由这位先生担任军师，辅佐子修。他是谁？此人好像名为虾仁，是典韦、仲康、子龙3位将军的结拜兄长。这么厉害，怎么之前没听说过？此人我倒是有所耳闻，好像是在军中担任一名运粮官。
运粮官，主公莫不是在说笑？主公不可。重的有何意义？主公让自修公子前去，本就是极为冒险，为何不让凤孝、智才、文和等先生陪同，偏偏要让虾仁担任军师？征讨淮南一事事关重大，还望主公三思。重德多虑了，我对虾仁颇为信任，由他负责，绝不会出岔子的。主公明鉴，重德说的不无道理，还请。我意已决，汝等勿要再说了。见曹操心意已决，刘烨也不好多说什么，众人面面相觑，只得无奈的起身离开。真不知道主公怎么想的，如此重要之事，竟然交给一个运粮官，那小子也不知道有什么本事。我可听说他好像是即将迎娶主公的长女。原来是个趋炎附势之徒。贾诩投靠曹操不久，也不跟任何人来往，显得有些怪癖。再加上他所用的计谋都以毒辣闻名，所以与其他谋士并不友好。文和先生素有大才，向来为主公青睐，平日里一言不发便罢，今日这么重要的事，难道也要保持沉默吗？呵呵，刚才商议之时，没开口的又不是我一个，文若、凤孝他们都没说话，你怎么不去问他们呢？况且主公深谋远虑，自当是有他自己的打算。没想到你也只是拍马屁之人，跟那虾仁有什么区别？呵呵，既然如此，子阳先生可敢跟在下打赌？打什么赌？就以子修公子与虾仁先生讨伐淮南一事来打赌，若是他们凯旋，便是我胜；否则便是我败。赌就赌，若是你胜了，我就向你赔礼道歉；但若你败了，便主动去向主公请辞吧。看来此番过后，刘烨恐怕要当众向贾诩赔礼道歉了。淮南袁术、刘备蠢蠢欲动，曹操欲发兵攻打，可北有袁绍，西有马腾等人虎视眈眈。身在曹营的我终于苟不住了，不得不替岳父曹操领军出征。好你个大耳贼，东跑西跑，四处蹦跶，一天好日子都不想让我过啊！夫君，此次你上战场一定要万事小心。诸位夫人放心，为夫乃军师，不是武将，又用不着厮杀，不会有危险的。夫君，这是切身根据三眼铳改良的火铳，更方便于携带，夫君用以防身最合适不过了。月英，你果然是为夫的小猪。小鲁班。多谢夫君称赞。大帝，时辰差不多了，咱们该出发了。为防止袁绍偷鸡，曹操亲自坐镇许都，所以只给了虾仁5万兵马。不过按照虾仁的要求，赵云、高顺、甘宁、黄忠、张绣、胡车二大将皆是随军前往。曹操更是派出典韦，让他护卫在虾仁跟曹昂身边。这么多猛将，估计曹老板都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探马来报，据说曹操已兵发淮南，二位可有什么看法？周牧，曹操此次并没有亲征，只是派他的儿子曹昂以及5万兵马，只要周牧借给在下些许兵马，便可轻松将其拿下。温侯莫要冲动。温侯，那曹昂虽然年轻，先前却是轻松拿下宛城，击败张绣，况且他身边又有虾仁辅佐，不可大意。不曾想当年手下的小弟，如今摇身一变成了曹操的军师，并且还领着5万大军征战，而我如今却寄人篱下，看别人脸色生活。虾仁匹夫貂蝉跟凌起就是被这个狗贼收入了房中，这个混账竟然敢吃母女盖饭。温侯无需动怒，咱们三方人马加起来，难道还不是那虾仁的对手吗？周牧所言极是，此番我一定要砍了那虾仁的狗头。纪灵，速点骑兵马，本周牧要亲自讨伐曹贼。末将领命。而另一边，虾仁、曹昂率领浩浩荡荡的曹军，此时已经顺利抵达淮南地界。报告公子，军师，前方忽然发现大批的袁术人马。传我命令，全军备战。撤！吾乃扬州牧帐下大将乔人师也。曹昂小儿，你父本是汉朝臣子，却到时逆行，祸乱朝纲，实乃令人唾弃。竟敢侮辱吾父！反了！给我冲上去斩下他的狗头！公子息怒，乔蕊只是故意激怒于你，千万不要因此乱了心智。还有那个什么狗屁的军师虾仁，刘皇叔对你信赖有加，你竟背他而去，活该翼德将军给你几个大逼兜。要我说，应该把你吊起来打个3天3夜。兴霸将军，末将在，去给我把他虾线给挑了。末将领命。出！来将可留心。敢辱骂我兄弟，这就是下场。我话说完了，谁赞成，谁反对？纪灵，你不是说乔瑞勇猛异常的吗？怎么如此不济事？我操，这个乔瑞真特么菜，竟然连一个回合都没有撑下来。
禀主公，定是敌军那厮不讲武德，兴偷袭之举，乔瑞将军才会这么快便落败。末将愿前往，将此人的脑袋砍下来，献给主公。哼，这厮如此勇猛，不可大意。哥弟，此战难得，正是你一举成名的好机会。放心吧，大哥。袁州牧马弓手关羽请战甘宁。你一个小小的弓手，竟然口出狂言！你以为我袁公路没有大将军了吗？插出去！袁州牧，我二弟天下无敌，如若不胜，请斩我三兄弟头颅。自从跟随刘备以来，关羽一场硬战也没打过，整日随着刘备东西奔跑，唯一的一次温酒斩华雄还被典韦给抢了去，所以此时并没有什么名声，急需一场大战来证明自己。之前便听虾先生叮嘱过，刘备手下的2位结义兄弟都是武艺高超之人，眼下这人从头绿到脚，应该就是关云长了。阁下便是关云长？不错，正是某。你既知道某的名号，还不快快下马受降？吾乃蜀地占星霸，想让我下马投降，也要看看你有没有那个实力。狂徒！天下英雄闻我名，无不散，不散！冲！行家一出手就知有命，眨眼的功夫，二人便交手数次，眼看不分上下。难怪能够一招斩杀乔蕊，你这厮还是有几分武力的。这个关羽果真勇猛，他的武力还隐隐在我之上，怪不得出战之前，虾先生会再三叮嘱。呵呵，很久没有遇到能与我交手的人了。再来。关羽和辛霸将军这样的顶级高手，虽然武力会有高低之分，但在全力搏杀的情况下，也无法短时间内分出胜负。老师，你觉得谁会胜？按照历史上武力的划分，甘宁固然强大，但关二爷的名号也不是白喊的。真若是厮杀到最后，只怕落败的是甘宁啊，这该如何是好？要不再派个人上去？而就在虾人纠结的时候，另一边的袁术也是心里没底。纪灵，你觉得谁会赢？回禀主公，属下看不出来。你说呢？俺也一样，俺也一样。听说温侯的剑法出神入化，为何不相助云长将军呢？袁州牧，双方武将在2军之前对战，你让温侯放冷箭，这就算是赢了，怕是也不太光彩啊。这有何不光彩的？兵者，鬼道也。温侯，看你的了。好，既然如此，那我就是了。就在甘宁和关羽战的兴起之时，一发利箭带着尖锐的呼啸声破空而来。甘宁原本就是神箭手，在听到箭矢破空的声音时，心头警铃大作。反了！这个3姓家奴竟然如此不讲武德！军师，对面不讲武德，咱们也没必要跟他客气。对啊，你吕布剑法天下无双，我这黄忠也不是吃素的。黄老将军，你也给我射他丫的！在得到虾人的允许后，黄忠没丝毫犹豫，同样取出弓箭，蓄势待发。就在甘宁还在因为吕布暗箭偷袭之举而愤愤不平时，忽然发觉又有一根羽箭以闪电般速向这边劲射而来。这是黄老将军的箭。可惜关羽没有甘宁对箭矢的敏锐感知，虽然及时反应过来，但却来不及闪躲。黄忠这一箭正中他的肩膀。三弟，快去救你二哥！埋汰的！保定张飞在此，贼人休得张狂。哟，老将军果然是金枪不倒，老而弥坚。军师过誉了。子龙，兴霸已经有些力竭，绝不是张飞的对手。你速速出战，助兴霸一臂之力。虾人一声令下，赵云立刻驾马冲了出去。任凭张飞如何勇猛，也不可能是赵云加上甘宁的对手。我操！奶奶的，这帮鸟人！双方交手不过2、3回合，张飞就一声怪叫，趁机将关羽从地上一把抓起，朝军中方向退去。袁术横征暴敛，挥霍无度，他手下的将士们都是饥寒交迫，再加上关羽、张飞败退，士气低迷，此时已然军心不稳，正是我军出击的绝好机会。高顺将军，末将明白，现阵营听令，随我冲锋。杀！关羽中箭，张飞败退，袁术大军士气低迷，军心已然不稳，正是曹军出击的绝好机会。随着虾人一声令下，高顺率领着3000线阵营，迅速向敌阵冲杀过去。杀！刘皇叔、温侯，你们快想想办法！曹军士气正旺，不可力敌，周牧可先行撤退，再做打算。好，就听刘皇叔的。双方一接触，袁军就被打得阵脚不稳，节节败退。袁术没有多想，在丢下数百具尸体后，他们便迅速撤退。刘皇叔、温侯，你们可有什么退敌之策吗？袁中牧那虾人足智多谋，手下又有如此多的猛将，咱们切不可再轻视他了。刘皇叔所言有理，不过我倒是有个法子可破曹军。哦，还请温侯快道来。
曹军今日大胜，那曹昂跟虾仁定然心生骄傲。今夜咱们可趁机劫营，定能打他们个出其不意。如此小儿科的计谋，别说虾仁了，只怕翼德都不会上当。温侯，那虾仁运筹帷幄，绝不会如此大意，此计不可。刘皇叔，那虾仁实乃吾等劲敌，你为何对他如此推崇？难不成你还想回归曹营？这样的人，当初是如何从我手中夺走徐州的？算了，反正损失的也不是我的人嘛。温侯所言极是，今晚不妨就由你率兵前往，由我手下大将张勋、纪灵为之接应，你看如何？温侯英勇无双，只有你才能当此大任，就务要推辞了。袁术虽然在行军打仗、治理内政方面没什么本事，但精于内部斗争。既然有风险，那索性便交给吕布来负责，成功便能击退曹军，失败了，损失的也是吕布的兵马。而吕布心中暗骂，但却不得不硬着头皮答应下来。纪灵、张勋，你们二人跟在他身后，看情况接应。若是有什么变故，自当及时撤退。末将领命。主公，这袁术摆明是在让咱们当炮灰。我当然知道，但如今吾等寄人篱下，又能如何？哼！今晚只要拿下曹军，到时候看袁术还有什么话说。温侯，吾等就在营中静候你的消息。还请周牧放心，我定当凯旋归来。夜色之中，任贤梅、马果提借助微弱的亮光，吕布率领着滨州铁骑朝曹军的营地摸去。由于时间仓促，再加上曹军也不打算常驻，因此在营地周边只有一些树枝插进地里，形成简易的围墙。主公当真是料事如神，这曹军压根就没有防备。哼，看来今晚能够得手了。偌大的曹军营地，却如同女子敞开双膝，就算曹军再怎么大意，也不至于这样吧。不过事已至此，也不可能劝温侯率兵返回，只能小心行事了。全军出击，直奔曹营中军大帐。吕布一声令下，所有人马瞬间朝曹军奔腾而去，成功杀入曹军营地。然而就在这时，异变突生，冲在最前面的骑兵忽然身子一歪，直接栽了下去。看着面前的深坑，吕布方才反应过来，这虾仁竟然早已预料。温侯别来无恙。仇人相见，分外眼红。吕布恨不得催动赤兔马越过深坑，直接冲到虾仁面前。温侯，那虾仁已经识破了咱们的谋划，要不咱们还是撤吧。如此无功而返，撤退回去，不仅脸面无光，只怕还要遭到袁术的奚落。况且虾贼就在眼前，吾如何能忍？不对劲，文远，你看这虾贼身边怎么只有曹昂、典韦二人？而且营地中的曹军似乎比白天少了许多。确实如此，既然曹军已经料到今夜咱们会劫营，为何没有布下重兵埋伏？想那么多做神，那虾贼识破我的谋划又能如何？咱们只需攻过去，后方又有张轩、纪灵二人支援，届时只要拿下曹昂、虾仁，何愁无法脱身？好，属下都听主公的。很好，传我军令，活捉虾仁、曹昂。杀！不知死活！见到吕布的骑兵绕开深坑，从左右两侧直奔而来。虾仁没有丝毫惊慌，大手一挥，身后的士卒齐刷刷的举起了手中的虾黄连弩。放！虾仁一声令下，只见无数箭矢如同蝗虫般从虾黄连弩中劲射而出。吕布手下的士卒根本来不及反应，不过眨眼的功夫，前面几排的士卒连人带马都被射成了马蜂窝。这尼玛到底是什么情况？曹军那边射出来的弩箭怎么就没有停下过？在虾黄连弩被研究出来后，黄月英又进行改进，推出了麦克斯版。他给弩箭上新增机关，可将装有箭矢的箭匣随意取下，如此一来，便彻底解决弩箭装填繁琐的问题。此次出征，虾仁共从曹老板那要来了1000具虾黄连弩，他又对士卒按照3段射击法对他们进行训练。凭借着强大的火力网，吕布的骑兵动弹不得。撤，快撤！老师当真是神机妙算，竟然知道他们会来劫营。非也，其实并非是我神机妙算，作为喜欢夜袭别人的老阴逼，自然也要防备别人袭营。不知子龙将军那边是否得手？公子放心，子龙为人老实稳重，就算没有得手，也不会有什么损失的。吕布成功逃离曹军营地，在回去的路上，他并没有见到纪灵、张勋2部人马前来接应。这2个混蛋，若是与我上下一心，联起手来，就算曹军的弩箭再怎么威力巨大，我也有把握拿下虾仁。这下倒好，我损兵折马，纪灵、张勋2人竟然也是提前跑路。哼！文业，吩咐将士们加速行军，我倒要看看袁术怎么与我解释。怒气冲冲的吕布原本还打算朝袁术发难，却不料刚刚靠近营地，就见火光四起，只见营地内一片狼藉，遍地都是袁军的尸首。袁周牧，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刚刚曹军来袭营了。此番虾仁派来袭营的都是甘宁、黄忠、赵云这般的猛将，他们在我军营中肆意冲杀，不知杀了多少个来回。幸好纪灵、张勋及时赶回，我们合力才将他们击退。
什么？怪不得曹军营中没有见到甘宁、黄忠等猛将，合着他们竟然也来袭营。众人压根就没有预料到虾人会给他来的反劫营。尽管刘备反应迅速，与关羽、张飞等人组织起兵力抵挡曹军，也是付出惨重的代价后才将曹军给赶退。温侯，你去袭营，战果如何？曹军士卒都装备着先进的弩箭，我手下人马伤亡惨重。放屁！那曹军主力都来袭营了，温侯竟然还拿不下，也不知道你怎么好意思自称天下第一武将的。吕布本就不是好脾气之人，听到这话，顿时勃然大怒，当场便想败义父。周牧、温侯，咱们都是自己人，不要同事操戈，让虾仁纳斯占了便宜。哼！刘皇叔，依你看，咱们眼下当怎么办？说起来也是可笑，吾等三方人马中，加起来竟然没有一个善于筹划的谋士。周牧，曹军势大，虾人狡猾多端，如今咱们又连败2场，继续迎战实属不利。依我看，咱们不妨退守寿春。寿春城高沟深，又存有足够大军数年所用的粮草，咱们只需按兵不动，等到本初兄跟曹贼开战，届时就是咱们的机会。刘皇叔所言甚有道理。之前曹军袭营，若不是有关羽、张飞拦截，恐怕袁术就被甘宁给一刀劈了。所以听到刘备的话，想也不想，直接同意退兵。次日一早，虾人正在熟睡中，就被曹昂给叫醒了。老师，不好了，你快点起来！出什么事了？难不成是袁术他们打过来了？不是，是他们跑了。今早探子回报，昨夜我军袭营，让袁术损失不小，结果他便带着兵马连夜撤退了。这个袁术说跑就跑，连声招呼也不打。也罢，跑就跑了，公子不要打扰我睡觉。老师，袁术经营寿春许久，城池高大坚固，他们要死守城池，咱们怕拿不下呀。放心吧，你老师我早已料到他们会跑的。我是曹操手下第一谋士，一举击溃袁术、刘备、吕布三方联手，带着一众名将直捣袁术的老巢寿春。我早就料到他们会跑的。子龙，传我军令，大军休整好之后，即刻出发，朝寿春进军。遵令。袁术刚刚逃回寿春，就收到曹军杀来的消息。别看袁术一副云淡风轻的样子，实则他的内心慌得一批。周牧勿忧，咱们加起来近10万兵马，就算虾贼再怎么狡猾多端，也不可能攻破寿春。温侯言之有理，寿春城墙坚固，凭虾人的5万人马，断然无法轻易破城。大哥，即使那虾人无法破城，不过我等一味厮守，却也不是个办法。哦，云长将军可有良谋？依在下看，那虾人无比奸诈，说不定真有办法攻破城池。咱们可在城外布置一支人马，以备不时之需。对呀，要是安排一支人马在城外，可以在曹军不备时发起进攻，将他们拿下。二弟果然聪慧。见大家都是同意自己的提议，关羽便主动请缨，领军驻扎在城外。因为一旦得手，能击退曹军不说，甚至还很有可能擒杀虾人。曹昂正是一战成名、博取战功的好时机。也好，既然如此，那便由。放屁！你一个小小的马弓手，竟敢口出狂言！你把我吕奉先视若无物了吗？插出去！于常，吕布被那虾人吃了母女盖饭，他这明摆着是想找虾人报仇，无需与他相争。温侯主动请战，倒也是好事。不过温侯切记，千万不要上头。呵呵，玄德放心，只要活捉虾贼与曹昂，还怕那曹操不肯就范吗？请诸位放心，此战我必定拿下虾贼，否则提头来见诸位。众人经过一番细细商议，最终还是决定让吕布领军驻扎城外。而另一边，虾人经过几日行军，也是抵达寿春城下。这寿春竟如此高大，许都跟他比起来都相差甚远。呵呵，公子放心，他虽看起来固若金汤，但1日之内我便能将他拿下。1日拿下？老师，兵法有云，实则为之。城中少说也有8、9万兵马，再加上寿春城如此高大坚固，咱们起码要有20万兵马，或许可以慢慢攻下来。此刻曹军只有5万人马，虾人却夸口1日拿下寿春。若不是清楚虾人的为人，曹昂甚至还以为自己的老师是在吹牛逼。子修公子放心，咱们慢慢看便是。韩丕去传我军令，原地安营扎寨。Yes sir。与此同时，城墙上的刘备见此情形，同样也是一脸的懵逼。城下的曹军好像并没有把整座城池给包围起来的意思，反而只是在此处安营扎寨。这个虾人究竟是怎么想的？莫非是在等援兵不成？大哥，我倒是觉得不大可能。袁绍吞并公孙瓒的势力后，如今占据青、幽、并、冀4州之地，拥有兵马至少20-30万。那曹操坐镇许都，绝不敢轻易出兵支援虾人。奶奶的，管那么多做甚？他虾人要是敢来攻城，我就捅他1万个透明窟窿。翼德将军说的不错，玄德放心，寿春城城坚强固，他们绝对无法破城。咱们只要坚守些时日，曹军定会不攻自退。
老师，你莫非今晚打算进攻寿春？这是为何？是啊，大哥，咱们原本就处于兵力劣势，晚上攻城的话，恐怕会徒增伤亡。不，你们别急，等下就知道了。胡车二将军准备的如何了？回禀军师，末将早已准备妥当，请军师移步帐外。说完，虾仁便带着一众将士来到帐外。只见空地上摆放着上百个箩筐，里面都用包裹着黑乎乎的东西。这是何物？大帝，你为什么敲我脑瓜子？我要不敲你，你就把我们都给害死了。老师，这些都是黑火药。曹昂曾随曹操去过工匠坊，见识过黑火药。在出发之前，虾仁就料到会出现攻城的情形，因此他除了虾黄连弩外，还向曹操索要了一大批黑火药。呵呵，这可是将工匠坊最近几个月来的产量全带来了。今晚我就打算用这黑火药炸开寿春城墙。老师，这黑火药真有那么大的威力吗？公子放心，此次我的计划很简单，就是让胡车二将军带领一批身手敏捷的士卒，趁着夜色摸到寿春城下，随后在城墙根挖出洞，将上百筐的黑火药埋在里面，引爆黑火药，炸垮寿春城墙。难怪老师会选择晚上进攻，这样的计划白天断然无法实行。在虾仁的示意下，胡车儿招呼着一队士卒，将上百筐的黑火药背起来，消失在夜色中。直到接近寅时，胡车儿等人这才折返回来。禀军师，计划一切顺利，城墙上的援军士卒没有任何觉察。很好，诸位，我这就请你们看一场烟花秀。不知过了多久，仿佛是一瞬，又仿佛已经过了一整年。远处的寿春城墙下，忽然绽放出绚丽的白光。伴随着巨大的爆炸声传来，一阵冲击波也随之向四面八方蔓延开来。我是他的，这是地龙翻身吗？我是不是假酒喝多了？城墙好像要塌了，还愣着干什么？快逃命要紧！而此时的袁术正搂着两名小可爱呼呼大睡，忽然一阵地动山摇，将他从睡梦中惊醒。发生了何事？主公，大事不好！今夜末将负责守夜，但刚才不知道发生了何事，北面城墙竟然一下就垮塌。你说什么？你说北面城墙垮塌了？回禀主公，一整面城墙全部垮塌了。妖法一定是曹军用了妖法。妖法你再敢胡言乱语，我砍你头颅！点齐人马，随我去看看情况。另一边的曹昂与众位将军在见识到黑火药的威力后，也是震惊的合不拢嘴。没想到黑火药的威力会如此之大，若是能大批量的生产黑火药，在坚固的城墙也会顷刻间化为乌有。憨批，现在知道刚才我为何会踹你了吧？踹得好！就是，如此大的威力，若不是军师踹得及时，只怕典韦将军会将在场所有人都给送上天了。好了，城墙已被拿下，接下来就是看诸位的了。诸将领命，各自率领本部兵马，直接攻入寿春城中。末将领命。能够做出如此惊世之举的，绝非常人，一定是虾仁干的。全德，眼下不是计较此事之时，城外的曹军正在向这边进军，咱们该当如何是好？袁周穆勿慌，依我所见，咱们不妨将曹军放进来。眼下城墙被毁，军心已然动摇，反观曹军那边士气大振，斗志昂扬，与其正面对战，倒不如在城中组织兵力与曹军展开巷战。最重要的，周穆莫要忘了，温侯可还在外面呢。对啊，吕布还埋伏在城外，只要将曹军主力都引入城中，届时吕布便可发动雷霆一击，直取虾仁、曹昂头颅。好，甚好，就按刘皇叔说的办。已经过了寅时，天色开始微微发亮。高顺率领着3000县阵营，甘宁也带着他的800个结拜兄弟，一路杀进寿春城内。吾乃袁公帐下李丰是也，反贼快受死！什么李丰，听都没听过。高将军是交给你县阵营，还是我爸自营来？兴霸将军言重了，这些臭鱼烂虾交给县阵营就行了。兴霸将军请稍作歇息。县阵直至，有死无生。县阵营出击！在听到高顺的命令后，升级版的县阵营直接冲杀出去。面对着全身覆甲的县阵营，袁军士卒早就吓破了胆。这就是攻无不克，战无不胜，闻名天下的县阵营吗？声势竟如此惊人！县阵营士卒高呼着口号，向袁军发动了猛烈进攻。双方只是一接触，袁军就被打得阵脚大乱，前排的士卒齐刷刷的倒下，而袁军的进攻根本伤不到县阵营分毫，只能一步步向着周幕府退去。本军师，兴霸将军跟高顺将军进展顺利，已经快要杀到城中心的周幕府。报，子龙将军已成功拿下西门。黄忠将军已攻占东门。
老师，看来今晚就可以拿下寿春城了。出征还不到1月，就攻克袁术管辖的重镇寿春，可谓是大获全胜。呵呵，拿下寿春城不算大获全胜，只有砍了袁术、刘备、吕布他们的脑袋，方才是大获全胜。军师末将愿与胡车儿将军一同入城，以防袁术他们逃窜。军师末将自从投奔主公以来，虽然获得重赏，但心中甚为不安，也想挣一些战功。也好，那你就去吧，莫要让袁术、刘备他们跑了。末将领命。袁术、刘备、吕布三方联军战败后，便逃回寿春，龟缩不出。面对高大坚固的城墙，作为曹操手下的第一谋士，我只好拿出黑科技破城而入。张绣将军，你与胡车儿一同入城，莫要让袁术、刘备他们跑了。末将领命。袁术在寿春城中共有近10万兵马，但奈何此事已经乱成了一锅粥，军令根本无法传递。在现阵营的无畏冲锋之下，袁军被打得节节败退。刘皇叔，曹军已经攻破城池，此刻正向州牧府杀来，眼下咱们该如何是好啊？袁州牧勿要慌张，温侯还埋伏在城外，只要他发动雷霆一击，届时定能反败为胜。主公，军情如此紧急，咱们不能坐以待毙，还是要出去抵御曹军的。曹军势大，孙乾不会不知，仅凭我断然无法抵挡。可他此话的意思，莫非是想让我暂时离开袁术？公佑先生说的有道理。袁州牧为防止曹军围困州牧府，我跟2位结拜兄弟暂且出去抵挡曹军，你且在此处休整。好，一切都有劳刘皇叔了。公佑先生，可是有什么话想说？主公，如今形势如此紧急，咱们可不能再在这里待下去了。你的意思我如何会不知？可袁术如此信任我，我又岂能在这时背弃于他？那袁术不过是走投无路罢了。曹军来之前，他可曾正眼看过主公？是啊，主公，公佑说的没错。况且城中都打成这样了，吕布还迟迟没有动静，说不定已经逃了。大哥，我也以为2位先生说的在理。如今曹军已经拿下东西2门，若是再不走，等南北门也被他们拿下，咱们就插翅难逃了。也罢，就听你们的。主公英明。而此时驻扎在城外的吕布其实并没有跑路，因为前几日袁术对他的羞辱，他决定报复一番，让袁术吃点苦头。温侯，大部分的曹军已经攻入城中，咱们为何还迟迟不动？不急，让曹军跟袁术狗咬狗一番再说。可万一袁术支撑不住，那又如何？只要咱们擒杀虾仁、曹昂，还怕打不过曹军？到了那时，袁术要是死了，咱们也就能将他的势力给吞并掉，岂不是一举两得？真不知道温侯究竟是哪里来的底气。时候差不多了，儿郎们，逆袭翻身就在今日，随我直奔曹营，擒杀虾仁狗贼。杀！公子，大帝，大事不好了！城外忽然出现一支骑兵，正在朝咱们营地杀来。你说什么？他们打的是何人旗号？看那个逼格，应该是吕布那小子的人马。听到这话，虾仁瞬间心头一沉，他也没有料到吕布竟会带领一支骑兵埋伏在城外，等曹军几乎都杀入城中时，突然发起进攻。老师，如今营地中只有1000人马，断然无法抵挡吕布大军。骑兵行军迅捷，最多再有一盏茶的功夫就能杀过来，这该如何是好？子修公子，先别慌，容我仔细想想。韩丕传令下去，列阵迎敌，另外派人入城，让子龙他们迅速派一队人马回来支援。Yes, sir。片刻功夫，营中的曹军已经集结完毕。就在这时，吕布也已率领骑兵杀了过来。看着被曹军护在中间的虾仁，吕布心头满是复仇的快意。虾贼，这就是吃母女盖饭的下场！儿郎们，给我杀！杀！吕布一声令下，滨州铁骑势不可挡地冲杀过去。可虾仁依旧面色沉稳，没有任何波澜。就在双方距离不足200步时，虾仁终于有所行动。火枪队上！话音落地，只见火枪队齐刷刷地举起3眼铳。随着一阵阵噼里啪啦的声音响起，冲在最前面的滨州铁骑顿时被打成筛子。文彦，这是何物？曹军用的是什么军械？威力竟如此之大，声势竟如此惊人。由于3眼铳制造起来比下黄连弩还要繁琐，所以这次出征淮南，虾仁总共也只要来了300具3眼铳。10个，3个，8个，不能再少了。5个，多一个没有。好，成交。我还要再加1个袁术的小妾。行吧，攻下寿春，人我立马给你送过来。3眼铳的威力也是极为惊人，当场便射死了300-400名滨州骑兵。在将3眼铳打空之后，他们迅速撤退，由手持下黄连弩的士卒填补他们的位置。
怪不得老师不怕呢，原来是准备了这么多三眼冲。三眼冲和虾黄连弩轮番上阵，不到200步的距离，对于吕布而言却如同天堑一般。如今寿春城也已被攻破，我手下兵马也是伤亡惨重。若是再拿不下虾人，日后恐怕再无活路。儿郎们，活捉虾贼，方才有一线生机。随我冲锋！眼看自家将军如此悍不畏死，原本士气低迷的滨州铁骑也是死灰复燃。凭借着赤兔马的迅捷，吕布在漫天的箭雨下，竟然毫发无伤地冲到曹军阵前。不好，老师，吕布如此凶猛，咱们要不要暂避锋芒？别，千万别！我是军师，在这紧要关头，绝对不能随意撤退，否则士卒们的斗志便会动摇，从而一败涂地。由于吕布的肆意冲杀，曹军的阵型出现了混乱，典韦不敢怠慢，赶忙亲自迎上前去，与吕布展开激战。文彦，拦住这个憨批，我去砍了虾贼。是。放马过来吧！你说我是该叫你虾人，还是叫你叶问呢？温侯，岳父。哼，死到临头还敢嘴硬，也罢，看在林启的份上，你还有什么遗言，速速说来。哦，我还真有2句话想要告诉温侯。说吧，哪2句话？10步之外枪快，10步之内枪又快又准。何意？哼，罢了，这不重要。第2句话呢？反派总是死于话多。这是何物？我竟然输了！不可能，天下无双，怎会倒下？温侯，时代变了呀！吕布素有天下无双、勇冠3军的名号，在世人眼中，他便是天下无敌。但谁也没想到，今日吕布会死于虾人之手。见此情形，张辽瞬间失神，被典韦一戟拍落于马下，局势瞬间扭转。吕布已死，汝等快投降！温侯怎么可能死呢？憨批，此处危机已除，速速派人将吕布的方天画戟送入城中，来打击援军的士气。Yes, sir。此刻城中的战斗也已接近尾声，在甘宁、高顺的率领下，曹军已将袁术的州幕府团团包围。袁术，我大帝说，如果你被抓回许昌，曹公断然不能留你，甚至还会折磨你、羞辱你，还不如给自己来一刀痛快，也不如你的一世威名。家人还是个忠厚人啊！伴随着袁术的自尽，其余的援军将士纷纷投降，至此，寿春城彻底落入曹军之手。公子，军师，此战我军共毙敌1万余人，另有袁术手下大将张勋、纪灵等人投降。哦，那刘备呢？禀军师，经过一番询问，早在我军包围州幕府时，刘备就向袁术找借口迎战我军，提前从南门开溜了。这个刘备真他妈能跑啊！军师，高顺将军为何行如此大礼？军师，公子末将有一个不情之请。不情之请？哦，你是想让我们饶过张文远是吧？军师聪慧，文远跟我情如兄弟，还望军师公子答应。呵呵，高顺将军先起来吧。其实我也颇为欣赏文远将军，就算你不说，我也会放过他的。老师，那张辽很厉害吗？那公子觉得甘宁如何？这个嘛，兴霸将军堪称当世一流猛将。哦，那如果我说张辽的勇猛不在甘宁之下，公子信还是不信？老师慧眼如炬，子修自然不会怀疑。既然如此，高顺将军请放心，我定会在吴父面前美言几句的。多谢公子，多谢军师。子龙，去告诉你二哥，让他好生招待，切莫怠慢了文远将军。文远将军虽说先前各为其主，但我大帝对文远将军的武勇忠义却是极为敬佩，再加上有高顺将军求情，所以才肯放你一马。我劝你不要不识好歹。少放屁，忠臣又岂能是二主？小逼崽子还挺硬气。如果我拿出10年卯虾，不知阁下该如何应对？作为曹操帐下第一谋士，我带领着一众名将攻寿春，杀袁术，刘备望风而逃，吕布也被我一枪毙命。大帝，在我的一番苦心劝说之下，文远将军甚为感动，已经答应了归降。文入，今日是初几？主公，今天已是初6。子修和虾人率军离开许都已经半月有余，近日可有战报传回？回禀主公，自从上次夜袭袁术军营后，已有几日未曾再有战报。此时想必他们已经抵达了寿春城下。哎呀，
袁术经营寿春这么多年，可谓是固若金汤，也不知道子修跟军师能否攻下。哈哈，主公放心，以公子与夏先生的聪慧，拿下寿春只是时间问题。禀报大将军，淮南传来战报。此言一出，堂内众人皆是一怔。曹操迫不及待地从传令兵手中接过战报，等他看完之后，却是目瞪口呆，整个人都愣在那里。主公为何会如此神情？莫非是侠人与公子败了？哼，贾文和，可莫要忘了咱们先前的赌约。不该啊，以虾人的能力怎么会败呢？主公，可是淮南出了什么变故？汝等有所不知，夏先生与子修二人在淮南可是取得了大捷。什么？虾人他们竟然取得大捷？呵呵，这才对嘛！袁术那群臭鱼烂虾，怎么可能会是虾人的对手？主公，既是军师跟子修公子取得大捷，主公刚才为何会是那副神情？因为他们取得的战果实在是太辉煌了。曹操也是见惯了大风大浪的人，听到他如此感慨，众人觉得越发好奇。在曹操细细说明事情缘由之后，在场众人也都震惊不已。这才出征不到1月的时间，虾人就将袁术给灭了。被袁术经营数年、坚固无比的寿春城，竟然1日就攻下了。以勇武著称的吕布，竟然一回合都没坚持，就被虾人给干掉，这是怎么做到的？这虾人简直是个怪物，也难怪主公会如此震惊。此一战不仅平定淮南，更是证明虾人的能力，可谓是双喜临门。恭喜主公，贺喜主公！当初我让虾人出任军师时，堂下众人都是极力反对。如今虾人取得大捷，尔等可还有话说？随着寿春城被攻下，冢中枯骨袁术也是自尽而亡。虾人凭借着张勋、纪灵的关系，派出人马四处劝降。不到半月的光景，淮南大部分地区也都陆续被曹军给占据。本军师公子已占据寿春东北方向的一城，钟离等县城，张绣将军则是南下收复阴陵、东城等城市。知道了，你先下去吧。军师，此次实在没有必要亲自前往，区区一座合肥城，吾等前去定当拿下。呵呵，合肥控制江淮要地咽喉，实乃兵家重地，我还是有必要亲自前往一趟的。三国时期，魏国、吴国围绕着合肥爆发了10次大战。只要占据合肥，不仅能断绝孙家南上念想，更是为后期攻打江东做好准备。正因此的太过险要，虾人才会决定亲自前往合肥。子龙，将关于江东孙策的情报说说看。好的，大哥。根据赵云所说，历史的进程已经悄然发生变化。原来在虾人抢先一步拿走传国玉玺后，孙坚也避免了死于万箭齐发的下场。后来更是借着攻打扬州刺史刘胄之际，将自己的兵马一并带走。经过1年苦战，孙坚成功击败刘胄，将吴郡占为己有。然而就在这时，他却突患重病，最终不治而终。其子孙策继承其位后，展现出强大的能力。他不仅将吴郡打理得井井有条，更是南下进攻会稽郡。就在前不久，趁袁术衰败时，孙策又率军西进，先后将豫章、丹阳2郡占据。当真是虎父无犬子，这个孙策真如历史上所记载的那般优秀。既然如此，那他应该也看得出合肥的战略价值。子龙，你去召集1000精骑，咱们即刻拔营奔赴合肥城。遵令。随着虾人一声令下，1000精骑轻装上阵，直扑合肥。仅1夜的时间，便抵达了合肥城外。看到城墙上仍然挂着的元字旗帜，虾人这才松了口气。军师，负责镇守合肥城的正是末将的老部下，我去跟守城的主将沟通一番，让他们归降，想必不难。很好，拿下合肥也就等同淮南战事彻底结束。在出征之前，我还以为要打上个1年半载，却没想到袁术如此不堪一击。纪灵将军，你率大军先行进城休整。遵令。连夜行军，文远将军感觉如何？禀军师，末将精神抖擞，仍可再与敌人大战800回合。呵呵，那就好，因为这里可以算是你的半个主场。经过纪灵的劝说，合肥很快便归降。进入城中后，虾人先做的便是检查城中情况。很好，没什么问题。等主公派人过来接手地盘后，咱们也就可以回许都了。大哥，有情况。大哥，咱们派出去的探子汇报，有一支人马打着会稽太守的旗号，正在朝这边赶来。会稽太守，那不就是孙策吗？没想到来得这么快。子龙，速去将纪灵、文远他们都叫来。还好军师要求连夜赶路，这才没有耽搁，否则就让孙策抢先进了合肥城。子龙将军，那孙策来了多少兵马？据我所知，对方兵马少说也有3万。竟然来了3万，
咱们只带了1000精骑，加上城中原有的守军，满打满算也不过3000人马，如何是孙策大军的对手？军师，合肥原本就不是一座高城，城墙更是年久失修，袁术的那些兵马自然也是指望不上，想要守住合肥可谓是极其困难。如今最为明智的做法便是走为上策。文远说的道理我岂能不知，只是放弃合肥容易，将来想拿回来那可就麻烦了，合肥是万万不能放弃的。我倒是有一计。军师，此计未免有些太过冒险了。我当然知道，但必须要冒这个险。诸位将军南征北战，为的是什么？不就是希望早日一统，天下太平，百姓安居乐业？今日若是放弃合肥，拱手让给孙策，只怕会后患无穷。此战就要看子龙、文远你们2人的了。请军师放心，吾等自当奋力死战。合肥城外10里，浩浩荡荡的江东人马正在朝合肥城的方向赶去。这位方一大口、闭眼自然的青年，便是孙坚的次子孙权。二公子，合肥城中有消息传来。合肥城中情况如何？回禀二公子，曹军已经于今日一早将合肥占下。还是迟了一步吗？在曹操派军讨伐袁术时，江东方面一直按兵不动。他们原本打算等双方斗得两败俱伤之时，来个渔翁得利。只是孙策等人万万没有料到，曹军不到1月就攻破寿春，拿下淮南地域。没想到一路紧赶慢赶，还是未能抢在曹军之前占据合肥。二公子临行前，主公就叮嘱过，若是未能攻占合肥城，就不要跟曹军起冲突。既然合肥已被曹军攻占，咱们不如撤吧。呵呵，不急。合肥城中如今有多少兵马？回禀二公子，先前袁术共派2000人马驻守城池，此次曹军又来了1000人马，据说为首之人正是军师下人。也就是说，城中只有3000兵马。二公子能在短时间内击败袁术，拿下寿春，这个虾人绝非常人。呵呵，他若真不是普通人，先前又岂会名不见经传，不过时无英雄，使庶子成名罢了。况且就算他再怎么强，说到底也只有3000兵马，咱们可有3万，还要怕他不成？这林操，合肥有多么重要，就不用我多说了吧。今日城中只有3000人马，可谓是天赐良机。若能拿下合肥，你可就挣了一件破天大功。是啊，那虾人再怎么强，也不过只有3000兵马，我军10倍于他。合肥又是一座小城，攻下来岂不是易如反掌？就算拿不下来，大不了再撤退就是，谅他曹军也不敢追击。好，末将一切都听公子吩咐。听到林操同意，孙权顿时大喜。10里的路程，江东大军转瞬便至。然而当孙权、林操等人赶到合肥城下时，却被眼前的情形给弄得一头雾水。这他妈是什么情况？我奉曹操之命攻伐淮南袁术，成功拿下寿春后，与孙权会战于合肥。作为魏吴交接的要地，我自然不会将合肥拱手相让。于是便有了接下来的一幕。这他妈是什么情况？这个虾人难道不知道我江东大军的到来？非也，我3万大军直奔合肥而来，曹军断然不会不知。那二公子，若是曹军知晓，怎会一点防备都没有？见到合肥城门大开，就连守城将士也不见踪迹。孙权与林操一脸的懵逼。正当二人踌躇不前之时，城墙上那难听的琴声戛然而止。孙仲谋，别来无恙。汝是何人？大帝，你一定要稳住，千万别露馅了。在下虾人，乃是子修公子的军师，不知仲谋公子来此有何指教？原来他就是虾人，他是如何识得我的？呵呵，吴兄长听闻大将军正在跟反贼袁术作战，特地命在下率领3万精兵前来支援。那可不巧，袁术已死，还请仲谋公子带兵回去吧，替我谢谢你兄长的好意。这话，呵呵，虾先生就见外了。吾等千里迢迢到来，先生应当让将士们进城歇息一番才是。仲谋公子说的是，志在下失了礼数。既然如此，仲谋公子请入城，也好让虾某人好生招待一番。二公子，咱们是否要进城？那虾人也不是笨蛋，如此大开城门，其中或许有诈，吾等需小心行事。就算有诈又如何？他也不过只有3000兵马，还能翻天不成？万一他另有其他援兵呢？林操将军切莫轻举妄动。这虾人既为曹军的军师，绝对有所倚仗，否则怎么会如此大开城门？只是他的倚仗究竟是什么呢？那诸葛村夫当初是怎么敢使这计的？这要是让孙权给识破，老子可就完蛋了。仲谋公子请入城。撤吧。
这尼玛过来打个招呼就撤了，合着先前说的豪言壮语都特么是放屁吗？眼见孙权态度坚决，林操只能无奈的点头，一声令下，江东人马后军便前军如潮水般退去。然而就在孙权走回不到10里时，忽然勒住缰绳，下令全军停止行进。二公子又出了什么事？不对劲，那虾人是在诈我。公子为何如此肯定？我也说不上来。不过那虾人既然同意咱们入城，咱们大可以派出一小批人马先行进入城中查看情况。结果这下倒好，这个混账三言两语就把吾等唬住了。说无别说的，3万大军也就你一人被唬住了而已。即刻下令再度返回合肥城。眼见孙权如此儿戏，虽然林操心中有些不满，但孙权毕竟是一军统帅，林操也只得传令军队调转方向，重新赶往合肥城。世人只知曹操生性多疑，却不知孙权比曹操强不到哪去。军师当真是足智多谋，料事如神，一招空城计就将孙权给晃住了。谈笑间吓退江东数万大军，难怪袁术之流都会败在他手上，当真是运筹帷幄。机操勿六，机操勿六。不过就算孙权他们走了，咱们也不得大意，以防他们杀个回马枪。遵令。憨批，别考了，老子腿下麻了，快扶我起来。本军师大事不好，那江东人马走出10里后，竟然调转方向，又杀了回来。大帝，你这嘴是开过光的吗？军师，孙权小儿去而复返，定是识破了此计，这该如何是好？慌什么？慌什么？眼下情势突变，文远将军速按B计划行事，请军师放心，末将定不辱命。一路尘土飞扬，宛如土龙肆虐般遮天蔽日。不消多时，江东人马再度杀了回来。看着气势汹汹的孙权，虾人依旧端坐城门楼前。仲谋公子怎么又去而复返？呵呵，虾人先生，你莫非当我是3岁稚童？区一个空城计，岂能框住吾等？哦，是吗？孙公子若没上当受骗，刚刚又怎会率领大军撤退？凌校尉即刻准备攻城。末将领命。此时合肥城门依旧大开，随着孙权一声令下，一队江东士卒在一员偏将的带领下直接冲杀出去。然而就在他们刚刚冲入城门之时，却异变突生。将士们，战功就在眼前，随我冲锋，擒杀孙权小儿。领头将军身死，张辽便率领着曹军直接冲杀了出来。见此情形，孙权差点没气乐了。虽说中了埋伏，但这点兵力丝毫不影响战局。对面的曹军武将不过只有500人，就敢冲击军阵，当真是不知死活。凌校尉传令下去，斩杀敌将者，官升3级，赏金100两。不想当将军的小兵不是好兵，只要斩了敌将的脑袋，就可以实现咱们3、5个娇妻美妾的梦想了。就是，要死卵巢上，不死翻过来。金钱没人，就在今日。听到孙权开出的巨额悬赏，所有江东士卒顿时红了眼，纷纷争抢着上前，想要博取这份战功。如此一来，江东军的阵型便出现了一阵混乱。而见到此情形，张辽只是冷笑一声，眼神中闪烁着嗜血光芒。作为降将，今日正是证明自身的大好机会。孙权小儿，多谢了，将士们，给我杀！张辽一声暴喝，率先杀入江东军中。曹军士卒见此情形，同样是勇猛无惧。凭借着铠甲的精良，张辽肆无忌惮地挥动大刀，一时间飞起无数断臂残肢。我以为吕布已是天下无敌，没想到此人勇猛程度不在吕布之下。我爱死他了！这究竟是何人？公子，先别管他是什么人了，战局有点不对劲。公子，你看，前面的将士被敌将带人杀得四下逃窜，后面的将士压根不知情况，还在为了丰厚的悬赏朝敌将逼去。若是再这样下去的话，很容易就形成溃败的局面。呵呵，凌校尉莫急，这曹将已经陷入我军包围，还能翻起什么浪花不成？面对勇猛的张辽，孙权却不以为意，心中还在琢磨着要不要下令活捉张辽。而他在想张辽的时候，张辽也在想着他。兄弟们，敌军人数众多，如此厮杀定会力竭而亡。听我军令，随我直奔敌军主帅麾旗，斩杀孙权小儿。誓死追随将军。杀！张辽一声令下，杀红眼的曹军将士瞬间清醒，立刻调转马头向孙权的方向攻去。眼见防线被一道道冲破，孙权瞬间心头一慌。凌校尉，撤，快撤！二公子，不能撤，如此紧要关头，帅旗不能轻易动。你若撤退，军心定当不稳。放屁！敌将如此勇猛，自当暂避锋芒，赶紧撤退，否则定你抗命之罪，斩你头颅。古时战场通信困难，帅旗便是整个军队的主心骨。随着孙权的撤退，江东将士瞬间心寒，纷纷失去了死战之心。见此情形，张辽心头大喜，一柄长刀开路，如同天上降魔主，人间太岁神般，在人群中肆意冲杀，孤身朝孙权的帅旗追去。
友人の剣をくれ！孙权小儿已死，汝等还不快快投降！古时将士们大多数根本不知道主将长什么样，这也是为什么调动大军需要虎符的原因。两军交战中，帅旗也是同样如此。见帅旗倒下，江东士卒这下彻底失去了斗志。大哥，这文远将军好生勇武。呵呵，那是自然，不然我为何会只给他500勇士，让他去冲敌阵？好了，子龙，文远将军已胜，你速速率军出城支援他。遵令。神魔张文远，威震逍遥津，古人诚不及我。江东小儿安敢啼哭？生子当如孙仲谋，合肥10万送人头。作为魏吴交接重地的合肥，断然不能拱手相让给东吴。面对3000对3万的兵力悬殊，我被迫无奈使出了杀手锏。东吴克星张文远。仅凭500骑兵，文远将军就从正面冲散了孙权的3万人马。虽说比起我来还差那么一丢丢，但也算是勇武过人了。大帝果然是慧眼如炬，以3000人马击退江东3万大军，军师当真是妙算之胜。怕是孙武在世也不过如此。继续说，我很喜欢听。此次战斗，双方损失其实都不是很大，只是因为张辽这个外挂直接砍翻了孙权的帅旗，从而导致江东大军士气全无，溃败逃走。大哥，事情有变，我一路追上去，只见江东大军尸横遍野，但唯独没有见到文远将军的踪迹。文远将军他人啊，难道在乱军之中阵亡了？不应该啊！大哥不必惊慌，我已经向其他人问过，他们说文远将军砍翻了孙权的帅旗后，就骑上一匹马向孙权追击而去。哦，那还好。不对，张辽鏖战许久，已经略显力竭之态，此番孤身一人追去，万一孙权重整好兵马，张辽怕是会有大麻烦。子龙，你率领一队人马，速速前去支援文远将军。遵令。孙权兵败后，从合肥城一路仓皇骑马南逃，直到南淝河才停下来。放眼一看身后的江东大军，孙权险些痛哭流涕。此次吾可是带来3万人马，竟然被虾人的500士卒给打得抱头鼠窜，这让吾回去如何面对大哥，如何面对江东父老？二公子，胜败乃兵家常事，眼下当务之急是赶紧渡过逍遥津，收拢残兵。林校尉说的是，快下令让将士们过江吧。孙权小儿哪里逃？又是这厮，怎的如此阴魂不散？拦住他，快拦住他！见张辽一人一马犹如神魔降世般朝自己冲来，孙权吓得魂飞魄散，赶忙朝逍遥津渡口奔去。只可惜孙权此时还不是江东之主，身下坐骑也不是明马快行，既不能一跃而过小石桥，也不能帮他摆脱张辽的追击。友人の剣をくれ！二公子，贼将休伤我主。尔等若敢上前一步，某一刀剁了他。文远将军，子龙将军，你来的正好，孙权小儿已被我生擒。文远将军好生威武，来人，将孙权绑起来带回去。令校尉，咱们现在该如何是好？我虽然有心救援，但又怕敌将伤到二公子。走，回去让主公定夺吧。林校尉，你们怎么撤兵了？主公，我们败给曹军了。情况如何？你快到来。孙权被俘，林操只能将战局的经过和盘托出，从合肥城下吃败仗，一直到张辽孤身奔赴逍遥津，一五一十的讲了出来。那下人实在是太狡猾了，二公子被擒，请主公治罪。林校尉，依我看，并非是下人狡猾，而是你太懦弱了吧？二公子被俘，你竟然还有脸回来？周太你妈！行了，眼下不是尔等争执之时，此战惨败更多的是因为曹将太过勇猛，以及仲谋指挥不当，跟林校尉并无多大的关系，尔等勿要责怪于林校尉。多谢主公。林校尉先下去好生歇息，回头我还有重任交给你。主公，二公子被俘，咱们还要继续攻打合肥吗？合肥的重要性不言而喻，所以我才会在平定丹阳、豫章后，立刻就拨给仲谋、凌曹3万人马，让他们北上直取合肥。只是没想到仲谋会如此惨败，连带着自己也被俘了。我若领军取合肥，就算那虾人再多致紧腰，也断然无法守住。可一旦如此，只怕仲谋的性命难保啊！攻打合肥一事就此作罢，还是要先将仲谋从曹军手中救出来。主公，此事说来容易，但只怕曹军不肯啊。主公是想用二公子作为人质来要挟主公，岂不是上策？若是换作吾等，也断然不会轻易放人。子布先生说的是，正因如此，所以我打算亲自走一趟，去会那虾人。万万不可！主公若亲自前往，保不齐那曹军翻脸，把主公也给扣下。
子布说的不错，主公何须以身犯险，大可以随意派一人前去跟曹军商议便是。哈哈，我若不亲自前去，如何彰显出诚意？放心吧，我心中已有定夺。见孙策已经打定主意，众人虽然心有不甘，担心孙策的安危，但却也只能闭口不言。虾仁，你可千万不要让我失望。在张辽活捉孙权之后，虾仁大喜过望，立刻下令邀来城中的几位美人举办酒宴，以此来款待张辽。文远将军仅率领500人马就大破江东3万大军，此战之后，天下英雄闻你名，无不丧胆。军师过誉了，说来还是要多谢军师，能给末将一展才华的机会。文远将军客气了，是金子总会发光的。来，咱们喝酒。正当众人开怀饮酒时，曹昂等人从寿春匆匆赶来，但他在见到虾仁后，却不是为张辽庆功，而是脸色略显责备。老师，你怎能如此冒险？子修闻言，江东派来3万大军进攻合肥，而老师却不撤军，子修便赶忙带领大军日夜兼程朝这边赶来。还好老师成功拿下孙权，否则子修怎有脸面回去面见父亲？哦，谢公子关心，只是合肥太过重要，我也是必须要冒这个险。老师此言差矣，在子修心中，别说一个合肥城，就算加上许都、洛阳，也比不上老师一人。还望老师日后一定要保重自己，勿要再舍身冒险了。好，为师记下了。听到曹昂如此的担忧，虾仁瞬间心头一暖，能在乱世之中有如此民主的信任，实属不易。老师能以3000人马击败江东3万大军，并俘获敌军主将，实乃奇才也。子修公子，这可不是我的功劳，而是文远将军的功劳。哦，老师果然是慧眼如炬，又发掘出来这么一员虎将。文远将军请放心，等回到了许都，我定然会禀明父亲，为将军在朝廷请功。那末将就多谢公子了。接下来的2日，虾仁就在合肥城停留了下来，整日无所事事。静候曹操派人来接手城池，可一如往常的凑巧，就在虾仁忙碌之时，典韦又火急火燎地赶来打断。大帝，江东派使者来了，说是要亲自见你。江东的人还点名要亲自见我。憨批，来人叫什么名字？哦，他说他是孙权的哥哥，名为孙策。江东小霸王孙策，他怎么来了？孙伯符将军，别来无恙啊！你认得我？呵呵，小霸王的名号威震天下，在下若不认识，岂不是如同井底之蛙？再说了，当初18路诸侯讨伐董卓时，你不也曾参与其中吗？只不过嘛，当时虾某人的名声并不响亮，因此伯符将军对我没什么印象罢了。那想必阁下就是曹公最为倚仗的军师虾仁先生了吧？不错，这位便是曹公的公子子修。见过子修公子，见过先生。吾弟孙权向来顽劣，性情冲动，不想跟公子先生发生了冲突。在下听闻此事后，便快马赶了过来。对于先前之事，在下深感抱歉，还望2位莫要与众谋计较。呵呵，伯符兄果然好胆略，此番只带1名随从前来，难道就不怕我把你也扣下？你若敢扣下我家主公，且问我周泰答不答应？哼！况且我江东10万大军就在巢湖口，你若不怕的话，就尽管动手。莫特阿尤杜银，右平，我跟先生交谈，岂有你说话的份？在下管教不严，让先生见笑了。哈哈，有道是两军交战，不斩来使。我秉持诚意而来，先生与公子也都是忠义之人，又岂会对我动手？呵呵，那我若是执意如此呢？刚才先生也听到，我江东有10万大军在巢湖口，在出发之前，我已告诉他们，3日之内我要是回不去，就让他们奉我3弟叔弼为主。而接下来的几年，他们只会干一件事，那就是为我与2弟复仇。神魔张文远威震逍遥津，合肥一战，张辽率领500骑兵冲散了孙权的3万大军，并于逍遥津渡口生擒孙权。事后孙策无奈，只能亲身奔赴合肥，为其弟赎身。我江东有10万大军在巢湖口，虾先生若是执意留驻在下，接下来的几年，他们只会干一件事，那就是为我与2弟复仇。呵呵，伯符兄言重了，我不过是给你开个玩笑罢了。2弟，快给伯符将军上烧烤。多谢先生。虾仁的确有将孙策留下来的打算，只是如今曹老板跟袁绍大战在即，再招惹上江东，只怕会增添许多麻烦，倒不如敲一笔，看看孙策会开出怎样的条件。此次设地顽劣，得罪了先生跟公子，为表歉意，在下将会有厚礼送上。除此之外，我可以保证，曹公跟袁绍作战时，江东不仅不会跟袁绍联手，还会出兵攻打荆州，以此帮助曹公牵制刘表。
帮助曹老板牵制刘表。呵呵，如今合肥已被我成功拿下，江东要想图谋中原，就只能取下荆州，顺势北上。你特么这手算盘打的，珠子都崩我脸上了。伯服将军空口无凭，让吾等如何相信你？子修公子这话就说错了，伯服兄的名声在外，绝不是背信弃义之人。哈哈，如此说来，想必先生是同意了我的提议。不错，伯服兄说的有道理，没有必要为了一点小事闹得两家不可开交嘛。况且夏某也并非目光短浅之人。二弟去将众谋公子带上来。Yes, sir。随着这桩皮言交易的达成，气氛当即缓和许多。虾仁更是下令设宴，以此来招待孙策、周泰。经过双方的一番交谈，两人对对方都有了一个大致的了解。怪不得历史上这个孙策能让市民归心，乐为至死。若不是已经效忠曹老板，我还真想跟他结拜，结交一番。这虾仁才思敏捷，谈吐不凡，言语间的许多观点极为犀利，让我受益匪浅。难怪曹操会任命他为军师，此人的才华不在公瑾之下。若是能将他招揽过来，与公瑾联手辅佐于我，平定天下，岂不是指日可待？听闻先生喜好美人，我江东正好盛产绝色女子，届时定当为先生送上几位来。是啊，江东那可是有不少美人，大小乔怕是已经被孙策、周瑜给收入了府中。孙尚香的话，估计孙策也不会送出来。不过好像还有个步练师。伯服兄，我听闻江东有一女子名为步练师，可有此事？哈哈，没想到先生果然如传闻中一样，跟丞相有着一样的喜好。既然如此，请先生放心，回头我自会将不小姐送来的。大哥不可，那可是我。 Shut up 时候不早了，我便带着舍弟先行告退了。伯服兄慢走。大哥，我明明已跟不小姐定下婚约，你为何又要答应虾仁那个混账？哼，那虾仁向来喜好人妇，今日若我不答应，你觉得你能脱身？可是这二公子，大丈夫何患无马？区区一介坐骑，送人就送人了吧，只要你人没事就好。哼，若不是你太过无能，今日我又怎会如此向虾仁低声下气？钟谋，此事过后，希望你能成长起来。弟，知道了。看来只要有这个虾仁在，短期之内我再无可能攻占合肥了。今日一见，这孙策果然名不虚传，只怕他的才能不在其父孙坚之下。既然如此，那大哥为何不将此人留下来，免得日后成为主公的劲敌？就是，只要大帝一声令下，某现在立马把他们抓回来。据我观察，此人豪迈不羁，太过自大骄傲，喜欢轻率独行，总有一日会死于刺客小人之手。几日之后，负责接手合肥城的曹洪终于赶了过来。做完交接后，虾仁便与曹昂等人一同踏上返回许都的路程。可刚行进半日，忽然一名传令兵匆匆奔来，将手中的书信递给曹昂。老师，孙策死了。大帝，这孙策前些日子见面还好好的，怎么这么快就挂了？公子，他可是死于许贡门客之手。老师，你简直神了！前几日孙策在丹徒山中打猎，轻骑快马将随从甩在身后，结果遇到许贡昔日的门客，最终被3人刺杀身亡。大帝，大哥，你是怎么知道的？其实我忘了告诉你们，我善于观察星象，是天意如此。只是可惜了，那小霸王也算得当世英雄，竟会死于小人之手。大哥，孙策这一卦，先前答应你的美人，该不会反悔吧？憨批！男子汉大丈夫，当放眼天下，又岂能只盯着一介女子？况且日后踏平江东，机会多的是。孙策突然身死，众人震惊之后，也是继续行军赶回许都。而另一边，皇宫之中，天子刘协与皇后福寿好似正在密谋着什么。皇后，你可曾想好了？朕知道这件事对于你太过委屈和耻辱，可你也不忍心见朕日夜遭受曹贼欺辱吧？陛下，妾身身为母仪天下的皇后，岂能你这样的要求？更何况陛下如何能够肯定那虾仁会答应你呢？皇后放心，我听闻那虾仁与曹贼无异，以皇后你的身姿，定能将他迷得神魂颠倒。福寿，只要能将他拉拢过来，咱们对付曹贼，岂不是多了几分把握？陛下，今日子修公子与虾仁先生凯旋而归，大将军在宫中设宴，特命我等前来，请陛下与皇后出席。好，朕知道了，你先退下吧，朕随后就到。诺。皇后，今晚可就都看你的了。曹操以天子名义在宫中设宴，来庆祝虾仁与曹昂的此番凯旋。朝中的文武百官因为担心得罪曹操，几乎全部早早到场。诸位，此番虾仁先生讨伐淮南，大获全胜，可谓是战功赫赫。除去朝廷的赏赐外，我另打算将小女曹琴许配于他。虾先生，从今日起，咱们就是一家人了。
不，请大将军放心，在下日后定当待晴儿小姐如明珠，若有不妥之处，还请晴儿小姐多多包涵，多多包涵啊！恭喜大将军，贺喜大将军！不仅平定淮南，更是收获如此佳喜，可谓是双喜临门。是啊，有夏先生这般奇才相助，大将军平定天下指日可待。哈哈，诸位言重了，言重了。福寿，等会宴会结束后，切记去叫住虾仁。眼看着众人如众星拱月般将曹操围在其中，刘协心中满是郁闷不甘，屋漏偏逢连夜雨。偏偏就在这时，贾诩忽然开口了：“此番平定淮南，虽说有虾仁先生跟子修公子的功劳，但说到底也是大将军慧眼如炬，运筹帷幄，因此诚恳请陛下封赏大将军。”文和先生所言极是，大将军功劳甚伟，理应重赏。臣附议，臣也附议。文和先生说的是，那依你看，朕该如何赏赐大将军？陛下，依在下看，不如恢复丞相一职，提拔大将军为丞相。此言一出，大堂内瞬间安静下来。从汉成帝时起，丞相一职便被废除，将丞相的权力分给三公。贾诩提议要任命曹操为丞相，那就等同于大权独揽，和君主无异。这个贾诩不愧是毒士，此计一出，等到日后曹操彻底掌控大权，岂不是大汉就要灭亡？可如今忠于汉室的臣子，已在一代赵一事中被杀了个精光，何人敢出来反对此事？文和先生所言正合朕意，大将军听令，从今日起，朕便任你为丞相。多谢陛下，臣自当尽心尽力来报效陛下跟大汉。尘埃落定，一众官员也是纷纷上前，一通马屁乱拍。曹操也是趁此机会向天子刘协为麾下众人讨要封赏。不愧是威震逍遥津，活捉孙仲谋的张五百将军，当真是威武。无意封张完远将军为中郎将，赐爵关内侯，不知陛下意下如何？丞相所言无所不准。酒宴之后已是深夜，朝中大臣各自散去，虾仁与赵云也正准备出宫。这时，一名小可爱从角落中走了出来。见过先生，见过将军。不知这位公公有何贵干？回先生的话，陛下命小人抢你过去，说是有封赏于你。我跟刘协压根就不是一路人，他怎么好端端的要封赏我？况且刚才在宴会上不说封赏，私底下却偷偷摸摸派人来通知，恐怕里面有点东西啊。也好，咱们这就过去吧。先生且慢，陛下说了，只请先生一人过去。子龙，你先回去吧。可是大哥，可什么可？是什么事？快走快走！劳烦公公带路，切莫让陛下久等了。我是曹操手下第一谋士，杀吕布、攻寿春，在合肥逍遥津生擒孙权。正因如此，汉献帝刘协为了招揽我，不得已使出了美人计。先生，你觉得本宫美吗？使不得，使不得，皇后使不得呀！先生，只要你愿意帮助陛下除去曹贼，本宫日后就是你的了。我他妈可是娶了曹老板的女儿，你竟然想要我对付自己的老丈人，这尼玛不是挖坑让我跳吗？皇后此言差矣，丞相先后平定黄巾，铲除吕布、袁术等逆贼，更是安定百姓与天下，实乃大大的忠臣。陛下跟皇后一定是误会丞相了。可是先生，如今曹操把控朝政，祸乱朝纲，欺压天子，盗师逆行，名为汉臣，但实为汉贼。先生素有大才，应当匡扶汉室，帮助陛下铲除此贼才是。呵呵，想必今日皇后这番举动是陛下的意思吧？先生误会了，本宫。皇后先别急着否认。实不相瞒，不是臣不愿意匡扶汉室，只是如今汉室衰微，气数已尽，各地诸侯纷纷揭竿而起，就算没有曹操，也还有袁操、孙操、马操。陛下软弱，先前一代赵一事，导致原本还有些像汉的朝臣全都被斩尽杀绝。此时他虽有天子之名，但却是徒有虚名罢了。而皇后此时应该为自己多想想。先生此话何意？呵呵，既然陛下让皇后如此行事，那不知皇后可曾想过，一旦丞相不在，皇后还有活路吗？怎么不会？本宫为陛下付出了那么多。福寿本想反驳，但张了张嘴，却是一句话也说不出来。诚如虾仁所言，刘协虽有野心，但却软弱不堪，更是逼着自己去勾搭臣子这种耻辱之事。自古无情帝王家，一旦陛下大权在握，皇后又岂能独善其身？那依先生看，本宫我当如何？这个嘛，皇后若是愿意，倒不妨跟了我。
起码在这乱世之中，我能保你无事。天色渐亮，虾仁说完便起身离去。对于今日的荒唐之举，虾仁只能说一句：希望日后皇后多多包涵了。皇后，事情办得怎么样了？看来虾仁说的不错，陛下的第一句话竟然不是关心我，而是事情办得如何。罢了，我已不再亏欠于他，还请陛下稍待片刻，容臣妾收拾一番妆容。皇后，那虾仁究竟怎么说的？回禀陛下，虾仁他说愿意帮助陛下。虽说曹操独揽大权，但只要虾仁真心相助，有了第一步，日后便可水到渠成。皇后这回可是立了大功了。陛下莫要着急，等臣妾把话说完。那虾仁说了，他可以帮助陛下，但前提是陛下必须将臣妾赏赐于他。不知陛下是何打算？呵呵，皇后且放心，朕怎么会舍得把你赏赐给虾仁呢？你暂且先答应他，等日后铲除了曹操，朕定当连他一块收拾了。另一边，一众家人知道虾仁归来，也是齐聚而来，共叙思念之情。虾仁也是借助机会，把吕布身死的消息告诉给了貂蝉跟吕灵起。貂蝉倒好，他对吕布并无太多的感情，因此并不会难过。灵起，你不要怪为父。妾身自幼追随父亲在军中，自然清楚沙场征战都是你死我活之事，只是不知夫君是否将父亲好生安葬。这个你放心，我已命人好生安葬。见此情形，一众家人皆是沉默不语，堂内气氛变得悲伤起来。正当虾仁安慰吕灵起之际，典韦匆忙赶来。大帝，主公让你立刻马上去见他。昨日刚见，该汇报的情况也都说清楚了，今天怎么这么急着唤我过去？不好，校士府的探子无处不在，曹老板一定是知道了昨晚的事情。丞相府，曹操独自一人在此等候。虾仁前脚刚到，气氛瞬间就变得有些压抑。先生刚到家，还没来得及与一众红颜知己相聚，我就把你请来了，实在是抱歉。主公言重了，就算主公不传唤属下，属下今日也是要来，有些事向主公汇报。说来听听。正如虾仁所猜测的那般，校士府的探子布满了整个许都。昨晚之事，只怕虾仁踏进福寿房门的那一刻，曹操就已经知道了。还好我这么机智，主动告诉曹操，不然又要遭致猜忌。咱们的陛下倒也不是个草包，知道该从先生你这里下手，只是不知先生是如何答复的。陛下怎么会是主公的对手？主公，属下已经成功说动皇后，日后但凡陛下有什么动静，她都会及时向我汇报。先生当真是好手段，连皇后这般人物都能被先生折服，如此本事真是令我也甚为羡慕。主公过誉了。有道是窈窕淑女，君子好逑，男人喜好美色，实属当然。先生极具眼光，喜好嘛，自然是与我一样，绝非常人一般。但不管先生无论如何风流快活，还是莫要忘了，晴儿才是你的正妻。属下明白，属下明白。好了，时候不早了，晴儿那丫头对你可是心心念念，你赶快去看看她吧。遵令。机智如我，才能在这乱世之中保住一条狗命呀！姐姐，小弟平日可没求过你什么，为何就不肯把它赏赐给我呢？这女婢我使还着顺手，你还是另找别的吧。这不是曹丕吗？奇怪，曹丕贵为曹操公子，怎么会向曹晴索要女婢？见过子桓公子，曹小姐。姐姐，我晚一会再过来找你。晴儿，我刚听到子桓向你索要一名女婢，不过区一名女婢而已。晴儿，你为何不肯送给子桓？若换做其他女婢倒也罢，只是这名女婢聪慧，非常懂我的心意，我使唤起来极为顺手。她的名字也挺有趣，叫郭女王。郭女王不错，其父名为郭勇，曾为南郡太守。由于父母早亡，流离失所，寄身在同爹侯家，后来被送给我父亲，在我曹家当了女婢。怎么了，虾哥哥？没事没事。郭女王，这莫非就是历史上曹丕的老婆，大名鼎鼎的郭皇后？她不应该是在曹老板当上魏公时才入东宫，被曹丕宠爱的吗？怎么会是曹晴府中的下人？虾哥哥，我看你对她好像也很感兴趣。我只是觉得有些奇怪，究竟是怎样的女婢能把这桓公子迷得神魂颠倒？切，将郭女王叫来。你就是郭女王？回先生的话，奴婢名叫郭照，女王是家父起的字罢了。果然是历史上的郭皇后，相貌如此俏丽，难怪会被曹丕所喜爱，甚至不惜为了她而将甄宓赐死。
虾哥哥若是喜欢此女，我便把她送给你便是，正好她也识得几个字，平时也可以帮虾哥哥打理打理。虾哥哥，我现在还没嫁过去，就先让她伺候你吧，反正日后嫁过去，她还是我的丫鬟。哦，古代大户人家的小姐跟情郎私定终身后，一般都会把贴身丫鬟送给情郎，果然还是古代好啊。夫人这般体贴，真是让为夫感动。既然如此，那为夫就收下了。郭女王，听晴儿说，你识字。回老爷的话，家父特别宠爱奴婢，所以奴婢也是识得几个字的。哦，正好，既然你识字，那不妨就做我的秘书吧。秘书，虾哥哥，那是什么东西？你可以理解为主簿，替我处理一些琐碎事务。反正嘛，就一句话，有事秘书干。好，奴婢一切听老爷吩咐。作为穿越者，并且还是曹操手下的第一谋士，那在三国乱世之中，名将与美人，我自然都要全部收入囊中。老爷，既然小姐将我赏赐给您，那婢女以后就是您的人了，还望老爷怜惜。哦，很好，郭女王，你以后就当我的秘书吧。俗话说得好，有事秘书干。瞎贼，我与你不共戴天。究竟发生了何事，让公子如此动怒？不妨说出来，让我给公子出主意。哼，还不是那个虾人！我喜欢姐姐的那个婢女过招许久，今日却被那厮给横刀夺爱，当真是气煞我也。原本杨修应该是辅佐曹植跟曹丕争夺继承人之位，但由于虾人的出现，曹昂没有死在宛城，历史的进程也发生了改变。先前就是因为他，我才被父亲责骂，没想到他今日还跟我过不去。若是别人倒也好说，可那虾人是曹昂公子的老师，并且深得丞相信任，恐怕有些棘手啊。德祖，连你都这么说，看来是真没有办法了。办法倒是有，快说来。哈哈，公子难道就甘心于此，只当一名纨绔子弟吗？我当然不甘心于此，但那又能怎样？按照古时传统，只有长子才有继承权，我与三弟就算再有才华，也是无用武之地。公子此言差矣，有道是事在人为罢了。你是想让我去跟大哥争？不错，这天下本就是大争之势。公子要知道，丞相并非俗人，他更欣赏的是勇于争先、争得光芒万丈之人。杨修的一番话，犹如重锤落在曹丕心头，让他整个人一呆。思考片刻，曹丕回过神来，重朝杨修行了一礼。德祖此言实在是震耳欲聋，令人发愧。不过我跟大哥相争，与今晚之事又有干系。哈哈，你既然要跟子修公子相争，那虾人嘛，就必须要铲除。铲除虾人。不错，杨修说的不无道理。虾人深得父亲信任，才华横溢不说，还跟一众谋士武将交好，有他辅佐，我想要争过大哥，几乎是不可能的事。若是杀了虾人，不仅可以一解公子心头之恨，更为了日后争过子修公子，所以还请公子自行考虑吧。曹丕闻言缓缓闭上眼睛，待到杨修说完离去，曹丕已然杀气腾腾。父亲，事情经过便是如此。吾儿好计谋，如此一来，不仅能除去羞辱皇后的虾人贼子，更是能让曹昂与曹丕相争，以此来削弱曹贼的势力，可谓是一举两得。父亲，如此做值得吗？若是让丞相知道，咱们杨家怕是要满门抄斩。那又如何？哼！为父身为汉臣，自当忠心报国，为汉室除去曹贼。可是父亲，丞相雄才大略，励精图治，麾下谋士如云，猛将如雨，实乃一统天下之真英雄。你为何？住口！你要记住，咱们一家都是汉臣。是，父亲。而另外一边，由于虾人日夜耕耘，所以近些日子时常早起，与赵云一同锻炼身体。大哥近日怎么一改常态，与子龙一起练习武艺了？我辈好男儿怎么能睡懒觉呢？自当每日早起锻炼拳脚，以报效国家。老爷，门外有人自称是丞相派来的，说是请老爷去丞相府走一趟哦。这老曹怎么3天2头找我？奇怪，子龙，你今日正好没事，不妨跟我一同过去。好的，大哥。见到赵云与虾人同行，这名自称曹操派来之人眼中闪过一抹紧张和不安，不过他也不敢说些什么。曹老板的府邸位于许都城中央，距离皇宫很近。这个刁毛怎么带我来这偏僻之地？丞相难道没在府邸吗？惠先生的话，是的，丞相正在这边处理事务。哦，原来是这样。那今日怎么是你过来，而不是典韦或者是许褚2位将军？这个嘛，2位将军今日休沐。此言一出，虾人立刻便察觉到有鬼。曹操对典韦和许褚甚为信赖，绝不可能同时给2人放假休沐。
就算是同时休沐，以这2个憨批的尿性，绝对会一大早就跑我这来混吃混喝。说吧，你假冒丞相名义骗我过来，到底有何用意？先生这话什么意思？小人就是丞相派来的。哦，是吗？呵呵，子龙，先把他拿下。好的，大哥。既然被你识破了，那我就不装了。要是卵巢上，兄弟们动手。大哥小心。这几人手中竟然有虾黄连弩，这可是军中管制品，怎么会流落出来的？虾人来不及多想，这群刺客便扣动扳机，密密麻麻的箭矢铺天盖地射来。在这狭窄的巷子中，根本没有闪躲的空间。放我一马，我是主播！放我一马，我是主播！在这千钧一发之际，那名传信的护卫被赵云当作盾牌挡在了虾人的身前。大和，这群歹人手持虾黄连弩，继续缠斗下去，咱们只怕都要死在这里。今日出门，虾人还真以为是曹老板请他过去，所以赵云连兵器也没带上，只能以这具人肉盾牌作为遮掩，缓缓朝后退去。待到离开小巷后，二人丢下那具尸体，撒腿就跑。等到刺客追出来时，只是看到虾人跟赵云的身影早已消失在人群之中。大和，这到底是何人派来的？竟然会在许都城中刺杀你！还好大哥聪慧，察觉到那名护卫不对劲，否则咱们只怕早已被连弩射成了筛子。我哪知道啊！先别说这些，走，咱们赶紧去找曹老板。何人敢如此胆大包天，竟然敢刺杀先生？虾人把来时的遭遇告诉曹操之后，曹操顿时勃然大怒。要知道，虾人可是他未来的女婿，有人竟然敢在许都城中光天化日刺杀他曹孟德的女婿，焉知未来不会刺杀他？狂贼，胆大包天！子修，你跟随奉孝执掌校士府已有一段时间，刺杀你老师这么重大的事，你竟然连一点风声都不知道。父亲，这是我的失职。查，即刻给我去查，但凡是跟此事有牵连者，就算是天子也不能放过。孩儿遵命。让先生受惊了，请先生放心，今日之事我定当查出真相。多谢岳父。还好今日有子龙将军，不然只怕白白折了先生。子龙今日有功，这柄青钢剑削铁如泥，就赏赐于你。主公言重了，此乃末将本分，末将岂敢贪功？有道是宝剑配英雄，子龙忠勇无双，正适合此剑。况且有了此剑，日后你也能更好的保护你大哥。今日先生遇刺，倒也给我提了个醒。先生胸有韬略，才华横溢，想要你性命的人很多，不如这样，先生可自行招揽人手，以此来保全自己。多谢岳父。只是不知岳父允许属下招揽多少人手？300，先生意下如何？曹昂身边只有几十号人，就连曹老板自己身边的亲卫也不过几百人而已。属下多谢岳父。先生不必客气，只要先生安然无恙便好。与此同时，曹丕府中一群刺客浑身颤抖，正在承受曹丕的怒火。你们真是废物！这么多人竟然还没杀了虾人！公子，完全是那虾人太过狡猾，所以咱们放屁！此番我可是为你们弄来4具虾黄连弩，如此竟然还失手了，你们还敢狡辩？为了顺利除去虾贼，我冒着风险从军中借来4具虾黄连弩。若是这些人成功除去虾贼，那倒也没有什么可担心的。可偏偏这些废物没得手，让那虾贼给逃了。若是让父亲得知，以校士府的能力，极有可能查出来。眼下我当如何是好？你们是什么人，竟敢擅自闯进来？这可是我曹丕的府邸。校士府公干，无关人等速速闪开。此言一出，曹丕面色大变。许都城中谁不知道校士府权势极大，手段极其残忍，只要被抓起来，就算不死也要脱层皮。如今这种局面，我万万不能自乱阵脚。你们是校士府的人又如何？不过是我父亲养的狗罢了。再不滚蛋，本公子砍了你们！曹丕说完，眉头一皱，只见校士府的人却视若无睹，只是静静地站在那里。子桓，你为何如此？呵呵，大哥，你怎么过来了？我怎么会过来？难道你心中不知道吗？大哥，这话什么意思？我无需狡辩，父亲已经知道了，让我带你过去。作为穿越者，剧透整部三国史的我，当然是选择辅佐曹操的长公子曹昂。曹丕见此不甘，于是便对我下手，以此来削弱曹昂的实力，与其争夺大位。大哥，校士府一定是弄错了，此事真不是我干的。子桓无需狡辩，此事父亲已知，你还是跟我走一趟吧。
父亲，虾皇连弩军中管制向来严格，孩儿命校士府顺着这条线索追查，最终查获子桓是幕后的指使者。子桓，你还有什么话可说？父亲，孩儿不敢狡辩，此事正是孩儿所为。逆子，虾仁不仅是为父的重要谋士，更是你的姐夫，你竟然敢对他下如此毒手！父亲，孩儿自认能力不在大哥之下，但偏偏就因为大哥是长子，我就算再有能力，也无法帮父亲分忧解难，所以我不服。所以你是打算杀了虾仁，然后来跟你大哥竞争？没错，孩儿正是这个意思。这个蠢货还真是目光短浅。父亲，子桓意图刺杀先生，虽然罪不可恕，但念在他年幼无知，还望父亲从宽处置。尽管对于曹丕刺杀虾仁极为愤怒，但念在手足兄弟的份上，向来敦厚的曹昂还是忍不住为他求起情来。而曹操虽然生性残忍，动不动就屠城，但偏偏是他的儿子曹丕，他还是有些下不去手。先生，你怎么看？我怎么看？我能怎么看？我当然是要剁了他。可曹老板，你都这么说了，摆明了是想让我放他一马啊！主公，如子修公子所言，子桓公子不过是年幼无知，一时冲动罢了，只需日后对他多加训诫，他自然能够迷途知返。先生宽仁，实在令人感动。不过就算如此，也不能饶过他。子桓，从今日起，你就滚回谯县老家，若无为父的命令，不可擅自离开谯县。听到这话，原本还窃喜的曹丕顿时如同一盆冷水，从头浇到脚。先前就算无法继承大位，但最起码能享受荣华富贵。可若是被打发回谯县，那就等同于被囚禁。父亲，闭嘴！今日你便起航。子修，你派校士府的人送子桓回谯县，并严加看管。若再有什么差池，我就拿你试问。是，父亲。主公，子桓公子心性单纯，绝对想不出如此恶毒的计谋，怕是有人在背后唆使，还望主公查个清楚。你说的很对。子修，你即刻派人好好查查子桓究竟跟什么人有来往，都交谈了些什么。孩儿领命。听到曹老板这么说，虾仁才松了口气。虽说他很想除去曹丕来发泄心头怒火，但那显然是不可能的。这种结局或许已经是最好的了。好了，先生受惊了，先回去好生歇息着吧。为了曹操的声望，虾仁遇刺一事并没有扩大。那些不明真相的外人对曹丕被赶回谯县一事都是极为好奇。而另一边，幕后出谋划策的人还没有查出来。虾仁在家中的这几天也没有随意出门，只是与众位家人日夜不停地共同研究学术。大帝，憨批，吵什么吵？主公请你过去，说是有要事相商。知道了，你去堂中等着，我马上就到。今日请先生过来是有2件事。主公请说。这第一件事嘛，我打算下月初6让先生跟晴儿完婚，不知先生觉得如何？下个月好，一切凭主公做主。好。这第2件事，先前唆使子桓刺杀先生的幕后之人查出来了，此人正是杨彪之子杨修。那日杨修去见子桓，建议他刺杀先生之时，恰巧有一名下人在门外听到。校士府经过一番调查，最终从这名下人口中得知了真相。杨修，主公，我跟杨修无冤无仇，他为何要劝说子桓公子刺杀我？先生跟他是没仇，但跟杨彪嘛，却是有着大仇。杨彪对我那是深恶痛绝。先生作为我的谋士，又是我的女婿，杨彪想除去先生，倒也是情理之中。那主公打算如何处置？杨彪老儿经常跟我作对，私下更是结交一大批汉臣，我正好借此机会将他一并铲除。明日朝会，我便打算对杨彪发难，届时先生可以去看一下。好的，主公。次日，虾仁和典韦一早便来到宫门口等候。荀彧、郭嘉、戏志才等人也是随后赶到。奇怪，丞相为何会突然召开朝会？难道是发生了什么大事？应当是了。平常琐事一般都是在丞相府与一众幕僚商议，很少举办朝会。你们看，虾先生也来了，而且似乎比咱们还要早。诸位，今日之所以举办朝会，是因为发生了一件大事。朝廷忠臣虾仁，也就是我的女婿，前些日子竟然遭到了刺杀。曹操说完，环视在场众人，杨彪心头一突，隐隐感觉出一丝不祥的预感。荀令君，你说刺杀朝廷大臣是什么罪？回禀丞相，刺杀朝廷大臣，形同谋逆。满宠，将杨太尉抓起来。遵命。
杨太尉乃是3朝元老，丞相这是何意？杨太尉对朝廷忠心耿耿，怎会刺杀下人？丞相会不会弄错了？诸位，萧师傅已经查明，刺杀虾仁先生的主使正是杨太尉之子杨修，他已经被捉拿入狱，而杨太尉作为其父，自然难逃其咎。杨太尉，你说呢？别人不知曹丕为何被赶出许都，杨彪父子2人却是无比清楚。只不过杨彪万万没有想到，曹操会在今日朝堂之上陡然发难。哼，就算是杨修所为，但杨太尉对汉室忠心耿耿，跟下人又无恩怨，此事他绝无干系。丞相若是打算处罚杨太尉，在下就此辞官。对，我也辞官。丞相还挺三思。诸位言重了，请杨太尉去，不过是调查清楚罢了。若他真不牵连其中，我自然不会为难他的。见到这些汉臣以罢官相威胁，曹操的脸色顿时阴沉无比。但若是朝廷没了他们，不仅会运转困难，更会让曹操落下杜才的骂名。于是，一番好言安抚过后，众臣这才作罢。狂贼，胆大包天！这些汉臣是真没把我放在眼里。子修、杨修那边进展的如何？回禀父亲，孩儿连夜拷问杨修，只是此人虽然承认唆使子桓，但却不肯承认跟其父有关联。就算没有证据，我也要收拾杨彪。主公万万不可！杨彪此人闻名四海，若没有十足的证据便处决他，只怕会让主公大失民心，还望主公三思。知道了。父亲，虽然无法处置杨彪，但将其儿子处决也算是对他的惩罚。父亲为何会闷闷不乐？哈哈，公子误会了，主公并不是为杨彪而不悦，而是因为今日为杨彪说话的一众朝臣以及他们身后的士族。奉孝所言一点也不错。哎呀，虽说我一直在重用寒门子弟，通过各种手段试图限制士族，但无奈士族的权力实在是太大，为了朝廷和大汉的运行，必须仰仗他们。主公，属下倒是有个法子，能彻底将士族打压下去。先生有何良策？速速说来。其实很简单，只需用科举制度取代当下的察举制即可。何为科举制？呵呵，主公，士族的力量如此强大，是因为他们把控着选官制度，几乎都是将自己族中亲信安排到朝中为官。如此一来，朝廷官职都会被士族所垄断，这也是他们强大的原因。若想扭转这一局面，主公就势必要对选官制度进行改革。先生所言不错，但我早已下令唯才是举，重用寒门子弟，为何还是不能遏制士族？主公有所不知，屠龙少年终成恶龙。主公所重用的寒门子弟，在进入官场后，就会形成新的士族，从而再度危害着朝廷。想要一劳永逸地解决士族这个麻烦，就是我刚才所说的科举制。主公可令朝廷举办科举考试，以此来招募天下才子。随后，虾仁便对曹操详细解释了科举制选取人才的流程与科举制的优势。除此之外，考试的内容不仅仅局限于四书五经、诗词歌赋，更是要考核他们对治国理政的见解。如此一来，通过科举开始选拔出来的官员，既是品性优良，又是胸有韬略，能够好好治理国家的栋梁人才。主公，岳父，先生真乃神人也，此法若真可行，天下英才入吾彀中矣。主公，虾先生此法固然是好，但依属下看，却一个大大的弊端。敢问文若先生是何弊端？先生难道忘了，只有士族子弟方才能读书识字？如此一来，选拔出来的官员，岂不仍是那些士族子弟？虾仁一时间没想到，当时书籍昂贵，能读得起书的都是家境优越的士族子弟，况且就算有书，也需要老师去教。文若说的不错，普通百姓连肚子都填不饱，哪里有能力去读书识字？不过先生能提出科举制度，已是绝顶聪明。至于文若先生所说的问题，咱们可以慢慢想办法解决。主公勿忧，文若先生所说的问题，其实属下也有应对之法。What the fuck？ 既生家，何生瞎？怎么了，子龙？大哥，你到底有什么办法，能让天下百姓都能读上书？赵云出身寒门，拜了童渊为师之后，才能文武全才。正因如此，赵云才会非常清楚，想让天下百姓读书是一件多么不可能的事。那子龙大哥问你，你说为什么大家都读不起书？这还用说，当然是书籍太珍贵了。呵呵，若是我有办法能够生产出轻便易保存、价格还不贵的纸张，并且不需要人手抄写，就能短时间内制造出大批量的书籍，你觉得可否让天下人都读得起书？
虽说蔡伦改进了造纸术，但技术仍然比较老旧，质量不好，并且不易保存。种种原因导致人们仍然选择沉重的竹简。大哥，你莫不是在说笑？若真如此，天下人自然都能读得起书。到了那时，只怕大哥会青史留名，为万人所敬仰。不，青史留名、万人敬仰什么的，我倒不在乎。之所以这么做，我就是单纯的想帮曹老板打压士族。历史上就是因为士族太过强大，曹丕登基后，为了维护统治，不得不向士族低头，从而让士族门阀发展到了鼎盛时期。到了晋朝时期，在各方士族的支持下，最终爆发了八王之乱。此事导致西晋灭亡不说，更是让华夏大地进入五胡乱华的黑暗时代。既然我来到了东汉，自然要避免这一事件的发生。夫君这是要作甚？夫人有所不知，为夫这是要造纸。夫君为何要造纸？莫非咱们府上缺纸了吗？要是不够的话，大可以用竹简。呵呵，夫人你看着便是。憨批，看什么看？快点干活！杨彪被下狱已经过了1个多月，在这期间，杨修仍旧不承认刺杀虾仁与其父有关，再加上又有孔融等人施压，无奈曹操只好将杨彪释放。但对于杨修，他却没有手软，直接下令斩首。说起来，也有一段时间没见到虾仁了。是啊，前几日我还去老师府上拜访，结果老师闭门谢客，我也没能见到他。让天下人都能读得上书的法子，尤其是那么容易想出来的。走，咱们一起去你老师那看看。让我将你心儿摘下，试着将它慢慢融化。老爷，有客到访哦。访什么访？我不是说过任何人都不见的吗？先生在忙活些什么呢？见过丞相，见过公子。先生怎的如此狼狈？丞相有所不知，属下这完全是为了给丞相排忧解难。听老师的意思，似乎是已经有了应对之法。公子说的一点也不错，区区小事又岂能难住我？先生有何良计，还请快道来。丞相莫急。憨批，快去把咱们印刷的书籍拿来给丞相过目。知道了。先生，如今已是隆冬腊月，为何还要扇扇子？丞相难道没觉得这样逼格十足吗？没多久，典韦便捧着一沓书籍折返回来。曹操拿起来翻阅一遍，顿时就感觉到似乎有些不同。这莫非是蔡侯纸？不，比蔡侯纸似乎更耐用。呵呵，主公果真是慧眼如炬。为了能让天下人都读得起书，属下一共有3步棋。洗耳恭听。首先嘛，那就是造纸术。经过一番解释，虾仁将造纸术、活字印刷术、开办官学的计划完整的向曹操解释了一遍。主公，这些书籍所用的纸张，就是属下在蔡侯纸的基础上改进而来。比起蔡侯纸而言，它成本更少，而且更易于保存。属下打算把它命名为孟德纸，不知丞相意下如何？蔡伦不过一介宦官，就因为改进造纸术，从而名气大增，流传至今。若是孟德命名新的造纸术，岂不是……这个虾仁是懂拍马屁的。既然主公不愿意，那就算了。憨批，告诉夫人，日后就以虾仁纸为名来进行推广。既然是先生的功劳，以虾仁纸命名最为合适不过了。先生继续说吧，另外2步棋是什么？第2步嘛，就是活字印刷术。主公觉得这么多书制作出来，大概要多久？抄书一事极为繁琐，就算是经常抄书之人，要想完成这10几本书的抄写，恐怕也要2天时间吧。呵呵，非也，属下所发明的活字印刷术，只用半天的功夫就可以完成。随后虾仁便示意典韦将提前准备好的字母拿出来展示在曹操父子面前。经过一番讲解，曹操与曹昂瞬间就明白了活字印刷术的妙用。此法不仅能够节约大量的人力物力，而且可以大大提高印刷的速度和质量，再加上成本低廉、轻便耐用，普通百姓也是用得上。先生，此法可是为我解决了一个大麻烦。主公过誉了，为主公效力，这是属下的本分。况且下个月我就要迎娶晴儿，这个就当做是日后的聘礼吧。对了，老师，你说的3步棋，这不过才2步，还有1步呢。
哦，这第3步棋就是兴建官学，就是朝廷办的学堂。它跟私塾不同，是由官府出面兴办，但凡适龄孩童，只需要缴纳少许学费，就可以接受学宫的9年教育。所有学子必须学满9年，通过考试之后，方才有资格去参加乡试，再配合属下提议的科举制度，如此一来，就可以彻底解决士族的麻烦，从而一劳永逸。听着虾仁说的一系列操作，直接让曹操父子懵逼了。这些计划环环相扣，完美的应对了士族给曹操带来的危机。先通过造纸术打压书籍的价钱，再让官府兴办学堂，允许适龄儿童读书，如此一来，便能彻底解决普通百姓读不起书的问题。公子说的不错，虽说士族子弟仍旧占据着很大的优势，但最起码寒门学子都有了出头的机会，以后再也不用担心士族集团把持着选官制度。不过嘛，此法虽好，但想见成效，最快也要9年。士族这一问题已经困扰大汉几百年，科举制若真能9年见成效，已是立在千秋的大功。子修立刻派人去通知荀令君等人，让他们到府上商议。好的，父亲。如今年关已至，朝廷上下都在忙着考教账目，主公突然把我等都叫来，不知是为何事。诸位可还记得前段时间咱们所讨论的百姓读不起书的问题？哈哈，这才不到1月的时间，吾等自然记得。莫非是先生想出法子了？随后，曹操便让虾仁将他的3步棋完整的叙述了一遍，众人听罢，皆是一脸震惊。虾仁这么久没动静，我本以为是他想不出办法，放弃了这一打算，不曾想，奉下保重身体才是。主公，此举虽好，但在全国郡县举办官学，花费实在太大，不知国库是否能负担得起。仲德有所不知，雪花盐已经正式开始销售，国库已经有所改善。况且此事功在当代，利在千秋，就算再难，咱们也要坚持下去。荀令君说的不错，就算再难也要推广。不过嘛，眼下我与袁本初大战在即，这些事就等到战后再施行吧。遵令。此番虾仁先生立下如此大功，理应重赏。说起来惭愧，如今先生担任的还只是军中运粮官一职，正好借此机会任命先生为武官中郎将。前几日主公就曾透露过此想法，要设武官中郎将一职，担任丞相的副手。是呀，当时我们都以为要让子修公子来担任此职，毕竟这个职位权势极大。没想到啊，这个职位最终竟会落到虾仁身上。武官中郎将这个职位在历史上好像是曹丕担任的，没想到曹老板竟然给了我。多谢丞相，不过属下有一个请求。先生屡立奇功，莫说1件，100件也好商量。多谢主公，属下自幼孤身一人，至今尚未有字号，家人叫起来，有点奇怪，还请丞相为属下取个字号。我还以为是什么大事，且容我思虑一番。先生忧国思民，聪慧过人，这字号吗？不如就叫思聪。先生意下如何？思聪，夏思聪，恭喜思聪先生。如今我与袁绍大战在即，为了避免节外生枝，官学和科举制就暂且搁置吧。但这并不妨碍孟德纸的销售。先生，主公是虾仁纸。虾仁纸，先生放手去干便是。多谢主公。有了曹操的支持，虾仁纸铺顺利开业。为此，虾仁特意找来曹植，利用曹植在文坛界的地位，虾仁纸迅速在许都走红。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奔流到海不复回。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尽还复来。这每一句诗都能算得上千古传颂的佳作，这些都是先生所做的吗？不错，都为我所做。先生才华横溢，实在是令子建佩服。先前先生所做的《洛神赋》，就令满城女子心生爱慕，如今又做出如此惊世大作，想必这天下的女子都想爬上先生的床榻了。小了，公子格局小了。我大弟虽然妻妾众多，但他说过，对天下女子都应该容纳包涵，这才显得博大精深。典韦将军所言极是，是子建目光短浅了。没想到先生竟有如此崇高的理想，实在是令子建惭愧。诸位，这位便是《洛神赋》的作者思聪先生所开设的书肆，诸位若是有需要，自当购买便是。曹植喜好结交文人才子，并不在乎他们的出身，所以多数也都是寒门子弟，同样买不起昂贵的书籍。为此，虾仁早就让典韦特意准备了一番。大家平时去买一本书，怎么着也要1800文。今天子建公子为了天下文人才子，成功把书籍的价格给打下来了，大家都可以买得起我大弟的作品集。
1本、2本、3本，3本平时怎么说也要2000文，今天在我这里150文。上车！此话一出，众人皆是一片哗然。有曹植的名气，再加上如此低廉的价格，不到1日的时间，虾仁纸铺便被抢售一空。与此同时，虾仁也没有藏私，将造纸跟印刷的技术传授给迷家。迷家也是迅速兴办起数十家印刷社，全面开始印制书籍。厂家直发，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来找我。还有最后1000单，要上车的赶紧了。因为价格亲民，再加上轻便耐用，虾仁纸铺的生意一如既往的火爆。而就在竹简渐渐淘汰，被纸质书籍所取代的时候，虾仁的大婚之日也是如期而至。子龙兄，你们3人怎么在门口站着？今日是大哥大喜之日，门口迎客的重任自然要交给我来负责。2位将军里面请。虾仁作为曹操手下第一谋士，迎娶的又是曹操的女儿，当朝官员几乎没有不到场。而作为新郎官的虾仁，带着典韦、许褚2个跟班，不停地招呼着往来客人。晴儿被我跟他母亲宠坏了，先生你迎她过门，日后定要多多包容她。岳父言重了，人无完人，若是小婿日后有什么不对的地方，还请晴儿多多包涵才是。好一个多多包涵。陛下驾到。参见陛下。诸位爱卿免礼，武官中郎将为朝廷立下汗马功劳，今日是他大婚之日，朕也是特地前来道贺一番，这是朕的一点心意。多谢陛下，陛下大恩，臣实在是感动不已。一对狗男女，待朕日后重掌大权，定要让你们好看。婚宴一直持续到深夜，喝得烂醉的众人才各自散去。在郭女王的搀扶下，虾仁勉强回到了洞房，被动地承受了一切。快来人，典韦将军何在？这是府中的账簿，还请妹妹过目。姐姐客气了，妹妹初来乍到，怎能比得上姐姐熟悉？日后府中大小事务，还是要由来姐姐负责。况且之前夫君说过，府中没有大小之分，日后咱们都是姐妹。看这情况，大哥这次不仅仅是战败，而且是被杀的丢盔弃甲。三哥请放心，凭我的手艺，大弟绝无大碍。老爷，丞相派人请你过去。走，抬着去。主公，昨夜收到消息，袁绍正在整顿兵马，预计年后就将大举南下。这是袁绍命文人陈琳写的一篇檄文，念吧。该文明主图危已之变，忠臣虑难以力全。广宣燕信，丹阳扶赏，布告天下，贤使之圣朝有居破之难，如律令。反了！这个陈琳竟然如此无礼，敢对我曹家先祖这般口出狂言，实在太过分了。这个袁本初檄文里竟然乱说一通，若有机会生擒此人，我必杀他。呵呵，此人把丞相骂的是惊天动地，山呼海啸，狗血淋头，但丞相听后却应该觉得享受才是。先生此话何意？欲满天下者，必回满天下。他们越骂丞相，便是越怕丞相。先生说的在理，但尽管如此，袁绍这般辱我自然要予以回应才是。主公，陈琳此文气势刚健，文笔犀利，如利剑长枪，刺人肺腑。若想在这上面回应，怕是有些困难。先生呢？可否以笔带刀，予以回击？曹老板，你跟我开玩笑呢？你让我和陈琳用这种古文对喷，那不是难为我胖虎吗？主公，若是用相同的办法进行回应，只会落了下乘。家有一计，同样能够恶心袁绍。先生有何良计？快道来。不知主公可还记得祢衡？袁绍既然能写一篇檄文来恶心主公，主公也可以派祢衡去见袁绍。先生所言极是，此计甚妙。以祢衡的臭嘴，只怕袁绍要气死。来人，即刻下令，让祢衡出使冀州去见袁绍。祢衡虽然名满天下，但三国第一喷子的名号也是实至名归。仅仅数日，祢衡便如期来到冀州邺城面见袁绍。父亲，文正先生名满天下，实乃一介名士。如今曹操不容他，把他打发到冀州。父亲若是对他以礼相待，天下文人得知，定会争先投靠。贤福此言甚是有理。呵，正平先生一路辛苦了。你就是袁本初，当真是人模狗样。匹夫竟敢如此欺辱父亲！父亲杀了他吧！父亲万万不可！父亲，曹操把祢衡送过来，目的很简单：一是此人触怒过他，他是想借父亲之手将祢衡除去；二来是先前的讨贼檄文让曹操极为恼怒，他把祢衡送来也是想恶心父亲。此时父亲若是动手杀了祢衡，那就中了曹操的奸计。
贤父多虑了，为父心胸宽广，又岂会因为一点小事就要杀人？不过嘛，这个曹阿瞒真够奸诈，竟然能够想出如此恶人的计谋。主公，据属下所知，此计谋是曹操的女婿虾仁提出的。虾仁可是讨伐18路诸侯之时，温酒斩华雄的那个典韦的结拜兄弟。不错，正是此人。先前他南下征讨淮南，逼得主公弟弟自焚，还亲手斩杀了吕布。如今迎娶了曹操之女，深得曹操信任。呵呵，原来是他。没想到典韦那厮武艺超绝，他这个兄弟嘛，只会干些偷鸡摸狗的勾当。郑平先生素有才名，却遭曹阿瞒如此对待，实在是令人生气。曹阿瞒是卑鄙无耻之徒，你嘛，跟他也差不多。当年你俩可是一块去偷别人家的新娘子，如此不要脸的事，也只有你俩能干得出来。糜正平，你难道不怕我杀了你吗？你不就是想要祢衡这颗头吗？今天姓糜的就把脖子伸到这儿了，匹夫，有本事就把他砍了去。谅你也没那个胆子。主公，这杀人诛心啊！主公，哼，狗东西，辱我太甚。罢了，来人，厚葬祢衡。笑死我了！果然如先生所料，祢衡肆意辱骂袁绍，结果袁绍大怒，就把他给砍了。嗨哈，既然袁绍杀了祢衡，丞相大可以利用这一点大做文章，广而告知天下人，让大家都知道袁绍这不仁之举。奉孝说的不错。古代打仗讲究个师出有名，袁绍杀了朝廷使者祢衡，那就等同于谋反，丧失了道德的制高点。于是曹操当下便吩咐让几位文人起草檄文，而后告知天下。其实今天叫诸位来，还另有一事。子修，是父亲。据校师府调查，许都城中不少官员私底下都跟袁绍那边有书信来往。来人，把查获到的书信都拿上来。虽说在虾仁的帮助下，曹操的势力比之从前强大了数倍，但与袁绍相比，仍是相差甚远。并且曹操还要防着关中马腾、荆州刘表、江东的孙权，这种情况下，出现几个墙头草也是在所难免。这些书信我还没来得及看，诸位都说说，我该如何处置这些人？丞相，这还用说吗？当然是将他们杀个干干净净。先生，你的意思呢？主公，属下的建议是直接烧了。说来听听。主公，大战在即，若是此刻追究罪责，只怕会人人自危，军心动摇，倒不如直接一把火烧了。这些人敢于丞相宽仁，自然不会再有背叛之举。虾先生，你了不起，你清高，但你有没有想过，万一丞相与袁绍作战时，这些趋炎附势、被主求荣之徒若是突然倒戈，那危害将有多大？呵呵，仲德先生言重了，这些人不过是审时度势、趋利避害，为自己留条后路而已，真让他们造反，也没那个胆子。我这么能不了解曹老板吗？校师府掌控着整个许都城，若是曹老板真的有心收拾这些人，早就下令查抄他们的府邸了，还要你在这多逼逼。先生言之有理，抬下去都烧了吧。刚才听先生的意思，似乎是对我平定袁绍一事颇有信心，这是为何？臣有一番言论，请主公与诸位静听。绍有10败，公有10胜。官渡之战即将打响，面对兵精粮足的袁绍，曹操并没有十足的把握与其抗衡，于是我便趁机提出了历史上著名的10胜10败论。属下有一言，请丞相与诸公静听。公有10胜，绍有10败。先生此言言简意明，直中要害，可谓是深得吾心。看来此战无定能战胜袁绍。子修，孩儿在。即日起，将先生所做的10胜10败之论传阅三军，以此来鼓舞士气。孩儿领命。先生才思敏捷，此番有你相助，大事可成。前些日子，我也曾打算写一篇檄文，以此来鼓舞主公，振奋人心与士气。没想到虾先生的想法竟与我不谋而合，只是不知为何，他的这些观点与我心中所想一模一样。虽说虾仁从运粮官之职一跃升为5官中郎将，但他可不会甘心做个996社畜，直接以师徒的名义就把曹昂要过来当副手，帮他处理日常大小事务，而他自己则是与众位家人没日没夜的共同研究学术。大帝，憨批，什么事？主公来了，说是有要事与你相商。这特么才大年初一，老曹就上门搞事，真是一天好日子都不想让我过啊！
不知岳父今日登门，所谓何事？我刚刚收到消息，袁绍已经开始集结兵马，怕是这几日就要南下。来得这么快？岳父，此时正逢春节，袁绍选择这个时机派兵来攻，怕也是想打岳父一个措手不及。不错，若不是孝师傅及时发觉，我也不会这么快得到消息。那岳父的意思呢？朝廷大军想要集结完毕，起码也要10天时间，所以我打算让你先行率领一支人马北上，暂且抵御袁绍大军，你意下如何？春节可是法定节日，我特么竟然还要加班。袁绍这个老逼灯，早不来晚不来，偏偏这个节骨眼上来。我手底下能够独当一面去应对袁绍的人寥寥无几，只有派你前去，我方才能安心。若是有什么要求，尽管开口便是。呵呵，岳父吩咐，小婿怎敢拒绝？不过嘛，小婿有2个条件。有何要求，但说便是。这第一个条件，还请岳父允许我自行挑选人手，并且给我提供足够的虾黄连弩和黑火药。你的安危最为重要，为了以防万一，这条准了。说说第2个条件吧。这第2个嘛，春节期间还望岳父能给我3倍俸禄。在经过一番讨价还价后，这桩不可告人的皮言交易终于达成。次日一早，虾仁便收拾好行囊，与众位夫人告别。夫君，妾身听闻袁绍兵强马壮，你此番前去，可一定要平安归来。是啊，我们姐妹不求夫君立下多大功劳，只希望夫君能够平平安安归来。诸位夫人且放心，区一个袁绍，为夫还是不放在眼里的。夫君，这次就让女王随你一同前去吧。这怕是不行吧？行军打仗怎么能带女子？哼！你是我夫君，我让郭女王跟着伺候你，谁敢说半个不字？这一路行军打仗多辛苦，有个秘书跟在身边，最合适不过了。不是你说的吗？有事秘书干。说起来还要感谢先生，这次又点名带着咱们去建功立业。呵呵，兴爸，你怎么就那么肯定此番征战可以建功立业？是啊，要知道河北可是人才济济，兴爸还是莫有轻视的好。在我看来，河北那些人不过都是些插标卖首之辈。曹操与袁绍之间的战斗一触即发，而虾仁北上的目的是拖住袁绍进攻的步伐，因此曹操只给他拨了3万兵马。子龙，此地山清水秀，叫什么名字？大哥，此地名为卧牛山。据探子的消息，前面不远的山上还有一群巨啸山林的盗匪为祸。卧牛山还有巨啸山林的盗匪，怎么听着这么熟悉？莫非是周仓？历史上关二爷过5关斩6将，就是在卧牛山遇到周仓的。周仓原本是黄巾军地宫将军张宝的部将，在张宝死后，他便与同为黄巾军的裴元绍率领剩下残部，在卧牛山笑聚山林。虽说这个周仓武力一般，但好在他忠心耿耿，不如将他招募过来，当个护卫统领啥的也好，反正不能便宜了大耳贼。子龙、兴爸，你们且随我进山去会会这群山贼。虾先生，区一群山贼，哪还用得着你出面？我率领一队人马，直接把他们敲了便是。呵呵，那山贼又不是傻子，看到大军前去，提前开溜了怎么办？先生说的是。说完，虾仁便带着典韦、赵云、甘宁以及7、8名飞虎队，扮作赶路的行商，一路朝卧牛山赶去。为了引起山贼的注意，虾仁还特意让典韦玩起了小花招，充分的诠释了什么叫做最高明的猎手，往往都是以猎物的姿态出现。报，大当家、二当家，山下来了一支商队，只有10来号人，看起来油水很足哦。袁绍老哥，黑云寨已经10来天没开张了，这等良机咱们可不能错过。送上门来的肥肉，自然没有放过的道理。来人，立即点齐寨中200弟兄，随我一同下山。甚至开始怀疑人生，早知道伤心总是。你看那为首之人面如冠玉，他的坐骑好像是赤兔马。赤兔马，那不是吕布的坐骑吗？不错，听闻吕布在淮南一战中被曹操的女婿虾仁所斩杀，想来他的坐骑也是落到了曹操之手。此人既然能得到赤兔马，身份定然非同一般，怕是跟曹操关系匪浅了。还有，你再看他身边的护卫，个个目光如电，精壮无比，尤其是那黑脸大汉，双臂怕是有1000斤之力。点子扎手啊，周仓老弟，咱们要不要撤？他们不过只有10几个人，咱们可是有近200号人，干嘛要撤？这尼玛要是撤了，日后咱们还怎么在道上混？可是周仓兄弟，就算咱们顺利干掉他们，万一曹操知道，报复起来该如何是好？怕曹操个卵子，大不了咱们就北上去投奔袁绍，管他娘的，兄弟们，抄家伙！杀！
正在裴元绍犹豫着要不要动手时，周仓可不管3721，招呼着手下的200号兄弟，直接一窝蜂冲了出去，瞬间便将虾仁等人团团围住。嘿，小子，把赤兔马还有你们随身的钱财、粮食全都交出来，爷爷放你们一条生路。哦，终于上钩了。想来你就是周仓，旁边那位就是裴元绍吧？记住我名号，那你还愣着做甚？难道还要爷爷亲自动手不成？呵呵，周仓，你若肯效力于我，我今日便可不杀你。不对劲，人数差距如此之大，他们竟没有丝毫胆怯，并且还知道咱们的名号，看来就是奔着咱俩来的。别浪费时间，周仓，赶紧动手！好，干他们！兄弟们，给我上！眼看对方一群人毫无畏惧，裴元绍本能的察觉出不对劲，于是便赶忙催促周仓速战速决。子龙，留这个周仓一命，不要伤他。好的，大哥。对于赵云和甘宁而言，这些山贼不过是黄金余孽，连正规军都算不上，当下便一阵冲杀，所到之处根本没人能挡住他俩一击。傻大个，你这力气不怎么样嘛，不过银样蜡枪头而已。呸！兄弟们一起上！我杀屁屁喽！吾乃石家庄赵子龙是也。石家庄赵子龙，他是那个能和吕布五五开的赵云。周仓点子扎手，风紧扯呼。眼见情势不对，裴元绍和周仓撒腿就跑，而虾仁并没有追击的意思，只是示意众人打扫战场。大伯，发现2名活口。说不说，说不说，说不说。你他妈倒是问啊！你们的山寨在哪？快说，快说，快说！别打了，我说，我说。说不说，说不说，说不说。你他妈倒是问啊！你们的山寨在哪？快说，快说，快说！别打了，我说，我说。周仓兄弟，你说你惹虾仁那个混蛋干什么？万一他们追过来，该如何是好？我尼玛，谁知道他身边的人都那么厉害？不过也不打紧，咱们山寨中可是有200-300号人，寨墙高大坚固，他们若是敢来，定让他们有来无回。大当家，二当家，大事不好了！山脚下忽然出现一支大军，正在朝山上进发。快集结人马！周仓一声令下，片刻之后，黑云寨的所有山贼都被组织到寨墙，而此时虾仁的大军也已经抵达。裴元绍、周仓，你们2人若是识趣的话，即刻放下兵器，乖乖出来投降，饶你们一命嘛，也不是不可以。不然等我大军发动攻击，等待你们的只有死路一条。虾仁这狗贼，未免也太猖狂了。袁绍老哥，不如咱们跟他拼了！拼个屁！寨外的曹军声势惊人，皆是披坚执锐，咱们寨子就算带上老弱病残，也不到400号人，真要打起来，恐怕都不够曹军塞牙缝的。投降吧！不得不承认，裴元绍的一番分析很有道理。周仓无奈，只能下令手下兄弟打开山门，向虾仁投降。2位山贼这份工作如何？回禀先生的话还凑合，不过在下可以保证，咱们山寨向来只是劫富济贫，只要对方乖乖交钱，绝不会为难他们。行了，我也不跟你俩废话，摆在你们面前的只有2条路，一是砍了你们，2是日后跟着我混。自从黄巾起义失败后，我与周仓只能躲在深山老林中，以劫道为生，吃了上顿没下顿。这家人可是曹操的女婿，若是投靠他的话，日后还不是吃香的喝辣的。我看你的样子好像不太愿意。不，在下非常愿意，非常愿意。见过武关中郎将。你呢？愣着干球，还不快拜见我大帝？投靠你们也行，不过你要管俺周仓天天喝酒，天天吃肉。那你算是跟对人了，跟着我大帝混，3天喝9顿，别的不说，毛虾酒可是管够的。果真？那必须的，周仓兄弟，我跟你说。实不相瞒，毛虾酒正是我发明出来的，只是我对钱财没有兴趣，所以便交给我大弟来打理。伟哥，你真是太厉害了！我之前劫道的时候得到过1坛毛虾酒，喝了1次后就念念不忘。成功收服裴元绍与周仓后，虾仁便将黑云寨一把火烧了个干净，带着一众山贼继续赶路，朝白马城行军。吾乃东郡太守信使，有要事求见武关中郎将。白马城出了何事？回禀武关中郎将，袁绍大军昨日突然从黎阳强渡黄河，并于今日围攻白马城。太守特地命我突围前来求援。
果然如同历史上那样，袁绍还是要进攻白马城。黎阳与白马隔着黄河相望，两座城池之间的渡口便是连通南北的通道。袁绍要想南下，必取白马。大哥，如今镇守白马城的正是东郡太守刘延，此人能力平平，没什么名气，也不知能不能守得住白马城。咱们最好是尽快赶过去。不错，子龙，立刻传令，让大军加快速度赶路。一路风驰电掣，没过多久，虾仁大军便赶到。此刻的白马城已被袁绍大军团团围住。袁军旗帜鲜明，枪刀森布，严整有威，就算与曹老板麾下的精军比起来，也是不相上下。虽说罗贯中在《三国演义》中将袁绍写得极为不堪，但不得不承认，他也是一位雄才大略之主啊！诸位可有何计谋，能解白马之围？先生，袁军少说也有5万人马，并且已经安营扎寨下来，若是猛冲，与我军不利。文远将军说的是，城中刘延只有区几千人手，指望他出城相助，恐怕也是不大可能。不错，你们2人说的都有道理。要不这样，你们谁先率领1支人马前去冲阵，也好摸一摸敌军的情况。哦，这还用说，先锋大将一事，交由我来最合适不过了。先生您就瞧好吧。我瞧你个鸡毛啊！军师这是何意？袁绍手下谋士众多，子龙性格沉稳，进退有度，他去最合适不过了。甘宁虽然有些不情愿，但还是老老实实的退了下去。见此，赵云立刻点了1000骑兵，准备一探袁绍大军的虚实。子龙，这匹赤兔马就交给你了。大哥，这是丞相赏赐给你的。呵呵，大哥虽然擅长骑术，但却不是此马。子龙，你2哥和4弟都已深得重用，只有你还一直待在我身边，大哥心中有愧。此番你若骑着他上阵奋勇杀敌，定能拿下此战头功。好，多谢大哥，小弟就不再推辞了。大哥，我去便来。此时另一边的袁军大营，郭图、颜良、淳于琼3人奉袁绍之命，为袁军先锋，直攻白马城。军中准备的如何了？回禀军师，大军已然准备妥当，随时都可以攻城。甚好，传我军令，准备攻城。遵令。禀报军师，白马城南边不远处突然出现大批曹军。来者是何人？共有多少兵马？回禀军师，一共约有3万人马，他们打的旗号是一个瞎字。瞎字旗，末将曾听闻曹操有个女婿叫虾仁，先前讨伐淮南时还立下不少功劳。哼，那又如何？黄毛小子罢了，吾有6万大军，还用得着怕他？颜良将军，你速领1队人马前去阻拦曹军。遵令。仲简将军，颜良将军已去阻截曹军，你可安心攻城便是。剑士，咱们来之前，沮授先生曾说过，颜良性格粗侠，虽骁勇，但不可独任，为一夫之勇。今日让他去孤身迎战曹军，只怕……听你的意思，我是不如沮授那家伙了。末将并非这个意思。虽说袁绍坐拥4州之地，兵强马壮，但手下人才却派系林立，纷争不断。郭图与沮授之间就很不对付。既然不是这个意思，那你就老老实实负责攻城，别的不要再管了。若有什么差池，我自己担责便是。颜良听从郭图军令，点齐1万大军，直接冲出军营，朝虾仁的方向奔去。在双方距离还有几里地时，他便停下来，原地静候虾仁的大军。奇怪，等了这么久，虾仁这狗贼的大军怎么还没来？禀报将军，前方发现1000骑兵，正快速朝我军冲来。只有1000骑兵，哈哈，1000骑兵就想冲垮我军，这曹军武将当真是狂妄。教主张南，带上1队人马，给我拦住他们。随着颜良一声令下，左右2名偏将即刻叫上1队人马，气势汹汹地迎了上去。然而他们并不知道，此番带队冲阵的敌将究竟是何人。撤！来将可留性命。吾乃石家庄赵子龙。长枪破空，焦触还没来得及反应，只感觉胸口一痛，瞬间便失去了意识。随即赵云便率先冲入敌阵，犹如虎入羊群，所过之处肢体横飞。这个石家庄赵子龙好生勇武，怕是吕布在世也不过如此啊！来人，给我拦住他！嘿！这个焦祝和张南未免也太废物了，还不到一盏茶的功夫，就被提枪斩于马下。随着2位将军的身死，剩余的袁军士卒瞬间士气大跌。见此情形，赵云一路冲杀，袁军被打得溃不成军。来人，给我披甲，我要亲自上阵，会一会这个石家庄赵子龙。我颜良手中向来不斩无名之鬼，你是何人？原来你就是河北4廷柱之一的颜良。哼，吾乃石家庄赵子龙是也。石家庄赵子龙，你就是跟典韦一同力战吕布的赵子龙。既然已知某的名号，还不快快下马受降？吹牛！
想让我下马受降，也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废话少说，咱们手上见真章。撤！狂徒，天下英雄文无名无不丧胆，可惜我这龙胆亮银枪，竟斩你这鼠辈的首级。撤！颜良和赵云都是当世名将，一照面双方便战意十足。刚吹完牛逼，就互相朝对方攻了过去，没有花里胡哨，上来便是杀招，招招都预置对方于死地。历史上的颜良不是被关二爷一刀带走的吗？怎么会和子龙斗得旗鼓相当？罗贯中老师欺我太甚呀！这位颜良武力果然惊人，难怪能成为河北四亭柱之首。先生，子龙将军不会有问题吧？怕甚？虽说子龙比起我来还差那么一丢丢，但对付颜良这样的土鸡瓦狗，还不是手到擒来。放心吧，若子龙兄弟不是对手，无所谓，我会出手的。就在众人为赵云担心之际，赵云与颜良已经交手上百回合，眼看着久攻不下，颜良最终失去了耐心，一跃而起，准备向赵云发起致命一击。呵呵，小不忍则乱大谋，颜良将军，你败了！快说了呀，徒啊！颜良已死，汝等还不快束手就擒！随着赵云一声暴喝，援军士卒齐刷刷的朝赵云看来。当看到被赵云枪尖挑起的颜良后，一众将士瞬间胆寒。哦，子龙真乃神人也！军师，颜良所不溃败，咱们正好可以趁机追杀，以解白马之围。好，文远将军，你即刻与张绣将军率领本部人马追击敌军。遵领。淳于将军为了鼓舞将士们奋勇杀敌，顺利拿下白马城，我可是亲身来此观战，你千万莫要令我失望啊！监师放心，我已然准备妥当，随时可以进攻白马城。好，甚好，开始攻城。随着郭图一声令下，援军高举着盾牌，缓缓朝白马城逼近。看着城外气势汹汹的敌军，城墙上的刘言与一众官员皆是面如土灰。以咱们的实力，想要抵抗援军，无异于以卵击石。也不知道丞相派来的援军究竟到了哪里。太守，快看，是丞相的援军。发生了何事？军师，大事不好，颜良将军被曹军给斩了。不可能，绝对不可能！颜良将军骁勇善战，怎么可能半个时辰不到就被曹军给斩了？我将所言句句属实啊！军师，曹军正在追杀颜良将军的残部，此刻已然到了军营外。什么？郭图闻言，立刻朝远处望去，虽然相隔甚远，但隐约可以听到不远处的喊杀声。糟了，监师，如今将士们都在准备攻城，仓促之间，咱们根本来不及防御。快让将士们停止攻城，即刻撤回来！此刻撤军已经来不及了，敌军都是骑兵，眨眼之间就可以杀到。监师，您赶紧想想办法吧。曹军势大，不可抵挡，将军暂且顶住，我率领人马先行一步。我等你个废啊！这种情况你特么自己开溜，让我去送死，咱们还是一块撤吧。攻城的援军士卒尚未抵达城下，就听到后方军阵中一片骚乱，连帅旗也是不见踪迹。一众将士们瞬间懵逼。颜良已死，汝等快束手就擒！文远将军，这里交给我，你去追击敌军主将。好，子龙将军小心！眼见援军群龙无首，士气低迷，张辽也不犹豫，一扯缰绳，即刻向郭图追去。此番出征白马城，主公以我为主将，就连颜良、淳于琼两员大将都听我吩咐，不曾想出师不利不说，眼下就连性命都难以保全，这该如何是好？贼将哪里逃？将军威武，不要杀我，我投降。哼，来人，绑起来，带回去见军师。今日多亏有武关中郎将到来，否则白马城将被原贼兵马踏平。下官代表城中百姓谢过武关中郎将，同为丞相效力，太守客气了。这位是军师，这位便是援军主将，在临阵脱逃之际被末将所擒。在下乃是大将军的谋士郭图是也，自号公泽。你是何人？这家伙就是大名鼎鼎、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郭图，这可是堪比卧龙凤雏的大聪明啊！怎么，你听过某的名号？你若识相，便快投降，随我去见袁公，未来荣华富贵不在话下。典韦，给他尝尝记性。好嘞！我操！小样，落到我手里还不老实。说吧，袁绍跟他的主力兵马此刻在何处？回先生的话，主公在河对岸，预计今日傍晚便将渡河。来得这么快？大和，此人如何处置？把他放了吧。此言一出，别说郭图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就连一旁的赵云、张辽、典韦等人同样也是吃了一惊。
大帝，郭图可是袁绍最为亲信的军师，这好不容易才抓到手，怎么能说放就放？憨批，你懂个鸡毛啊！快点放人！多谢先生。对了，还未请教先生大名。这位便是某家的大帝，朝廷任命的武关中郎将。哦，你就是曹操的女婿夏思聪，先生果然是一表人才啊！今日就多谢先生了，青山不改，绿水长流，江湖有缘再见。大哥，为何要将那郭图给放？呵呵，子龙且放心，山人自有妙计。像郭图这样一位大聪明，就这么杀了的话，实在太可惜，还不如将他留在袁绍身边，继续祸害袁绍。另一边，一艘艘船只在黄河中穿梭，将大军从北岸运送到南岸。此时的袁绍立于黄河渡口，一时间心潮澎湃。你们觉得此番南下能否平定曹操？父亲雄才大略，定能攻克曹贼，奉迎天子。三公子所言极是，主公一定可以战胜曹阿瞒的。主公，参见主公。淳于琼，我不是命你与郭图、颜良一同进攻白马吗？你怎么搞得如此狼狈回来了？他俩人呢？回禀主公，末将无能，在白马城下被曹军大败，颜良将军战死，郭图军师怕是被曹军给活捉了。你说什么？我给你们6万兵马，再加上公泽先生才智无双，颜良将军骁勇善战，你们怎么可能会被曹军给打败？在袁绍的质问下，淳于琼将事情的经过稍加掩饰地修饰了一番，众人听罢，皆是一片哗然。我早就说过，颜良性格促狭，虽骁勇不可独任，为一夫之勇。郭图怎么就不听呢？沮授，你这话什么意思？难道是在说主公识人不明？主公，属下并非那个意思，属下是想说，是或不是，我心中自有定数。如今我军战败，你们看该如何是好？禀主公，虽然刚吃了败仗，但我军却没有伤筋动骨。如今主力已经渡过黄河，正是我军拿下白马、重振士气的时候。申沛所言不妥。主公，我军刚败，军心不稳，应当徐徐图之。田丰，你怎么跟举监军一样？莫非是不希望主公早日击败曹操？听闻曹阿瞒私下派人联络河北的官员，难不成你田丰是收了他的好处？沈沛，你吗？急了，他急了。沈沛，看来他是被你说到痛处了。好了，尔等勿要争执，我心中已有决断。文丑、张合2位将军何在？末将在。文丑将军，你即刻点齐1万兵马，为我军先锋进军白马城下，等我军到来之时，便准备攻城。末将领命。张合将军，你再带领1万兵马，跟高览一同为后军，以防文丑有何不测。末将领命。虾仁那狗贼狡猾多端，2位将军需谨慎行事。请主公放心，我定当为颜良大哥报仇。主公，参见主公，属下以为再也见不到主公了。让先生受苦了。公泽先生，你不是被曹军活捉了吗？怎么回来的？是啊，淳于琼将军可是亲眼见到你被敌将生擒。战场形势混乱多变，我趁曹军不备，便逃了出来。哈，是吗？依我看，你是投靠曹军了吧？田丰，你吗？你休要血口喷人。够了，公泽先生历经生死，方才逃回来，你们怎能这样？公泽先生，快下去休息，日后还要指望你继续效力呢。主公。田丰，你吗？良谋失利，罪在先锋，你特么休要血口喷人。急了，他急了。郭图，我看你是投靠了那曹贼，此番曹军放你回来，就是想里应外合陷害主公。够了，公泽先生历经生死，方才逃回来，你们怎能这样？多谢主公信任，属下没齿难忘。田丰，依你看，这郭图是否有鬼？那还用说，就算战场形势混乱，但郭图已被曹军包围，他一介文人，如何能逃出来？有今日之事，方才能看出来荀文若与郭奉孝当初是何等的明智。当初沮授、田丰、荀彧、郭嘉4人同在袁绍麾下效力，但荀彧和郭嘉却一致认为袁绍好谋无断，目光短浅，不能成大事，最终2人不辞而别，转而投效曹操。是啊，只可惜了，主公宠信郭图等人，却压根不信咱们。回去吧，想来文丑将军已经率军出发了。文丑将军，那虾人狡猾多端，主公特命我为后军来接应你。
张合，你无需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那虾仁狗贼不过是有些许文采，靠曹阿瞒之女上位的小白脸罢了。你若怕的话，缩在后面便是。张合，你又不是不知道文丑将军的毛病，别往心里去。虽然同为河北四廷柱，但权势最大、威望最高的却是颜良与文丑。只因为二人出身豫州，跟随袁绍多年，因此平日里对待张合和高览，他们浑然不放在眼里。也罢，咱们还是速速点齐兵马跟上去吧，免得他太过大意，中了虾仁的奸计。从黄河渡口到白马城不过30多里的距离，文丑快马加鞭，将张合和高览远远甩在身后。没过多久，就来到白马城外5里之地。禀报将军，一路上畅通无阻，咱们顺利抵达了白马城，但是城门大开，城中空无一人。你说什么？城里没人？回禀将军，确实如此。我们分头检查了几遍，确定城中没人。依属下猜想，定然是那曹贼听闻将军大名，所以提前开溜了。千穿万穿，马匹不穿，这波纹的一匹。你说的很有道理，下去领赏吧。谢将军。文丑将军，文丑将军，可是出了什么事？都是你延误战机，让那曹军跑了。你特么屎拉不出来就算了，这也能怪我头上。文丑将军，既然曹军跑了，那咱们是不是暂时停在原地，等候主公到来？大可不必，咱们进城等主公便是。可是将军，那虾人无比狡猾，万一在城中设下埋伏，你再叫我做事，末将不敢。见张合认怂，文丑带着大军便朝城内奔去。张合本不想前去，但袁绍命他负责接应文丑，无奈张合只能叫上高览，率领人马跟在文丑身后。呵呵，果然如此，白马城门大开，连个鬼影都没有，看来曹军应当是惧怕将军的威名。算他们跑得快，不然我定要把那虾仁的荔枝摘下，敲碎晒干磨成粉，涂在白马城的城墙之上示众，以为颜良兄在天之灵。传令，大军入城休整。文丑一声令下，援军便浩浩荡荡地入了城。可跟在后面不远处的张合却停下了脚步。高览将军，难不成曹军真的是望风而逃了？也不是没有这个可能啊，毕竟白马是座小城，我军总共10几万兵马，曹军兵力不占优势，撤退也是理所当然。也罢，既然文丑将军已经入城了，那咱们也快点跟上去吧。进城之后，只见城内四下无人，一片狼藉。张合还是有点不敢相信，那虾人为何就这么逃了？怪哉啊！城内怎么会堆放这么多的木头？若是别人看到，或许不会放在心上，但张合向来心细如发，本能的觉察到一丝不对劲，当即便跳下马去，将那些木头掀开。只见下面满是枯草、破布等各种易燃物。糟糕，中计了！张合将军，这是怎么回事？曹军这是要用火攻。高览将军，你带着人马即刻出城，我去通知文丑将军。情况危机，张合丢下话后，立刻翻身上马，朝城中的县衙狂奔而去。而此时的文丑还沉浸在不费吹灰之力拿下白马的喜悦之中。哼哼，郭图和淳于琼都因此城而大败，但我却是不费吹灰之力，轻松将其拿下。不错，如此大功，主公定会重重奖赏将军的。文丑将军，文丑将军，这是虾人的阴谋，咱们得赶紧率大军撤出城外。吹牛！虾贼的阴谋，笑话！我就站在这里，他的阴谋何在？文丑将军，末将入城时发现城中四处布满了易燃之物，恐怕那虾人是准备等我军入城，就是火攻之计。见张合面色如此凝重，文丑心头一突，当即便下令士卒检查。这一检查不要紧，他果然发现城中到处都是破布、枯草等易燃之物。不好，让所有人立刻撤出去！文丑将军，来不及了，咱们暂且先行出城。二人不敢再耽误，连忙火急火燎地骑上马，一路狂奔朝城外奔去。走水了，走水了，快来人救火！片刻之间，城中四处飘起滚滚浓烟，火势便迅速蔓延开来，几乎笼罩了整座城池。文丑与张合带着一队亲卫，拼命地抽打着战马，终于赶在大火封死城池之前逃了出来。虾人狗贼竟如此奸诈，我与你势不两立。文丑将军，咱们虽然侥幸逃生，但所带的兵马几乎全部葬身火海之中，咱们还是回去见主公吧。先生，咱们为何要放弃白马？不，那袁绍此番南下，共动用近20万兵马，你觉得就凭咱们这点人马，能守住白马城吗？想必应该是不能。呵呵，别看我军以3万人马大败了郭图的6万人马，说到底也是因为子龙斩杀了颜良，运气成分很大。若双方真拉开架势，真刀真枪的正面干上一架，咱们未必能击败郭图。
再说了，咱们此行的目的是拖住援军，但颜良身死，刚刚大败一场后，援军定然疯狂反扑，此时驻守白马城，无疑是死路一条。先生言之有理，属下只是觉得就这样把白马城让给袁绍也太可惜了些。周仓兄弟，你跟我大弟相处的短，还不够了解他，他可是从来不会干吃亏的事。周仓兄弟，我跟你说，在咱们撤出白马之前，大帝就已经命人在城中布满各种易燃物，一旦援军入城，就瓮中烧鳖。先生果然是足智多谋，那是必须的。不过嘛，大帝跟我比起来，还是差那么一丢丢。想当初俺的金枝守城之计，可是大败了数十倍的敌军。在下早有耳闻，原来金枝守城之计，竟是出自维哥之手。维哥当真是智勇双全。本军师，刚刚援军有1万人马进入白马城，我等按照军师的吩咐，在城中纵火，初步估计共有8000多援军葬身火海之中。一把火就烧死了8000多敌军，这些谋士果然恐怖，只是动动脑子就如此狠辣。大哥，咱们接下来该怎么做？呵呵，袁绍在连续吃了2次亏后，接下来定然不会大意，而是稳扎稳打。咱们嘛，兵力处于弱势，自当要发挥游击战术的精髓。另一边，袁绍率大军渡过黄河，便直接奔赴白马城。然而刚刚抵达白马城下，袁绍便心中一沉。你们这是发生了何事？回禀主公，都是末将太过大意，中了曹军的阴谋。面对袁绍的质问，文丑不敢隐瞒，随后便将事情的经过一五一十地讲了出来。假意放弃白马，实则设下陷阱，火烧白马。这个虾仁果然是狡诈狠辣。主公，咱们接下来万不可大意，必须稳扎稳打。许监军所言有理，传令下去，大军暂且在白马城外安营扎寨。遵令。郭图即刻昭告全军，若是能斩杀虾仁者，赏金1000两；若能活捉，另赏爵位。主公，属下倒有一计，可解主公眼下之忧。公子有何良谋？速速道来。禀主公，属下曾听闻那虾仁与曹孟德无异，喜好人妻。若主公密函一封告知那虾仁，只要他愿效力于主公，那主公的骑兵轻由4州之地的女子便任其挑选。届时，那虾仁定会转投主公麾下。公子此计甚妙，甚妙啊！官渡之战，曹操与袁绍实力悬殊，为了让曹操有足够的时间组织兵力与袁绍对抗，虾仁将游击战的精髓可谓是发挥到了极致。敌进我退，敌退我追，3、5日下来，援军已经折损了数千人马。军师，咱们这几日虽然有所斩获，但说到底，援军并未伤筋动骨。等到袁绍反应过来，怕是不会再理睬他们，而是立刻发动大军，继续南下直扑许都。呵呵，文远将军勿忧，家有一计，可破袁绍大军。主公，虾仁那厮甚是狡猾，这几日来一直避战，不肯与我军正面交手，只会趁我军不备予以偷袭。这样下去，恐怕是不行啊！虾贼狡诈，我又岂能不知？可我又能有什么法子？呵呵，主公勿要动怒，依属下看，咱们完全搞错了方向。自远先生此话何意？请主公试想，咱们此番南下的目的是击败曹操，奉迎天子。既然是这样，那咱们为何要在此地与虾仁那厮纠缠不清呢？自远先生倒是与清醒梦中人，吾等只需直攻许都，击败曹操，即可掌控中原。如此看来，虾仁这厮倒也不足为虑。主公说的不错，根据许都探子传递回来的消息，曹操至少还要10天才能整顿完兵马。虾仁这些日子以来的举动，不过是为了给曹操拖延时间罢了。主公，依属下之见，咱们无需理会虾仁这厮，直接举兵南下，大军直攻许都城。你说的很对。不过嘛，那虾仁说到底也有这3万兵马，若是如此放任不管，只怕会危及我军后方啊！主公勿忧，那虾仁既然喜欢偷鸡摸狗，不如主公就拨一队人马，让张合将军与他继续纠缠。咱们嘛，可一骑南下，绝不能给曹孟德一丝喘息的机会。沮授说的有些道理，张合为人向来谨慎，先前面识破虾仁火烧白马之计，救了文丑一命，让他去与虾仁那厮纠缠，想来也不会出什么乱子。呵呵，举监军言之有理，那就依你所言，由俊义将军留下来殿后，其余人马随我继续南下。此番就辛苦举监军了，为我军先锋。多谢主公厚爱，属下定当竭尽全力击败曹军。好不容易才使得主公对沮授生出疏远之意，却没想到今日一切都付之东流。狗的沮授，今日暂且让你得意，总有一天我要将你取而代之。公子先生怎么生这么大的气？
此人如此镇定自若，并且还不畏军令，擅闯我的营帐，绝不可能是普通士卒。你是什么人？哦，在下刁的一，宫泽先生前几日才见过我家先生，怎么这么快就忘了？你是虾仁的人？虾思聪那个混账到底想怎样？呵呵，我家先生托我向宫泽先生问好，顺便还请宫泽先生将接下来袁绍的行军部署告诉在下。荒唐！虾思聪莫非是在痴人说梦？我若将此事告诉于他，那岂不是卖主求荣？此事若是让大将军知道，他怎会放过我？哦，先生当真是高风亮节，在下敬佩万分。哼，那是当然。哦，可我若是告诉大将军，阁下曾失身于贼，不知阁下该如何应对？我家先生说了，只要宫泽先生出手相助，日后定能封官进爵，永享富贵。宫泽先生是个聪明人，应该知道怎么做吧？若是真让袁绍知道此事，即便不斩了我，恐怕日后我也再难有出头的机会。如此，倒不如听信虾仁的，也好博一个前程。好，就按你说的办，我可以将接下来的行军部署告知于你。不过也请阁下回去转告思聪先生，让他勿要失信才好。次日，举寿卫监军带着一众谋臣武将，率领5万大军向乌巢进发。2日行军下来，一路上没有丝毫波澜。先前经常偷袭援军的虾仁人马，此时也是不见踪迹。传令原地安营扎寨，明日一早再行赶路。这是今日的口令与夜间巡逻的安排，汝等都要谨记，万不可大意。遵令。时候不早了，各位也都回去休息吧。虽说已经吩咐下去，但沮授知道虾仁狡诈多端，因此他也并不敢大意，于是便在军营中四处巡视，直到子时确保一切正常之后，他才回到营帐中安然睡下。来人，发生了何事？回禀监军，军营中走水了，兄弟们正在极力救火。放屁，这怎么可能？营中四处我已检查多遍，怎么可能会走水？虽然嘴上这么说，但沮授还是往营帐外赶去。如士卒所言，偌大的营地中，四处都出现了点点火光，浓烟弥漫。快派人去救火，另外把文丑将军、宫泽先生他们都叫到中军大营。遵令。虽然沮授不知道为什么走水，但眼下也顾不上那么多。为避免火势扩大，沮授立即带上一队亲卫，快速朝营地中起火的地方奔去。然而他刚走出去没多远，便迎面碰到一队神色匆忙的士卒。双方擦肩而过的一瞬间，沮授忽然察觉到有些不对劲。将士们都在慌忙救火，可眼前这些士卒却衣甲整齐，手持兵器，神色没有丝毫慌乱。站住！口令。鸡肋！你们这是做什么去？营中走水，我们担忧监军的安危，因此特地前来保护。不必了，我正准备去中军大营，尔等且随我一同过去吧。是，将军。原本在周仓说出正确的口令后，沮授已经放下心来。可正当赵云准备走上前来，沮授忽然又察觉到了不对劲。军中的大小武将我都曾见过，可眼前这人风朗神俊，面如冠玉，气度也是相当不凡，我怎么一点印象都没有？莫非此人有鬼？站住！糟糕，子龙将军，这沮授看来有点东西，咱们好像被识破了。哼，识破又如何？吾乃石家庄赵子龙是也，贼将受死。虽然被沮授识破，但此时双方的距离不到20步。见此情形，赵云没有丝毫犹豫，一阵长枪直接朝沮授冲杀了过去。徒命休矣！一将休得猖狂，让我文丑来会会你。监军可无恙？将军来的正好，否则只怕我就要死在这里了。此人便是赵子龙，将军可千万要小心。赵子龙，你便是赵子龙，那我兄长颜良便是死于你手了。不错，吾乃石家庄赵子龙是也。很好，我正愁找不到曹军为我兄长颜良报仇呢，没想到你却主动找上门来。哼！今日我就要以牙还牙，摘下你的吏治来祭奠我的兄长。呵呵，你有本事尽管来取便是，可千万别落得颜良那般下场。吹牛！刚一交手，相互之间直取下盘，双方使尽全力，以免一不留神缝隙难保。姐姐，这是出了什么事？这是曹军的大将赵子龙，我差点就遭其袭杀，幸好文丑将军及时赶到，此时正与他缠斗，只是不知他到底是如何混入我军营地中的。监军，今夜营中走水，定然是那曹军捣鬼，可不能放过赵子龙。公子先生说的是。哼，这么多人围着他，他休想逃走。
监军，诸位将军，大事不好了！营地中突然杀出大批曹军，我军根本没有防备，死伤惨重，就连存放在军营中的粮草也都被他们付之一炬。此言一出，众人皆是面色大变。只见原本火光点点的援军大营中，此刻已然火光冲天，而烧得正旺的方向，正是存放粮草的地方。高览将军，速速组织兵力去抵御曹军，千万不能让粮草烧没了。末将领命。虾仁这厮的计谋还真是阴狠毒辣。